穿越城下场凄惨的恶毒女配，还要面对那个半人半魔的恐怖丈夫。为了活命，她必须立刻离婚，可对方却冷酷的让她直接滚出去。电闪雷鸣的暴雨夜，欧菲利亚独自跑进森林，在泥泞中艰难奔跑。只要拿到手里这个卷轴，她就一定能彻底除掉那个女人。而此时，在城堡窗前，希尔维斯特正静静看着窗外，仿佛早就预料到了这一切。阳光明媚的城堡走廊，仆人们纷纷低头行礼。欧菲利亚一刻也没有停留，直接奔向那扇紧闭的大门。他猛地推开大门，大喊着希尔维斯特的名字。希尔维斯特头都没抬，责备他进门不敲门，真是一点礼貌都没有。接着他冷冷地问：“到底有什么事？”欧菲利亚深吸了一口气，说自己来这里是有话要对他说。他看着希尔维斯特，刚想把离婚两个字说出口，却被希尔维斯特冷酷打断，直接让他滚出去。欧菲利亚彻底被激怒，质问他是不是太过分了，好歹让他把话说完。希尔维斯特一个眼神扫过来，欧菲利亚当场就怂了，嘴上说着走就走，临出门前他还是不甘心，回头试探着问了一句：“那明天能离婚吗？”希尔维斯特的脸色更加难看，吓得他赶紧溜了出来，站在门外。欧菲利亚真是气不打一处来，想离个婚怎么就这么难？其实这事儿还得从一本狗血小说说起，这剧情简直俗套到家了。故事的女主角是个女伯爵，某天在自己的领地里捡到了一个晕倒的年轻男人，女伯爵无微不至地照顾着他。谁能想到这男人居然是失踪已久的皇太子？身份一恢复，皇太子立马向女伯爵求婚。可最狗血的是，这位女伯爵早就结婚了。当时我正生病住院，每天全靠这本狗血小说解闷。书里的恶女欧菲利亚简直就是我的快乐源泉。身为帝国公爵的独生女，她长得是真漂亮，名声都传到国外去了。只可惜这人长得有多美，心肠就有多狠毒，是书里妥妥的头号反派。她在大庭广众之下动手打人，平时对身边的人百般折磨，名声早就彻底臭了。他父亲实在受不了这个惹祸精，直接把她强行嫁给了北方的统治者，也就是希尔维斯特公爵。可欧菲利亚打心底里讨厌他，因为希尔维斯特身上流着恶魔的血，是个半人半魔的怪物。而希尔维斯特娶她，也只是看中了他家公爵的权势。两个各怀鬼胎的人，就这么被强行绑在了一起。婚礼办得冷冷清清，谁能想到婚礼才刚办完，欧菲利亚家里就爆出个惊天大雷。他那个豪赌的父亲在外面欠下了天文数字的巨债，要不是因为他已经改了夫姓，这笔债非要把他也一起拽下去。他父亲直接被债主逼上了绝路，眼看着家族彻底完蛋，欧菲利亚开始偷偷研究禁忌的黑魔法，整个人变得越来越疯癫，甚至连自己的丈夫都不愿意多看一眼。16年过去了，皇太子卡利安终于公开露面，只看了一眼，欧菲利亚就无可救药地爱上了他。可这根本不是什么浪漫故事，而是灾难的开始。欧菲利亚的爱偏执又疯狂，只要有女人敢接近卡利安，就会立刻成为他的眼中钉。他开始疯狂针对原著女主角，甚至在大庭广众之下动手。看着心爱的人受尽折磨，卡利安却根本拿这个疯女人没办法，因为每次只要卡利安一发难，希尔维斯特就会站出来护短，仗着自己是帝国最强的人。希尔维斯特处处跟皇太子对着干，卡利安彻底被这俩人恶心到了。既然明着动不了，那就只能玩阴的。卡利安故意对欧菲利亚说，要是真爱他，就去把希尔维斯特解决掉。被爱情冲昏头脑的欧菲利亚直接动用黑魔法，让希尔维斯特体内的力量彻底暴走。结果希尔维斯特死得极惨，而欧菲利亚换来的却是一条绞刑架上的绳索。他最终被送上了断头台。主角们幸福的走到了一起，这结局真是烂透了。我带着满肚子的怨气睡了过去。谁能想到，伴随着一声惊雷，等我再次睁开眼睛的时候，一切都变了。我居然穿越了，而且还穿进了那本烂小说里。更倒霉的是，我居然变成了那个下场凄惨的恶毒女配欧菲利亚。冰冷的雨水拍在脸上，让我不得不接受这个残酷的现实。清晨的阳光洒进奢华的房间，可我却一点都高兴不起来。看着镜子里银发绿眼的美人，我不得不承认，原著对欧菲利亚美貌的描写还真是一点都没夸张。可现在根本不是欣赏美貌的时候，距离我穿越过来到底已经过去几天了。那天在暴雨中，我挣扎着回到城堡，把女仆们都吓坏了。可我连口气都来不及喘，就必须先确认一件最重要的事情，那就是我现在到底处于剧情的哪个阶段。好消息是，我穿越的时间点还没到动手杀希尔维斯特的时候，但坏消息是，原主已经对皇太子卡利安一见钟情。也就是说，现在的我已经开始像个疯子一样，疯狂针对原著女主角了。不仅在社交宴会上当众把红酒泼在人家身上羞辱，甚至还出手搞垮了她丈夫的事。更离谱的是，原主接下来还打算把女主角直接卖给奴隶贩子。幸好这最荒唐的一步还没来得及发生。不过话说回来，原著里的欧菲利亚确实是个让人头疼的狠角色。她到底是怎么变成疯子的？仔细想想，一切的转折点其实就是从那件事开始的。那一天，父女俩彻底撕破了脸。欧菲利亚气得大喊，就算他是北方的统治者，那也是个半魔，你居然让我嫁给一个恶魔。可他爹只是冷笑，根本不在乎女儿的死活，反而嘲讽她恶女配恶魔，这不是天经地义吗？谁能想到，这居然成了他们父女之间最后一次对话。没过多久，他爹就彻底破产死掉了。得知死讯的欧菲利亚把自己关在房间里很久很久，直到有一天，他突然从庄园的地牢里走出来，而那扇地牢大门背后藏着的正是让他万劫不复的黑魔法。外面突然传来一阵巨响，希尔维斯特急忙赶了过去，他大喊着问到底出什么事了。可等他看清眼前的景象，整个人都愣住了。欧菲利亚正站在一片阴影里，手里
还提着一坨黏糊糊的怪物，他嘴里还念叨着父亲终于回来了。原来他竟然偷偷用了禁忌的黑魔法，想要把死去的父亲召唤回来。可这根本不是什么复活，而是极其危险的邪术。这下彻底触碰到了希尔维斯特的底线，他当场大怒，直接让人把那坨怪物给烧了。而欧菲利亚也因为这件事被彻底关进了地牢。回想起原著里欧菲利亚被关在地牢的惨状，真是让人唏嘘。虽然他坏事做尽，但对父亲的爱倒是一点不假，不然也不会为了复活父亲去碰那危险的黑魔法。不过话说回来，既然原主能用黑魔法，那现在的我是不是也可以？要是真能掌握这股力量，说不定能成为我保命的底牌。我试着活动了一下身体，感觉好像还挺轻松的。算了，这事以后再慢慢研究，当务之急是得先想办法活下去。我推开门走了出去，外面的阳光有些刺眼，但新的人生现在才刚刚开始。不管现在的处境有多糟糕，最重要的一点是我现在就是欧菲利亚，而且还是个身体健康的欧菲利亚。要知道，我前世从出生起就病魔缠身，每天都在担心自己什么时候会死，基本上就是个在鬼门关前徘徊的废人。所以能换上这具健康的身体，对我来说简直就是中了头彩。我只想用这副健康的身体好好活下去。为了实现这个目标，我必须离那个讨厌我的便宜老公，还有那个危险的卡利安远一点。所以不管怎么样，这婚我是离定了。欧菲利亚本想直接去找人，结果却被女仆拦了下来。女仆战战兢兢地告诉他，希尔维斯特这会儿根本不在家。听到这个消息，欧菲利亚的表情一下子冷了下来，把旁边的女仆吓得够呛。既然人不在，欧菲利亚也懒得在这干等，他转身准备离开。今天这婚怕是又离不成了。希尔维斯特到底在盘算什么？按理说，当初希尔维斯特答应联姻，只是为了和他娘家联手，一起去牵制那个卡利安。可现在他家都已经彻底倒台了，这男人为什么还死死拖着不肯离婚？总不能是因为自己最近变老实了，这冰山男突然良心发现了吧？既然希尔维斯特不肯主动离婚，那就只能逼他放手了。欧菲利亚决定彻底放飞自我，扮演原著里那个最坏的恶女，直到对方受不了主动离婚为止。而这个计划就从今天的第一场预约开始。大门一开，好戏正式开场。旁边的女仆直接看傻了眼，屋里站着的居然全是首都最顶尖的服装设计师，这阵仗可真是不小。也难怪女仆会吓成那样，这3位平时可都是日理万机，光是请其中一位出山就要花天价，更别说这次一口气把3个人全招来了，这得花多少钱，简直不敢想。不过看着眼前这3位战战兢兢的样子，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自己明明什么都还没做呢，怎么这几个人就已经吓得开始发抖了？难不成原主以前真的动不动就对人拳脚相向吗？欧菲利亚收起心思，直接切入正题，问他们有没有带设计图册过来。听到这话，其中一位设计师赶紧把图册递了上去，生怕慢了1秒就会惹祸上身。看着桌上堆得像小山一样的图册，欧菲利亚只觉得头疼，她可没耐心一页页去翻。既然要扮演败家恶女，那自然得拿出点气势来。欧菲利亚直接放话，这些我全都要了。这话一出，对面的3位设计师直接傻了眼，哪有这么买衣服的？欧菲利亚心里算盘打得啪啪响，反正花的是希尔维斯特的钱，今天她就要当个疯狂败家女，看那男人能撑到什么时候。要知道，每本图册里起码有10套高定礼服，欧菲利亚不仅全要，连搭配的珠宝首饰也打算一并打包。这花钱的速度简直就是把金山往海里倒。他就不信希尔维斯特能不肉疼。看着自家主人这疯狂的举动，女仆大着胆子问了一句：“您确定要全部买下吗？”欧菲利亚脸色一沉，冷冷的反问：“怎么，你有意见？”女仆突然来了一句：“您今天怎么跟平时不太一样？”这一问直接把欧菲利亚给问懵了。原来在女仆眼里，原主以前买衣服根本连看都不看就全包了，要是觉得不满意，不仅要设计师当场改，甚至连下一季的也得提前买断。听到这儿，欧菲利亚彻底无语了，合着自己费尽心思的败家行为，在别人眼里居然还算收敛的。为了不露馅，他只能尴尬的找个借口，说自己今天累了想休息，赶紧把这帮人给打发走。这下可好，第一步离婚计划算是彻底泡汤了。原主的疯狂程度简直超出了他的想象。既然花钱这招行不通，那就只能启动备用方案了，也就是折磨家里的仆人们。因为希尔维斯特这人极其护短，家里上百个仆人的名字，他居然全都记得清清楚楚。要是自己针对这些仆人下手，那男人绝对会跟他玩命。欧菲利亚在走廊里叫住了一个正在打扫的女仆，那女仆吓得说话都结巴了，连声回应着。欧菲利亚指着栏杆质问他：“难道没看见这上面的灰尘吗？”女仆吓得赶紧道歉，解释说可能是自己打扫的不够仔细。欧菲利亚冷冷地打断他，说这根本就是粗心大意。看着眼前这个无辜的女仆，欧菲利亚在心里默默跟她道了个歉。接着他一脚踢翻了旁边的水桶，脏水瞬间洒了一地。欧菲利亚冷着脸命令，必须把这里重新打扫干净，而且他还要在旁边全程盯着。女仆吓得魂都没了，连滚带爬的开始擦地。看着对方这副可怜样，欧菲利亚心里其实挺不是滋味的。为了离个婚，自己居然沦落到要欺负无辜的人了。就在这时，管家奥利弗急匆匆地赶了过来，这下来的正好，正愁没有更大的目标呢。欧菲利亚立刻调整好状态，冷冷地表示自己不过是在管教不听话的下人。他双手叉腰，理直气壮地反问管家：“有什么好大惊小怪的？”他心里其实在疯狂呐喊：“快点对我发火吧！只要管家把这事捅到希尔维斯特那里，离婚计划就成了一半。”可谁能想到，管家不仅没生气，反而啪啪啪地鼓起掌来。他一脸欣慰地大喊：“夫人，
真是做得太棒了。这一下直接把欧菲利亚给整不会了。管家笑着解释说，这女仆肯定是偷懒用了脏水擦地，确实该好好教训你。还没等欧菲利亚反应过来，管家突然脸色一变，像是发现了什么不得了的大事。他围着那个犯错的女仆，不知道要干什么。管家一边抹眼泪一边感叹，夫人居然连一下都没动手打他，也没用拖把戳他的眼睛，甚至都没把脏水泼到他身上。听到这些话，欧菲利亚整个人都疯化了，这都什么跟什么啊！管家还在那自我感动，说夫人居然只是踢翻了水桶，真是太善良了。欧菲利亚在心里疯狂吐槽，现在最想哭的人明明是我好吗？这下完了，折磨下人逼退老公的备用方案彻底宣告失败。看来原著里那个真正的恶女段位实在太高了，根本不是他这种普通人能模仿得来的，只能启动终极计划了。深夜的走廊里静悄悄的，欧菲利亚躲在暗处偷偷观察，这可是他最后的机会了。他直接溜进了希尔维斯特的书房。要知道，原著里的恶女虽然坏，但好歹也是个贵族，绝对干不出偷鸡摸狗的事。可现在的欧菲利亚管不了那么多了，只要能离婚，当个小偷又算得了什么？他本来还幻想过偷了钱就去包养男模过好日子，结果转念一想，自己这恶女名声早就臭大街了，根本没人敢陪她玩。到底偷点什么才能让那个冰山老公彻底抓狂？只要能把婚离了，他这次真的是豁出去了。那个冷冰冰的希尔维斯特已经拒绝了他整整5次离婚申请，每次见面除了让他滚就没别的话好说。欧菲利亚在书房里一阵翻找，突然摸到了一个厚厚的文件袋，上面还盖着一个红色的火漆印章。这印章看着怎么这么眼熟？还没等他想明白，门外突然传来了脚步声。这下麻烦大了，希尔维斯特竟然在这个时候回来了。他冷冷地看着欧菲利亚，问他到底在干什么。欧菲利亚吓了一跳，既然被当场抓包，欧菲利亚索性一不做二不休，他晃了晃手里的文件，理直气壮地表示自己就是在翻他的书房，本想找点钱花，结果什么都没找到。希尔维斯特直接被气笑了，这女人居然能把偷东西说得这么理直气壮。看着希尔维斯特一步步逼近，欧菲利亚心里反而乐开了花。看这架势，这男人绝对是气炸了，这下离婚的事情肯定稳了。可还没等他高兴太久，希尔维斯特突然一把抓住了他的肩膀，他非但没有发火，反而凑到他耳边低声笑了起来，问他是不是终于打算履行自己作为女主人该有的职责了。这反应完全超出了欧菲利亚的预料，他整个人直接愣在原地。希尔维斯特看着他，眼神里满是玩味，觉得他这回总算是开窍了。这男人到底在胡说八道些什么？欧菲利亚整个人都傻了。希尔维斯特这突如其来的亲密举动，还有那句莫名其妙的话，直接把他的计划全打乱了。这婚到底还能不能离了？欧菲利亚忍不住质问对方：“你刚才到底有没有听清我说话？”希尔维斯特一脸淡定：“我的听力没有任何问题。”欧菲利亚彻底急了，直接大喊道：“我说我是在偷你的钱啊！”希尔维斯特非但没有生气，反而微微一笑，说：“他当然知道。”他缓缓凑得更近，笑着表示：“你这次总算做了一件让我高兴的事。”这一下直接让欧菲利亚的大脑一片空白。这个男人到底是什么脑回路？他强迫自己冷静下来，这男人绝对是在胡说八道。他突然反应过来，自己漏掉了一个致命细节：希尔维斯特身上流着恶魔的血，天生就拥有蛊惑人心的能力。当初他能拿到公爵爵位，多半也是靠着这种手段。刚才这男人凑得那么近，绝对是想用这种能力来控制他。欧菲利亚立刻打起精神，转身质问他：“难道偷东西是你们家的传统美德吗？”希尔维斯特却只是笑了笑，反问他：“你是不是忘了，我可是情报工会的会长，我什么都知道。”还没等欧菲利亚反应过来，希尔维斯特的手腕轻轻一抖，一条亮闪闪的手链就落在了他手里。欧菲利亚低头一看，顿时大惊失色，那居然是他自己戴着的手链。希尔维斯特不紧不慢地解释，不管是偷情报还是偷东西，本质上都没什么区别，而道歉恰恰是他们工会成员最基本的入门技能。他转过身，语气里带着一丝调侃：“要是你有兴趣，我甚至可以亲自教你几招。”看着这个深不可测的男人，欧菲利亚只觉得后背发凉，这家伙简直就是个疯子。他彻底绝望了，花钱败家行不通，折磨下人没效果，现在连最后的偷窃计划也输得一败涂地。欧菲利亚忍不住大喊：“到底要我怎么做你才肯跟我离婚？”希尔维斯特只是静静地看着他，这一喊，欧菲利亚自己先吓了一跳，他赶紧死死捂住嘴巴。完了，这下彻底说漏嘴了。希尔维斯特一步步逼近，语气里满是疑惑：“这可真是太奇怪了，你居然会主动跟我提离婚？”希尔维斯特开始翻旧账，说他以前明明发过誓，要一直赖在他身边，直到榨干他的最后一分钱，甚至连棺材板盖上之前都不放手。听到这儿，欧菲利亚整个人都傻了，自己以前居然说过这种狠话。希尔维斯特还没说完，说他以前还嫌弃他话多，让他像个雕像一样闭嘴，只要老老实实当个花瓶就行。欧菲利亚急得直跺脚，大喊着要收回那些话。这下可好，原主挖的坑全得他现在来填了。欧菲利亚急得直求饶，让他赶紧把以前的鬼话忘掉，现在只想求他赶紧签字离婚。希尔维斯特却一口回绝：“不行。”欧菲利亚这下纳闷了，问他为什么。希尔维斯特反问：“这正是他想问的。”希尔维斯特开始自我展示，说自己有花不完的钱，而且长得还这么帅，这条件放眼整个大陆都是顶配。他实在想不通，欧菲利亚到底有什么理由要离婚？这问题直接把欧菲利亚问住了。确实，当这个公爵夫人好处多到数不清，而且以前他去倒贴皇太子，希尔维斯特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
既然希尔维斯特怀疑他有阴谋，欧菲利亚决定不再拐弯抹角，直接把话挑明。他深吸一口气，大喊：“因为我不爱你！”希尔维斯特沉默了，只是静静地看着他。过了好一会儿，希尔维斯特才冷冷地问：“是因为你爱着皇太子吗？”这一问直接把欧菲利亚给问懵了，他怎么会突然提起这个？希尔维斯特自嘲地笑了笑，说自己问了个愚蠢的问题，这答案明显而易见。欧菲利亚急忙否认，事情根本不是他想的那样。希尔维斯特却打断他，说没关系。他转过身，语气里带着一丝玩味，说这还是他第一次听欧菲利亚亲口承认。希尔维斯特突然提议要和他做个交易，欧菲利亚一头雾水，不知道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希尔维斯特一把将他拉近，提出了一个极其荒唐的条件，只要他去勾引皇太子，并彻底拿下对方，他就同意签字离婚。这要求直接把欧菲利亚整不会了，这男人怕不是疯了吧？深夜的马车在路上飞奔，欧菲利亚坐在车里愁得直叹气。旁边看书的希尔维斯特戴着眼镜，还明知故问地问他怎么叹气叹得这么厉害。欧菲利亚气得大喊：“你觉得是为什么？还不是因为你，我怎么可能拿得下皇太子？”希尔维斯特推了推眼镜，冷笑了一声，说这话从他嘴里说出来真是好笑，现在倒想起要面子了。他开始翻旧账，问是谁以前天天躲在皇宫灌木丛里，鬼鬼祟祟地跟踪皇太子。欧菲利亚心虚地把头扭到一边，小声嘟囔着不知道。希尔维斯特可没打算放过他，继续数落着，又是谁偷了皇太子的邀请函，还扯着其他名媛的头发撒泼。欧菲利亚尴尬得直冒冷汗，装傻充愣地问那是谁啊？希尔维斯特接着补刀，问是谁拿着小刀到处挥舞，威胁要挖掉所有敢看皇太子的人的眼睛。欧菲利亚终于听不下去了，大喊着让他别说了。欧菲利亚渐渐琢磨出味来了，希尔维斯特支持的是二皇子，而皇太子作为继承人，自然成了他的眼中钉。偏偏在这个时候，欧菲利亚对皇太子爱得死去活来，因为他的疯狂纠缠，皇太子的花边新闻闹得满城风雨，甚至惊动了皇帝，当众对皇太子进行了严厉的责罚。欧菲利亚这才反应过来，希尔维斯特之所以提出那个荒唐的交易，根本就是想利用他，只要他闹得越凶，皇太子的位子就越坐不稳。欧菲利亚忍不住质问他，怎么能这样利用自己唯一的妻子？希尔维斯特头也不抬地反问，那你又怎么能当着自己丈夫的面去倒贴别的男人？欧菲利亚被对得哑口无言。希尔维斯特冷冷地表示，反正你离婚之后也是要去纠缠皇太子的，不如趁现在还是公爵夫人，把这件事给办了。欧菲利亚还是有点不敢相信，追问他，只要自己成功了，是不是真的能离婚？希尔维斯特摘下眼镜，冷笑着给出了肯定的答复，还说自己非常期待那一天的到来。看着眼前这个深不可测的男人，欧菲利亚知道自己已经没有退路了。马车终于停了下来，目的地已经到了。欧菲利亚走下马车，眼前的皇宫简直像画一样华丽。希尔维斯特在一旁低声提醒，皇室很久没有举办舞会了，皇太子今天肯定会露面，该怎么做你心里应该有数。还没等欧菲利亚反应过来，希尔维斯特突然伸手温柔地帮他整理起耳边的碎发。他看着他低声说了一句，你变了，以前你最在乎发型，现在乱了，居然也不在乎了。这一下直接把欧菲利亚给整不会了。他转念一想，其实当个疯女人也没什么不好。希尔维斯特在一旁小声嘀咕，说他这不叫疯，这叫魅力独特。欧菲利亚气得直咬牙，在心里暗骂这家伙真是个混蛋。两人各怀心思，终于迈步走进了金碧辉煌的宴会大厅。大厅里早就聚满了各路贵族，正三五成群的低声议论。欧菲利亚一露面，立刻吸引了全场的目光，周围的贵族们纷纷侧目，窃窃私语声顿时此起彼伏。欧菲利亚看着眼前的繁华，前世因为身体原因，这种热闹他想都不敢想，现在总算能亲身体验一次了。可他刚往前迈了一步，周围的温度就降到了冰点。贵族们生怕他又在大厅里发疯，甚至有人觉得被他看一眼都会倒霉。这待遇简直把他当成了瘟神。欧菲利亚也是哭笑不得，一双皮鞋挡在他面前，头顶传来冷冰冰的声音，问他怎么有胆子来这儿。欧菲利亚抬头一看，来人一头白金色的短发，配上一双深灰色的眼睛，这人正是他这次的目标，皇太子卡利安。欧菲利亚这下彻底慌了，这可是货真价实的男主角，接下来到底该怎么办？在这个世界里，法律规定极其离谱，单身女性要是没有许可独自生活，直接就会被关进大牢，就算是嫌离婚麻烦偷偷跑路，也逃不过被抓的命运。唯一的生路就是拿到合法的离婚或者丧偶身份，这样才能自由自在的一个人生活。所以当务之急是得让这位皇太子别那么讨厌自己。可还没等他想好对策，卡利安就直接抬手叫来了卫兵，这下麻烦大了。卡利安连眼皮都没抬一下，直接下令把欧菲利亚拖出去。这下欧菲利亚彻底懵了，眼看着卫兵一步步逼近，他急得大喊，自己今天明明什么都没干，凭什么要把他赶出去？卡利安冷笑了一声，说他今天确实没闹事，但上周干的那些荒唐事可没那么容易一笔勾销。听到这话，欧菲利亚心里直叫苦，他穿越过来之后确实老老实实，可原主以前造的孽，现在全都算在他头上了。卡利安冷冷地看着他，质问他怎么还有脸装无辜，除了潜入皇宫偷邀请函挥舞小刀，还有当众羞辱其他贵族名媛，这些烂账他可都记着呢。卡利安接着说，伯爵小姐最近收到一个包裹，里面装满了诅咒魔法。欧菲利亚心里咯噔一下，难道是原主在自己穿越前送过去的？卡利安继续施压，说要不是当时有仆人在场，伯爵小姐早就没命了。他死死盯着欧菲利亚，问他知不知道
那箱子里写了什么？箱子一打开，里面全是血淋淋的诅咒信，写着你这个狐狸精。卡利安咬牙切齿地问：你觉得这会是谁送的？除了你欧菲利亚，还能有谁？欧菲利亚只能装傻充愣，笑着附和说：也不知道是谁干的，真是太恶毒了。卡利安的脸色瞬间沉了下去，这表情简直要吃人。欧菲利亚心里直打鼓，虽然觉得憋屈，但现在硬碰硬绝对没好果子吃，只能先退一步。卡利安冷冷地警告他，要是敢再接近伯爵小姐一次，他绝对不会善罢甘休。欧菲利亚叹了口气，只能无奈地答应。卡利安这下愣住了，显然没料到他会这么痛快。欧菲利亚接着表态，自己以后绝对不会再靠近对方，也根本没这个打算。卡利安却彻底被激怒了，咬牙切齿地警告他，不仅不能靠近，以后连招呼都不许打，更别装作认识对方。周围的贵族们开始指指点点，窃窃私语起来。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自己明明都顺着他的话说了，这男人怎么还揪着不放？他刚想开口解释，说既然没别的事，就先告辞了，结果话还没说完，就被一声怒喝直接打断。卡利安直呼他的名字，让他立刻滚出去。这下欧菲利亚彻底无语了，这家伙居然当众对他这么粗暴。卡利安根本不给他留面子，警告他要是自己不走，就只能让人把他扔出去了。他甚至直接叫来守卫，要把这个恶毒的女人抓起来。就在这尴尬的关头，旁边突然传来一个冰冷的声音，质问谁才是恶毒的女人。一只手突然伸了过来，直接揽住了欧菲利亚的肩膀。希尔维斯特冷冷地看着卡利安，警告他对自己妻子说话最好放客气点。卡利安有些意外，没想到希尔维斯特会突然插手。希尔维斯特笑着反问，不管包裹里写了什么，你又怎么能确定就是他送的？更何况我的妻子是公爵夫人，你这样对待她实在太失礼了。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懵了，不知道他这又是要唱哪一出。卡利安却突然冷笑了一声，他看着希尔维斯特，语气里满是嘲讽，可我听说你那宝贝妻子正闹着要跟你离婚呢。这下轮到欧菲利亚慌了，这男人怎么会知道公爵府里的事？卡利安当众大声嚷嚷，说你那宝贝妻子心里爱着的其实是别人。这下欧菲利亚彻底无语了，卡利安那副得意洋洋的嘴脸简直幼稚的让人没眼看。眼看围观的人越来越多，欧菲利亚只想赶紧拉着希尔维斯特离开，免得继续在这丢人现眼。可还没等他把人拽走，希尔维斯特却突然开了口，说自己之所以不离婚，是因为他全心全意的深爱着妻子。这深情表白一出，全场直接炸开了锅，贵族们交头接耳，议论纷纷。有人觉得公爵的爱真是盲目又浪漫，也有人纳闷他到底看上这恶毒女人哪一点了。欧菲利亚转头看向希尔维斯特，整个人还没从震惊中缓过来，结果希尔维斯特不仅没解释，反而还冲他俏皮的眨了眨眼。这下欧菲利亚彻底无语了，只能在心里默默叹气。他叫住希尔维斯特，说有话要单独谈谈。希尔维斯特正跟旁边的贵族应酬，一见妻子主动来找，立刻顺杆爬，说自己得先失陪。旁边的老贵族笑得合不拢嘴，只夸小两口感情真好，看来那些离婚传言全是假的。希尔维斯特小声念叨着，多亏他来得及时，帮自己挡了麻烦的应酬。可欧菲利亚根本没心思开玩笑，一把推开阳台大门。他现在只想把事情问个清楚，刚才在皇太子卡利安面前，他到底在发什么疯？希尔维斯特却一脸无辜的反问，自己刚才做错什么了？欧菲利亚气不打一处来，质问他为什么要当众表白。希尔维斯特却理直气壮的解释，只有这样，皇太子才会对你产生兴趣。毕竟皇太子平时最讨厌我，只要我表现得越在乎你，皇太子就越会把注意力放在你身上。欧菲利亚这下全明白了，原来这男人从一开始就在算计。他无奈的叹了口气，懒得再跟他浪费口舌，只是警告他，下次再有这种计划，必须提前跟他打个招呼。毕竟现在外面那些贵族指不定再怎么议论他们呢。希尔维斯特有些纳闷，问他刚才怎么就这么站着？按他平时的脾气，早该脱下鞋子抽过去了。欧菲利亚叹了口气，说自己已经决定改邪归正，以后再也不当恶女了。他接着泼冷水，说希尔维斯特的计划根本不现实，皇太子讨厌他都写在脸上了，怎么可能会爱上他？希尔维斯特却笑了笑，说他一定能办到。他突然伸手托住欧菲利亚的下巴，眼神里满是自信。希尔维斯特看着他，说他可是这片大陆上最美丽的女人。这突如其来的举动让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愣住了。月光洒在希尔维斯特身上，整个人都在闪闪发光。这突如其来的美颜暴击让欧菲利亚有些不知所措，难道这就是公爵大人魅力的威力？欧菲利亚赶紧转移话题，说就算自己长得再好看，性格这么糟糕也根本没用。从这个角度来看，皇太子是绝对不可能喜欢上他的。希尔维斯特有些意外，笑着调侃他，没想到他对自己还挺有自知之明。欧菲利亚被说的有些尴尬，直接让他闭嘴。希尔维斯特倒也听话，笑着答应了。欧菲利亚看着夜空，心里默默做出了决定。他转过头看着希尔维斯特，说自己接受这个交易。毕竟作为穿越者，他很清楚原著的剧情走向，只要利用好这一点，他一定能找到办法让皇太子乖乖爱上他。既然决定了要合作，欧菲利亚顺势提出了一个条件。希尔维斯特有些好奇，问他到底想要什么。欧菲利亚道也爽快，直接开口要钱，只要皇太子对他多关注一次，希尔维斯特就要给他结一次账。这要求直接把希尔维斯特给整不会了，他有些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让欧菲利亚再说一遍。欧菲利亚理直气壮的解释，毕竟以后要是离了婚，没点私房钱怎么过好日子？现在不捞一笔更待何时？
他甚至连价码都当场算好了，回一封信收10个金币，送一束花收20个金币，剩下的细节以后还可以慢慢谈。问希尔维斯特意下如何？希尔维斯特笑了笑，答应得倒挺痛快，说可以先付定金。接着他随手一扔，一枚金币在空中划过一道弧线，稳稳落入欧菲利亚手中。欧菲利亚低头一瞧，这可不是普通的金币，上面印着皇室的徽章，一枚就抵得上普通金币的50倍。这下可把他乐坏了，赶紧行了个礼，甜甜的向希尔维斯特道谢。拿到巨款的欧菲利亚心情大好，转过身却忍不住偷笑起来。希尔维斯特看着他的背影，嘴角微微上扬，觉得这女人真是越来越有意思了。他一边迈步靠近，一边慢悠悠的开口，问他想不想知道领地后巷里流传的一句黑话。欧菲利亚有些好奇，随口问是什么。希尔维斯特突然凑到他耳边，压低了声音，拿了多少就要付出多少，要是敢赖账，那可是要留下一只手的。欧菲利亚只能强颜欢笑的配合着，心里却早就把希尔维斯特骂了800遍。好不容易熬到宴会结束，欧菲利亚一回到房间，整个人直接瘫倒在大床上。今天这一出接着一出，真是把他累得够呛。他躺在床上翻来覆去，脑子里全是今天发生的事。从卡利安对他那嫌弃的态度来看，想让这位皇太子爱上他，简直比登天还难。要是真惹毛了卡利安，估计就不是砍手那么简单了，脑袋保不保得住都得两说。欧菲利亚琢磨着，现在最有效的自救办法就是去抢原著中那位姑娘的戏份。在原本的小说里，那位姑娘不仅救过卡利安的命，之后还多次帮他渡过难关，这才让两人的感情越来越深。既然如此，自己只要把对方做过的大事提前抢过来做一遍就行了。虽然这样会改变剧情走向，但为了保命，现在也顾不上那么多了。欧菲利亚打了个哈欠，迷迷糊糊的做好了决定，接着便沉沉的睡了过去。清晨刚起床，欧菲利亚就向女仆艾琳打听卡德尔伯爵夫人的邀请函到了没有。这可把艾琳给问懵了，毕竟两家平时根本没有交集。其实欧菲利亚心里早有算盘，这个卡德尔伯爵家可不简单，不仅是帝国数一数二的豪门，当年还深受前皇后的器重。最关键的是，前皇后生前在庄园里藏了封信，那是写给儿子卡利安的遗言，连卡德尔家自己人都不知道。欧菲利亚打的就是这封信的主意，只要能把信拿到手送给皇太子，那这份救命的恩情可就稳稳的落到他头上了。欧菲利亚正做着美梦，觉得只要拿到那封信，皇太子肯定会对他彻底改观。看着自家主人笑得这么开心，旁边的艾琳忍不住泼了盆冷水，问他是不是忘了自己跟卡德尔伯爵夫人的关系有多差。欧菲利亚这下笑不出来了，原主以前不仅公开嘲讽人家，甚至还命令艾琳把送来的邀请函全给烧了。这下可好，欧菲利亚赶紧追问，难道现在一张邀请函都没剩下了？艾琳无奈的解释，自从上次舞会，欧菲利亚往人家身上泼了水，对方躲都来不及，这次根本连送都没送过来。欧菲利亚有些纳闷，既然没有邀请函，那直接过去不就行了？艾琳叹了口气，说这整个帝国里，估计也就只有欧菲利亚会觉得他能直接这么闯进去。此时，在卡德尔庄园的后花园里，一场贵妇们的茶话会正热闹地进行着。几位贵妇围坐在一起，正对着一条红宝石项链赞不绝口，只夸这颜色太漂亮了，简直就是为卡德尔伯爵夫人量身定制的。卡德尔伯爵夫人用扇子遮住脸，有些得意地笑了笑。旁边的贵妇们继续吹捧，说伯爵大人真是太贴心了，居然送了这么贵重的礼物，两人的感情真是让人羡慕。伯爵夫人听了，心里美滋滋的，笑着说，大概在丈夫眼里，自己就是最美的人吧。这话一出，周围的贵妇们立刻跟着起哄，纷纷夸赞伯爵夫人是帝国最美丽的女人。卡德尔伯爵夫人正享受着吹捧，整个人飘飘然的，觉得这茶话会办得太值了。可就在这时候，他注意到旁边坐着一个女人，从头到尾一句话也不说，脸色看起来阴沉沉的。伯爵夫人心里顿时不爽了，心想这女人的家族都快破产了，求人办事还摆出一副臭脸，真是不懂规矩，待会儿非要好好教训她一下。为了继续显摆，她大方的提出让大家试戴项链，周围的贵妇们顿时兴奋的直尖叫。可就在大家正高兴的时候，旁边的人突然脸色大变，结结巴巴的指向后面，这到底是谁来了？卡德尔伯爵夫人正纳闷呢，顺着旁边人指的方向转过头去，这一看，她整个人直接傻在原地，怎么也想不到这女人会出现在这。来的人正是欧菲利亚，她穿着一身华丽的长裙，慢悠悠的走了过来。欧菲利亚微微一笑，主动跟在座的各位打了个招呼，问大家最近过得好不好。卡德尔伯爵夫人吓得直结巴，问他怎么会到这儿来。欧菲利亚心里却很得意，看来有时候脸皮厚一点还真是管用。毕竟之前艾琳还担心没有邀请函会被人赶出去，可欧菲利亚却觉得只要自己主动找上门，对方根本不敢把他怎么样。这不，他就这么大摇大摆的进来了。卡德尔伯爵夫人整个人都僵住了，看着眼前不请自来的女人，半天说不出话来。欧菲利亚就这么静静的站着，脸上挂着温和的微笑，看起来优雅又高贵。可实际上，欧菲利亚心里也紧张的不行。之前应付希尔维斯特和皇太子就已经够让人头疼了，现在还要面对这一堆贵妇，真是让人压力山大。不过既然已经来了，就绝对不能露怯，必须得把气势拿出来。欧菲利亚微微侧过头，笑着调侃起来，说一直让他这么站着，是不是有点不太礼貌？好歹也该请他喝杯茶吧。卡德尔伯爵夫人被这一问，顿时有些下不来台，脸色变得十分难看。她在心里不停地安慰自己，这可是自己的地盘，绝对不能被对方给吓住，必须得冷静下来。
卡德尔伯爵夫人虚伪的笑了笑，说：“今天实在不凑巧，这里已经没有多余的位子了，所以没办法请欧菲利亚入座。这明摆着就是想赶人走，好让欧菲利亚当众难堪。”可谁能想到，旁边的一位贵族小姐突然站起身，主动开口说：“公爵夫人，如果您不介意的话，可以坐我的位置。”这下轮到卡德尔伯爵夫人傻眼了，她怎么也没想到，自己精心准备的下马威，竟然就这么被轻易化解了。欧菲利亚微微一笑，礼貌地向对方道了声谢。这一笑直接把那姑娘给迷得找不着北，看来美貌在什么时候都好使。欧菲利亚顺理成章地坐了下来，旁边的卡德尔伯爵夫人气得直咬牙，暗骂那个让座的真是个蠢货，居然敢公然跟他唱反调。谁能想到这一幕全被楼上的希尔维斯特看得眼，看着花园里的欧菲利亚，他心里直犯嘀咕：这女人怎么会跑到这儿来？他今天过来是找卡德尔伯爵有要事相商。卡德尔伯爵见希尔维斯特脸色不对，赶紧上前询问情况。希尔维斯特随口回了一句，说自己只是看到了妻子。这话一出，卡德尔伯爵整个人都懵了，公爵夫人怎么会在这儿？希尔维斯特冷冷地反问：怎么，有什么问题吗？卡德尔伯爵吓得连连摆手，说自己只是没想到公爵夫人会是茶会的客人。希尔维斯特冷冷地反问：我妻子来这里，难道还需要什么邀请函吗？这话一出，直接把卡德尔伯爵给堵得没话说了。卡德尔伯爵吓得连连道歉，冷汗直流地承认是自己失言。随后他面露难色地表示，自己必须先失陪一下，去看看正在举办茶话会的妻子。希尔维斯特不耐烦地摆了摆手，顺口调侃了一句：要是欧菲利亚再折腾下去，卡德尔伯爵夫人怕是要下不来台。卡德尔伯爵赶紧道谢退下，慌慌张张地转身跑没影了。希尔维斯特突然回想起来，上次欧菲利亚在宴会上直接往卡德尔伯爵夫人头上泼水，事后还理直气壮地辩解，说是看对方的发烧起火了。看来今天这场聚会注定又要被他闹得天翻地覆。希尔维斯特无奈地叹了口气，这女人真是一天都不让他省心。此时门外传来急促的敲门声，随从尼尔推门走了进来，有些疑惑的低声询问，刚刚看到卡德尔伯爵慌张逃跑，是不是出什么大事了？希尔维斯特倒是一脸淡定，漫不经心地说，谁知道呢，没准是因为我妻子也在这里。听到这话，尼尔整个人都懵了，完全不敢相信公爵夫人会出席。希尔维斯特无所谓的耸了肩，说自己也不太清楚，没准他今天是来帮自己忙的。尼尔有些尴尬的笑了笑，小声嘀咕着对这话表示怀疑。希尔维斯特的声音瞬间冷了下去，反问对方到底在怀疑什么。尼尔吓得赶紧捂住嘴巴，连声道歉，说自己多嘴，毕竟那位夫人的名声实在太差。希尔维斯特冷冷地警告他，如果还想留着舌头说话，最好对公爵夫人放尊重一点，免得哪天被欧菲利亚亲手割了。尼尔吓得赶紧递上文件，表示自己以后绝对闭嘴，毕竟他还想多活几年继续效力。他又忍不住八卦起来，听说昨天公爵夫人又向您提出离婚了是吗？希尔维斯特一边翻看文件，一边语气平淡地承认了此事。尼尔好奇地追问公爵大人，这次是不是又毫不犹豫地拒绝了？希尔维斯特嘴角微微上扬，给出了肯定的答复。尼尔这下彻底想不通了，既然那个女人天天胡作非为，公爵大人就应该直接起诉她，让她赔偿一大笔损失费才对。希尔维斯特转头看向窗外，深邃的眼眸中闪过一丝复杂。在世人眼里，欧菲利亚是个名声败坏的恶女，大家都觉得她配不上公爵府，甚至巴不得她立刻在这个世界消失。尼尔终于忍不住问出心中疑惑，既然所有人都对他深恶痛绝，您为什么就是不肯放手离婚呢？希尔维斯特沉默了片刻，给出了一个让所有人震惊的答案，因为我喜欢他。听到这个回答，尼尔整个人僵在原地，甚至怀疑自己的耳朵出了问题。希尔维斯特回想起两人的过去，其实从一开始他就对欧菲利亚产生了浓厚兴趣，因为她是第一个自己完全无法掌控的女人。欧菲利亚对他来说还有很大用处，只要他的名声越坏，外界对公爵府的关注度就会越低。之前闹得沸沸扬扬的修路税事件，不就是因为他闹出的风波，才被贵族们轻易遗忘的吗？不过看他这次的架势，似乎是真的动了真格，他这次下定了决心，一定要拿下皇太子卡利安的心。尼尔听后有些不以为然，毕竟夫人以前也是天天这么闹腾。希尔维斯特神色凝重地摇了摇头，说这次的情况明显不一样，欧菲利亚整个人都变了。在希尔维斯特眼里，以前的欧菲利亚做事横冲直撞，现在倒是学聪明了许多，变得像一只狡猾的小狐狸。不过无论他怎么折腾，最终也逃不出自己的手掌心。希尔维斯特的嘴角微微上扬，他倒要看看这个女人接下来还能翻出什么风浪。此时的茶话会花园里突然传来一声清脆的响声，欧菲利亚捧着一个盒子，事情怎么会演变成这个样子？时间倒回几分钟前，虽然他最后顺利入座，但现场的气氛却瞬间降到了冰点。卡德尔伯爵夫人的脸色一片铁青，周围的贵妇们也都在冷眼旁观，这摆明了是要联手孤立他。这下可好，欧菲利亚直接成了众矢之的，他总觉得周围的女人随时会扑上来将自己撕碎。就在他有些不知所措的时候，目光突然落在了伯爵夫人的脖子上，等等，那条闪闪发光的红宝石项链，不就是小说里提到的那条吗？欧菲利亚忍不住脱口而出，询问那是不是传说中的巨龙项链。卡德尔伯爵夫人愣了一下，显然没想到对方能一眼认出来，他心里顿时暗自得意，看来自己这条项链确实名气够大，连这个恶名昭彰的女人都被镇住了。卡德尔伯爵夫人端起茶杯，有些炫耀地附和着，说这件宝贝确实非常罕见，是她丈夫特意送给她的礼物。欧菲利亚顺着她的话夸赞了一句，说这条项链真的很漂亮，
可谁能想到，这看似平常的夸奖，却在对方心里掀起了惊涛骇浪。卡德尔伯爵夫人心里直犯嘀咕，脑海中突然冒出一个可怕的念头：这女人该不会是想要抢她的项链吧？这下旁边的贵妇们彻底坐不住了，纷纷大声嚷嚷着出谋划策。有人急忙劝阻，说这可是伯爵送的爱情信物，绝对不能轻易交出去。其他人也跟着在一旁起哄，大声喊着让伯爵夫人强硬一点，千万不要向恶势力低头妥协。这阵仗直接把伯爵夫人整不会了。而旁边的欧菲利亚更是一头雾水，完全搞不懂这群人在脑补什么大戏。原来在这些贵妇眼里，欧菲利亚根本就是个可怕的魔女，传闻她能施展极其恶毒的诅咒，连高级神官都拿她毫无办法。这群贵妇越说越离谱，甚至开始担心欧菲利亚会当场发飙。欧菲利亚在旁边听得满头问号，她本来只是想客套一下活跃气氛，好顺利打听到那封信的下落，结果这群人直接把她当成了土匪。眼看气氛越来越不对劲，欧菲利亚知道不能再保持沉默，她必须赶紧把这个误会澄清。于是欧菲利亚连忙站起身解释，说大家肯定是误会了，自己绝对没有强要项链的意思。可他这突然起身的动作，反而把对面的卡德尔伯爵夫人吓了一跳，他整个人瞬间紧绷起来，脑海里闪过无数关于恶女的传闻。他赶紧抱住脑袋，紧紧闭上眼睛，慌乱中连桌上的茶杯都被碰碎了一地。这突如其来的巨大动静，把旁边的贵妇们全给吓傻了，大家面面相觑，谁也不敢在这个时候出声。可等了半天，预想中的巴掌却迟迟没有落下来，周围反而安静的有些诡异。伯爵夫人心里直犯嘀咕，难道真的是自己反应过度了？她试探着睁开眼睛往旁边瞧去，结果发现刚才那阵慌乱中，滚烫的茶水全洒在欧菲利亚的裙子上了。卡德尔伯爵夫人吓得脸色惨白，急忙惊呼着说：天哪，公爵夫人，您的裙子被弄脏了。可看着欧菲利亚站在原地毫无反应，伯爵夫人心里反而更加慌乱，这女人怎么一点生气的迹象都没有？难道是在强忍着即将爆发的怒火吗？他越想越觉得害怕，认定欧菲利亚肯定是听到了风声，知道自己得到了那条珍贵的巨龙项链，所以今天才特意跑来强行抢夺的。要是现在不乖乖把项链交出去，这个恶毒的女人绝对会疯狂报复，自己被诅咒到也罢了，可要是连累了丈夫的仕途，那后果简直不堪设想。卡德尔伯爵夫人颤抖着往前走了一步，双手捧着精致的首饰盒递了过去，她带着哭腔绝望地哀求道：自己愿意把这条项链双手奉上，只求公爵夫人能够大发慈悲放过她。这突如其来的神反转，把欧菲利亚整个人都给整不会了。她怎么也想不通，自己明明什么坏事都没做，对方怎么就吓得主动献宝了？这误会可真是越来越解释不清了。欧菲利亚结结巴巴地解释，说自己真的不是来抢东西的。可卡德尔伯爵夫人根本听不进去，哭着大喊求他别再抢走更贵重的东西。欧菲利亚在心里疯狂呐喊，这女人完全想歪了。就在这尴尬的关头，旁边突然递过来一块手帕，欧菲利亚有些疑惑地转过头，看着这个突然出现的女人，难道是想让自己用这块手帕去安慰伯爵夫人吗？看着哭成泪人的伯爵夫人，欧菲利亚叹了口气，主动走上前去，她轻声劝她别哭了，态度要多温柔有多温柔。可落在伯爵夫人耳朵里，这声音简直像恶魔的低语，脑补出来的全是威胁，吓得她当场打了个冷战。这下欧菲利亚彻底无语了，以前的自己到底把人家折磨成什么样了？还没等她想好怎么解释，伯爵夫人突然猛地站直了身体，哆哆嗦嗦地开始道歉。她哭着喊道：今天的茶话会就到此为止了。说完，她连滚带爬地跑了，生怕走慢一步就会被生吞活剥。其他贵妇见状也赶紧跟着一起逃跑。欧菲利亚站在原地，看着这群人落荒而逃的背影，她低头看着手里的首饰盒，自己明明什么都没做，却莫名其妙地拿到了这件宝贝。这条项链由巨龙褪下的鳞片打造，上面还镶嵌着最耀眼的火焰红宝石，光是这一条项链就抵得上一整座矿山的价值。有了这条价值连城的项链，自己还去勾引什么皇太子，更不用为了几个金币去讨好讨厌的家伙了。欧菲利亚正暗自盘算着，脑海里猛地闪过一些零碎的画面，那是原主留下的记忆碎片。他曾经对卡德尔伯爵夫人非打即骂。欧菲利亚回过神来，叫住了正准备离开的女仆。女仆吓得浑身一哆嗦，战战兢兢地回应，生怕这位脾气暴躁的公爵夫人又要找麻烦。欧菲利亚深吸了一口气，吩咐女仆去转告卡德尔伯爵，就说他想要亲自见他一面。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既然体验过普通人的生活，自己就绝对不能平白无故收下这宝贝。欧菲利亚已经坐在了会客室里，对面坐着的正是卡德尔伯爵。卡德尔伯爵有些局促地开口，说自己实在抱歉，没能提前做好准备。欧菲利亚微微一笑，说自己才是那个不请自来的人。接着他端起茶杯抿了一口，直接切入正题，问卡德尔伯爵是否听说巨龙项链的事。卡德尔伯爵点了点头，说妻子确实已经把事情告诉他了，这条项链是作为礼物送给公爵夫人的。欧菲利亚端着茶杯，有些好笑地重复了一遍礼物。他顺手打开了桌上的首饰盒，那条散发着耀眼光芒的巨龙项链正躺在里面。欧菲利亚看着项链，语气平静地表示想要把这件东西还回去。这话一出，卡德尔伯爵整个人都傻了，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欧菲利亚解释说，这份礼物实在是太贵重了。卡德尔伯爵有些结巴，问这难道不是妻子为了表达谢意送的吗？欧菲利亚摇了摇头，说自己实在受之有愧，不过他脸上却露出了一个意味深长的微笑，这可是个千载难逢的好机会，只要能顺利把项链退回去，自己就能顺理成章地换取那封皇后的信件了。
欧菲利亚叹了口气，对卡德尔伯爵说：“这不仅是为了我，也是为了你们卡德尔家族。”卡德尔伯爵有些紧张，不知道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欧菲利亚微微一笑，提议：“不如我们来做个交易。”没过多久，欧菲利亚便坐上了回城的马车，看着手里的东西，他忍不住笑出了声。费了这么大周折，玛格丽特皇后的信终于落到了他的手。欧菲利亚把信从画像后面抽了出来，虽然早就知道信藏在肖像画后面，但他怎么也没想到这幅画居然会这么破旧。在原著小说里，女主角能那么轻易找到这封信，纯粹是因为有主角光环加持。说实话，那条巨龙项链的价值可比这封信高多了。不过欧菲利亚已经很满足了，有了这封信，她就有把握能讨得皇太子的欢心。要是让别人知道自己用那么贵重的项链换了这么一幅破画，估计眼珠子都要瞪出来了吧。不过这样一来，大家肯定会觉得她彻底变了，这简直就是一石二鸟的完美计划。想到这儿，欧菲利亚忍不住得意地笑了起来。谁能想到，报纸上铺天盖地全是负面新闻，指责欧菲利亚抢走了昂贵的艺术品，甚至说她是艺术品小偷。欧菲利亚看着报纸，整个人都傻了。她怎么也想不到，那幅破旧的肖像画居然会这么值钱。明明看起来只是个普通男人的画像。不过她很快冷静下来，反正皇后的信已经到手了，只要现在把画还回去，应该就没事了。可就在这时，希尔维斯特突然走了进来，有些玩味地问他要还什么回去。欧菲利亚心里咯噔一下，直觉告诉他，这个难缠的家伙绝对不会轻易把画交出去。希尔维斯特看着手里的画，忍不住赞叹欧菲利亚真是太厉害了，居然能把这么珍贵的画作弄到手。这幅画要是再放上个10年，价值起码能翻上好几倍。欧菲利亚有些纳闷，为什么非要等上10年？希尔维斯特却语出惊人，说只有等画家去世，这画才能真正升值。看着希尔维斯特得意大笑，欧菲利亚只觉得一阵恶寒，这家伙为了钱真是毫无底线。欧菲利亚实在听不下去了，让他赶紧把画交出来，自己必须把这烫手山芋还回去。谁能想到，希尔维斯特居然开始装可怜，还理直气壮地耍起赖来，说这画既然进了公爵府，就是他的东西了。欧菲利亚气得大喊，说现在外面全是他的负面传闻，他可不想背上小偷的骂名。希尔维斯特却觉得有些好笑，问他什么时候开始在乎名声了。欧菲利亚没好气地回了一句，就从今天开始。可希尔维斯特根本没当回事，劝他还是像以前那样生活得了，反正他的名声早就没救了。在外面那些传言里，欧菲利亚不仅把伯爵夫人给欺负哭了，甚至还动手打了人，最后还强行抢走了人家的画。都闹成这样了，现在才来在乎名声，是不是有点太晚了？听到这些话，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愣住了。她突然觉得自己就像被困在了一堵无形的墙后面，无论怎么挣扎都无济于事。毕竟在大家眼里，以前的欧菲利亚自私又恶毒，简直就是个十恶不赦的坏女人。就算她现在想重新做人，释放善意，大家也只会觉得她是在演戏，根本没人会相信她真的变好了。欧菲利亚无奈地叹了口气，觉得这世上真的没有一个人是站在她这边的。希尔维斯特停下了手里的动作，有些意外地看着他。欧菲利亚低着头，满脸写着委屈和无助。希尔维斯特突然凑了过来，反问他：“那我呢？难道在你的心里，连我也不是站在你这边的吗？”这突如其来的温柔让欧菲利亚瞬间有些慌乱，她下意识叫出他的名字希尔维斯特，可还没等气氛暧昧起来，他就一把将人推开，没好气的让他赶紧闭嘴。要不是因为这个家伙，自己哪来这么多麻烦事？希尔维斯特却一脸无所谓，笑着说自己不逗他了。我亲爱的妻子欧菲利亚，这才刚过去1天，你居然又把整个帝国闹得鸡犬不宁。现在所有人都在议论他，不过多亏了他闹出这么大动静，大家光顾着聊八卦，根本没人注意到增税的事。这招声东击西，直接帮自己解决了大麻烦。欧菲利亚还真是个天生的焦点，只要不离开自己，他想怎么折腾都行，因为他是吸引所有人目光的光芒，而自己正好可以躲在阴影里为所欲为。希尔维斯特递过来一封信，说是别人写给欧菲利亚的。欧菲利亚有些纳闷，这年头居然还有人会给他写信。他看了看信封上的署名，贾斯敏·史密斯，这名字听起来陌生得很，他根本不认识这个人。欧菲利亚疑惑地拆开信，信里的语气十分客气，对方自称是第一次写信，生怕有什么失礼的地方。贾斯敏在信里诉苦，说自己性格内向又胆小，平时根本融入不进贵妇圈子，昨天在茶话会上更是尴尬的要命，完全不知道该怎么应付那种场面。看着信上的内容，欧菲利亚突然反应过来，这不就是昨天在茶话会上主动递给他手帕的那个女人吗？原来对方写这封信是为了感谢他昨天的解围，要不是欧菲利亚突然出现，那女人估计就要被伯爵夫人当众羞辱了。读完这封信，欧菲利亚忍不住笑出了声，自言自语地说自己终于找到了。旁边的希尔维斯特有些纳闷，问他到底找到了什么。欧菲利亚转过头，兴奋地大喊，自己终于找到了一个愿意站在他这边的人。今天天气好得不得了，欧菲利亚心情也是美滋滋，觉得今天真是去见皇太子卡利安的好日子。一想到昨天和希尔维斯特斗嘴的场景，他就忍不住有些得意。谁说他身边一个支持他的人都没有？不过话说回来，既然前皇后的信件确实在原处，说明剧情目前还在按原定轨道发展。马车夫恭敬地问：“夫人，我们去哪儿？”欧菲利亚毫不犹豫地回答：“去皇宫。”
虽然现在剧情还没跑偏，但谁也说不准以后会发生什么，所以他必须抢占先机，尽快把女主角芙蓉做过的事都做一遍。接下来他得去寻找下一个关键人物了。而此时的贫民区里正传来一阵刺耳的打骂，一个妇人正指着地上的孩子破口大骂，责怪对方连最基本的家务都做不好。在原本的剧情里，芙蓉会在这里建立一所孤儿院，还会收留一个极具天赋的少年。这个少年以后会成为明镇帝国的剑术大师，芙蓉也因此得到了皇室的器重，彻底稳固了自己的地位。不过这一次，欧菲利亚可不打算让芙蓉如愿，她要抢先一步把这个未来的天才带走。只要能抢走这个功劳，就能在皇太子卡利安面前彻底翻盘。马车缓缓停了下来，车夫在外面提醒已经到了地方。看着眼前宏伟的皇宫，欧菲利亚心里其实有点打鼓。虽然这次来的匆忙，根本没有拿到正式的邀请函，但他已经提前派人送了口信，还特意强调了事情非常重要。他觉得皇太子卡利安怎么着也得见他一面。可谁能想到，守卫直接冷冰冰地甩下一句话，说皇太子拒绝见他。这下欧菲利亚彻底尴尬了，自己到底在期待什么？人家怎么可能轻易放他进去？不过他可没打算就这么放弃。欧菲利亚把那封信递给守卫，让他务必把信转交给皇太子。只要卡利安看到这封信，绝对会改变主意的。可守卫接下来的动作却让欧菲利亚彻底无语，这家伙居然用2根手指捏着信角，满脸嫌弃地接了过去。看着守卫那嫌弃的动作，欧菲利亚在心里疯狂吐槽，这家伙也太没礼貌了。守卫冷冰冰地开口，请您在外面稍等片刻。欧菲利亚虽然心里不爽，但也只能去旁边的凉亭等着。1个小时过去了，欧菲利亚等的耐心全无。这皇太子到底在搞什么鬼？看着太阳一点点往下落，他甚至怀疑对方是不是故意把他给忘了。就在他等的腿都酸了的时候，守卫终于走了过来。守卫有些敷衍地道歉，很抱歉让您久等了。欧菲利亚努力维持着最后的体面，假装大度地表示没关系，现在是不是可以进去了？守卫冷冰冰地说道，很抱歉，您还是不能进去。听到守卫的回答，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懵了，他有些不敢置信地追问，为什么不行？你到底有没有把信送过去？守卫点了点头，说信确实已经送到了。欧菲利亚还是不死心，又问那皇太子到底看没看那封信？守卫有些无奈地回答，看是看了。这下欧菲利亚更想不通了，既然都看了信，怎么可能还把他拒之门外？那可是他亲生母亲的信啊！看着一脸疑惑的欧菲利亚，守卫深深吸了一口气，说自己可以把皇太子的原话转告给他。谁能想到皇太子给出的回复居然只有简单粗暴的2个字：滚蛋！欧菲利亚怎么也想不到对方居然会这么不给面子，就算再怎么讨厌自己，这也做得太绝了吧！欧菲利亚气得在原地直跺脚。他原本以为只要把皇后的信送过去，就能顺利改善和卡利安的关系，所以根本没准备备用计划。这下可好，信被收走了，人却连面都没见着，计划彻底泡汤了。走在回去的路上，欧菲利亚开始琢磨别的出路，要不先去建个孤儿院，说不定多做点慈善，能让皇太子卡利安对他改观。正当他自言自语的时候，身后突然传来一个声音，叫住了他。欧菲利亚停下脚步，转过头去，谁能想到来人居然是芙蓉。在原本的剧情里，芙蓉可是个像天使一样纯洁又善良的存在，她不仅是皇太子卡利安的救赎，更是整个故事里最核心的人物。芙蓉就这么微笑着站在那里，整个人像是在发光一样。面对这突如其来的女主角，欧菲利亚一时间有些不知所措，整个人直接愣在了原地。看到欧菲利亚半天没反应，芙蓉有些慌了，小心翼翼地问，公爵夫人，是我先跟您打招呼，显得太失礼了吗？欧菲利亚赶紧找借口，说是因为阳光太刺眼，自己才没反应过来。听到这话，芙蓉这才松了一口气。芙蓉还以为是自己突然出现，让对方有些紧张，可实际上欧菲利亚心里比谁都慌。毕竟在原著里，欧菲利亚可没少找芙蓉的麻烦，而且手段越来越狠。最要命的是，他最后之所以被处死，就是因为皇太子卡利安要给芙蓉报仇。要想保住小命，现在就必须把芙蓉的好感度刷满。欧菲利亚笑着问，好久不见，最近过得怎么样？芙蓉客气的回应，我过得挺好的，谢谢关心，您最近怎么样？欧菲利亚一脸温柔的回答，我也过得很好。芙蓉接着感叹，公爵夫人，您对我总是这么温柔。看着眼前这个闪闪发光的少女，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这姑娘简直像个天使一样，浑身都在散发着圣洁的光芒。明明在原著里，欧菲利亚找了她无数次麻烦，可现在芙蓉对自己居然一点敌意都没有，难道这就是女主角的顶级修养吗？芙蓉有些好奇地问，您今天怎么会来这里？欧菲利亚有些尴尬地解释，其实我是来求见皇太子卡利安的，不过被拒绝了。听到这个回答，芙蓉脸上的笑容微微一顿，若有所思地应了一声，刚才那是什么感觉？欧菲利亚心里咯噔一下，总觉得哪里不太对劲。刚才芙蓉是在嘲笑他吗？芙蓉接着说，自己正准备去见皇太子殿下，等见到他之后，一定会转告说今天遇到了公爵夫人。看着芙蓉那一脸无害的笑容，欧菲利亚只能尴尬地应和着。芙蓉礼貌地告别，随后转身离开。看着芙蓉离去的背影，欧菲利亚还在自我怀疑，刚才那绝对是自己的错觉吧？可他不知道的是，转过身去的芙蓉脸上的笑容瞬间就变了味。马车缓缓驶离皇宫，欧菲利亚的心思却根本静不下来。自己明明已经说得很清楚，连皇太子的面都没见到，而且芙蓉肯定也知道原主以前有多喜欢皇太子。既然什么都知道，
那芙蓉刚才为什么要用那种语气说话？这简直就像是在故意戳他的痛处。不过转念一想，这怎么可能？芙蓉可是这书里最善良的人，她对谁都那么温柔，肯定是一点坏心思都没有，绝对是自己想多了。说起来，以前看小说的时候，芙蓉那善良到近乎愚蠢的性格，就经常让人看得直抓狂。不管别人怎么欺负她，她都只会哭着求情，简直就是个没脾气的软柿子。而原主欧菲利亚呢，偏偏是个心思扭曲的恶毒女配，看来是这具身体残留的坏习惯在作怪，才会把人家的一片好意往最坏的方面去想。欧菲利亚摇了摇头，劝自己别太早下结论，反正时间一长，真相总会水落石出的。而且谁能想到未来的事情会怎么发展呢？说不定自己和芙蓉以后还能成为好朋友。正当他看着窗外胡思乱想时，却发现外面站着一个人。欧菲利亚定睛一看，顿时有些意外，站在外面的居然是希尔维斯特。他怎么会在这儿？其实在出门之前，欧菲利亚还给希尔维斯特留了张便签，上面写着自己要去融化皇太子卡利安的心，让他提前把钱准备好。现在想想，自己当时怎么还手间画了个爱心，要是希尔维斯特真当真了，那可就麻烦大了。欧菲利亚越想越后悔，自己怎么就管不住这只手呢？万一那家伙真的在期待着什么，自己回去该怎么交代？正当他心里七上八下的时候，希尔维斯特已经沉着脸朝他走了过来。你今天到底都干了些什么？面对希尔维斯特的质问，欧菲利亚赶紧否认，说自己今天真的什么都没干。希尔维斯特根本不信，直接拿出一张字条质问他，要是真的什么都没做，为什么皇太子卡利安会给他画？欧菲利亚急急忙忙抢过字条，想看个究竟。字条上的内容简直莫名其妙，卡利安不仅命令希尔维斯特去皇宫，还警告他要让他为插手自己的女人付出代价。看着这封信，欧菲利亚彻底懵了，这家伙到底在胡说八道些什么？希尔维斯特冷哼一声，说这正是他想问的，他到底干了什么，能让皇太子发这种脾气？欧菲利亚急得直跺脚，大喊自己真的什么都没干。他极力辩解，自己不过是和芙蓉打了个招呼，怎么就变成插手人家的女人了？不管希尔维斯特信不信，这绝对是实话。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既然说不清楚，那就只能亲自去一趟皇宫了。没过多久，两人就来到了皇太子居住的宫殿，守卫已经在门口等候多时，恭敬地向希尔维斯特行礼，说皇太子正等着他们。希尔维斯特沉着脸走在前面，欧菲利亚则小心翼翼地跟在后头。他凑到希尔维斯特身边，小声告状，说刚才那个传话的侍从骂了他。他越想越气，一边走一边抱怨，那家伙居然说是皇太子让他叫自己滚蛋的，这未免也太过分了吧。希尔维斯特听完，却只是一脸冷淡的反问，所以呢，你想让我怎么做？欧菲利亚气得直跺脚，大喊自己可是他唯一的妻子，听到妻子被骂，难道他一点都不生气吗？希尔维斯特却不以为然地笑了笑，说他平时听到的难听话还少吗？本以为他早就习惯了，而且他自己骂起人来也挺有创意的，是谁当面嘲笑飞嫩大公妃，说他长得像一颗没人要吃的圣米粒？听到这儿，欧菲利亚顿时心虚的说不出话来，他尴尬的缩了缩脖子，小声嘀咕着自己过几天就去给人家道歉。希尔维斯特笑着调侃，难道你要跑去跟人家说对不起，我不该说你像圣米粒吗？这话说的欧菲利亚尴尬的要命，但他还是嘴硬的解释，自己只是想为之前的无礼道歉，至于对方原不原谅，那就是人家的事了，至少能让自己的名声稍微好听点。可希尔维斯特只是冷冷的看着他，一句话也没说。这反应让欧菲利亚心里直发毛，赶紧小心翼翼地问他，难道自己想的不对吗？其实他心里也清楚，自己以前做了那么多恶，乃是一句道歉就能洗白的。他还指望着以后顺利离婚，然后找个没人认识的地方隐居，买个小房子过清静日子呢。要是名声一直这么臭，这退休计划怕是要泡汤了。欧菲利亚开始幻想以后的退休生活，每天和喜欢的猫猫狗狗待在一起，光是想想这种日子，他就觉得美得不行。看着欧菲利亚在一旁乐开了花，希尔维斯特却是一脸冷漠。他冷不丁地泼了盆冷水，问他是不是非要把自己的恶名给洗白。接着希尔维斯特又补了一刀，说欧菲利亚的名声要是变得更臭，对自己反而更有利。这可把欧菲利亚气得够呛，心里直骂这家伙真是个无赖。欧菲利亚忍不住质问他，难道是因为自己坏事做尽，他干起坏事来就更方便了吗？希尔维斯特却只是含糊地应了一声。欧菲利亚就这么盯着他，等他给个合理的解释。结果希尔维斯特突然笑了起来，说自己其实也不太确定，得回去好好想想。这可把欧菲利亚给整无语了，这家伙简直从头到脚都让人讨厌，心眼比针尖还要小。侍从在前面带路，说皇太子已经在里面等着了。希尔维斯特只是冷淡地应了一声。可就在侍从准备推门的时候，希尔维斯特却突然伸出手，一把按住了侍从的肩膀。这突如其来的举动把旁边的欧菲利亚吓了一跳，还没等侍从反应过来，希尔维斯特手上猛地一用力，直接把人狠狠地推到了墙上。这下谁都懵了。希尔维斯特居高临下地看着他，声音冷得像冰，听说你刚才骂了我妻子。接着他又警告道，以后别再让我听到这种话。你应该很清楚吧，我这个人平时没什么别的爱好，就喜欢收集圆滚滚的东西，比如像脑袋之类的。这番话一出，侍从吓得连大气都不敢喘。教训完侍从，希尔维斯特这才转过身，像个没事人一样招呼欧菲利亚一起进去。看着希尔维斯特的背影，欧菲利亚心里却很清醒，他知道希尔维斯特之所以出手，不过是为了维护公爵府的颜面，毕竟自己现在名义上还是他的妻子。
至于自己到底受了什么委屈，他根本就不会真的在意。看着被吓成那样的侍从，欧菲利亚忍不住在心里嘀咕：希尔维斯特这家伙做事手段这么狠辣，妥妥的就是个大反派。毕竟利森家族富可敌国，希尔维斯特又是贵族派的领袖，手里握着这么大的权力，平时根本没人敢招惹他。不过凡事总有例外，而这个例外就是皇太子卡利安。就在大门被推开的那一刻，眼前的景象让欧菲利亚直接愣在原地。谁能想到，卡利安此时正紧紧抱着芙蓉，而芙蓉正委屈地哭着。卡利安冷冷地看过来，直接叫出了他的名字：欧菲利亚。利森，你来了。接着，卡利安的语气变得极其严厉，质问他是不是把警告当成了耳边风。明明警告过不许他去招惹芙蓉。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懵了，脑子里飞快地转着，难道就因为自己今天跟芙蓉打了个招呼，芙蓉就委屈成这样，甚至还跑到皇太子这儿来告状？这下欧菲利亚是彻底无语了，他直接看向芙蓉，大声质问起来。明明是芙蓉先主动打招呼的，自己不过是礼貌地回了一句，当时聊得好好的，怎么一转头就变成自己欺负人了？欧菲利亚越说越觉得荒谬，质问芙蓉为什么要这么做，自己到底做错了什么？面对这连珠炮一样的质问，芙蓉一时间有些答不上来。结果呢，这姑娘眼泪说来就来，直接哭着开始道歉，求欧菲利亚原谅她。这委屈的模样，倒显得是欧菲利亚在咄咄逼人了。卡利安突然动手，直接把欧菲利亚推开，大声呵斥她，让她离芙蓉远一点。欧菲利亚也是气不打一处来，立刻对了回去，说自己的脸本来就长这样，怎么就成故意凑上去了？这下彻底把卡利安惹毛了，他指着欧菲利亚大吼：要是现在不道歉，不仅他要付出代价，连整个利森家族也别想好过。这简直是疯了！明明只是两个人的事，怎么还扯到家族头上了？这明摆着就是不讲道理。可现在要是直接顶撞，卡利安怕是会更疯。那封信现在已经彻底没用了，为了能讨好卡利安，现在只能选择忍耐。只要能管住自己这张嘴，就一定能保住小命。欧菲利亚在心里一遍便告诫自己。他深吸了一口气，转过身看向芙蓉。欧菲利亚主动低下了头，开口向芙蓉道歉，说自己之前多有冒犯。可还没等他把道歉的话说完，一只手突然伸了过来，直接捂住了他的嘴。出手的人居然是希尔维斯特。他冷冷地看着对面，说自己实在是看不下去了，我妻子到底做错了什么？他不过是向芙蓉打了个招呼而已。这话一出，卡利安的脸色顿时有些挂不住了。卡利安咬着牙反驳：公爵夫人至少应该为他的无礼道歉，难道你觉得他什么错都没有吗？希尔维斯特连想都没想，直接丢出两个字：没错。这下连欧菲利亚都看呆了，他怎么也没想到希尔维斯特居然会这么强硬地护着他。欧菲利亚心里一阵感动，忍不住小声叫了声亲爱的，心想这家伙今天怎么这么靠得住？可还没等他感动完，希尔维斯特接着又慢悠悠地补了一：如果非要说他有什么错的话，那就是他长了一张很凶的脸。听到这儿，欧菲利亚整个人直接石化了。希尔维斯特继续输出，说自己实在搞不懂，就因为自己那长相凶狠的妻子跟芙蓉打了个招呼，皇太子至于发这么大脾气吗？卡利安冷冷地问：你话说完了没有？希尔维斯特微微一笑，回了句还没完呢。他接着说，就算欧菲利亚真的做错了什么，卡利安也不该把他们俩叫来一起骂，至少不该连他一起训。听到这儿，欧菲利亚在一旁小声嘀咕：你这到底是在帮我说话，还是在撇清你自己？希尔维斯特倒是一脸理所当然，说自己当然是在护着他。接着他还厚着脸皮补了一句，自己绝对信任妻子。信你个鬼，你这分明是想看热闹。卡利安态度非常强硬，声称早就警告过欧菲利亚，不许他再接近芙蓉，违抗皇太子的命令就该受罚。希尔维斯特只是轻蔑的哼笑，直接冷声对了回去，说不让人打招呼的规矩简直荒谬。卡利安却觉得自己对欧菲利亚已经足够宽容。希尔维斯特眼神冰冷，直接抛出一个致命问题：我妻子真的因为欺负芙蓉被定罪过吗？这话一出，卡利安顿时哑口无言，连欧菲利亚自己都愣住了。确实，虽然大家都觉得欧菲利亚坏事做尽，但实际上他从未因此受过惩罚。希尔维斯特这一招直接把卡利安逼进了死痛，卡利安这下彻底坐不住了，他冷笑着质问希尔维斯特，是不是有点太越界了？希尔维斯特却根本不吃这一套，慢条斯理地反问：如果我护着自己的妻子算越界，那你为了一个有夫之妇出头，又算怎么回事？这句话简直是杀人诛心，直接把两人的遮羞布给扯了下来。芙蓉哪里受过这种委屈，哭着质问希尔维斯特怎么能这么说话。接着他转身就跑，卡利安急得在后面大喊。看着这两人狼狈的样子，欧菲利亚心里很清楚，希尔维斯特这一刀是结结实实戳到了他们的痛处。希尔维斯特刚才说的那些话其实一点都没错，芙蓉和她丈夫只是分居，根本就没有离婚。正因为这样，她和卡利安才能经常见面，甚至毫无顾忌地发展感情。但不管他们怎么掩人耳目，也改变不了一个事实：芙蓉现在依然是个有夫之妇。卡利安气得直咬牙，他指着希尔维斯特大吼，说自己绝对不会就这么算了，更不会坐视不管。欧菲利亚在一旁看得一头雾水，心想这人难道连自己也要一起算账吗？卡利安放完狠话，转身就气冲冲地走了。看着他离去的背影，欧菲利亚整个人都傻了，他怎么也想不通，事情怎么会变成这样？自己今天明明只是想来讨好皇太子的，结果跟希尔维斯特一比，自己简直太老实了。欧菲利亚调侃了一句：你看起来好像挺满意的。希尔维斯特一脸无所谓。欧菲利亚
在一旁直翻白眼，心想这家伙果然靠不住。希尔维斯特接着吐槽，真不敢相信皇太子大费周章把我们叫来，就为了这点破事，他真是被爱情冲昏了头，简直是个无可救药的蠢货。芙蓉委屈地喊着殿下，眼泪止不住地往下掉。卡利安一把抓住芙蓉的手，他心里的这股怒火，其实并不是因为芙蓉受了委屈，真正让他无法忍受的是另外一件事，那是一封信，也是他第一次收到母亲的亲笔信，上面的字迹确实是母亲写的。当时他整个人都乱了，但随之而来的是无尽的屈辱，因为这封信是欧菲利亚给他的。卡利安认定绝对是那个恶毒的女人用卑鄙手段把信抢过来的，他迟早会查个水落石出。卡利安紧紧抱着芙蓉，咬牙切齿地发誓，说自己一定会让那些人付出代价。芙蓉却只是摇头，委屈地开口：“殿下，我自己受点委屈根本不算什么，可我实在没办法接受，因为我的关系让您也跟着背负上不好的名声。”听到这话，卡利安更是心疼不已，他看着芙蓉，轻声责备道：“你这傻姑娘，怎么能说出这种傻话？你不在乎自己的名声，我可在乎得很。毕竟在卡利安最落魄的时候，是芙蓉救了他的命，而且从来没有要求过任何回。在卡利安眼里，芙蓉永远是那么单纯善良，让他根本没办法不去爱她，所以他绝对不能容忍有人这样践踏芙蓉脆弱的心意。卡利安下定决心，绝对不能再让那些人留在身边。芙蓉却急忙劝阻，让卡利安不要这么说。他一脸担忧地提醒他，希尔维斯特可是贵族派的领袖，只要他还在和殿下作对，轻举妄动就太危险了。听到芙蓉受了委屈，还在为自己着想，卡利安感动得一塌糊涂。他温柔地看着他，不明白他怎么能这么善良。卡利安一把将芙蓉搂进怀里，只想好好保护这个满眼都是他的女人。芙蓉靠在卡利安怀里，心里却在盘算着别的事。他知道，只要自己表现得越委屈，卡利安就会越心疼，也会更加坚定地站在他这一边。另一边，欧菲利亚和希尔维斯特已经坐上了回城的马车，这一折腾可把欧菲利亚累得够呛。他叹了口气，吐槽皇太子说话难听，简直就像个反派角色。希尔维斯特在一旁附和说，卡利安刚才的言行确实像个街头小混混。不过希尔维斯特显然还有别的想法，他突然转过头看向他。希尔维斯特突然开口问他，刚才受了委屈，为什么不直接反驳回去？欧菲利亚一听就来气，直接对了回去，明明是你说要我去勾引皇太子的，我这才强忍着没发脾气。而且他觉得希尔维斯特刚才做的太过分了，把卡利安彻底惹毛，只会让以后的日子更难过。希尔维斯特却是一脸无所谓，提醒他别忘了之前的计划，自己表现得越是在意他，卡利安反而会越关注他。这男人每一步都算得死死的。欧菲利亚一时间无话可说，不过他心里还有一个疑问，既然都是为了演戏，那希尔维斯特刚才为什么要对那个侍从动手？希尔维斯特漫不经心地回答，因为那家伙看起来太碍眼了，毕竟他是皇太子的心腹。欧菲利亚在心里翻了个白眼，这家伙明显是在转移话题，根本就没打算说实话。就在这时，马车突然猛地颠簸了一下，欧菲利亚顺势看向了窗外，这一看，外面的景色让他彻底看呆了，天空中竟然挂着绚丽的极光。前世的自己天天躺在病房里，每天都在担心自己撑不过明天，现在能看到这么美的景色，简直就像做梦一样。不仅能体验以前不敢想的一切，甚至连这冰冷的空气都能想吸多少就吸多少。既然现在已经彻底康复了，那还有什么好奢求的？自己再也不用像以前那样担惊受怕了，只要照着芙蓉的样子去演，把皇太子卡利安给勾引到手，然后再顺利跟希尔维斯特离婚，以后就能过上幸福快乐的日子了。这一切计划得明明白白，只要按部就班的走下去就行。就在欧菲利亚暗自得意时，希尔维斯特突然凑了过来，他一脸疑惑地看着他，问他摆出这个握拳的姿势要干什么。欧菲利亚被吓了一跳，连忙尴尬地解释，说自己只是因为今天卡利安的态度有点受打击，所以想握拳给自己打打气。希尔维斯特却根本不信，眼神犀利地盯着他追问，你所谓的努力，难道是只去勾引皇太子吗？欧菲利亚理直气壮地回答，说这不都是为了能顺利离婚吗？希尔维斯特听完直接笑出了声，调侃他可以尽力去试，不过成不成功可就不好说了。欧菲利亚顿时有些不爽，质问他是不是故意找茬。希尔维斯特却突然收起了笑意，神色复杂地看着他，问他为什么变了这么多，毕竟以前的他最讨厌和自己说话。欧菲利亚立刻反驳，明明是希尔维斯特先讨厌他的，尤其是那场意外发生之后，两人的关系更是降到了冰点。希尔维斯特自嘲地笑了一下，承认确实是这样，不过现在这些都不重要了。希尔维斯特突然拉住他的手，这举动直接把欧菲利亚整懵了。希尔维斯特温柔地笑了起来，轻声说道，以后我不会再追问你改变的原因了，只要你能让我开心就好。看着他此时的眼神，就像是一个第一次收到礼物的孩子，这让欧菲利亚心里有些异样。他一时间有些拿不准，这家伙到底只是把他当成好玩的玩具，还是真的可以去信任？甚至有那么一刻，他忍不住去想，这男人是不是真的有那么一点点喜欢自己？马车一路颠簸，终于回到了府邸。转眼几天过去，欧菲利亚在房间里写画画，总算是把手头的事情忙完了。他累得直伸懒腰，抱怨这几天真是折腾。不过说起来也奇怪，自从上次芙蓉陷害他的事情发生后，卡利安明明放了狠话让他们等着，结果这几天却一点动静都没有。卡利安就算再怎么生气，也得顾及利森家族的势力，这也就是为什么他这几天一点动静都没有。趁着皇太子按兵不动，欧菲利亚可没闲着，他已经彻底研究好了要怎么去模仿芙蓉的套路。现在
万事俱备，是时候开始行动了。他的第一步计划就是抢先一步去建造孤儿院。其实一开始他心里多少还有点负罪感，总觉得自己是在抢芙蓉的机缘。不过现在他可顾不上这么多了，既然要争，那就要彻底狠下心来。他怎么也想不明白，芙蓉怎么突然像变了个人一样？难道原主早就知道芙蓉的真面目吗？不过现在想这些也没用了，既然已经来到了这个世界，那就要按自己的方式活下去。他必须得搞清楚芙蓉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绝对不能被这些杂念动摇了自己好不容易下定的决心。现在最要紧的是把眼前的计划一步步落实。就在这时，希尔维斯特突然开口，打破了餐桌上的安静。欧菲利亚觉得时机到了，立刻凑上前去，夹着嗓子撒娇喊道：“亲爱的！”结果希尔维斯特头都没抬，冷冷地吐出一个字：“不。”这下欧菲利亚直接石化了，急忙追问：“你连我要说什么都不知道呢？”希尔维斯特慢条斯理地喝了口茶，冷淡地回答：“你的计划总是又有趣又奇怪，所以不管是什么，我的回答都是不行。”欧菲利亚气得直咬牙，这家伙居然出尔反尔，之前明明说好要给他找点乐子的。他忍不住在心里吐槽：“你以为这样就能阻止我吗？”希尔维斯特却一针见血地反问：“你自己有钱去折腾吗？”欧菲利亚顿时泄了气，但还是不死心地劝说：“你先听我说完嘛，这真的是个非常棒的计划。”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终于松了口：“听听也无妨，说吧。”欧菲利亚深吸一口气，凑到他耳边认真宣布：“我准备去建一座孤儿院。”希尔维斯特有些意外，开口问他要建在什么地方。欧菲利亚认真地回答：“贫民窟。利森家族现在的名声可不太好，坏事传得比好事快多了。现在看着没事，以后迟早会变成隐患，所以做点好事，改善形象，绝对是稳赚不赔的买卖。”希尔维斯特听完，直接凑了过来，一脸怀疑地问：“你是不是被雷劈了？这可一点都不像你能想出来的主意。”欧菲利亚被气得直翻白眼，这人说话也太损了，简直是一点面子都不给。他无奈地反问：“亲爱的，你到底还要用我这恶女的名声到什么时候？”希尔维斯特觉得以前那一套已经不管用了，欧菲利亚却不以为然，笑着提议道：“既然以前你总是借着我的恶名在背后做坏事，那这次不如换个玩法，我们表面上装做大好人，背地里再偷偷干坏事。”希尔维斯特听完愣了一下，接着直接大笑起来，爽快地答应道：“听起来不错，那就按你说的办。”这下轮到欧菲利亚懵了，没想到这家伙居然答应得这么痛快。他大声向希尔维斯特道谢，心里却在打着小算盘，既然不是花自己的钱，那这次一定要把规模办得越大越好，能花多少就花多少。就在这时，门外突然传来一阵急促的呼喊，尼尔猛地推开门闯了进来。希尔维斯特转过头，有些疑惑地问：“怎么了？”尼尔急忙汇报说：“法院那边送来了诉讼文件。”希尔维斯特眉头一皱，反问：“是什么诉讼文件？”尼尔神色紧张地解释：“他已经看过了，内容全都是关于勒索、恐吓还有暴力，而且被起诉的人居然是……”欧菲利亚正琢磨着呢，结果一抬头，整个人直接愣住了。他看着眼前这架势，脑子里全是问号。这起诉书刚送来，欧菲利亚就彻底气炸了。不用问，这绝对是皇太子卡利安干的好事。可旁边的希尔维斯特不仅不帮忙，反而在一旁幸灾乐祸地笑出了声。欧菲利亚气急败坏，质问他到底有什么好笑的。眼看大难临头，他赶紧追问应对办法，谁知希尔维斯特跟两手一摊，直接回了句不知道。欧菲利亚还想套近乎，指望自家老公能帮自己摆平麻烦，结果希尔维斯特根本不吃这一套，冷冰冰的把锅又甩了回来。欧菲利亚这下真急了，他猛拍桌子大喊：“你别光顾着看戏，赶紧帮我想想办法！刚才还说让我放手去干呢。”希尔维斯特却忍不住笑出了声，他慢条斯理地解释自己刚才只是在开玩笑，谁让他的表情实在太好玩了。欧菲利亚咬牙切齿，警告他要是再敢拿自己寻开心，他可真要离家出走了。希尔维斯特倒是一点都不慌，他笑着安慰道：“大不了花重金请个靠谱的律师，到时候交点罚款用钱摆平就行。”欧菲利亚一听，觉得这总比去坐牢要强，可他转念一想，突然觉得哪里不太对劲，堂堂贵族世家怎么可能留下交罚款的案底？为了家族的名誉，肯定会想方设法把这事压下去。还没等他想明白，希尔维斯特突然笑着开口：“那我就提前恭喜你了，这可是破天荒头一遭，你要成为帝国历史上第一个被公开起诉的贵族。”这下欧菲利亚彻底崩溃了，他绝对不能接受这种丢脸的事。毕竟他原本的计划是想借着建孤儿院的机会，给自己立一个善良有爱心的新人设。可要是这起诉书一公开，他直接就成了贵族圈里的反面教材，那之前所有的努力可就全都打水漂了。不行，绝对不能坐以待毙，他必须得主动出击了。既然对方不给活路，那就只能使出最后的王牌了。为了解决这次的起诉危机，他直接来到了风暴的中心。大门推开的那一刻，所有人的目光都聚了过来。欧菲利亚盛装出席，强大的气场瞬间镇住全女仆，恭敬地在前面带路，请欧菲利亚往里走。欧菲利亚微微一笑，大方地跟了上去。他忍不住在心里嘀咕，这待遇跟之前比真是天差地别。看来利森家族的印章信件威力确实够大，不过一想到拿到这封信的过程，他就觉得有点丢人。当时自己可是求了希尔维斯特好久，那家伙才勉强答应的。就在这时，前面突然传来动静，欧菲利亚抬头一看，整个人直接愣住了。真是冤家路窄，居然在这里碰到了那个守卫。守卫显然也没想到会在这遇见他，最后还是带路的女仆打破了尴尬，请欧菲利亚先进去。守卫居然主动让开了路，这态度简直是180度大转弯。看来希尔维斯特之前的警告确实起到了作用。欧菲利亚冷笑一声：“你真该觉得庆幸，要是换做以前的我，可没这么容易放过你。”欧菲利亚
直接迈步走进了会客室。不过这屋里的摆设未免也太寒酸了点。按理说接待客人的地方最能看出主人的面子，可这桌上居然落了这么厚一层灰。说好听点是朴素，说难听点就是根本没把它放在眼里。这到底是谁的主意？难不成是芙蓉在背后搞鬼？这事还真说不准。在原著小说里，芙蓉一直是个勤俭持家的人，从来不追求什么奢侈的生活。欧菲利亚忍不住怀疑，这难道也是芙蓉装出来的，故意表现得跟其他贵族小姐不同，好让自己显得又无害又善良？不行不行，欧菲利亚赶紧打消这个念头，不能总把人往坏处想。可经历了这么多事，他实在没办法不疑神疑鬼。就在这时，外面传来一阵脚步声，卡利安一脸嫌弃的开口：“真不敢相信，我居然又得看到你这张烦人的脸。”欧菲利亚却不以为意，他微微一笑：“好久不见了，殿下。”他心里忍不住吐槽，真是个没礼貌的蠢货。不过既然对方态度这么差，那自己也没必要客气了，反正他手里还握着致命的王牌。卡利安有些不耐烦地打断他：“行了，别再这假惺惺的客套了，直接说正事吧。如果你来这里是为了求我撤销诉讼的话，那你现在就可以滚了。”欧菲利亚听完反而笑得更开心了，他故作苦恼地叹了口气：“哎呀，这可怎么办呢？我今天来这里刚好就是为了跟你说这件事的。”卡利安态度坚决，他转过身去，冷酷地重申：“我再说一次，我是绝对不会撤销诉讼的，就算今天世界末日也一样。”欧菲利亚叹了口气，觉得对方这话说得太绝对了，他慢悠悠地坐下，接着抛出了自己的筹码，说自己甚至把前皇后的信都交出来了。听到这句话，卡利安整个人都愣住了，他急切地追问：“这封信到底是怎么落到他手里的？”卡利安接着说，自己收到信之后就一直在暗中调查，结果却什么线索都没查到。欧菲利亚这才恍然大悟，难怪这家伙前阵子一点动静都没有，原来心思全都花在查这封信上面了。卡利安咬牙切齿地追问：“你到底是从哪弄到这封信的？又是怎么把它偷出来的？”欧菲利亚听完忍不住笑出了声，他叹了口气，慢悠悠地说道：“我自然有我的办法能拿到它，不过你觉得我会告诉你吗？”卡利安被他这副态度彻底激怒了，他气得直咬牙，却又拿他没办法。欧菲利亚可没打算就这么收手，他突然伸出手去，接着抛出了一个更重磅的消息。他笑着告诉卡利安：“而且你最好知道一件事，其实我手里还有另外一封信。”卡利安一听，整个人都紧绷起来，他有些迟疑地问：“难道你今天把那封信也带过来了？”欧菲利亚慢条斯理地吃着点心，他头也没抬地回答：“我现在身上可没带。不过……”他接着抛出诱饵：“只要你撤销诉讼，我立刻就把信给你。”卡利安显然没那么容易上当，他冷冷地反问：“我凭什么相信你？你今天连一点能证明真伪的证据都没带过来。”欧菲利亚叹了口气，做事要放弃。既然你这么不信任我，那这笔交易就算了吧。眼看他要走，卡利安这下有些坐不住了，他冷冷地开口：“如果我用皇室的命令来压你呢？”不过卡利安也知道，光靠威胁是拿不到信的，于是他抛出了自己的底线：“只要你答应1个月内不跨出家门一步，我就同意撤销这次的诉讼。”这条件一出来，事情可就变得有意思了。卡利安补充道：“这是我唯一的条件，没有任何商量的余地。你肯定也不想受到法律的制裁，不如就这样私下解决。”欧菲利亚听完有些动摇，不得不承认对方说的确实有道理。卡利安紧接着又加了一条：“而且你必须保证，绝对不能把这个命令泄露出去。”欧菲利亚却觉得有些好笑，反问他：“我凭什么要答应你？就算能免受法律的惩罚，可一旦被别人知道自己是被皇太子私下处罚了，那些爱嚼舌根的贵族们指不定要在背后怎么议论他呢？”卡利安冷哼一声：“你什么时候开始在乎面子了？”这话一出，欧菲利亚差点没气乐了。怎么希尔维斯特之前也说过一模一样的话？这两个男人是私底下联手了吗？不过他还是强装镇定地回答：“就从现在开始。”卡利安只能妥协，答应替他保守这个秘密。欧菲利亚表面上道谢，心里却早就乐开了花。既然交易达成，欧菲利亚直接站起身准备离开，说自己1个月后会把信送来。卡利安这下又懵了，不明白为什么要等1个月。结果欧菲利亚直接开始装可怜，说自己因为接到了皇室的命令，这1个月都不能出门，真是太让人难过了。卡利安听完差点气得背过气去，这女人居然用他刚刚提的条件，反过来将了他一军。卡利安在后面气得大喊：“欧菲利亚，这女人居然敢耍他，简直是胆大包天！”欧菲利亚却根本不在乎，得意地笑了笑。这一局他赢得很彻底。看着卡利安那张气到变形的脸，欧菲利亚心里别提有多痛快了，这感觉简直太棒了。不过冷静下来之后，他又开始有点犯嘀咕，要是就这么拍拍屁股走了，那家伙以后指不定的怎么恨他呢？要是真把人给逼急了，对自己可没什么好处。万一卡利安一怒之下直接找人把他给解决掉，那可就彻底玩完了。欧菲利亚想了想，觉得还是别把人逼得太绝，免得这家伙以后狗急跳墙。他转过身，笑着对卡利安说：“转念一想，我还是给你一个有用的情报吧。”卡利安有些警惕地问：“什么情报？”欧菲利亚慢悠悠地开口：“其实还有第3封信，也就是前皇后的最后一封信，现在就在这皇宫里。”这话一出，卡利安彻底坐不住了，他沉声追问：“你到底是谁？为什么会知道我母亲信件的下落？”欧菲利亚微微行了个礼，笑着说出那个名字：“告诉我这件事的人，正是前皇后玛格丽特本人。”听到这个回答，卡利安整个人都僵在了原地，这怎么可能？欧菲利亚可没打算留下来看他发呆，转过身得意地留下一句：“那我就先告辞了，下个月见。”卡利安脑子里一片混乱，
他怎么也想不通，为什么自己的母亲会把这么重要的秘密告诉这样一个声名狼藉的女人，这背后到底还藏着什么秘密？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语气里满是嘲讽：“我亲爱的妻子，听说你特意跑去找皇太子，就为了换一个禁足令，你居然还挺高兴。”欧菲利亚赶紧解释，可他撤销了诉讼，而且答应了不会说出去。希尔维斯特冷笑一声：“你居然相信他？”欧菲利亚有些不服气，反正被禁足的又不是你，这能有什么问题？希尔维斯特的脸色沉了下去，问题大了去了，这代表丽森公爵夫人向皇太子低头了，服从法院的判决和听从皇太子的命令，这完全是两码事。接下来的麻烦事怕是少不了，得赶紧让人提前做好准备。欧菲利亚心里觉得委屈，自己明明已经尽力选了最好的办法，这家伙怎么就不能好好说话呢？不过事已至此，被禁足1个月总比去坐牢强。可希尔维斯特接下来的一个问题却把他给问住了，这1个月在庄园里打算干点什么？欧菲利亚一听直接愣了，反问自己为什么要待在庄园里。这下轮到希尔维斯特傻眼了，不是说好要禁足吗？欧菲利亚理直气壮地表示，自己还有一堆建孤儿院的筹备工作要忙，选址、调研、了解需求，哪一样不需要出门？他可没打算因为一道命令就乖乖被关在家里。希尔维斯特听完，嘴角微微上扬，既然这样，那我可就放心了。他接着调侃道：“那就祝你接下来的计划顺利，拿出你作为丽森公爵夫人该有的气势来。”欧菲利亚一听话，心里顿时有些犯嘀咕，这家伙到底是什么意思？希尔维斯特收起笑意，语气变得认真起来：“我是想告诉你，以后你想做什么就去做，不用去管皇太子怎么想，更不用在乎别人的眼光，按照你自己的心意去过你想过的生活。毕竟人生只有一次，这才是你面对生活该有的态度。”欧菲利亚突然意识到一件事，希尔维斯特之所以支持他，并不是为了什么家族名誉，而是单纯不希望他被规矩束缚。这突如其来的温柔，反而让他有些不知所措。希尔维斯特察觉到异样，转过头关切地询问他是不是不舒服。欧菲利亚赶紧摇头否认，有些无奈地笑了笑，坦白自己其实是有点害怕，毕竟想要完全按照自己的心意生活，在这个世界上谈何容易。其实欧菲利亚心里一直有个坎，她害怕自己哪天一睁眼又回到了冰冷的病床上，所以才会这么焦虑。希尔维斯特突然问他：“你到底在害怕什么？”欧菲利亚还没反应过来，就被希尔维斯特一把拉了过去。希尔维斯特看着他，认真地说道：“不管别人怎么说，你都是丽森公爵夫人，没人能伤害你，你只要记住这一点就够了。这也是我的想法。”欧菲利亚心里很清楚，希尔维斯特这么做大概率只是想利用他，但那又怎样呢？只要能达到目的，他根本不在乎被利用。不管这个男人到底有什么企图，他都决定顺水推舟，彻底放飞自我，去过自己想过的生活。说干就干，没过多久，欧菲利亚就换上便装出了门。看着眼前热闹的街景，他整个人都兴奋起来。既然达成了协议，那建孤儿院的第一步计划也该正式提上日程了。热闹的集市上人来人往，艾琳整个人都懵了，她怎么也想不通，自己怎么就稀里糊涂地陪着公爵夫人来到了这种地方。更让她感到奇怪的是，夫人最近的言行举止实在是太反常了，和以前那个高高在上的样子相比，简直判若两人。艾琳脑海中浮现出以前的画面，那时候的欧菲利亚动不动就发脾气，只要有人稍微惹得她不顺心，迎面砸过来的杯子就能把人砸得头破血流。当时的欧菲利亚居高临下，冷冷地质问手下是不是也在瞧不起他。突然一声呼唤，把艾琳拉回了现实。欧菲利亚笑着递过来一个果子，温和地招呼他尝尝。这下艾琳更害怕了，以前那个动辄打骂的女人，现在居然对着自己笑，这反差简直让人毛骨悚然。不过欧菲利亚没心思管他怎么想，他正盘算着孤儿院的选址，当务之急是先找到那个关键的孩子。在原本的故事里，那孩子15岁就展现出惊人天赋，未来更是会成为帝国的英雄。原著中是芙蓉因为看到他偷面包，心生怜悯，才决定建造孤儿院。欧菲利亚心里很清楚，自己作为反派角色，可没有女主角那种好运气，所以他必须先一步把孤儿院建起来，好让那个孩子主动找上门。看着艾琳浑身紧绷的样子，欧菲利亚突然反应过来，这丫头大概是怕自己又动手打他。欧菲利亚叹了口气，有些无奈地开口：“艾琳，虽然现在说这个有点晚，但我还是要向你道歉，以后我绝对不会因为心情不好就动手打你了，我向你保证。”听到这话，艾琳有些不敢置信地看着他，甚至紧张地问夫人是不是生病了。艾琳越说越委屈，嘟囔着现在的夫人比以前更可怕了，不仅突然变得节俭，今天还穿得这么朴素，甚至还张罗着要建孤儿院。这反常的举动让艾琳忍不住怀疑自家夫人是不是得了什么绝症。欧菲利亚赶紧大声否认，解释自己只是想重新做人，以后多做点好事而已。看着艾琳下意识地往后躲，欧菲利亚并没有生气，反而温柔地帮她整理起衣领。欧菲利亚有些自责地开口：“你现在不相信我，这确实都是我的错。”接着他帮艾琳系好胸前的丝带，认真地承诺道：“这次我是认真的，我以利森家族的名义起誓，以后绝对不会再随便欺负人。这找地方建孤儿院，真比想象中还要难，而且皇太子的禁足令也让人心里直打鼓，要是被熟人认出来，可就穿帮了。”艾琳在后面紧赶慢赶，结果街上人挤人，她一个没站稳，直接被路人撞倒在地。还没等他爬起来，街上突然传来一阵骚动。欧菲利亚疑惑地回过头去，整个人瞬间傻了。
前面不远处，一匹受惊的烈马正疯狂地冲过来，而倒在地上的艾琳根本来不及躲开，眼看失控的马匹就要踩上去，艾琳只能绝望地闭上眼睛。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一个身影突然冲了过来，直接将倒在路上的艾琳护在身下。当欧菲利亚看清那个救人少年的模样时，脑海中瞬间闪过原著的剧情，这个一头绿发年仅15岁的少年，不就是未来会成为帝国英雄的西奥吗？谁能想到他们竟然会以这种方式提前相遇？西奥猛地扑了过去，带着艾琳在地上滚了好几圈，险险避开了致命的马蹄。这下摔得可不轻，艾琳疼得直哼哼。西奥吓得赶紧道歉，自责是不是自己撞得太用力。他顾不上身上的疼痛，赶紧询问艾琳有没有受伤。艾琳整个人都懵了，结结巴巴的连声道谢。看到艾琳没事，欧菲利亚总算松了一口气。不过他怎么也没想到，居然会在这里遇到西奥，这简直是意外之喜。欧菲利亚赶紧跑过去查看，艾琳刚想喊出夫人的尊称，就被欧菲利亚小声打断。毕竟在大街上，身份绝对不能暴露。欧菲利亚转过头，真诚地向西奥道谢。可当他看清西奥的伤势，整个人都不好了。西奥的腿上全是血，伤口看着触目惊心。西奥有些不好意思地挠挠头，小声嘀咕着自己只是擦伤。欧菲利亚可不听他逞强，直接拿出随身手帕，温柔地帮他包扎止血。他一边包扎一边叮嘱，必须去医院处理，医药费由他来出。西奥整个人都愣住了，红着脸小声答应。看着眼前听话的少年，欧菲利亚心里只感叹这孩子太乖了。然而温馨的气氛瞬间被打破，欧菲利亚突然反应过来，这辆马车到底是谁家的？怎么敢在闹市区横冲直撞？就在这时，车门吱呀一声被推开，车里的人破口大骂，抱怨为什么突然停车，害得自己撞到了头。听到这个声音，欧菲利亚和西奥警惕地看过去，只见一个衣着华丽的男人走车，居高临下地看着他们，嘴里不干不净地辱骂他们是下贱的蛆虫。欧菲利亚一眼就认出了对方，原来是这个家伙。他直接站起身，冷冷低质问对方，难道不该先确认有没有人受伤吗？伊尔伯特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因沉着脸反问他刚才在对谁说话。欧菲利亚毫无惧色，大声斥责他刚才差点撞死人，既然是贵族，就该拿出贵族该有的样子。他转头冲着旁边大喊，让守卫把这个无理的人抓起来。周围的围观群众吓得不敢出声，现场气氛降到了冰点。伊尔伯特突然冷笑起来，满脸不屑地质问对方到底知不知道他的身份。伊尔伯特的意洋洋地自报家门，宣称自己是赖德家族的次子，而赖德家族正是利森家族的附属贵族。他满脸狰狞的威胁，要是敢跟他作对，下场就是无声无息的消失在小巷里。听到这番狂妄的威胁，欧菲利亚却忍不住笑出了声。伊尔伯特整个人都愣住了，气急败坏地质问他笑什么。欧菲利亚一边笑一边嘲讽，看来利森公爵真是犯了个大错，居然会收这种蠢货当附属贵族。周围的群众开始小声议论，纷纷指责这个贵族太不像话，也有人小声提醒别惹祸上身。听到周围的指指点点，伊尔伯特气得直咬牙，无法容忍自己当众丢脸。他恶狠狠地盯着眼前的西奥和艾琳，直接拔出了腰间的佩剑。这下事情彻底闹大了。欧菲利亚见状也有些吃惊，伊尔伯特歇斯底里的大吼，你们这群无名小卒，刚才就该乖乖被马车撞死。话音未落，他已经挥舞长剑狠狠劈了下去。剑锋呼啸而过，西奥整个人都懵了，根本来不及反应。谁能想到，在这千钧一发之际，欧菲利亚竟然直接冲了上去，用自己的手臂硬生生挡下了这一剑，鲜血顺着他的手臂流淌下来。这一幕把后面的艾琳吓坏了，忍不住惊呼出声。而刚才还嚣张跋扈的伊尔伯特，此时彻底僵在了原地，因为他终于认出了眼前这个女人，那标志性的银色长发和翡翠般的双眸，除了利森公爵夫人欧菲利亚，还能有谁？在传闻中，这位公爵夫人手段极其残忍。哐当一声，伊尔伯特手里的长剑掉落在地，他吓得当场跪倒在地，结结巴巴地向公爵夫人求饶。欧菲利亚冷冷地看着他，问：这下事情算解决了吗？旁边的艾琳急得眼泪直掉，惊呼夫人的伤口太深了。欧菲利亚却像没事人一样，转头关切地询问西奥有没有受伤。西奥整个人都傻了，赶紧摆手说自己没事，接着愧疚地开始道歉。欧菲利亚却温柔地笑了笑，告诉他比起道歉，他更想听一声谢谢。为了救人受点轻伤，这根本不算什么。看着眼前温柔的公爵夫人，西奥的心跳开始莫名加速，连高高在上的贵族都惧怕的女人，此刻却对他展现出如此温柔的一面。在西奥眼里，眼前的女人简直就像天使一样。随着这场闹剧收场，街上很快恢复了平静。可刚一安静下来，欧菲利亚就觉得胳膊疼得厉害，毕竟结结实实挨了一剑。艾琳在旁边急得不行，问他到底撑不撑得住。欧菲利亚只能强打精神，说自己没事。其实易林心里全是疑问，他怎么也想不通，高高在上的公爵夫人怎么会拼命去救一个陌生人。欧菲利亚被问得有些心虚，要不是因为对方是西奥，他根本不会这么冲动。一想到要回公爵府，艾琳的情绪瞬间低落。今天发生的一切必须烂在肚子里，绝对不能让公爵大人知道。看着满脸担忧的艾琳，欧菲利亚心里也泛起嘀咕，这要是真穿帮了，后果简直不敢设想。其实皇太子之前下了禁足令，要是被他知道自己偷偷溜出来，麻烦可就大了。欧菲利亚只能拜托在场的人保密。不过这所谓的拜托，听起来更像是明晃晃的威胁，谁要是敢把今天的事说出去，就诅咒他全家。
艾琳低着头，小声坦白，其实自己之前根本不敢相信欧菲利亚做出的那些承诺，但是现在她彻底改变了想法。艾琳抬起头，甜甜的笑了起来，说自己能感觉得到欧菲利亚是真的变了。看着眼前这个单纯善良的女孩，欧菲利亚心里却猛地揪了一下，一股强烈的负罪感涌上心头。自己明明是带着目的接近她，真的配得到这么纯粹的信任吗？不过，如果这样做能让艾琳不再害怕自己，那也算值了。欧菲利亚微笑着表示，既然对方已经理解，那自己也就不用多解释了。她很感谢对方能这么想。看着眼前温柔的公爵夫人，艾琳的心跳一下子漏了半拍，对夫人的敬意又深了几分。眼看天色不早，欧菲利亚提议赶紧回去，艾琳也连忙答应。可刚一回到公爵府，里面就传来一声惨叫，原来是今天的报纸送到了，上面铺天盖地全是欧菲利亚救人的新闻，甚至说她要改邪归正了。欧菲利亚拿着报纸，整个人都快气炸了。她明明警告过所有人要保密，结果现在全城都知道了。她只盼着卡利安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希尔维斯特直接在一旁鼓起掌来，阴阳怪气的调侃，真得给我们的公爵夫人鼓鼓掌，这一出门就成了报纸上的大红人。欧菲利亚气得直咬牙，你这是在火上浇油吗？希尔维斯特却一脸无所谓，我这是打心底里佩服你，之前不是还挺自信不会被发现吗？欧菲利亚简直要抓狂了，你以为我是自己想出风头的吗？听到这话，希尔维斯特的眼神一下子冷了下去，他冷冷地质问，那你为什么要这么做？这一问直接把欧菲利亚给问住了。希尔维斯特接着逼问，为什么要为了一个不相干的陌生人，甚至不惜让自己受伤？在希尔维斯特看来，这种行径简直愚蠢至极。他冷哼一声，我可不会为了什么行善去冒险，我比谁都惜命。欧菲利亚赶紧解释，那个男孩救了艾琳的命，如果他们两个都死在街上，舆论肯定会对利森家族不利，到时候就算自己建了孤儿院，也只会被人指责虚伪。他这么做纯粹是为了自己的名誉。听到这个解释，希尔维斯特反而笑了，他表示，要是你真因为善良去救人，我反而会很失望。欧菲利亚有些摸不着头脑，希尔维斯特却没再多说，只说他这次的表现确实很符合公爵夫人的身份。临走前，希尔维斯特还破天荒的交代，以后想惹什么麻烦就尽管去惹。随着房门关上，欧菲利亚终于松了一口气。看着报纸上的报道，他心里已经有了盘算，决定让西奥来当孤儿院的代言人。接着便把艾琳叫了进来。另一边，在阴暗潮湿的地牢里，伊尔伯特被狠狠地摔在墙上，疼得直叫唤。希尔维斯特冷冷地俯视着他，你伤了我的妻子。伊尔伯特吓得魂飞魄散，连声求饶，说自己当时根本不知道那是公爵夫人，要是知道绝对不敢动手。但希尔维斯特根本不吃这一套，他慢条斯理地整理着手套，接连抛出致命的问题，你以为我一直不说话是不知道吗？你以为你那点用处能保住你的命，还是你觉得我需要找借口才能除掉你？伊尔伯特彻底吓傻了，他这才意识到自己这次是真的没命活了。原来赖德家族背地里手脚很不干净，不仅长期挪用公款，甚至还偷偷做起了被明令禁止的违禁品生意。更让人没想到的是，他们居然用这些脏钱去巴结皇太子卡利安，这下可算是踩到了希尔维斯特的雷区，光是把他们除名已经远远不够消气了。希尔维斯特冷冷地宣布，从现在开始切断对赖德家族的所有资金支持，至于你，这辈子都别想再踏上帝国的土地。地牢里，伊尔伯特跪在地上，整个人抖得像筛糠一样，他大声求饶，公爵大人，求求您再饶我一次吧。可希尔维斯特根本不为所动，直接一把掐住了他的脖子。希尔维斯特冷笑一声，我可不这么认为，你惹谁不好，偏偏要惹不该惹的人，下辈子记得放聪明点。只听见一声惨叫，地牢里只剩下飞溅的血迹，这下赖德家族是彻底完了。希尔维斯特冷冷地吩咐守卫把尸体处理掉，守卫吓得赶紧答应，是公爵大人。这地牢里的血腥味，连见惯了生死的守卫都受不了。希尔维斯特头也不回地走了出来，外面的天色已经开始变了。在他眼里，只要是他看上的东西，就必须不择手段的拿到手，尤其是欧菲利亚，谁要是敢动他一根头发，那就是自寻死路，没有人能碰属于他的东西，谁都不行。谁能想到西奥居然真的来到了利森府邸，看着眼前这金碧辉煌的建筑，他整个人都懵了，这地方大的简直超乎想象。旁边的女仆想帮他拿包，西奥紧张得赶紧拒绝，他实在想不通，像自己这样的人为什么会被邀请到这里来。就在他心里直打鼓的时候，欧菲利亚走了出来，他微笑着说，哦，你来了，我一直期待着能再次见到你。看着眼前这位高贵美丽的夫人，西奥整个人都看呆了，这下他更不知道该怎么应对了。为了招待这位小客人，欧菲利亚特意准备了精致的甜点，他微笑着招呼道，在正餐准备好之前，先吃点点心吧，要是喜欢哪个随时告诉我。西奥有些受宠若惊，小声的道谢。看着西奥吃东西的样子，欧菲利亚忍不住在心里偷笑，这孩子简直就像一只温顺的小狗。西奥，你等着吧，我会给你提供最好的吃穿住行，用奢侈的生活彻底把你包围，直到你完全离不开这里。欧菲利亚热情的推荐，尝尝这个吧，这可是今天早上刚送来的新鲜水果做的。突然一阵沉稳的脚步声从门外传来，西奥还没反应过来，就听到一声冷冰冰的质问，你们这是在干什么？希尔维斯特沉着脸走了进来，眼神里满是不悦。欧菲利亚赶紧笑着打圆场，说他今天回来的比平时早。西奥更是吓得赶紧行礼，希尔维斯特却根本不买账，指着西奥冷冷地问，这到底是个什么东西？欧菲利亚连忙解释，这可是救了艾琳的恩人，是自己特意请来的客人。可希尔维斯特的眼神冷得像要吃人一样。
欧菲利亚还在试图缓和气氛，抱怨他回来也不提前说一声，不然就能一起招待客人了。希尔维斯特根本不想听这些废话，直接走到西奥面前，强大的压迫感瞬间拉满。欧菲利亚还想招呼大家一起吃饭，结果话还没说完，就被希尔维斯特冷冷地打断了。他表示自己可从来没允许外人进来。这下欧菲利亚彻底懵了，有些不敢相信地问：“难道现在要把人赶出去吗？”西奥在旁边尴尬的不行，希尔维斯特却完全不给面子，冷冷地丢下一句：“要吃改天再吃。”他甚至一脸嫌弃地问：“怎么能指望我和这种人一起吃饭？”这话一出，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愣住了，西奥更是尴尬的无地自容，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这家伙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刻薄？为了不让事情变得更糟，欧菲利亚只能先向西奥道歉，表示自己有些家务事要和丈夫商量。看来今天只能分开用餐了。她觉得必须在希尔维斯特把事情做绝之前，赶紧把两个人隔开。西奥虽然失落，但也只能乖乖答应，表示自己明白。看着西奥那副委屈的样子，欧菲利亚心里也有些过意不去。女仆赶紧走上前，小声的引路：“请跟我往这边走。”西奥低着头道谢，跟着女仆离开了大厅。看着西奥离去的背影，欧菲利亚心里简直要抓狂了，这下全完了，自己好不容易制定的拉拢计划全被希尔维斯特给搅和了。他气呼呼地转过头，死死地盯着希尔维斯特。希尔维斯特冷哼一声，说：“这简直是毫无意义。”欧菲利亚一听就炸了，大声质问他到底什么意思？为什么一回来就故意刁难人，让人家下不来台？希尔维斯特却冷冷地反驳说：“真正奇怪的人是他，居然把一个贫民窟的小子带回家，还指望自己和对方同桌吃饭。”欧菲利亚大声辩解：“那孩子可是救了自家女仆的命，自己这么做只是为了展现善意，做点好事能有什么坏处？”听到这话，希尔维斯特冷笑一声，反问：“真的不会有坏处吗？”他直接逼近一步，这压迫感让欧菲利亚有些慌神，小声问他到底想说什么。希尔维斯特冷冷地盯着他，说他的玩笑开得太过了，或者说他根本就是在演戏撒谎。这下欧菲利亚彻底懵了，问他到底在胡说什么。希尔维斯特冷冷地打断他，说那家伙根本就不是个小孩子，你应该说得更清楚点，他是个年轻男人，而不是什么小男孩。欧菲利亚这下反应过来了，有些不敢置信地问：“难道你这么生气，只是因为他比你想象的要大吗？”希尔维斯特有些恼火，反问：“这有什么问题吗？他已经是个快要成年的年轻男人了，你居然把这种人放进府里，还好意思问我为什么生气？”希尔维斯特冷哼一声：“你带他去见见别人，看看别人会怎么说。”欧菲利亚却觉得这根本没什么，自己只是把人从贫民窟带出来照顾，大家难道不应该夸他做了一件好事吗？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说他根本就一点自觉都没有。欧菲利亚气得不行，让他有话就直说，结果对方根本不理他，直接转身就走，还冷冷地丢下一句自己没胃口在这吃，回房间随便吃点就行。随着房门重重关上，欧菲利亚整个人都快气炸了，这家伙到底有什么毛病？既然他自己都不在这吃，那干嘛非要把西奥赶走？过了一会儿，艾琳急匆匆地跑来汇报，说西奥已经在接待室等着了，不仅洗了澡，还换上了干净的新衣服。听到这个消息，欧菲利亚总算露出了笑容，夸奖艾琳做得好。欧菲利亚随口问了一句，觉得西奥这人怎么样？艾琳一下子红了脸，支支吾吾的夸西奥长得可爱，长大后肯定是个帅哥。结果欧菲利亚冷冷地打断他，说自己问的是性格。艾琳尴尬的直打哈哈，他认真的解释，因为西奥救了自己，所以觉得他很单纯善良，而且他一直在说夫人的好话。谁知道欧菲利亚听完，语气直接冷了下去，冷冷的反问：“难道说好话就代表单纯吗？”这可把艾琳吓坏了，赶紧道歉说自己说错话了。欧菲利亚却拍了拍他，说：“不是这样的。”他赞同的表示：“你说的对，西奥确实很单纯。”艾琳听得一头雾水。欧菲利亚接着解释，正因为他单纯，才显得更加难得。毕竟贫民窟的很多人都亲眼看到他坐上了利森家族的马车，只要这个被救的男孩住进公爵府，大家就会觉得报纸上登的都是真事。他确实是拼了命去救一个贫民窟的孩子，这可是个千载难逢的好机会，正好可以彻底洗白他以前的坏名声。欧菲利亚推门走进来，温柔地问西奥等了很久吗？西奥吓了一跳，赶紧摆着手解释，说自己也是刚到，一点都没久等。看着眼前换上干净衣服的西奥，欧菲利亚有些出神，没想到这孩子稍微打扮一下，竟然这么好看。欧菲利亚主动为刚才的事道歉，说希尔维斯特说话太重，让他受惊了。西奥有些局促地低下头，小声说自己能理解公爵大人的反应。欧菲利亚笑了笑，提议开始谈正事，结果西奥却突然打断他，说自己有一件更重要的东西要送给他。西奥就这么把包裹递了过来，态度还挺诚恳。欧菲利亚显然没料到这一出，这里面装的到底会是什么？马车摇摇晃晃的前进，西奥一路上心乱如麻，脑子里全是旁人的闲言碎语。大家都说那个女人是可怕的魔女，救她绝对是别有用心，甚至可能拿她当祭品。毕竟谁会无缘无故去救一个穷小子？西奥心里也开始犯嘀咕，难道他真的只是想利用自己？可一想到他拼命救下自己的画面，他又觉得没那么简单。欧菲利亚接过包裹，有些不敢相信地看着西奥，这是给我的礼物吗？西奥有些局促地解释，这并不是什么贵重东西，只是因为自己连累他受了伤，心里实在过意不去。
欧菲利亚小心翼翼地拆开包裹，里面竟然是一些捣碎的草药。她有些好奇地询问：“这是你亲手做的吗？”西奥不安地低下头，说自己没有钱买现成的药，只能去山上采草药来做。可话刚说完，西奥又突然反应过来，堂堂公爵府怎么可能会缺这种粗糙的草药？他慌乱地摆着手，如果不需要，随时可以扔掉。这药虽然效果很好，但肯定比不上府里的名贵药材，自己真是太蠢了。看着西奥手足无措的样子，欧菲利亚不仅没有嫌弃，反而做出了一个出人意料的举动。欧菲利亚直接把草药敷在伤口上，微笑着说自己更喜欢新鲜草药，还温柔地感谢他的关心。这一幕直接让西奥看呆了，他怎么也想不通，眼前这个温柔善良的人怎么会被外面传成可怕的魔女，心里顿时为先前的防备感到羞愧。可他哪里知道，欧菲利亚表面上笑嘻嘻，心里其实早就疼得直抓狂，这草药的刺激性简直难以忍受。等这阵疼劲过去，欧菲利亚赶紧转移话题，招呼西奥坐下谈正事。他收起笑容，认真地看着西奥，问他知不知道自己被请来的真正原因。西奥摇了摇头，表示并不清楚。欧菲利亚深吸一口气，终于说出了自己的计划。他打算建一座孤儿院。欧菲利亚端起茶杯，慢条斯理地解释自己那天出门就是为了给孤儿院选址。接着他抛出了诱人的条件，如果西奥愿意，他希望西奥能留下来，成为这家孤儿院的代言人。西奥一听，整个人都慌了，连连摆手拒绝，说这简直太荒谬了，自己只是个无名小卒。他越说越焦急，甚至开始数落自己的缺点，说自己不仅没用，而且还特别能吃，根本不可能担此重任。看着西奥慌乱的样子，欧菲利亚在心里暗自琢磨，原来这位未来的大英雄小时候居然这么自卑。为了打消他的顾虑，欧菲利亚主动握住他的手，温柔地安慰他不用担心。他微笑着表示，只要有他的支持，他就绝对有这个资格。欧菲利亚叹了口气，觉得西奥这孩子真是太固执了，要是换做别人，早就高高兴兴地答应了。好在西奥答应留下来考虑几天，欧菲利亚心想，自己必须在这几天里想出一个让他无法拒绝的条件。就在他暗自琢磨的时候，走廊里突然传来一阵急促的脚步声，来人一边跑一边大喊着夫人。欧菲利亚有些疑惑地转过头，发现来人是尼尔，平时可没见他这么慌张过。尼尔顾不上喘气，急忙汇报说那个人来了。欧菲利亚一头雾水，追问到底是谁来了。尼尔咽了口唾沫，说出了那个让人头疼的名字——皇太子卡利安。欧菲利亚主动走上前打招呼，有些意外地表示：“殿下怎么突然来了？连个招呼都不打。”卡利安转过头，眼神冷得像要结冰，反问他觉得自己为什么会来。气氛瞬间降到了冰点。卡利安冷冷地表示，这一切肯定都在他的计划之中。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懵了，完全不知道他在说什么。卡利安却觉得他是在装傻，冷笑着问他达成目的的感觉怎么样。还没等欧菲利亚反应过来，卡利安直接丢下一句：“皇帝陛下要见他。”听到皇帝要召见自己，欧菲利亚一下子懵了，他怎么也想不到自己居然会被帝国的主宰盯上。其实这位皇帝陛下早就对欧菲利亚了如指掌，这不仅是因为他在外面的恶名，更因为已故的皇后生前非常宠爱他。在皇后去世后，欧菲利亚一直胡作非为，可最近他却突然像变了个人一样，开始到处做善事。这种反常的举动立刻引起了皇帝的怀疑。皇帝冷笑一声，下令让人去彻底调查。希尔维斯特正走在走廊里，女仆艾琳就急匆匆地追了上来。希尔维斯特眉头一皱，第一反应就是欧菲利亚是不是又惹祸了？可伊琳接下来的话却让他彻底变了脸色。原来是皇太子卡利安突然找上门，而且现在正和欧菲利亚在一起。卡利安越说越起劲，非说欧菲利亚是故意违抗禁足令，好在关键时刻露脸，收买人心，甚至连皇帝被惊动都在他的算计之中。这番脑补直接把欧菲利亚听傻了，这人戏怎么这么多？不过转念一想，皇帝要见他，这说不定是个好机会。只要能搞定皇帝这个大靠山，那他改变悲惨结局的计划可就容易多了。这波主动送上门的机会，他绝对不能放过。欧菲利亚正琢磨着怎么利用这次面见皇帝，可卡利安一看到他这副表情，心里顿时警铃大作，更加确信这个女人城府极深，一切都在他的算计之中。卡利安冷哼一声，直接泼了盆冷水，说他高兴得太早了，因为自己绝对会阻止他去见皇帝。欧菲利亚有些不解地反问，难道帝国的公民连请求面见的权利都没有吗？卡利安理直气壮地表示，只有品行端正的人才有这个资格，而他根本不配。欧菲利亚有些无奈，试图跟对方讲道理，说殿下，您自己不就是最好的证明吗？您手里拿的证据不就说明了我的清白吗？卡利安根本听不进去，咬定这肯定又是他精心策划的阴谋，毕竟这种事他绝对干得出来。欧菲利亚这下也有些急了，质问他难道自己会为了演一出戏，就拿贫民窟孩子的性命去冒险吗？卡利安被对得哑口无言，气得整个人都不对劲了。还没等欧菲利亚反应过来，卡利安竟然直接动了手。卡利安冷笑着表示，你迟早会露出真面目。卡利安原本想直接制服欧菲利亚，可当他一把抓住欧菲利亚的手腕时，却突然愣住了。因为在拉扯中，欧菲利亚衣袖下的伤口直接露了出来，那上面还敷着粗糙的草。卡利安下意识地松开手，整个人往后退了一步。他怎么也没想到，这个看似嚣张跋扈的女人身上居然带着伤。欧菲利亚冷冷地瞪着他，根本不想解释。卡利安却根本不信，冷笑着嘲讽他，说他为了演这出戏，居然连自残这种手段都用上了，简直丢尽了贵族的脸。欧菲利亚反问他，贵族身份难道就这么重要吗？在他看来，这道伤疤是他救人留下的勋章，这就足够了。
这番话一出，卡利安彻底没话说了。他怎么也没想到，这个传闻中恶毒的女人居然能说出这种话。难道这个女人真的变了？但这个念头刚冒出来，就被他自己给掐断了。他警告自己绝对不能心软，要是这会儿放松警惕，迟早会被这女人在背后捅一刀。为了守护的人，他绝对不能被这个女人的伪装给骗了。欧菲利亚可没心思陪他在这耗着，转身就准备离开，问他是不是已经谈完了。卡利安赶紧把人叫住，说事情还没完呢。接着他抛出了一个疑问，问欧菲利亚为什么一直不回自己的信。这下轮到欧菲利亚懵了，他根本就没收到过什么信。看到欧菲利亚这个反应，卡利安无奈地叹了口气，看来信早就被人给拦下来了。他直接逼了上来，当场给欧菲利亚下了最后通牒，以后老老实实待着，绝对不能再踏出大门一步。要是再敢违抗命令，他绝对会找各种罪名，直接把他关进大牢。面对这种威胁，欧菲利亚倒是一点没慌，反而顺从地答应了，说自己以后不出门就是了。为了表示诚意，他甚至主动伸出手指，要跟这位皇太子拉钩发誓。这一下直接把卡利安给整不会了，他哪见过这种套路？卡利安红着脸一把甩开手，气急败坏地质问他，那刚才的事情又该怎么算？欧菲利亚直接反问，你刚才突然拽我胳膊，现在还疼着呢，难道我做什么都要向你汇报吗？这一下直接把卡利安给噎住了。卡利安气急败坏地大喊，欧菲利亚！欧菲利亚却一脸无辜地问，殿下怎么了？卡利安自讨了个没趣，叹了口气说算了，转身就准备离开。可还没等他迈开步子，希尔维斯特就急匆匆地赶了过来，大喊着欧菲利亚的名字。看到希尔维斯特出现，卡利安也有些意外。希尔维斯特冷着脸质问，殿下怎么不打招呼就来了？卡利安也毫不示弱地反问，我来这里难道还要经过你的允许？这俩人一碰面，火药味一下子就上来了。希尔维斯特冷冷地看着对方，说换做平时自己绝不善罢甘休，但看在对方是皇太子的份上，这次就先原谅他了。卡利安一听直接气笑了，这简直是天大的笑话。一旁的欧菲利亚看着这剑拔弩张的两人，心里也是捏了一把汗。卡利安懒得再纠缠下去，没好气的表示自己本来就要走了，反正和欧菲利亚的话也已经说完了。临走前，卡利安还特意回头看了欧菲利亚一眼，欧菲利亚被这一眼看得心里发毛。卡利安冷冷地丢下一句话，别忘了之前的承诺。卡利安丢下警告后直接转身离开。欧菲利亚心中暗暗发誓，下一次自己绝不会再手软。希尔维斯特突然拉起欧菲利亚的手，语气里满是心疼，质问他受伤了为什么不早说。欧菲利亚有些无奈，解释这是之前就艾琳时留下的。希尔维斯特的眼神瞬间冷了下去，你明明说过不会为了当好人去拼命，结果却还是把自己伤成这样。欧菲利亚赶紧辩解，当时那个歹徒拿着匕首太危险了，自己要是不出手，孩子可能就没命了。希尔维斯特无奈的叹气，表示会找最好的治疗师来帮他处理，保证不留下任何疤痕。可听到要治疗，欧菲利亚却下意识地缩了一下手。欧菲利亚连忙摆手拒绝，表示不用特意请治疗师。希尔维斯特直接愣在原地。欧菲利亚心里很清楚，这伤口虽然不深，但面积不小，要是任由它自然愈合，肯定会留下疤痕。身为贵族小姐，身上带疤免不了要被指指点点，但她根本不在乎，因为这道伤疤就是最好的证明，证明她拥有健康的身体，也有能力去保护别人。希尔维斯特当场戳穿了他的小心思，笑着调侃他不肯治疗，其实是想留着伤疤到处炫耀，不仅利用贫民窟的孩子立人设，连自己的身体都能当筹码，这手段确实让人佩服。欧菲利亚彻底无语，自己好不容易立起来的英雄形象，怎么到了这家伙嘴里就成了心机女的手段？希尔维斯特有些好奇，问他到底答应了皇太子什么？欧菲利亚一脸轻松，说对方只是不让他再出门了。希尔维斯特有些怀疑，问他是不是真的打算听话。欧菲利亚无奈解释，当时那种情况，自己要是敢说个不字，脑袋怕是都要保不住了。不过他很快想起了什么，笑眯眯地凑到希尔维斯特跟前，问他还记不记得之前的约定，只要皇太子来找他或者写信，希尔维斯特就要给他发奖金。希尔维斯特彻底无语，问他是不是现在就想要钱。欧菲利亚理直气壮，说好的承诺怎么能反悔呢？这波趁火打劫，直接把希尔维斯特整不会了。希尔维斯特有些无奈，吐槽他现在真是掉进钱眼里了。不过他还是答应，回头就让手下送钱。欧菲利亚高兴坏了，连声谢恩。希尔维斯特问他还有没有别的事，欧菲利亚这才提醒他，皇帝现在正盯着自己呢。听到皇帝两个字，希尔维斯特有些意外，低声嘀咕了一句那个疯子。随后他叮嘱欧菲利亚，要是皇帝召见，一定要第一时间告诉他，他要作为丈夫陪同一起去皇宫。欧菲利亚心里跟明镜似的，这家伙非要跟着去皇宫，肯定是为了他自己的利益。欧菲利亚直接转过身去，一口回绝，觉得根本没这个必要。要是希尔维斯特跟着去，反而会分散皇帝的注意力，他希望得到皇帝全部的关注。希尔维斯特提醒他，皇帝的脾气非常差，凭他一个人根本应付不来。欧菲利亚却自信满满，表示自己的脾气也同样不好惹。希尔维斯特直接抛出诱饵，问他如果自己付一笔陪同费，他是不是还要拒绝？欧菲利亚反问他，难道去见皇帝自己还得收他的钱吗？就不能想个更聪明点的借口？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不得不承认，这女人的谈判技巧确实见长了。转眼到了第二天，欧菲利亚伸了个懒腰，觉得皇太子的禁足令其实也没那么糟糕，至少自己的小目标已经达成了。今天天气格外好，他刚拉开窗帘，女仆艾琳
就急匆匆的在门外呼唤。这公爵府大的离谱，欧菲利亚每次闲逛都觉得自己像在梦游仙境。不过这里到处都是宝贝，对他这个财迷来说简直就是天堂。欧菲利亚在日记里写着，他随口提了一句今天打算去西馆转转，结果正在帮他梳头的艾琳整个人都慌了。欧菲利亚有些纳闷，难道自己连去西馆的权利都没有？艾琳赶紧摆手否认，随后吞吞吐吐的交代，原来西馆是希尔维斯特住的地方，而且那里被列为了绝对禁区，除了公爵本人，任何人都不准靠近。艾琳越说越害怕，说要是谁不小心靠近了西馆，绝对会被狠狠惩罚。欧菲利亚听完不仅没害怕，反而来了兴致，没想到府里还有这种地方。艾琳赶紧转移话题，提议带他去南馆看名画，可欧菲利亚根本不吃这一套，她嘴角微微上扬，露出一抹坏笑，因为在她看来，能让自家丈夫吃瘪生气，可是她最大的乐趣。欧菲利亚顺着线索一路找了过来，眼前的景象却让她大吃一惊。这地方杂草丛生，遍布蛛网，简直就像个荒废已久的鬼屋。希尔维斯特平时那么讲究干净，怎么会允许府里有这种地方存在？这反常的举动显然藏着不可告人的秘密。既然已经走到了这里，那就只能进去一探究竟了。随着沉重的铁门被缓缓推开，迎面扑来的是积攒多年的灰尘，别管内部比外面还要破败荒凉。欧菲利亚顺着楼梯往里走，试图寻找这里的秘密。一幅巨大的画像突然挡在面前，画上的女人留着乌黑长发，容貌极其美丽。欧菲利亚正看得出神，身后却突然传来急促的脚步，紧接着一个愤怒的声音在大厅炸开：欧菲利亚！欧菲利亚猛地转过身，发现希尔维斯特正站在不远处，整个人气喘吁吁。希尔维斯特冷冷地质问：你到底在这里干什么？欧菲利亚有些心虚，小声嘀咕说自己只是太无聊了，随后试探着问：你生气了吗？希尔维斯特一口否认，可他那冰冷的表情，傻子都能看出怒火。他冷声催促这里不能多待，让欧菲利亚赶紧跟他出去。欧菲利亚却站在原地没动，指着墙上的画像追问：那是前任公爵夫人，也就是你的母亲吧？为什么要特意把画像藏在这里？听到这个问题，希尔维斯特的脸色彻底阴沉下来，冷冷地丢下一句：这不关你的事。欧菲利亚有些不服气，反驳说自己可是他的妻子，难道连知道这些的权利都没有吗？希尔维斯特突然逼近他，语气冷得像结了冰。欧菲利亚，这世上有很多事是你不需要知道的。希尔维斯特紧紧盯着欧菲利亚，质问他听懂了没有。说完，他直接转身，冷冷命令欧菲利亚立刻离开，并警告他以后别再踏进这里一步。看着希尔维斯特决绝离去的背影，欧菲利亚有些回不过神来。这家伙以前有这么防备过吗？在他的印象里，希尔维斯特一直是个狡猾的家伙，今天怎么反应这么大？欧菲利亚一边思索一边往回走，结果一个没注意，脚下突然踩空，整个人瞬间失去平衡，往后倒去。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一只手突然伸过来，死死拉住了他。伴随着一声巨响，希尔维斯特死死把欧菲利亚护在怀里。等动静停下来，希尔维斯特急忙询问他有没有受伤。欧菲利亚摇了摇头，小声向他道谢。可等他反应过来，才发现两人的姿势无比暧昧，他整个人都趴在希尔维斯特身上，手还按在对方的胸口。尴尬的气氛瞬间弥漫开来。欧菲利亚手忙脚乱地解释，自己真的只是不小心摔倒的。希尔维斯特倒没有生气，只是淡淡的回了句没事。欧菲利亚赶紧爬起来道谢，一边解释这纯属意外，让他千万别往心里去。希尔维斯特看着他，有些无奈的提醒：咱们现在的姿势是不是有点不合适？欧菲利亚红着脸连声附和。等两人好不容易站起身，气氛依然有些微妙的尴尬。希尔维斯特有些不自然地移开视线，小声说了句：只要你没受伤就好。看着他这副有些扭捏的样子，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愣住了，这家伙居然也会害羞。艾琳有些担心地询问：是不是身体不舒服？欧菲利亚有气无力地摆摆手说没事，可实际上他脑子里全乱套了，满脑子都是刚才希尔维斯特害羞的反应。那家伙刚才的表情简直比情窦初开的毛头小子还要夸张，连带着让他也跟着尴尬的不行。欧菲利亚越想越觉得不对劲，这家伙平时明明那么狡猾，今天怎么突然转了性？要是再这么折腾几次，他好不容易下定决心要离婚的念头，怕是就要动摇了。可要是离不成婚，继续留在这个反派身边，那他的下场绝对会很惨。欧菲利亚心里很清楚，要是原著剧情彻底崩坏，他就真没办法掌控自己的未来了。他转头询问艾琳，皇太子的禁足令是不是下周到期？艾琳连忙点头说是的。欧菲利亚若有所思，看来自己得抓紧时间出门一趟了。而另一边，希尔维斯特正看着手里的信件出神，尼尔在旁边轻声唤他，才让他回过神来。尼尔有些好奇，他到底在想什么？希尔维斯特收起信件，淡淡回了句没什么，示意尼尔继续汇报。尼尔叹了口气，询问他有没有收到二皇子的来信，甚至开玩笑猜测那位殿下是不是出事了。毕竟二皇子去了最危险的北方，去镇压那些难缠的魔物。希尔维斯特吩咐手下尼尔，一旦收到二皇子的来信，必须立刻汇报。不过比起远在北方的二皇子，希尔维斯特现在更在意的是家里那位夫人的反常举动。他看着桌上的文件，突然询问尼尔，最近有没有发现什么不对劲？最近这段时间，欧菲利亚居然一次都没去过黑魔法实验室，这对于一个黑魔法师来说，简直太不正常了。尼尔倒觉得这是好事，猜测夫人只是3分钟热度，已经玩腻了。可希尔维斯特却觉得心里不踏实，他担心欧菲利亚是在故意示弱，万一他在暗地里折腾禁忌魔法，到时候连他也保不住他。尼尔直接建议，要是他真敢乱来，
正好有借口把他赶出公爵府。希尔维斯特却陷入了沉默。现在的欧菲利亚让他觉得越来越陌生了。以前的欧菲利亚根本连碰都不让他碰一下，现在的变化实在太大了。他甚至怀疑这女人是不是被雷劈了。毕竟前阵子下暴雨的晚上，他确实一个人跑出去。更让他介意的是，欧菲利亚之前居然理直气壮地质问他，说自己是他的妻子，难道连知道真相的权利都没有吗？这根本不像他会说的话。希尔维斯特看着手里的报告，决定必须查清楚他的真实意图，免得哪天被他从背后捅一刀。可一闭上眼，脑子里全是刚才摔倒时的画面。他怎么也想不到，自己居然会在欧菲利亚面前脸红。不管这女人在玩什么把戏，属于她的东西只能由她自己来决定。虽然当初是他随口提的建议，但没想到欧菲利亚还真在努力配合。不过好在皇太子现在已经被芙蓉给迷住了，希尔维斯特根本不在乎欧菲利亚能不能真的勾引成功，他要的只是一个借口。只要皇太子的名声彻底臭了，他就能顺理成章地把二皇子扶上帝位。无论如何，他都要让二皇子当上皇帝，因为只有这样，他一直以来的心愿才能实现。欧菲利亚这回还真出门了，艾琳心里直打鼓，小声问：“这到底是要去哪儿？这巷子瞧着也太危险了。”欧菲利亚道：“是一点不慌，笑着让艾琳放宽心。其实大家都快忘了，欧菲利亚可是个黑魔法师，更何况希尔维斯特早就暗中派了人保护他们，他根本没什么好怕的。为了能在这个世界自保，他必须得尽快把这门手艺重新捡起来。”正琢磨着，艾琳突然指着前面喊了起来，说找到了那个绿色雨棚。欧菲利亚仔细一瞧，这地方还真跟原著里写的一模一样。他直接推开门走了进去，可这门刚一推开，一股刺鼻的恶臭就扑面来，熏得欧菲利亚差点吐出来。屋里不仅味道难闻，光线还特别昏暗，怎么看都不像是个正经地方。黑暗中突然传来一个粗鲁的声音，直接下了逐客令。一个满脸胡渣的男人走了出来，冷冰冰的表示这里可不是贵族小姐该来的地方。旁边的艾琳顿时急了，大声质问对方知不知道站在面前的是谁。可男人根本不吃这一套，管你是公主还是公爵夫人，反正这里不欢迎。欧菲利亚可没打算就这么离开，他慢条斯理地开口，贩卖魔兽肉可是重罪，要是直接举报给帝国卫队，这牢饭起码得吃上15年。男人的脸色顿时就变了，但他还是咬着牙嘴硬，嚷嚷着让欧菲利亚拿出证据来，否则就赶紧滚蛋。面对男人的叫嚣，欧菲利亚只是笑了笑，顺手摘下了头上的兜帽。这真容一露出来，对面的男人直接傻眼了。欧菲利亚笑着表示自己今天来可不是为了砸场子，只是想买点魔兽肉。旁边的艾琳吓得够呛，赶紧问他买这危险东西要干嘛。欧菲利亚神秘地笑了笑，说要送给一个特别喜欢魔兽肉的人。皇宫里的卡利安正和芙蓉一起用餐，可卡利安却一副心不在焉的样子。芙蓉有些担心地问他是不是菜不合胃口，卡利安连忙否认，可他显然在想别的事情，一点胃口都没有。芙蓉独自走在回廊上，心里满是担忧。她觉得卡利安最近实在太反常，整个人看起来疲惫不堪。原本她以为只要自己能陪在卡利安身边，就能帮他分担那些烦恼，可现在看来，事情根本没有他想的那么简单。芙蓉正叹着气往前走，身后却突然传来一个声音，守卫叫住了他，问他这是准备去哪。芙蓉转过身，发现是卡利安身边的守卫，便客气地回答说自己正准备离开。守卫听了，立刻表示要安排人送他回去。芙蓉笑着摆了摆手，说大家都在忙，自己一个人回去就行。可他话还没说完，整个人却突然僵住了。他无意间瞥见了守卫手里拿着的那封信，守卫恭敬地向他告别，祝他一路顺风，随后便转身往回走。可芙蓉却站在原地，整个人都愣住了，因为他看得清清楚楚，那封信上的红色火漆印记绝对不会错，那正是利森家族的家徽。男人冷哼一声，声称公爵夫人的名号对他根本没有用。欧菲利亚却微微一笑，直接将沉甸甸的金币袋重重砸在桌面上。他笑着反问：“这些钱够不够？”看着眼前闪耀的金币，男人瞬间看傻了眼，结结巴巴地询问：“他竟然要花巨资买魔兽肉？”欧菲利亚神色淡然，表示价格取决于需求，不过他今天真正的目的是佣兵之间流传的那个秘密。听到这句话，男人的脸色彻底变了。原来这个破旧的魔兽肉铺背地里竟然是一个情报工会。虽然希尔维斯特的情报网更强，但他必须拥有独立的情报员。更重要的是，这里更是卡利安未来会频繁光顾的核心情报据点。欧菲利亚嘴角微微上扬，这个地方他必须提前拿下。男人思索片刻，主动伸出手自我介绍，说叫他约瑟夫就行。欧菲利亚挑了挑眉，询问现在是否可以交货。约瑟夫的态度瞬间恭敬起来，承诺会准备最好的货色。不过他又有些为难地询问以后该如何称呼他，毕竟总是称呼夫人，难免会引起旁人的怀疑，最好能起一个假名。欧菲利亚微微一笑，报出了一个名字，叫他又真就好。说出这个名字的瞬间，他整个人有些恍惚。约瑟夫低声念叨了2遍，觉得这个名字很有意思，便爽快地答应下来。接着他询问欧菲利亚打算何时开始正式下单。欧菲利亚表示很快就会开始，但除了特殊情况，以后他不会亲自过来。欧菲利亚指着艾琳，以后就由这丫头来接头。听到这话，艾琳整个人都吓傻了，怀里的猫差点掉在地上。约瑟夫也是满脸怀疑，这个小丫头真的能行吗？欧菲利亚笑着拍了拍艾琳，表示自己绝对信任她。约瑟夫虽然心存怀疑，但还是妥协退让，让他们在原地等待，自己转身去后厨拿肉。约瑟夫刚一离开，艾琳立刻就绷不住了，急忙向欧菲利亚抗议，说自己实在干不了这差事。欧菲利亚有些不解，询问他不行的合理理由。
艾琳彻底爆发了，直言自己从未去过这种鬼地方，万一以后被绑架了该怎么办？况且她不像夫人那样有魔法防身。说到激动处，艾琳甚至大喊着，宁愿像以前那样挨揍，也不想来这里接头。这让欧菲利亚一阵无语，她微微一笑，直接使出了杀手锏，询问如果将薪水翻3倍呢？面对这无法抗拒的超能力，艾琳瞬间缴械投降，结结巴巴地答应下来，保证自己一定会努力干好。欧菲利亚看着她财迷的模样，只觉得这丫头实在太逗了。没过多久，两人准备乘车回去，偏偏车行伙计一脸为难地道歉，说店里暂时没有马匹，需要他们在原地等待片刻。本以为欧菲利亚会当场发飙，谁知她只是淡淡的应了一声，表示那就只能等者了。这个反应让艾琳彻底看傻了眼，忍不住在心里暗自嘀咕，夫人的变化实在太大了。要是换做以前，听到有人敢让公爵夫人干等者，她早就揪住对方衣领，把人骂得狗血淋头了。可现在的她居然如此好说话，艾琳心里顿时有了底，跟着这样大放脾气又好的主子，这辈子真的不用愁了。艾琳此时已经开始做起美梦，以后说不定能当上女管家，甚至能遇到好人结婚，过上完美的生活。就在这时，欧菲利亚转过头对艾琳提议，既然还有一些时间，不如一起去喝杯茶吧。听到这话，艾琳感动得一塌糊涂，直接扑过去抱住欧菲利亚，大喊着这个主意真是太棒了。她推荐了附近有名的茶馆，两人当即决定过去瞧瞧。皇宫里的气氛异常沉重，卡利安坐在王座上，脸色阴沉的可怕。旁边的守卫小心翼翼地询问是否遇到了什么烦心事，卡利安没好气的直接承认，他现在确实烦躁得很，让他如此头疼的正是桌上那封刚送来的信。欧菲利亚声称要带好东西给他，虽然他很想直接拒绝，但一想到对方手里可能握着他母亲的信件，他就根本无法拒绝。卡利安怎么也想不到自己竟然会被这个女人死死拿捏。芙蓉实在想不通，为什么卡利安殿下在那天之后还要私下与欧菲利亚见面，这件事情怎么看都不对劲，毕竟卡利安以前绝对不会做出这种举动。芙蓉暗暗下定决心，绝对不能再坐视不管。而另一边，欧菲利亚和艾琳喝完茶后，便立刻动身前往皇宫。卡利安正快步走向会客室，他心里直犯嘀咕，不知道欧菲利亚这次又想耍什么花招。不过他很快冷静下来，无论这个女人待会儿说什么，他都绝对不会被牵着鼻子走。随着大门被推开，欧菲利亚已经优雅地坐在里面。一见到卡利安进来，欧菲利亚便微笑问好，询问他最近过得怎么样。卡利安冷冰冰地质问：“你今天到底为什么过来？”他直接把话挑明，要是没带那封信，就立刻给他滚出去。欧菲利亚表面上保持微笑，心里早就把对方骂了无数遍。跟眼前这个无理的家伙相比，希尔维斯特简直就是个绅士。他深吸了一口气，努力克制住揍人的冲动。欧菲利亚缓缓站起身，卡利安依旧满脸防备地盯着他。欧菲利亚慢条斯理地开口，声称自己带了件好东西，保证卡利安会和那封信一样喜欢。还没等卡利安反应过来，欧菲利亚直接将东西递到他面前。刹那间，卡利安整个人彻底僵住了。欧菲利亚递过去的居然是一个精致的木盒，卡利安只看了一眼，顿时气不打一处来。他冷笑着质问：“你真是彻底疯了，居然敢把死掉的东西带进皇宫？”欧菲利亚却依旧一脸淡定，解释说这东西虽然是死的，但绝对不是殿下想的那样，只要打开看看就知道了。卡利安半信半疑地打开了盒子，可当他看清里面的东西时，整个人直接愣在了原地。盒子里装的居然是一整块还在蠕动的魔兽肉，这可把卡利安给看呆了。他已经整整2年没尝过这味道了。看着眼前的美味，卡利安虽然很心动，但还是厉声质问：“私自贩卖魔兽肉可是违法的，你到底想干什么？”欧菲利亚却慢悠悠地喝了口茶，反问他自己难道会在乎这个吗？这一句话直接把卡利安给问哑巴了。确实，以欧菲利亚的身份，根本没人敢查他，而且要是让别人知道堂堂皇子居然对魔兽肉上瘾，那他的麻烦可就大了。卡利安看着眼前的魔兽肉，脑子里飞快地盘算起来，只要自己假装不知情，把责任全推到欧菲利亚身上，不就可以偷偷享用了吗？想到这，卡利安立刻大声命令旁边的女仆，让她赶紧把这东西拿走，送到厨房去，而且绝对不能扔掉。一听这话，女仆整个人都懵了，送到厨房还不准扔，这意思不就是殿下要偷偷享用吗？欧菲利亚在一旁看着，忍不住笑出声来，调侃卡利安看来真的很喜欢这份礼物。卡利安顿时急了，大声反驳说自己才没有，嚷嚷着要是没别的事就赶紧滚出去。欧菲利亚却依旧笑眯眯的说自己大老远送来这么珍贵的礼物，他怎么能这么无情？卡利安直接开始倒数计时，说只给欧菲利亚5秒钟时间解释，要是说不出个所以然，就立刻把他赶出去。眼看时间就要到了，欧菲利亚不慌不忙地抛出底牌，说自己知道一个情报工会。听到这4个字，卡利安整个人都愣住了。欧菲利亚接着解释，虽然那个工会可能比不上她丈夫的，但希尔维斯特的手根本伸不到那里去，那是个连世界各地的佣兵都汇聚在一起交换情报的地方。欧菲利亚看着卡利安，一针见血地指出，像他现在这样手里没有情报网，处境可是非常危险的。这句话直接戳中了卡利安的痛处，他不得不承认对方说的对，卡利安现在确实很头疼，要想牵制住希尔维斯特，他就必须掌握足够的情报，可偏偏希尔维斯特的势力太大，几乎垄断了所有的情报渠道，他根本没办法打听消息。就在这时，欧菲利亚却神秘地表示，自己知道的这个工会非常隐秘，如果想合作，就只能通过他来牵线搭桥。卡利安一听，顿时警惕起来，问他为什么要平白无故帮自己。
结果欧菲利亚双手合十，笑眯眯地抛出一句：“因为自己非常喜欢殿下。”这一句话直接把卡利安给整不会了。卡利安听完欧菲利亚的话，满脸不可置信地问：“你可是公爵夫人，难道要背叛自己的丈夫吗？”接着他冷哼一声，警告欧菲利亚，就算他为自己做到这一步，他也绝对不会爱上他。欧菲利亚听了直接无语，他冷淡地表示自己压根就没想过这件事，让他少自作多情了。他可不是为了讨好他才说这些的。其实欧菲利亚心里很清楚，卡利安接不接受他的帮助并不重要，他要的就是让卡利安觉得自己是一个随时可以背叛丈夫，而且感情很容易被利用的女人。只要能引起卡利安的注意，至于这会不会对希尔维斯特不利，他现在可管不了那么多。既然是希尔维斯特让他来接近皇太子，那他当然要挑最好的下手。更何况为了自己心仪的人，想要得到最好的东西，这难道不是理所当然的吗？卡利安看着眼前的女人，半天只憋出一句：“你简直不可理喻。”可欧菲利亚却只是微微一笑，脸上根本没有半点愧疚的意思。卡利安看着她这副理直气壮的模样，突然忍不住笑出了声，直呼她真是个坏女人。不过卡利安的反应显然正中欧菲利亚的下怀，欧菲利亚捂着嘴笑得花枝乱颤，直呼这真是最棒的赞美。等他从皇宫里出来，车夫赶紧迎了上去，问他是不是现在就出发回去。欧菲利亚摆了摆手，说自己得先在马车里歇会儿再走。一上车，欧菲利亚整个人直接瘫倒在座位上，忍不住抱怨今天真是累坏了。不过累归累，他觉得这次的收获可不小，起码已经成功引起了卡利安的注意。但冷静下来一想，欧菲利亚又开始有些犯愁了，毕竟帮了卡利安，就等于是在损害希尔维斯特的利益。可一想到希尔维斯特那家伙的手段，他又觉得自己的担心有点多余。那家伙可是最可怕的对手，根本没人能在他身上占到便宜。欧菲利亚坐在车里直犯嘀咕，他实在想不通原主到底是怎么做到那些事的。还没等他琢磨出个所以然，外面突然传来一阵敲击声。欧菲利亚警惕地转过头去，想看看这时候谁会找上门。结果这一看，外面站着的居然是芙蓉。芙蓉微笑着向他打招呼，这可把欧菲利亚给整不会了，这女人怎么会突然找上他？芙蓉主动开口解释，说自己本来是来找皇太子的，刚好在路上看到了公爵府的马车，所以特意过来打个招呼，顺便为上次的无礼道个歉。芙蓉微笑着问，能占用您一点时间聊聊吗？这下欧菲利亚可犯了难，看着眼前的芙蓉，他脑子里闪过无数个应对的念头，但理智最终还是占了上风。面对芙蓉的再次询问，欧菲利亚还是妥协了，主动邀请他进马车里谈。在这狭小的空间里，两个心思各异的女人到底会聊些什么？芙蓉有些不好意思地坐下，主动为上次的过激反应向欧菲利亚道歉。欧菲利亚看着他这副姿态，心里稍微松了口气，但还是有些疑惑地问他，既然如此，难道不是应该更想避开自己吗？要是让皇太子知道他们私下见面，恐怕又少不了一顿训斥。芙蓉听完连忙摆手否认，一脸认真地保证自己一定会去向殿下解释清楚，甚至笑着补充说自己一定会让殿下听话的。看着眼前这个满脸天真的女孩，欧菲利亚心里突然升起一丝异样，觉得这姑娘又想用招牌笑容来糊弄自己。她冷淡地表示既然说完了就请下车，可芙蓉却坐在原地没动，有些局促地提起最近关于欧菲利亚改变的传闻，随后深吸一口气，抛出了一个重磅消息，她和威廉姆斯伯爵正准备离婚。还没等欧菲利亚反应过来，芙蓉又紧接着宣布离婚后他已经答应了皇太子的求婚，即将嫁入皇室。芙蓉甚至主动发出邀请，希望欧菲利亚能来参加她的婚礼。这个看似即将风光无限的女人，其实有着一段痛苦的过去。她原本出生在富裕的平民家庭，无忧无虑的被捧为小天使，但好景不长，父亲的商船意外沉没，家里不仅赔光了所有积蓄，还欠下了还不完的债务，每天只有父母无休止的争吵，债主每天把家里围得水泄不通，周围人的同情也全是虚伪的嘲笑。就在芙蓉快要撑不下去的时候，一个老贵族突然找上了门，对方拉着他的手，不怀好意的表示只要愿意跟着他，下半辈子就不用再为生计发愁。虽然那个选择很糟糕，但当时他根本没有别的退路。最终老伯爵娶了她，并帮他家里还清了债务，他摇身一变成了人人羡慕的伯爵夫人，重新享受起奢华的生活和高高在上的地位，再次成为大家口中的天使。他对这种用尊严换来的生活非常满意。但芙蓉的野心远不止于此。那天在森林里，他意外就下了一个身受重伤倒在血泊中的男人，并偷偷带回去照顾。看着床上英俊无比的男人，芙蓉彻底看呆了。很快他便发现，这个被他救回来的男人身份极其尊贵，居然是皇太子卡利安。卡利安深情地看着芙蓉，感谢他的救命之恩，随后拿出求婚戒指，宣告芙蓉就是他的救世主。芙蓉更加确信这就是命运的安排，她可不想只当个平民或伯爵夫人，她的目标是成为高高在上的皇后。宴会厅里突然传来一阵骚动，盛装出席的欧菲利亚出现在门口，瞬间吸引了所有人的光。芙蓉看着眼前的女人，整个人都愣住了。欧菲利亚高贵冷艳的气场直接盖过了在场的所有人，让芙蓉自惭形秽。旁边的人也在小声议论，警告大家千万别招惹这个女巫。芙蓉反而松了一口气，只要这个女人是个疯子，自己就绝对不会输。在她看来，欧菲利亚对自己越是恶毒，反而越能拉近自己和卡利安的距离。回想起以前欧菲利亚刁难他时，卡利安总是毫不犹豫地站出来保护他，甚至愤怒地让欧菲利亚立刻滚出视线。芙蓉无比得意，她认定卡利安爱的人只有自己，那个女人
这辈子都别想赢。芙蓉暗下决心，绝对不能让欧菲利亚抢走属于自己的一切。欧菲利亚越是针对他，就越能帮他立稳受害者的像。想到这，芙蓉脸上立刻堆起无害的笑容，茶里茶气的开口询问：“夫人，难道您不打算来参加我的婚礼吗？”面对这名惶惶的挑衅，欧菲利亚只是冷冷地看着他，连眼皮都懒得抬一下。芙蓉在心里暗暗得意，就等着欧菲利亚像以前一样当场发飙失控，毕竟这才是他最擅长的把戏。可谁能想到，欧菲利亚只是淡淡的回了一句：“既然是喜事，那我当然乐意去参加。”这一下，芙蓉整个人都傻了，这跟他预想的完全不一样。还没等他反应过来，欧菲利亚就直接下了逐客令，让他没事赶紧走人。看着绝尘而去的马车，芙蓉这下彻底吃了个瘪。芙蓉有些失魂落魄，她怎么也想不通，欧菲利亚居然没有动手打她，难道在那个女人眼里，自己现在连挨打的资格都没有了吗？而另一边，欧菲利亚却气得在车厢里直打滚，她一边抓狂的捶着坐垫，一边在心里疯狂吐槽，这简直太不公平了，自己刚才居然就这么被挑衅了。她心里很清楚，芙蓉刚才绝对是故意在激怒她，就等着她动手呢。要是自己刚才真的一巴掌扇过去，那女人转头肯定会跑去向卡利安告状。可就算自己刚才忍住没动手，以芙蓉的性子，谁知道她会不会像上次那样凭空捏造谎言来陷害自己？欧菲利亚越想越觉得头疼。在原著小说里，芙蓉明明是个善良又温柔的人，对谁都特别友好，怎么现在做出来的事跟原著人设差了这么多？就在他想的脑袋快要炸掉的时候，马车缓缓停了下来，车夫在外面提醒已经到家了。折腾了这一整天，欧菲利亚只觉得浑身疲惫，现在他只想赶紧回房间好好睡一觉。欧菲利亚刚从马车上下来，就看到希尔维斯特正站在门口，他有些意外地问：“你怎么在这？”希尔维斯特有些无奈地回答：“因为某人这么晚了还没回来。”欧菲利亚有些心虚地解释：“难道女仆没告诉你，我是去见皇太子了吗？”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说：“就算这样，现在也实在太晚了。”接着他有些担心地问：“是不是出什么事了？你看上去心情不太好。”欧菲利亚愣了一下，没想到自己的情绪这么快就被看穿了。他有些犹豫，不知道该不该把刚才的事告诉希尔维斯特，毕竟他现在满肚子都是委屈，真的很想找个人倾诉一下。纠结了半天，欧菲利亚终于忍不住了，开始疯狂吐槽起来。他说自己本来和皇太子谈得挺好，结果芙蓉突然钻进他的马车，不仅说自己要离婚改嫁皇太子，甚至还厚着脸皮邀请他去参加婚礼。欧菲利亚越说越激动，直接拽着希尔维斯特大喊说：“那个女人简直太荒谬了！”喊完他才反应过来，自己怎么把心里话全抖落出来了。希尔维斯特听完倒是一脸淡定，只是冷静地问了一句：“你动手打她了吗？”欧菲利亚有些抓狂地回答：“那倒没有，不过当时确实很想给他一巴掌。”希尔维斯特听了忍不住笑出声，说：“真高兴你这次忍住了。”欧菲利亚有些摸不着头脑，这到底是在夸他还是在损他？希尔维斯特收起笑容，提醒他，既然对方已经挑衅了，以后就要更加小心。欧菲利亚有些好奇地问：“难道你早就看穿了芙蓉的真面目？”希尔维斯特解释说，自己只是直觉一向很准，而且早就发现不对劲了，因为那个女人进出皇宫就像回自己家一样频繁。听到这，欧菲利亚彻底愣住了，他突然意识到，根据原著小说的设定，芙蓉根本就不是个软柿子，能忍下那么多刁难，这女人的意志力简直可怕。为了能顺利活下去，欧菲利亚必须重新摸清身边每个人的底细。空旷的训练场上，西奥正独自练习着。就在这时，远处突然传来了一声呼喊：“西奥！”西奥一转头，就看到欧菲利亚提着篮子，正朝他这边走来。他有些局促地打招呼：“公爵夫人。”两人在草地上坐了下来。欧菲利亚关切地问：“在府里住的还习惯吗？有没有遇到什么麻烦？”西奥有些不好意思地回答：“完全没有，这里好的不能再好了。”接着他有些愧疚地低下头，说自己一开始还无理地拒绝了邀请，真的很感谢欧菲利亚愿意再次给他机会接纳他。欧菲利亚笑了笑，表示这没什么。接着他又问起西奥的剑术训练情况，西奥有些兴奋地回答：“虽然还有很长的路要走，但教官夸了他好多次，说他很有天赋。”而且西奥有些犹豫地补充道：“上次公爵大人也来看他训练了，好像对他还挺满意的。”听到这，欧菲利亚有些意外，希尔维斯特居然会去看西奥训练。不过仔细一想，他大概也是看中了西奥的才能。虽然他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闹得非常不愉快，当时希尔维斯特还嫌弃的大喊要把这个脏兮兮的小鬼扔出去，是欧菲利亚死活拦着才把人留。不管怎么说，欧菲利亚觉得自己当初的决定是正确的。看着西奥有些局促的样子，欧菲利亚笑着表示，要是还需要什么东西，尽管跟他开口。西奥有些不好意思地搓了搓手，犹豫着说：“确实有一件事想拜托他。”教官虽然给了他教材，但他根本看不懂，因为他从小就没机会读书识字，所以想求欧菲利亚教他认字。欧菲利亚一听，顿时一拍脑门，自己之前光想着让他练武，怎么把识字这件大事情给忘了？为了帮西奥解决这个问题，欧菲利亚立刻风风火火地行动起来。他一路小跑，直接推开了希尔维斯特的书房大门。希尔维斯特被这动静吓了一跳，有些无奈地调侃说：“他好久没这么毛毛躁躁地闯进来了。”欧菲利亚可没心思跟他开玩笑，他直接冲到书桌前，一把抓住希尔维斯特的手，理直气壮地大喊：“快给我点钱，现在就要！”欧菲利亚
本来只是需要钱的，结果钱是拿到了，但事情的发展却完全超出了他的预期。他整个人都有些懵，自己明明只是想帮西奥解决识字问题，怎么一转眼就被希尔维斯特带到了大街上。希尔维斯特走在前面，笑着对他说：“他们确实很久没有因为私事一起出来了。”看着希尔维斯特的背影，欧菲利亚的心跳突然有些乱了，她脑子里忍不住冒出一个念头：这怎么看都太像是在约会了吧？看着眼前繁华的街道，欧菲利亚有些纳闷地转过头，问希尔维斯特为什么带她来这里。希尔维斯特无奈地叹了口气，反问他是不是真的没有自觉。接着他指向旁边的服装店，理直气壮地宣布他该换新衣服了。欧菲利亚整个人愣在原地，完全没明白这是什么套路。希尔维斯特却开始滔滔不绝，嫌弃他这几天的穿着实在太寒酸，甚至还主动开口向他要钱。这要是传出去，别人还以为他是个克扣妻子的铁公鸡。欧菲利亚听得满头黑线，心想这男人的妄想症也太严重了。他赶紧大声解释，自己要钱根本不是为了买衣服，可希尔维斯特根本不听，直接拉着他往店里走去。希尔维斯特温柔地笑了笑，让他今天乖乖听话配合就好。这突如其来的温柔让欧菲利亚顿时有些不知所措，他一边跟着往前走，一边在心里暗自犯嘀咕：这家伙平时就嘴甜，今天怎么感觉更不对劲了？还没等他想明白，希尔维斯特已经带着他停在了一家高档礼服店门前。两人刚一进门，店里的设计师就热情地迎了上来，捧着最新款的礼服极力推荐，询问他是否喜欢这个新设计。欧菲利亚换上了推荐的礼服，可看着镜子里的自己，她只觉得一阵无语。这夸张的领口设计让她觉得自己活像一只散蜥蜴，简直是太浮夸了。旁边的设计师心里也直打鼓，毕竟这位公爵夫人恶名在外，确实让人有些害怕。不过转念一想，这可是难得的商机，只要能伺候好这位时尚风向标，自己的小店绝对能名声大噪。设计师顿时燃起了熊熊斗志，看着突然干劲满满的设计师，欧菲利亚只觉得莫名其妙。他本想赶紧结束这折磨人的事宜，可希尔维斯特却在一旁看得津津有味，甚至催促设计师多拿几件过来。看着他那兴致勃勃的样子，欧菲利亚气得直咬牙，这家伙今天到底在兴奋什么？欧菲利亚实在不想再折腾，只想赶紧选完离开。于是他随手指了几件，表示这些他全都要了。就在他准备付钱走人时，突然注意到窗外有个少年正趴在玻璃上往里看。欧菲利亚有些好奇地指了指外面，设计师顺着方向看过去，脸色顿时有些慌张。设计师无奈地解释，这孩子最近天天在店门口转悠，怎么赶都赶不走，实在是让人头疼。还没等对方把话说完，欧菲利亚就像发现了什么，突然急匆匆地朝门外冲去。这举动把屋里的人都吓了一跳。希尔维斯特在后面疑惑地喊他，可欧菲利亚根本顾不上回答，他一把推开大门，直接叫住了那个少年。少年正蹲在地上，用树枝在沙地上写画画。欧菲利亚有些好奇地开口询问：“你在这里做什么？”少年头也不抬地回答：“325金币。”欧菲利亚愣了一下，没明白这是什么意思。少年笑着抬起头解释：“这是他刚才买的所有衣服的总价。”欧菲利亚有些吃惊，问他怎么会知道自己买了多少。少年解释说自己一直在观察店员的动向，所以能大致估算出数量。欧菲利亚还是觉得不可思议，每件衣服的定价都不一样，他是怎么算得这么精准的？少年有些得意地解释，自己通过夸赞路过的客人和仆人，套出了他们衣服的价格，多问几次就摸清了底价，甚至连多加一个装饰要多少钱都算得一清二楚。看着眼前滔滔不绝的少年，欧菲利亚在心里暗暗赞叹他的聪明。少年有些得意地询问自己是不是算对了，结果欧菲利亚微微一笑，直接给他泼了一盆冷水，告诉他算错了。这一下把少年整懵了，脸上写满了不敢相信。欧菲利亚耐心地解释，衣服的价格可没那么简单，有时候设计越简单的反而越贵，影响价格的因素多着呢。接着他公布了正确答案，自己其实一共花了487金币。听到这个数字，少年顿时有些泄气，没想到自己居然差了这么多。不过他并没有气馁，很快又蹲在地上重新计算。少年笑着对欧菲利亚说：“多亏了夫人的提醒，自己又学到了新东西，下次绝对不会再算错了。”看着眼前不服输的少年，欧菲利亚心里突然有些触动。还没等他开口，身后突然传来一阵脚步声。希尔维斯特一边走过来，一边笑着调侃，自己还纳闷他急急忙忙跑出来干嘛，没想到听了一场这么有趣的对话。欧菲利亚吓了一跳，连忙问他什么时候跟过来的。希尔维斯特笑着解释，自己其实一直跟在他后面。接着他还打趣道，刚才他突然冲出来，把店里的人都吓坏了，大家还以为他要找这少年的麻烦。欧菲利亚有些无语，忍不住吐槽他根本是在看热闹。希尔维斯特笑了笑，转头看向那个蹲在地上的少年，询问他叫什么名字。少年显然被希尔维斯特的气场吓到，有些紧张地回答自己叫李维特。听到李维特这个名字，欧菲利亚整个人都傻了，这不就是原著里皇太子的军师吗？那可是个智商逆天的顶级天才，不仅精通军事，在财政管理上也是一把好手，是帮皇太子稳固地位的关键人物。欧菲利亚在心里直呼太幸运了，要不是希尔维斯特硬拉着他出，他根本不可能这么早遇到未来的大佬。就在他暗自庆幸时，李维特突然笑着开口说，没想到会在这里遇到公爵夫妇。希尔维斯特有些意外，问他怎么会认识自己。李维特笑着回答，公爵大人名声在外，而且最近城里都在转，说公爵从贫民窟救了个孤儿，还把人带回府里收养了。听到李维特的话，欧菲利亚心里有些吃惊，没想到关于西奥的传言居然已经传得这么广了。接着他有些好奇地询问，为什么要在街头这种地方算账？
李维特笑了笑回答，其实没什么特别的原因，自己就是单纯觉得学习很有趣，但为了不被饿死，他必须不停地打工干活，只能趁着空闲时间到处搜集信息来做计算。看着那些穿着学院制服的学生，李维特眼里满是羡慕，他真的很渴望能去学校读书，想知道学校里是不是有看不完的书。他甚至在心里暗暗发誓，如果自己能有这个机会，绝对会比任何人都要努力。谁能想到话刚说完，李维特突然往前迈了一步，直接在两人面前跪了下来。这一跪把周围路过的人都吸引了过来。李维特大声恳求，希望公爵夫妇能带他回府邸。他甚至当场承诺，只要愿意教他，以后一定会给他们超出想象的回报。看着眼前主动送上门的天才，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懵了。谁能想到今天只是出来逛个街，居然能捡到这么大一个宝贝，这下真是赚大了。欧菲利亚觉得这是个拉拢人才的绝佳机会，赶紧在一旁帮腔，说着孩子看起来真的很需要帮助。结果话还没说完，希尔维斯特就冷冷地打断了他，直接拒绝了收留的请求。这一下不仅欧菲利亚愣住了，连跪在地上的李维特也有些不知所措。希尔维斯特看着欧菲利亚，有些无奈地叹了口气，你是不是打算把公爵府改成收容所？怎么见一个就想往家里带一个？欧菲利亚有些心虚地解释，这孩子真的很聪明，是个难得的人才。希尔维斯特走到李维特面前，居高临下地看着这个孩子，冷冷地丢下一句话，光是聪明可还远远不够，你还没到值得投资的程度。欧菲利亚在一旁也无话可说，毕竟李维特现在还只是个孩子，未来的潜力根本没办法立刻证明。他没想到提前接触反而成了难题，李维特却根本不打算放弃，他大声喊道，如果今天不收留他，他就绝对不离开这里。他知道这可能是自己唯一的机会，虽然现在没办法证明实力，但他发誓以后绝对会派上用场。面对这孩子最后的倔强，希尔维斯特只是冷冷地看着他，没有立刻表态。李维特跪在地上，有些紧张地看着四周，围观的人群越来越密，大家开始指指点点，路人小声议论着，怎么有个小孩跪在他们面前？那不是公爵夫人吗？他是不是又在欺负小孩子了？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有些无奈地对欧菲利亚说，你感兴趣的家伙怎么一个个都这么奇怪？欧菲利亚有些尴尬，一时间不知道该怎么反驳。谁能想到希尔维斯特突然弯下腰，一把将地上的李维特抱了起来。他有些傲娇地对李维特说，走吧小子，这次就破例答应你，既然你觉得自己有价值，那就留在我的身边证明给我看。李维特整个人都懵了，随即兴奋地大喊着答应下来。旁边的欧菲利亚看着这一幕，心里有些触动，这还是他第一次看到希尔维斯特露出这样温柔的笑容。他之所以突然改变主意，大概是因为李维特年纪更小，看起来比之前那个更听话好管教。不过不管怎么说，人总算是顺利带回来了。马车一路颠簸，终于回到了公爵府。刚下车，尼尔就迎了上来，恭敬地向他们行礼。可当尼尔抬起头看清希尔维斯特怀里抱着的孩子时，整个人直接傻在原地。尼尔有些不敢置信地问，这孩子是谁？希尔维斯特一脸淡定地回答，以后这孩子就由他来养了。尼尔听完差点没站稳，这出门一趟怎么又带了个孩子回来？希尔维斯特直接把李维特往前一推，说以后就由尼尔先照顾你，跟着他多学点东西。李维特乖巧地答应下来。旁边的尼尔简直要抓狂了，他有些崩溃地问欧菲利亚，自己不在的这段时间到底都发生了什么？欧菲利亚只能尴尬地笑了笑，说一言难尽。就在这时，希尔维斯特突然想起了什么，转头看向尼尔，严肃地问，之前交代你办的事情都办妥了吗？尼尔连忙回答说，已经办好了。尼尔从怀里掏出一封信，恭敬地递了过去。希尔维斯特接过信，仔细打量了一下，接着他顺手把信递给欧菲利亚，说让他收下。欧菲利亚有些纳闷，问这是什么？他接过信封一看，上面的火漆印章非同寻常，这居然是非南大公府的徽章。欧菲利亚简直不敢相信，有些兴奋地问希尔维斯特，你是怎么弄到这么难得的东西的？希尔维斯特看着他高兴的样子，笑着回答，只要你开心就好。欧菲利亚突然反应过来，非南大公府不就是前任皇后留下信件的地方吗？他一直想找机会去那里调查，没想到这封邀请函居然就这么送到了自己手上。旁边的尼尔忍不住小声嘀咕，这可不是什么巧合，明明是公爵大人特意为您弄来的。欧菲利亚兴奋的不行，转头看向希尔维斯特，直呼他简直就是自己的幸运之神。希尔维斯特看着他高兴的样子，微微一笑，接着却说出了一个让他意想不到的消息，听说那个女人也会去。欧菲利亚愣了一下，问是谁？希尔维斯特收起笑容，缓缓吐出一个名字，芙蓉。听到这个名字，欧菲利亚整个人都不好了，没想到这么快又要和那个女人见面。欧菲利亚躺在床上翻来覆去，看着手里的邀请函，突然发现了一个大问题，这封信根本就不是写给他的。他仔细看了看上面的名字，整个人都傻了，这居然是给卡德尔伯爵夫人的邀请函。希尔维斯特这家伙居然是把别人的邀请函抢过来送给他的，这操作简直让人无语。更离谱的是，希尔维斯特之所以这么做，居然是为了让他去宴会上找芙蓉报仇，好报复上次被找麻烦的仇。欧菲利亚一时间不知道该哭还是该笑，要是被卡德尔伯爵夫人发现，事情可就麻烦了。不过转念一想，反正对方本来就挺怕他的，就算知道了应该也能应付过去。但真正让他头疼的还是芙蓉，为了避开原著的悲惨结局，他必须离芙蓉远一点。可偏偏那个女人又极其讨厌他，而且为了达成自己的目的，他又不得不去和芙蓉接触。更让他感到不安的是，现在的芙蓉似乎和原著小说里的那个纯洁圣女变得有些不太一样了。欧菲利亚趴在床上，烦躁的直踢腿，一想到要和芙蓉对上，他就觉得头疼的要命。不过
他很快冷静下来，觉得事情还没到绝路。既然这个世界的发展已经和原著小说不一样了，那就不能再用以前的眼光来看待。谁能抢先一步拿到更强的力量，谁就能在这场博弈中胜出。欧菲利亚坐起身来，眼神变得坚定，她觉得自己完全有胜算，只要能不断扩大自己的影响力，就一定能行。她甚至已经看清了接下来的路该怎么走。既然自己是唯一知道未来走向的人，那就必须利用好这个优势，去找出那些隐藏的陷阱，拿到最强底牌。欧菲利亚推开窗户，看着外面的夜色，默默在心里对芙蓉说了声抱歉。那些原本属于芙蓉的机缘和帮手，她要一个不剩地全部抢过来。至于那个所谓的圣女芙蓉，就让她去当那个恶女好了。艾琳抱着一个大礼盒，急匆匆地推门跑了进来。欧菲利亚总算松了一口气，看来约瑟夫那边的事情办妥了。艾琳一边喘气一边点头，说去拿东西的时候，那些凶狠的雇佣兵一直盯着他，差点把他当场吓晕。好在最后顶住压力，把约瑟夫交代的礼盒安全带了回来。欧菲利亚温柔地摸了摸他的头，夸奖他这次做得很好。艾琳有些害羞地红了脸，把礼盒递了过去，好奇地问：“这东西是要送给菲南大公府的吗？”约瑟夫说：“这玩意儿费了老大劲才弄到手，这正是欧菲利亚急需的筹码。”他嘴角微微上扬，已经迫不及待想看到菲南大公收到礼物时的精彩表情。旁边的艾琳忍不住打了个冷战，总觉得自家主人又在憋什么坏主意。不过他很快被欧菲利亚的装扮惊艳到了，这身新礼服简直就像量身定做的一样。欧菲利亚有些得意，其实这些衣服大部分都是希尔维斯特挑的，真正眼光好的人是他才对。欧菲利亚看着镜子里的自己，她根本不在乎美貌，只要能达到目的，其他的一切都不重要。虽然这张恶女的脸看起来有点凶，但仔细想想，长得凶其实能省去很多麻烦，只要一个眼神就能让那些心怀鬼胎的人老实听话。时间差不多了，他们该出发去菲南大公府了。就在准备出门时，房门突然被人推开，来人居然是换上华丽礼服的希尔维斯特。他默默打量着盛装打扮的欧菲利亚，过了好一会儿，才淡淡的评价了一句：“看起来还不错。”希尔维斯特突然凑了过来，问他特意打扮的这么好看，是不是为了他？欧菲利亚有些无语，决定顺着他的话夸回去，赶紧脱身。他说：“你的品味确实挺好，我现在要出门了，麻烦让一让。”谁知希尔维斯特根本不让，反而说要和他一起去，因为今天大公府又送信来催了，这次确实推不掉。看着欧菲利亚嫌弃的表情，希尔维斯特的脸色沉了下去。他盯着他质问：“既然不是为了陪他，那今天打扮的这么漂亮，到底是要去见谁？”希尔维斯特突然坏笑起来，提议要是两人牵着手去大公府，估计能闪瞎所有人的眼。他主动伸出了手，欧菲利亚虽然嘴上嫌弃，但最后还是把手搭了上去。马车一路疾驰，他们很快来到了菲南大公府。看着眼前这座华丽的庄园，连旁边的艾琳都忍不住惊叹起来。艾琳一路上兴奋不已，直呼南方的庄园比北方领地暖和多了。马车缓缓停在庄园门口，虽然这次想和菲南大公夫人搞好关系并不容易，但欧菲利亚已经做好了准备。他转头确认东西是否带齐，艾琳拍着胸脯保证绝对没问题，随后急忙跑去拿行李。希尔维斯特看着艾琳的背影，好奇他们到底带了什么。欧菲利亚神秘一笑，说是给大公准备的特别礼物。希尔维斯特却泼了盆冷水，说大公可不是那种会轻易收礼的人。希尔维斯特开始翻旧账，说欧菲利亚上次骗菲南大公，把盐块当成糖块，还逼着人家吃了一大堆咸饼干，让注重养生的大公以为自己要中毒死掉了。欧菲利亚听完直接石化，他怎么也想不到，原主不仅嘲讽过大公夫人，连大公本人也给彻底得罪了。他越想越崩溃，但很快打起精神，决定今天必须好好表现，争取向大公夫妇真诚道歉，把恩怨勾销。希尔维斯特却冷笑一声，语气低沉地警告他，大公甚至亲口说过想要了他的命，要不是他及时拦着，大公当时真能动手，你真该好好感谢我的努力。欧菲利亚忍不住吐槽，他随时随地都在邀功。希尔维斯特倒是一脸理所当然，直接承认了。欧菲利亚故意用夸张的语气向他道谢，谁知希尔维斯特听完不仅没生气，反而得意地笑了起来。两人一边斗嘴一边走到大公府门前，结果刚准备进去，门口的守卫核对完邀请函，顿时露出了为难的表情，说这封邀请函上写的是卡德尔伯爵夫人的名字。欧菲利亚其实早就料到会有这一出，他直接走上前去，冷冷地问守卫知不知道他是谁。守卫吓得赶紧行礼，称呼他为公爵夫人。欧菲利亚顺理成章地撒谎，说卡德尔伯爵夫人身体不舒服，所以自己代替他过来。接着态度一横，反问守卫这有什么问题吗？强大的气场让守卫不敢多言，连声说没问题。欧菲利亚微微一笑，让他赶紧进去给大公传话，同时伸手挽住了旁边的希尔维斯特，笑着对守卫说，就说他们已经到了。大门缓缓推开，欧菲利亚挽着希尔维斯特大步走进了宴会大厅。可他们刚一露面，周围立刻传来了阵阵窃窃私语，几个贵妇凑在一起小声嘀咕，天哪，公爵夫人怎么也来了？另一个女人赶紧接话，听说她是偷了卡德尔伯爵夫人的邀请函才混进来的。周围的人顿时露出了嫌弃的表情，直呼不可思议。听到这些闲话，欧菲利亚在心里疯狂吐槽，明明是希尔维斯特那家伙偷的，而且你们说的这么大声，我全都听到了好吗？不过为了大局着想，欧菲利亚深吸了一口气，努力让自己冷静下来。要是每句话都去计较，那迟早都被气死。就在这时，希尔维斯特突然坏笑着凑过来，你这次不打算动手揍他们了吗？欧菲利亚
没好气的反驳：“我都说了多少遍了，我以后再也不打人了。”希尔维斯特在一旁掰着手指头算，这已经是第4次听你这么说了。欧菲利亚气得直跺脚：“那我就再说第5遍，我绝对不会再动手了。”他现在只想赶紧办完事，离开这个是非之地。可周围那些不怀好意的目光依然死死地盯着他。希尔维斯特在一旁打趣说：“他在这里待得越久，估计就越难忍住不动手。”欧菲利亚重申，这已经是第6遍了，他绝对不会动手打人。不过他可没说不用别的方法。欧菲利亚压低声音，虽然不动手，但他真的很想用黑魔法把这群说闲话的人全给诅咒了。希尔维斯特听完直接愣了一下。欧菲利亚接着威胁道：“大家应该都知道我的魔法有多厉害吧？”他还故意装出一副无辜的样子，说自己有时候确实不太好控制那股强大的魔力。这番话一出，旁边那些嚼舌根的贵妇们顿时吓得脸色发白，连大气都不敢喘了。希尔维斯特一边带路一边说：“听说菲南大公刚才露了个脸就走了，咱们可以直接去会客室找他。”欧菲利亚听完有些诧异，这大公自己办的宴会，他居然连露面都不愿意。其实这事说来也怪不得大公，因为他患有非常严重的疑病症。当年他年轻的时候在战场上打仗，结果不幸染上了席卷西部的传染病，差点就没命了。自从那次在鬼门关走了一遭之后，他就变得对自己的健康极度执着。虽然听起来有点荒谬，但碍于他的名声和地位，根本没人敢在背后笑话他。而且关于这位大公，还有一个更有意思的传闻，那就是他平时深居简出，只允许一个人主动去拜访他，而那个人正是希尔维斯特。一进门，菲南大公就热情地迎了上来，高兴地直呼希尔维斯特终于来了。希尔维斯特客套地问候：“好久不见，最近身体怎么样？”菲南大公正想说自己挺好的，结果话没说完，突然脸色一变，他紧张地改口说：“其实前阵子有个仆人感冒了，可把我给吓坏了。为了不被传染，我硬是在房间里足足关了1个月，连大门都没敢出。可还没等气氛轻松下来，大公的眼神突然变得犀利起来。他盯着希尔维斯特身后，语气低沉地问：“你妻子今天也跟着一起来了吧？”欧菲利亚站在后面，顿时感觉到了对方身上散发出来的敌意，看来这位大公果然还记着以前的仇呢。欧菲利亚深吸一口气，决定使出自己的杀手锏。他走上前去，摆出最温柔的笑容，打招呼：“好久不见了，大公，您最近身体还好吗？”结果菲南大公根本不吃这一套，脸色瞬间沉了下去，还嫌弃地啧了一声。欧菲利亚心里咯噔一下，完了，这招好像起反作用了。菲南大公没理他，转头对希尔维斯特抱怨：“还以为你今天是一个人来呢。”希尔维斯特笑着解释：“本来是打算一个人来的，但我妻子说有件重要的东西要送给您。”欧菲利亚赶紧在旁边陪笑附和：“对对对，就是这样。”菲南大公冷哼一声，语气不善地问：“你说的重要东西，该不会又是咸饼干吧？”这话一出，整个房间的温度都降到了冰点。菲南大公冷冷地警告：“要是你今天还敢像上次那样整我，那不管希尔维斯特怎么求情，我都绝对不会放过你。”可谁能想到，欧菲利亚不仅没被吓退，反而直接上前一步，当场弯下腰行了个大礼，说自己是真心来为上次的无礼道歉。这一下直接把菲南大公给整不会了。那个出了名傲慢的公爵夫人，居然会主动低头认错。还没等大公反应过来，欧菲利亚又开始打感情牌，说自己最近刚失去父亲，看到大公就觉得特别亲切。当时恶作剧只是想拉近关系，没想到一不小心做过头了。大公看着他这副样子，态度也终于软化了下来。他清了清嗓子说：“看来你确实比以前懂事多了。”欧菲利亚顺感爬，叹了口气说：“以前确实是自己太不懂事。”为了表示诚意，欧菲利亚转头叫来艾琳，说自己特意准备了一份赔罪礼。大公有些好奇，到底是什么礼物？欧菲利亚伸手打开了盒子，请大公过目。结果盒子一打开，大公整个人都傻眼了。这盒子里装的居然是一只传说中的巨龙之爪。这下子连旁边的希尔维斯特都看呆了，他怎么也想不通，欧菲利亚到底是通过什么渠道瞒着自己搞到这种稀罕玩意的。看着大家震惊的表情，欧菲利亚只是端着盒子，露出了温柔的微笑。欧菲利亚开始编故事，说自己府上最近来了个年轻人，通过他认识了一位去过龙之谷的雇佣兵，这才见到了这个宝贝。他接着满嘴跑火车，说自己一看到这东西，立刻就想到了大公，觉得大公一定会喜欢，所以哪怕花再多钱，他也毫不犹豫地买了下来。大公听完这番话，整个人都傻眼了。他看着眼前的欧菲利亚，只觉得他身后仿佛长出了天使翅膀，整个人都在闪闪发光。大公感动得一塌糊涂，心房是彻底被击碎了。他叹了口气说：“看来你这次是认真的。其实你父亲对我来说也是个很特别的人，对于他的离去，我深表哀悼。”大公哈哈大笑起来，说自己不能白拿这么贵重的礼物，必须得送点回礼才行。旁边的希尔维斯特冷眼看着，一句话也没说。欧菲利亚立刻装出不好意思的样子，说：“您送什么都太贵重了，不过既然您都这么说了，自己确实有一件想要的东西。”艾琳提着灯在前面带路，忍不住小声感叹：“开国贵族的藏书阁果然气派。”艾琳好奇地询问：“夫人今天到底要找什么书？”欧菲利亚提着另一盏灯回答：“我只找一本，名字叫《诅咒论》，那是一本关于黑魔法的禁忌之书。可奇怪的是，菲南大公家族明明是治愈魔法世家，向来最鄙视这种邪恶力量，为什么会收藏它？其实这里面藏着一个秘密。当年已故的玛格丽特皇后送出此书时，在里面藏了一封信。大公家觉得这书晦气，肯定把它塞在不起眼的角落里。”欧菲利亚暗自庆幸，多亏刚才送了巨龙之爪的重礼，大公才允许他随便挑选。欧菲利亚一边寻找，
一边在心里盘算，眼下最要紧的是先找到信。第一封信藏在肖像画后，这第二封就藏在诅咒书里，藏得这么隐蔽，写信的人显然不想让人轻易找到。就在他思索时，伸手去抽书架上的书，结果厚重的书本直接砸落，正中他的额头。欧菲利亚疼得眼泪直流，不过那本诅咒论总算掉了下来。他顾不上疼痛，赶紧捡起书本翻开，果不其然，一封信正静静地夹在书页里。费了半天劲，关键的线索终于到手了。欧菲利亚看着到手的信，心里开始盘算，只要把这封信送给卡利安，应该就能顺利通关。欧菲利亚警惕地回头，藏书阁里静悄悄的，什么人也没有。他收回目光，低头看向手里的诅咒论，书页上密密麻麻地写着：黑魔法是借用魔界力量的禁忌之术，想要启动它一共有2种方法，第一种是直接与魔界生物交易，第二种则是献祭，而这祭品甚至可以是施法者自己的情感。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愣住了，情感居然也能拿来当祭品。原来对于恶魔来说，人类的情感就是最美味的食物。欧菲利亚顿时警惕起来，因为在他的记忆里，原著小说中根本没有这一段设定。书上接着写道，虽然听起来残忍，但这个概念确实很有意思。欧菲利亚脑子里飞快琢磨，他记得原主第一次使用黑魔法是在父亲刚刚去世，情绪极度崩溃的时候。难道原主当时是把失去父亲的悲伤当成了祭品，能召唤出恶魔的悲伤，那得有多痛苦？他继续往下看，黑魔法并不是抽干情感，而是把情感当成燃料，也就是说，只要情绪波动足够强烈，就能释放出黑魔法。欧菲利亚看着自己的双手，决定先找个由头让自己生气。他在心里大骂希尔维斯特是个大笨蛋，试着调动那股愤怒，可光有情绪似乎还不够，是不是还得念咒语？欧菲利亚中二魂爆发，大喊了一声，咆哮吧右手里的黑龙。结果这尴尬的一幕刚好被走过来的艾琳撞了个正着。艾琳提着灯走过来，一脸疑惑地询问夫人在干什么。欧菲利亚尴尬的不行，赶紧摆手坚决否认。他现在真是后悔，早知道就该等没人的时候再试。既然书已经拿到，欧菲利亚便招呼艾琳赶紧离开。两人从藏书阁出来，直接来到了宴会厅，看着桌上摆满的精致点心，艾琳眼睛都直了，不敢置信地问自己真的可以吃吗？欧菲利亚笑着点头，今天办成了一件大事，让艾琳尽管敞开了吃。看着艾琳开心地吃着点心，欧菲利亚心里觉得暖洋洋的。大公那边的危机暂时解除，接下来就看怎么利用这封信了。欧菲利亚正悠闲地喝着饮料，旁边突然传来一阵骚动，大家都在传芙蓉来了。这一听可把欧菲利亚吓得不轻，他怎么把芙蓉这尊大佛给忘了？这下真是计划赶不上变化。看着芙蓉在人群中闪亮登场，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要是现在和他撞上，肯定少不了麻烦。他当即决定赶紧溜走，可脚还没迈开，身后突然传来一声大喊，直接叫住了他。大公夫人怒气冲冲地走过来，当场大声质问：你怎么敢来参加我办的宴会？周围的贵族们纷纷侧目，都在等着看这次会闹出什么大乱子。可谁能想到，欧菲利亚不仅没生气，反而主动转身行礼，为上次的无礼向大公夫人道歉。这态度180度大转弯，把围观的人都给整不会了。欧菲利亚放低姿态，希望大公夫人能原谅他，可大公夫人根本不买账，冷哼一声斥责他一如既往的不要脸。欧菲利亚的低头认错，直接碰了钉子。大公夫人冷笑着说他厚颜无耻，不仅偷了邀请函魂进来，居然还敢欺负芙蓉。还没等欧菲利亚反应，旁边的芙蓉突然委屈的插话说这一切都是他自己的错，欧菲利亚只是在教训他认清身份，免得他这种出身的人给皇太子丢脸。这番话一出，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懵了，他根本没说过这种话，这明摆着是被芙蓉栽赃了。大公夫人一听更火了，指着欧菲利亚大声斥责，说他傲慢到了极点，居然连皇太子都敢搬出来压人。芙蓉的这出苦肉计，直接把欧菲利亚推到了风口浪尖，原本大好的局面瞬间变得极其紧张。欧菲利亚必须想办法打消怀疑。希尔维斯特越想越觉得不对劲，他总觉得自家老婆最近古里古怪的，不仅提前准备了巨龙之爪送礼，还顺理成章地溜进了藏书阁，这怎么看都像是早有预谋。他背着自己到底在计划些什么？希尔维斯特正琢磨着，突然听到宴会厅那边传来一阵嘈杂声。此时的宴会厅里已经乱成了一锅粥，大公夫人正指着欧菲利亚大声质问，让他把刚才对芙蓉说的话当众再重复一遍。面对这突如其来的指控，欧菲利亚也是气不打一处来，他大声反驳自己根本什么都没对芙蓉说过，完全不知道对方在胡扯些什么。欧菲利亚可不是好惹的，他直接当众质问大公夫人，难道这就是大公家所谓的正义吗？大公夫人一听就气炸了，怒斥欧菲利亚没资格谈论他们家的家风。欧菲利亚根本不虚，继续据理力争，说既然要讲公正，那就要拿出真凭实据来，只凭芙蓉的一面之词就定他的罪，这算哪门子道理？眼看两边要吵起来，芙蓉突然冲了上来，一把拉住大公夫人，委屈地喊道：都是我的错，公爵夫人真的什么都没说。接着他又补了一句，那些难听的话我都不介意，求您别再为难公爵夫人了。这一招以退为进，表面上是在帮欧菲利亚求情，实际上直接把罪名给坐实了。看着芙蓉那副委屈的样子，欧菲利亚心里冷笑，这演技简直无懈可击。周围的人根本不在乎真相，只一味的去同情弱者，风向一下子倒向了另一边。旁观的贵族们开始指指点点，说他根本就没变过，以前的坏名声果然不是空穴来风。大公夫人更是气不打一处来，大声质问：你还不打算道歉吗？
欧菲利亚彻底无语了，明明自己什么都没做，这些人却恨不得立刻把她生吞活剥。极度的压抑和愤怒让周围的空气开始变得不对劲，一股黑色的魔力悄然蔓延开来。就在这时，宴会厅里突然传来一声惨叫，大公夫人和芙蓉都吓了一跳，周围的贵族们更是乱成了一团，大家纷纷议论，刚才好像有什么黑影闪了过去，这感觉实在太诡异了。紧接着，一股可怕的黑色魔力在大厅中央凝聚，这股力量压抑得让人心慌。没错，欧菲利亚身上竟然爆发出了黑魔法，那紫黑色的火焰将她整个人包围，这下子所有人都看傻了。大公夫人更是气急败坏，指着欧菲利亚大骂：“你居然敢在我的地盘上使用这种被诅咒的邪恶魔法！”说来也怪，刚才还憋在心里的那股怒火，这会儿居然全消了。欧菲利亚只觉得整个人无比轻松，甚至还有点痛快。看着眼前的芙蓉，一个危险的念头突然冒了出来：要是现在直接对她动手，会怎么样呢？旁边的人都吓傻了，哆哆嗦嗦地喊着公爵夫人，可根本没人敢上前拦着。就在黑魔法要失控的关头，希尔维斯特突然冲了过来，强行把欧菲利亚拦了下来。希尔维斯特急得不行，压低声音质问他：“你居然敢在这里用黑魔法，你是不是疯了？”欧菲利亚这会儿也清醒了过来，有些心虚的小声解释，说自己刚才不是故意的。还没等两人多说几句，大公夫人就气势汹汹地围了上来，指着欧菲利亚大喊。大家都看见他想用黑魔法害人，可谁能想到希尔维斯特根本不吃这一套，冷冷地回了一句：“到底发生了什么，才把他逼成这样？”大公夫人不依不饶，非要给欧菲利亚扣上黑魔法的帽子，甚至还当众告状，说欧菲利亚今天欺负了芙蓉，警告希尔维斯特少管闲事。希尔维斯特听完冷笑了一声，反问了一句：“你说的是今天？”欧菲利亚在旁边听得一头雾水，不知道他要干什么。结果希尔维斯特当众宣布，说自己和欧菲利亚今天整天都在一起，他根本没机会单独去见芙蓉。这话一出口，芙蓉和大公夫人当场就傻眼了。大公夫人还想狡辩，说这可是芙蓉亲口说的。希尔维斯特眼神一冷，直接对了回去：“你觉得我是在撒谎吗？”大公夫人虽然气得不行，但面对希尔维斯特的强硬态度，最终也只能咬着牙退让。欧菲利亚在旁边看着，心里总算松了一口气，看来这男人关键时刻还挺靠得住。大公夫人没好气的叫起芙蓉，带着人准备离开。可走到一半，大公夫人还是咽不下这口气，突然停下脚步，回头冷冷的警告欧菲利亚：“别以为今天这事就这么算完了。”欧菲利亚听完根本没在怕的，直接冷笑着回怼：“真巧，我也是个有仇必报的人。”宴会上的风波暂时告一段落，欧菲利亚和希尔维斯特坐上了回程的马车。一上车，希尔维斯特就忍不住开始数落他，说知道他平时疯，但没想到今天能疯成这样。欧菲利亚一听就不乐意了，没好气的反驳：“既然觉得我疯，那你怎么不干脆让我被雷再劈一次？说不定那样我就能变正常了。”欧菲利亚说这都是被希尔维斯特逼的，希尔维斯特却冷冷地指出，要不是他先用了黑魔法，事情根本不会闹成这样。欧菲利亚有些委屈的解释，自己当时只是太生气了，根本没想过要用魔法。希尔维斯特看着他，解释说黑魔法会放大人的本能，让人彻底失去控制。接着他又问了一句：“你本来就很讨厌芙蓉吧？”这句话直接戳中了欧菲利亚的心思，他一时不知道该怎么回答，他只能小声的嘀咕着，自己今天真的什么都没做，只是在宴会厅里喝了点东西。看着他这副样子，希尔维斯特的语气突然软了下来，他轻声说：“我知道你没有撒谎。”这突如其来的信任反而让欧菲利亚有些不知所措了。希尔维斯特突然开口，让欧菲利亚以后出门都跟着他，说这样才能在他失控时拉他一把。他还特意安顿，以后少碰黑魔法，免得彻底沦为只剩本能的野兽。欧菲利亚听完倒是一点不慌，反而觉得他这个半魔的身份总算有点用了。不过他有些好奇，帮自己压制失控，对希尔维斯特来说能有什么好处？书上说恶魔需要献祭人类的情感，难道他也是这样？希尔维斯特听完直接笑出了声，反问他：“你这是打算把你的感情献祭给我吗？还是算了吧，我觉得你的情感味道肯定不怎么样。”这突如其来的嫌弃直接把欧菲利亚给整不会了，他有些尴尬的低下头，心里忍不住暗自吐槽，这家伙还是一如既往的讨人厌。一夜过去，欧菲利亚一大早就折腾起来，他今天有个大计划，要去皇宫找皇太子卡利安。女仆艾琳在一旁听得直犯嘀咕，忍不住提醒他，昨天在宴会上闹出那么大动静，皇太子怎么可能轻易见他？可欧菲利亚根本不当回事，冷笑着表示这可由不得他，他根本没有拒绝的余地。看着自家夫人这副胜券在握的样子，艾琳只觉得后背发凉，总觉得夫人最近是越来越可怕了。欧菲利亚哼着小曲出了门，但他不知道的是，昨天的丑闻早就传开了，报纸上铺天盖地全是他的负面新闻，说他不仅当众辱骂芙蓉，甚至还动用了禁忌的黑魔法。卡利安这会儿正烦着呢，脑子里全是芙蓉哭哭啼啼的画面，他越想越气，警告了那么多次还是不听，真不知道自己怎么会相信那个女人。可偏偏对方手里还握着他母亲的信，这让他投鼠忌器，根本没法彻底撕破脸。就在这时，侍卫进来通报说公爵夫人已经到了。卡利安头也不抬，冷冷的吩咐让他在外面等着。他本来打定主意，这次见面一定要好好教训他一顿，反正那个女人皮糙肉厚，根本不会受伤。可当他推开门走出去的那一刻，整个人却直接愣在了原地。眼前的欧菲利亚正委屈的抽泣着，这副模样哪里还有平时半分嚣张的气焰？
卡利安整个人都傻了。欧菲利亚委屈巴巴地喊了一声殿下，卡利安顿时觉得头大，这女人又在耍什么花招？卡利安没好气地质问：“你还有脸哭？”欧菲利亚抽泣着回答，说自己犯了个天大的错误。他解释说自己真不是故意的，当时根本控制不住体内的黑魔法。卡利安听完更纳闷了，反问他不是早就掌控这股力量了吗？欧菲利亚哭得梨花带雨，说自己当时没控制住情绪，才对芙蓉做出了那种可怕的事。他现在只想亲自去道歉，可他又担心，万一自己下次再失控，会做出更无法挽回的事。他现在真的很害怕自己。看着眼前这个委屈巴巴的女人，卡利安终究还是心软了。他掏出帕子递了过去，劝她别再哭了。他说他这样子实在不像平时，而且看他哭自己心里也堵得慌。欧菲利亚接过帕子，顺势叹了口气，说自己一闭眼就是昨天的画面，实在没办法冷静下来，所以他打算去神殿寻求帮助。他觉得神殿的人应该有办法帮他控制黑魔法，哪怕付出点代价也认了。可一听到神殿这2个字，卡利安整个人直接炸了，他想都没想，当场大喊绝对不行。欧菲利亚心里其实早就乐开了花，这反应完全在他的意料之中。要知道，帝国和教会的关系本来就是同水火，要是身为公爵夫人的她跑去投靠教会，甚至把整个家族都带过去，那皇室的脸面往哪搁？卡利安是绝对不会允许这种事发生的。欧菲利亚接着又抛出一个消息，说报纸上都登了，因为昨天的事，现在到处都在呼吁要彻底取缔黑魔法。卡利安一听更急了，这下连皇室的权威都被挑衅了。欧菲利亚继续以退为进，委屈巴巴地嘟囔着，说自己只能去给芙蓉道歉，然后找教会帮忙把魔法封印起来。这下卡利安彻底坐不住了，大声嚷嚷着，根本不需要道歉，更不需要去什么教会治疗。他甚至气得要直接去开除那个写报道的记者。看着卡利安这副气急败坏的样子，欧菲利亚知道自己的目的已经达到了。卡利安态度坚决，警告他绝对不能去神殿。欧菲利亚顺从地答应了，心里却暗自得意，一切都在按他的计划进行。两人坐下后，欧菲利亚开始解释，说自己进大厅后一直和丈夫在一起，只是中途去藏书阁借了本书。至于大公夫人指控他欺负芙蓉，那完全是个误会。卡利安根本不信，说芙蓉昨晚明明来找过他，把欧菲利亚的恶行全告状了，质问他怎么敢当面撒谎。欧菲利亚一脸无辜，让他去查藏书阁的进出记录，自己真的没有撒谎。卡利安冷笑一声，反问他难道指望自己会相信吗？欧菲利亚据理力争，说自己只是在证明清白，而且他也知道不该用黑魔法，所以才想去跟芙蓉道歉。卡利安听得头疼，说自己已经听够了，让他别再折腾，免得又惹出乱子。这一招以退为进果然奏效，怀疑的种子一旦种下，迟早会生根发芽。欧菲利亚心里暗自得意，看来自己这眼泪没白流。卡利安动摇的比想象中还要快，虽然没指望能一下拆散他和芙蓉，但至少保住了黑魔法不被取缔，毕竟这股力量以后还有大用处。气氛缓和下来后，卡利安有些尴尬的咳嗽了一声，问他这次来是不是还有别的事。欧菲利亚笑了笑，直接掏出了一封信。这下卡利安顿时来了精神。卡利安一把夺过信件，那急切的模样，显然已经等这封信很久了。卡利安若有所思地问：“你之前说最后一个在皇宫里对吧？”欧菲利亚回答：“是的，但我不知道具体位置。”其实他撒了谎。看着卡利安那副志在必得的表情，欧菲利亚心里暗笑，他该不会是想把皇宫翻个底朝天吧？那注定是白费劲，因为东西藏在一个他绝对想不到的地方。卡利安收起信件，直接下了逐客令：“你可以走了。”欧菲利亚有些无语：“你甚至连句谢谢都没说。”卡利安没好气的反问：“难道还要我给你下跪道谢吗？”欧菲利亚站起身，不紧不慢地回怼：“为了这点小事，您那尊贵的膝盖可不至于着地。我刚才只是在开玩笑。”但他还是补了一句：“不过我确实希望你至少能对我说声谢谢，我可真期待有那么一天。”欧菲利亚摆了摆手：“那我们下次再见吧。”看着他离去的背影，卡利安站在原地，半天没回过神来，心里泛起一阵异样的涟漪。两个手下心冲冲地跑了进来，大喊着已经找到了最合适的地方。他们把范围缩小到了3个位置，催促着欧菲利亚赶紧看一眼。欧菲利亚有些无奈地问尼尔：“为什么李维特一直在重复你的话？”尼尔笑着解释：“李维特现在还不太懂礼仪，所以自己才让他跟着学，相信这样很快就能适应了。”欧菲利亚看着他们递过来的资料，心里其实早有打算。他之前特意找希尔维斯特要了更多资金，其实就是为了建一所学校，因为他突然想起来，在原著小说里，西奥就是因为没机会学习才留下了遗憾。既然现在有了能力，他想为未来的剑术大师做点什么，而且这对李维特来说也是个难得的改变命运的机会。欧菲利亚正得意着，两个手下就凑了过来，指着地图上的位置，催他赶紧看看。尼尔在一旁解释，这3个地方虽然靠近贫民窟，但离市中心商业区也不远，确实都是建学校的好位置。欧菲利亚仔细研究了一下，发现这3个地方确实都不错。他指了指其中一块空地，决定就选这里了，因为这里地方够大，适合学生们在外面活动。尼尔听完直接懵了，忍不住吐槽：“这算什么理由？您该不会是被雷劈傻了吧？”欧菲利亚脸色一沉，冷笑着反问：“要不要我用黑魔法劈你一下？”这下把两个手下吓得够呛，赶紧连声求饶。欧菲利亚没理会他们的打闹，直接拍板决定了位置，接着又补充了一句：“他说为了表示敬意，打算在学校门口立一座皇帝的雕像。”这话一出，两个手下当场就傻眼了，完全没明白他这又是唱的哪一出。
尼尔有些担忧的提醒说：“公爵大人是绝对不会同意的。”欧菲利亚听完直接笑了，他做事可从来不需要希尔维斯特的许可，这是他自己就能拍板。可还没等他得意多久，希尔维斯特就怒气冲冲的找上门了。他黑着脸质问：“你是不是真的疯了？居然想在学校门口立皇帝的雕像？”面对丈夫的暴怒，欧菲利亚倒是一点不慌，依旧慢悠悠的喝着茶。她心里很清楚，利森家族的势力是自己打拼出来的，根本不需要看皇室的脸色。要是真把皇帝的雕像立起来，外界指不定会怎么猜测他们的意图。欧菲利亚看向希尔维斯特：“我可不是冲动行事，每一步都是考虑过后果的，只要向皇室表达足够的忠诚就行了。”这话一出，希尔维斯特整个人都傻了，他气得在房间里直打转，觉得疯了这词都配不上他现在的状态。接着他神色凝重的警告：“你根本不知道皇帝真正的目的是什么。”欧菲利亚不紧不慢地分析，皇室一直在暗中吞并中小领地，现在的和平不过是暂时的伪装，等皇帝积攒了足够的实力，第一个要开刀的会是谁？这个问题确实问到了点子上，因为这正是希尔维斯特一直担心的事。欧菲利亚接着解释，自己不过是在孤儿院门口立个雕像，根本算不上什么大事。希尔维斯特却不买账，皱着眉质问：“你这是想讨好皇帝，让他放松警惕，但以后呢？你总不能一直这么装下去。现在最重要的是维持和平。”欧菲利亚却直接戳破了他的秘密，问他是不是早就和二皇子联手了，甚至还达成了让领地独立的协议。希尔维斯特整个人都愣住了，没想到自己最深处的底牌居然被他一口叫破。欧菲利亚笑着继续追问：“你帮他争夺王位，就是为了这个交换条件吧？”其实他心里很清楚，这本就是原著小说里的设定。希尔维斯特无奈地揉了揉太阳穴，直言自己越来越看不透他了。他承认，如果皇帝真的动手，自己确实很难招架。欧菲利亚的计划也确实有道理，但他还是想不通，一个以前从不过问政事的人，怎么会把这些机密摸得这么透？希尔维斯特突然凑上前，盯着他追问：“你到底是怎么知道这些计划的？”欧菲利亚得意地表示：“这都是因为自己聪明。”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同意让他先按计划行动。不过他特意叮嘱，最好能等皇帝主动召见，这样他们才能占得先机。欧菲利亚若有所思地应了下来。日子一天天过去，欧菲利亚的计划进展得很顺利，她连建学校的地址都选好了，现在万事俱备，只差时间了。看着窗外明媚的阳光，她忍不住感叹：不用生病还能晒太阳，这日子真是太舒服了。她本以为今天又是个清闲的和平日子，结果话还没说完，女仆艾琳就急匆匆地跑了进来，大喊着有她的信件。这风突如其来的信让欧菲利亚有些摸不着头脑，到底是谁在这个时候给她写信？难道是之前的计划又出了什么变数？欧菲利亚这下有些坐不住了，总觉得这封信里写着什么不得了的消息。欧菲利亚拆开信一看，居然是贾斯敏寄来的。她一下子想起来了，这就是上次在伯爵夫人宴会上那个项链事件里帮过忙的姑娘。这已经是她第二次收到对方的感谢信了，看来对方确实是个知恩图报的人。信里写着，为了再次表达谢意，他特意准备了一份礼物，那是一颗成色极好的欧泊石。贾斯敏说一看到这宝石，就觉得和欧菲利亚那头漂亮的银发配。他父亲也十分支持把这送给公爵夫人，所以他想亲自登门拜访，把礼物送过来。欧菲利亚觉得有些好笑，既然想来直接来就是了，何必还特意写信问一句？一旁的艾琳却急得直摆手，说这可万万使不得，要是子爵家的小姐不打招呼就来，公爵大人绝对会大发雷霆的。欧菲利亚听完有些纳闷，忍不住问艾琳，自己看起来真的很可怕吗？艾琳有些不好意思的承认，虽然夫人最近不打人了，但自己以前确实挺害怕的。不过现在接触下来，她发现夫人其实是个大好人。这番话让欧菲利亚有些意外，看着欧菲利亚这副有些呆萌的反应，艾琳在心里直呼太可爱了。没过多久，约定的日子就到了。贾斯敏站在利森庄园门前，看着眼前这栋宏伟的建筑，他心里其实早就打起了退堂鼓，甚至恨不得立刻掉头就跑。可一想到自己来的目的，他只能强行让自己冷静下来。毕竟这次拜访关系到他能不能得到公爵夫人的帮助，哪怕再害怕，他也必须硬着头皮走进去。门外传来女仆的通报声，说是贾斯敏小姐已经到了。贾斯敏深吸了一口气，在心里默默给自己打气，这可是关系到家族命运的会面，他绝对不能退缩。屋里传来欧菲利亚的声音，让他直接进去。随着房门被缓缓推开，贾斯敏的心提到了嗓子眼。可当他看清屋里的景象时，整个人直接被晃得睁不开眼。欧菲利亚优雅地坐在沙发上，美得仿佛整个人都在发光。她微微一笑，主动打了个招呼，两人在会客室里相对而坐，气氛一时间有些微妙。欧菲利亚微微一笑，打破沉默。她开门见山的直接发问：“你今天特意来找我，到底有什么事情？”贾斯敏被这直白的问话吓了一跳，支支吾吾的不知道该怎么回答。欧菲利亚其实早就看穿了一切，那颗昂贵的欧泊石可不是随随便便送出的谢礼，对方绝对是有求于。贾斯敏在心里疯狂纠结，如果随便找个借口糊弄过去，一旦被识破，后果不堪设想。传闻中这位公爵夫人手段很辣，要是真的惹怒了他，自己和家族就彻底没救了。想到这里，贾斯敏深吸一口气，决定还是实话实说。他强忍着内心的恐惧，颤声开口：“我们家主要靠采矿维持生计，可如今矿山已经挖不出矿石，家里正面临破产的危机，甚至还有传言说拿不到工钱的矿工们正准备冲进府邸闹事。所以他今天冒昧前来，是希望欧菲利亚能网开一面，收留他们做利森家族的附属。”
贾思敏有些愧疚的道歉，说自己带着这种目的拜访实在抱歉。欧菲利亚听完只是淡淡反问：“你觉得抱歉吗？”屋里一时间安静的有些可怕。接着欧菲利亚缓缓站起身来，一步步朝贾思敏走了过去。她伸出手轻轻托起对方的下巴，笑着宣布：“你通过测试了。”贾思敏整个人都懵了，有些不敢相信的重复了一遍：“自己这算是通过了。”欧菲利亚笑着点了点头，肯定了他的答案。其实欧菲利亚心里也有些感慨，自己以前确实给不少人添了麻烦，现在也该做点什么来弥补了。看着眼前这个毫无防备的姑娘，欧菲利亚真是越看越喜欢。她笑着表示自己最欣赏诚实的人，因为她平生最讨厌的就是谎言。接着欧菲利亚坐回沙发上，表示会把这件事告诉丈夫希尔维斯特，并向贾思敏确认他们家族的名字。贾思敏一听，顿时激动的连连点头，觉得家族终于有救了。可还没等她高兴太久，欧菲利亚却突然话锋一转，她说帮忙可以，但作为交换，贾思敏也必须付出相应的代价。贾思敏急切地表态，只要能拯救自己的家族，她愿意付出任何代价。欧菲利亚微微一笑，顺着话头追问：“那你要把这代价付给谁？”贾思敏紧张地咽了口唾沫，有些局促地低声回答：“当然是给您夫人。”听到这个回答，欧菲利亚满意地笑了起来，夸赞对方是个聪明人，自己非常中意。接着她直接招呼贾思敏跟上。欧菲利亚一边走一边盘算，既然这姑娘以后要跟着自己做事，得先给她买身像样的漂亮衣服，毕竟从现在开始，贾思敏就是她的人了。马车缓缓出发，欧菲利亚心里已经打好了算盘，她打算把贾思敏家那座废矿要过来。因为在原著小说里，这地方可不是什么废矿，而是各藏着巨大财富的宝地。当时芙蓉低价买下了它，结果转头就挖出了数不清的钻石，直接一夜暴富。欧菲利亚心想，反正这矿山迟早要卖，不如自己先下手为强。不过看着眼前老老实实的贾思敏，她心里多少有点过意不去，决定等以后赚了钱，分给这姑娘一些股份作为补偿。看着眼前紧张的像只小松鼠的贾思敏，欧菲利亚觉得有些好笑，她主动开口提起：“你之前寄给我的第一封信。”贾思敏愣了一下，有些没反应过来。欧菲利亚笑着继续说道：“那封信我到现在还留着呢，你送的书签我也一直在用。”这话一出，贾思敏有些不敢相信，那都是1个月前的事了。以这位公爵夫人的恶名，他本以为信早就被扔掉烧毁了，看来传闻果然不可信，眼前的夫人根本没有那么可怕。贾思敏松了口气，有些不好意思：“夫人，看来我之前对您有些误解。”欧菲利亚听了有些哭笑不得，怎么一个个嘴上说着害怕自己，心里话倒是一句没少说。他故意逗对方，说那些传闻其实都是真的。贾思敏却一点没被吓到，反而觉得夫人是在开玩笑，还一脸认真的表示以后一定要帮夫人澄清这些谣言，让大家都知道夫人的好。这番话让欧菲利亚有些无奈，毕竟自己那名声哪是那么容易洗白的。不过贾思敏倒是个有恩必报的性子，他直言既然得到了夫人的庇护，以后就没人敢再瞧不起他，所以自己也必须为夫人做点事。欧菲利亚忍不住夸她实在，同时她也看出来了，这姑娘不仅有才华，野心也同样不小，这倒是个意外的收获。马车很快到了地方，欧菲利亚看着车窗外笑着追问：“你真的能帮我把名声挽回过来吗？”贾思敏一脸认真的保证，自己一定会想办法让夫人参与进来，而且绝对不会让之前宴会上的委屈再次发生在夫人身上。欧菲利亚有些意外，忍不住追问：“所以你真的相信那些坏事都不是我做的吗？”贾思敏毫不犹豫地回答：“那是当然了。”看着眼前这个真心信任自己的姑娘，欧菲利亚心里有些触动，看来贾思敏是真的很想帮她。既然这样，那就看看这姑娘到底能帮她把名声挽回到什么地步。说话间，马车缓缓停了下来，贾思敏掀开帘子往外看了一眼，兴奋地告诉欧菲利亚：“夫人，我们已经到了。”等看清外面的招牌，贾思敏更是激动地叫出了声。原来这里是著名的乔纳夫人精品店，她怎么也没想到夫人居然会带她来这么好的地方。欧菲利亚笑着表示：“既然你这么喜欢这里，那就拿出同样的干劲来帮我做事，这就是我想要的。”贾思敏一听，激动的直接握住夫人的手，大声保证自己绝对不会让人失望。看着眼前这个热情过头的姑娘，欧菲利亚一时间有些哭笑不得，看来自己这回是找对人了。夜深人静，欧菲利亚躺在床上，脑海里全是白天发生的事。在精品店里，贾思敏看着华丽的衣服，局促地问自己是否配得上，而她毫不犹豫，直接让店员把衣服全部包下。想到这里，欧菲利亚忍不住笑出了声。前世因病痛折磨，她连一个朋友都没有，如今终于有人坚定地支持她，这种感觉真的很奇妙。可还没等她多高兴，一会儿房门突然被猛地推开，女仆艾琳慌慌张张地冲了进来，大喊着：“夫人怎么能做出这种事？”瞬间将她的好心情全部打碎。看着满脸委屈的艾琳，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懵了。艾琳眼眶里泪水直打转，哭诉着问夫人为什么要找人取代她。欧菲利亚这才恍然大悟，原来这丫头是吃贾思敏的醋了。她连忙轻声安抚，解释贾思敏只是帮忙处理社交，而在整个公爵府里，自己最依赖的人永远是艾琳。这番话瞬间让小女仆安静下来，看着对自己一心一意的艾琳，欧菲利亚心里暖洋洋的。她甚至开始期盼，就算以后自己离开了公爵府，也能和艾琳一直做朋友。她忍不住笑着开口：“艾琳，你真是太可爱了。”艾琳有些疑惑地看着她，欧菲利亚心里却有些打鼓。如果以后自己和希尔维斯特离婚，一无所有的自己，这丫头还会愿意陪在身边吗？
还没等他想明白，艾琳突然一拍脑门，说公爵大人刚刚在到处找他，让他现在立刻过去一趟。听到希尔维斯特的名字，欧菲利亚微微一愣，她心里很清楚，该来的麻烦终究还是躲不过去。欧菲利亚心里有些忐忑，毕竟今天买衣服的巨额账单全都记在了希尔维斯特名下。果不其然，希尔维斯特一开口就直奔主题，说他今天花钱有些大手大脚。欧菲利亚有些纳闷，白天的账单怎么可能送得这么快？看着对方脸上玩味的笑意，她突然反应过来，质问希尔维斯特是不是派人跟踪他。没想到对方承认的理直气壮，反问这难道不是很明显吗？欧菲利亚顿时有些气结。希尔维斯特站起身解释，因为他最近的举动实在太反常，这种反常让他觉得非常可疑。希尔维斯特走到他面前停下，说他最近的所作所为就像拼图一样，慢慢对上了线索。欧菲利亚有些摸不着头脑，问他到底是什么意思。希尔维斯特没有直接回答，而是从怀里掏出一封信，说这次钓到了一条大鱼，信封上赫然印着皇室的徽记。希尔维斯特看着他，低声说：“皇帝陛下刚刚召见他们了。”欧菲利亚无奈地叹了口气，没想到这一天会来得这么快。希尔维斯特沉声决定，他们明天就动身去面见皇帝。他指出，昨天刚下令制作石像，今天就收到了皇室的召见信，这说明皇帝一直在暗中监视他们，绝对不能再坐以待毙。欧菲利亚有些担心他的计划，希尔维斯特却冷冷地反问：“你做那些计划的时候，不也从来没跟我商量过吗？”他指出，欧菲利亚最近动作频频，不仅招募人才，还雇了贾思敏。欧菲利亚只能无奈地解释，自己雇佣贾思敏只是为了帮自己挽回名声，绝对没有别的企图。欧菲利亚接着解释招募人才的原因，他说自己必须引起皇帝的注意，只要能得到皇帝的庇护，自己就不用整天担心会丢掉性命。希尔维斯特听完直接气笑了，反问他有自己站在他身边，整个帝国谁敢动他分毫？欧菲利亚却一点也不害怕，笑着指了指希尔维斯特，说那个想要我命的人不就是你吗？希尔维斯特顿时哑口无言，他走上前盯着欧菲利亚，沉声警告他不要再胡说八道，因为他绝对不会让他死掉。这突如其来的承诺让欧菲利亚一时间愣在原地。虽然计划听起来很顺利，但欧菲利亚心里依然没有底。毕竟在原本的故事里，芙蓉才是那个自带光环的主角，而自己只是个注定悲惨退场的反派。更何况芙蓉之前已经向他宣战，这让他只想赶紧收拾行李跑路。欧菲利亚叹了口气，他主动提议：“你为什么不直接跟我离婚呢？这样对我们两个都好。”希尔维斯特眉头紧锁，冷声质问他为什么总想着离婚。欧菲利亚有些无奈，直言自己根本不爱他。希尔维斯特沉默了很久，冷冷地质问他是否爱着皇太子。欧菲利亚有些迟疑，回答说自己也不确定那算不算爱。希尔维斯特却步步紧逼，追问他是不是爱皇太子胜过爱自己。这一刻，两人的关系彻底降到了冰点。看着希尔维斯特的背影，欧菲利亚试探着问他是不是生气了。希尔维斯特头也不回，冷冷地命令他立刻离开。欧菲利亚有些无奈，明明脸上写满了愤怒，却死不承认。他也懒得自讨没趣，赶紧找了个借口转身溜走。希尔维斯特站在大厅里，心里越想越不是滋味。他笃定欧菲利亚绝对有事瞒着他，这种被排斥在外的感觉让他极其烦躁。他甚至开始自我怀疑，为什么自己会如此在意那个女人。收回思绪后，他沉声询问身旁的尼尔：“欧菲利亚为什么还没下来？”尼尔恭敬地回答：“夫人马上就到。”话音刚落，楼梯口便传来了轻微的动静。欧菲利亚提着裙摆缓缓走下楼梯，笑着问他是不是等了很久。希尔维斯特下意识转过身，整个人却瞬间愣在了原地。盛装出席的欧菲利亚美艳动人，直接让希尔维斯特看直了眼。平时冷若冰霜的公爵大人，此刻视线根本无法从他身上移开，但他依然嘴硬，坚称自己已经等了很久，却被欧菲利亚毫不留情地拆穿，说自己知道他也才刚到大厅。被拆穿的希尔维斯特满脸尴尬，欧菲利亚见好就收，顺势挽住了他的胳膊。两人终于准备出发，前往皇宫。看着身旁美得发光的妻子，以及手臂上那温热的触感，希尔维斯特的心跳瞬间漏了一拍。他有些局促地移开视线，心中暗叫不好，如果再这样相处下去，自己的心恐怕真的要彻底失控了。马车缓缓驶出府邸，朝着皇宫的方向出发了。车厢里的气氛却有些尴尬，两人相对而坐，谁也没有先开口说话。欧菲利亚看着对面的希尔维斯特，感觉他还在为昨晚的对话生气。他有些纳闷，自己昨天到底说错了什么。为了打破这尴尬的沉默，欧菲利亚主动开口叫了他一声“亲爱的”。希尔维斯特却一点反应都没有。欧菲利亚有些无语，问他是不是耳朵塞住了。希尔维斯特这才冷冷地回了：“我听得见，你说吧。”欧菲利亚试探着问：“你是不是在生气？”希尔维斯特有些不耐烦地回答：“我都说过100遍了，我没生气，我只是有点烦躁。”欧菲利亚听了直翻白眼，反问他：“这不还是一个意思吗？你到底在烦什么？”希尔维斯特沉默了半晌，冷冷地吐出3个字：“因为你。”欧菲利亚有些无语，说：“你其实没必要告诉我这个，我只是想问出具体的原因。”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说：“既然你都已经知道了，为什么就不能安静一会儿？反正你脾气本来就很差。”说完，他自己倒先忍不住笑了一下，这下被欧菲利亚抓了个正着，指着他大喊：“你笑了！”欧菲利亚这下可得意了，笑着调侃他：“吵架的时候谁先笑谁就输了，既然你输了，那就别再生气了。”希尔维斯特看着他，一时间竟然不知道该怎么反驳。他说自己只是在想事情，接着他又有些兴奋的感慨：“真不敢相信，我们居然要去见皇帝了，这下可有意思了。”欧菲利亚有些好奇，问他：“难道以前没见过皇帝吗？”
希尔维斯特回答，在继承爵位的时候见过一次。他接着透露了一个秘密，皇帝是第一个让他妹惑术失效的人。当时希尔维斯特整个人都懵了，而皇帝看着他慌乱的样子，却笑着问他，既然你的能力对我没用，那你接下来打算从我这里夺走什么？欧菲利亚听得入神，忍不住追问，那你当时是怎么回答的？希尔维斯特眼神一冷，说，我当时回答他，那我就夺走你的性命。他说自己当时还以为他是这个世界上最强大的人了。欧菲利亚听得一愣一愣的，忍不住感叹了一句，天哪！接着他又有些好奇，说，真惊讶你居然还能活下来。希尔维斯特听了有些不服气，说，我比你想象的要强多了。他微微侧过身子，一脸自信的反问，你以为是谁在对抗北方的怪物？那个人就是我。接着他又有些抱怨的嘟囔，你有时候真是太小看我了。欧菲利亚看着他，心里暗暗赞同，确实是这样，因为在原著小说里也确实有这样的记载。他记得书里是这么写的，希尔维斯特被称为对抗北方怪物的北方统治者，那可是个战斗力爆表的存在。欧菲利亚有些怀疑，毕竟很难想象一个靠脑子吃饭的人穿上盔甲去战斗会是什么样子。希尔维斯特看出了他的心思，有些无奈地说，你看起来根本不相信我。接着他透露，马上就要举办狩猎大会了，到时候他会亲自证明自己的实力。听到这个消息，欧菲利亚心里咯噔一下，狩猎大会，他立刻想起来了，在原著的剧情里，那场狩猎大会正是芙蓉和卡利安感情升温的关键节点。希尔维斯特看着他，语气坚定的要求，所以这一次你必须和我一起去参加。两人在侍从的带领下走进了皇宫深处，这里的气氛压抑的可怕，进来前他们就被警告过，在里面绝对不能发出声音。欧菲利亚感觉现在连根针掉地上都能听得清清楚楚，他忍不住小声问希尔维斯特，这里一直都这么死气沉沉吗？希尔维斯特低声提醒他，皇帝这人疯得很，说话必须得留神，可千万别像平时对他那样去对皇帝。欧菲利亚有些不服气，觉得自己说话明明很温柔，结果还没等他嘀咕完，前面的侍从突然转过身，直接给他们做了个噤声的手势，这下气氛更尴尬了。侍从低声提醒他们，我现在开门了。在原著小说里，皇帝出场的次数并不多，但所有人都对他忌惮三分。随着大门缓缓开启，欧菲利亚心里也没底，不知道这位传闻中的皇帝到底有多大的能耐。可门后的景象却和他想象的完全不一样，耳边传来的不是威严的宣告，而是铺天盖地的鸟叫声。大殿里挂满了鸟笼，而帝国的主宰卡泽特里此时正坐在最深处的王座上，冷冷地看着他们。希尔维斯特和欧菲利亚赶紧行礼，恭敬地向皇帝问好。然而大殿里却是一片死寂，皇帝半天没有说话，卡泽特里就这么居高临下地看着他们，嘴角还带着一丝让人捉摸不透的笑意。这下欧菲利亚心里开始犯嘀咕了，按理说这时候皇帝应该让他们平身才对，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就在气氛尴尬到极点的时候，卡泽特里终于开口了，让他们站直了说话。欧菲利亚这下真有些生气了，这家伙居然直接把他当空气。卡泽特里看着眼前的两人，调侃希尔维斯特找了个和自己性格一模一样的妻子。欧菲利亚在心里暗暗吐槽，这评价可真够伤人的。卡泽特里收起笑意，招呼他们坐下，说今天有的是时间慢慢聊。茶水很快就备好了，可当欧菲利亚走近了看，才发现这位皇帝压迫感比想象中还要强得多。希尔维斯特率先打破沉默，质问皇帝只提前一天通知他们，是不是有些太失礼了？卡泽特里冷笑了一声，反问他，难道你不是一直在等我主动联系吗？希尔维斯特毫不退让，说陛下未免也太高看自己了。卡泽特里眼神一冷，说你还是和以前一样无礼。欧菲利亚在一旁听得直冒冷汗，心想这两人说话火药味也太浓了。卡泽特里突然话锋一转，问起他们在学校里见石像的事。希尔维斯特大方承认，这其实是夫人的主意。欧菲利亚这下直接懵了，没想到希尔维斯特会把锅甩给自己。卡泽特里也有些意外，转头看向欧菲利亚。欧菲利亚脑子飞快地转着，这可是个讨好皇帝的绝佳机会，绝对不能搞砸了。卡泽特里有些怀疑地问，这主意真是你想出来的？欧菲利亚微微一笑，大方地承认了。接着他顺水推舟说，不仅是石像，其实连建立学校也是他的主意。卡泽特里看着欧菲利亚，说自己早就听过他的名字，而且名气还不小。欧菲利亚赶紧客套了一句，多谢陛下夸奖。没想到卡泽特里话锋一转，说自己听到的传闻里，她可是个无恶不作的邪恶魔女。这话一出，旁边的希尔维斯特直接沉默了。欧菲利亚倒是一点不慌，笑着反问，陛下这么聪明，总不会相信那些无聊的谣言吧？卡泽特里看着他说，你这说话的腔调简直跟你丈夫一模一样。接着他逗了逗手上的鸟，意味深长地补充道，不过我的鸟儿们告诉我，那个恶毒的魔女最近好像彻底变了个人。卡泽特里盯着他，你救助贫民窟的孩子，建了学校，甚至还在那里立了我的石像，你到底在想什么？欧菲利亚微笑着回答，陛下应该比任何人都清楚才。其实他心里早就慌得不行，毕竟传闻中这位皇帝是个疯子，而且他的脸色看起来实在太吓人了。他只能故意兜圈子，因为他根本摸不透皇帝的心思。卡泽特里笑了笑，转头问希尔维斯特，利森公爵，你难道是想向我效忠吗？希尔维斯特闭上眼，冷冷地回答，我是贵族派的领袖，如果我现在向你效忠，我的人会怎么想？卡泽特里听了有些不屑，说，你既然想和我联手，又不想让别人知道，但只要你在学校立了我的石像，这事不就彻底暴露了吗？希尔维斯特微微一笑，直接抛出了条件，说，这就是为什么需要陛下
您来投资这所学校。卡泽特里有些意外。希尔维斯特接着解释，他需要一个合理的借口，好让其他贵族觉得他是被逼无奈才这么做的。卡泽特里冷笑一声，问：要是自己拒绝呢？希尔维斯特倒也干脆说：那就不立石像了，就这么简单。卡泽特里算是听明白了，这家伙是想明面上继续当贵族领袖，暗地里却给他提供支持。旁边的欧菲利亚整个人都不好了，这家伙来之前还警告自己别乱说话，结果他自己倒先跟皇帝杠上了。卡泽特里盯着希尔维斯特说，他不仅傲慢，而且还真是厚脸皮。说完，他竟然忍不住哈哈大笑起来，这下把欧菲利亚给整不会了。这皇帝怕不是有什么受虐倾向吧？被人这么顶撞，居然还能笑得出来。卡泽特里收起笑声，意味深长地感慨了一句，看来这次他算是避开了一个大麻烦。卡泽特里看着欧菲利亚说，多亏了他先出手，自己才免去了一场争斗。欧菲利亚听得一头雾水，他赶紧笑着解释，陛下，我其实什么都没做，帝国子民向您宣誓效忠，这不是很正常的事吗？卡泽特里沉默了一会儿，突然提起，听说你以前和玛格丽特关系很好。他接着感慨，看来他的眼光确实不错。欧菲利亚心里一惊，没想到皇帝居然知道自己和已故皇后的交情。卡泽特里看着欧菲利亚，笑着调侃道，要是早知道你这么可爱，我当初就应该把你和卡利安凑成一对，真是太可惜了。这话一出，旁边的希尔维斯特脸色瞬间变了，他一把拉过欧菲利亚，冷冷地回了一句，陛下，她现在是我的妻子。卡泽特里挑了挑眉，笑着说，可他喜欢卡利安，不是吗？欧菲利亚一听，脑子一抽，顺口就回了一句，是的，我想是这样。这下可捅了马蜂窝了。卡泽特里的脸色一下子就黑了下去，冷冷地反问，你只是想是这样？欧菲利亚吓得赶紧改口，说自己其实很确定。就在气氛快要冻结的时候，皇帝的宠物鹦鹉突然飞到了欧菲利亚的肩膀上，还亲昵地蹭了蹭他。卡泽特里见状哈哈大笑，说，看来连他的鸟都很喜欢欧菲利亚。欧菲利亚暗自松了一口气，看来这一关算是勉强糊弄过去了。但旁边的希尔维斯特脸色却依然难看得很。从大殿里出来，欧菲利亚终于松了一口气，他一边走一边抱怨，里面全是鸟叫声，吵得要命，为什么外面却非要保持安静？希尔维斯特却有些出神，根本没有搭理他。欧菲利亚有些纳闷，这家伙到底怎么了？他忍不住叫了一声，亲爱的。希尔维斯特这才回过神来，他叹了口气解释，那是因为皇帝就是个疯子。欧菲利亚有些无语，说自己当然知道皇帝有点古怪，但他更想不通的是，既然希尔维斯特知道，为什么还要主动踩进皇帝的陷阱里？希尔维斯特冷着脸，你之前还说不喜欢卡利安，但刚才皇帝说要把你嫁给他时，你看起来可高兴了。欧菲利亚有些无奈，那我当时能怎么办？直接拒绝皇帝吗？要是真拒绝了，皇帝怕是要直接砍了我的头，我当时都快吓死了。而且结果是好的就行了，我们最后不是赢得了皇帝的信任吗？希尔维斯特却根本不听解释，说自己现在很不高兴。欧菲利亚有些无语，脱口而出，我为什么要在乎你的感受？这话一出，希尔维斯特整个人都愣住了。欧菲利亚赶紧捂住嘴，有些尴尬的道歉，说自己不是故意把心里话说出来的。希尔维斯特看着他，有些好笑的摇了摇头，说，有时候真想知道你这小脑袋瓜里天天都在想些什么。他伸手轻轻戳了戳欧菲利亚的额头。欧菲利亚有些纳闷，这家伙从昨天开始就奇奇怪怪的，真是让人搞不懂。他理直气壮地提醒希尔维斯特，你之前不是说过吗？只要我能勾引到皇太子，你就会跟我离婚，所以这正是我一直在努力做的啊。这么说来，今天发生的事难道不是一件大好事吗？希尔维斯特沉着脸，一句话也说不出来。欧菲利亚凑上前去，继续追问，你该不会是想违背你对我的承诺吧？希尔维斯特有些招架不住，突然低声提醒他，卡利安皇太子就在你身后。欧菲利亚愣了一下，有些不敢相信，他下意识地转过头去，结果整个人都傻了。卡利安就站在不远处，脸色看起来难看极了。还没等欧菲利亚反应过来，卡利安就直接转身快步离开了。欧菲利亚急得在后面大喊，等等，殿下，你要去哪？可卡利安根本不理会，头也不回地往前走。希尔维斯特在后面看着这一幕，脸色阴沉的可怕。他一句话也没说，但心里的怒火显然已经压不住了。卡利安一看到欧菲利亚，脸色瞬间沉了下去，没好气地质问他来干什么。欧菲利亚却像没事人一样，笑眯眯地凑上去打招呼，问他最近过得怎么样。卡利安现在烦躁得很，直接下了逐客令，让他赶紧离开。欧菲利亚觉得有些不对劲，这家伙今天怎么吃了枪药，态度比平时差了不止一星半点。他脑子飞快一转，试探着问了一句，殿下这是急着去见芙蓉吧？卡利安一下子愣在原地，满脸写着不可思议，脱口质问他是怎么知道的。欧菲利亚凑上前去，笑着说自己其实很聪明，什么事都瞒不过他。卡利安却根本不想搭理他，直接侧身躲开，态度冷淡至极。欧菲利亚有些无奈，自己明明只是想找他聊聊，不过看着卡利安这副别扭的样子，他突然起了坏心思，打算故意逗他。欧菲利亚提起裙摆，笑着透露自己刚刚其实是去见皇帝了。卡利安一听，整个人都有些不淡定了，毕竟皇帝平时连他这个皇太子都不怎么见，怎么会突然召见欧菲利亚？欧菲利亚耸了耸肩，说自己也不太清楚，让他有本事自己去问皇帝。卡利安脸色一沉，觉得欧菲利亚绝对是故意的，明知道皇帝现在不想见他，还故意拿这事来刺激他。欧菲利亚装出一副无辜的样子，反问他自己看起来有那么坏吗？卡利安毫不犹豫地给出了肯定回答，这下欧菲利亚更来劲了。卡利安越是吃瘪，他就越想
继续斗下去。欧菲利亚笑眯眯地告诉卡利安，皇帝让他以后经常进宫，也就是说，他们以后见面的机会还多着呢。卡利安怎么也想不通，冷着脸质问他是不是用了什么见不得光的黑魔法。欧菲利亚听了，直接笑出声，调侃说：“要是真有这本事，自己第一个就先对他下手了。连她丈夫都没能搞定皇帝，她能有什么办法？”不过提到希尔维斯特，欧菲利亚突然来了兴致，好奇地打听起来，问卡利安有没有被她丈夫诱惑过。卡利安没好气地回答：“那家伙根本不屑于对她用这招，这反而让她觉得更不爽了。”欧菲利亚一听乐了，故意凑过去问他是不是吃醋了。卡利安立马大声否认。不过卡利安显然不想再纠缠下去，直接下了最后通牒，催他赶紧离开，因为芙蓉马上就要过来了。欧菲利亚嘴上说着怎么办，脸上却全是看好戏的笑意。眼看着芙蓉已经走了过来，旁边的卡利安还没反应过来，欧菲利亚突然出手，一把挽住了卡利安的胳膊，笑着跟芙蓉打招呼，说很高兴见到他。这下轮到芙蓉彻底傻眼了，看着眼前的这一幕，半天说不出话来。卡利安猛地一甩手，没好气的大喊：“放开我！”欧菲利亚却笑嘻嘻的承认：“就是我拽的。”卡利安转头看向走过来的芙蓉，急忙解释：“芙蓉，这都是误会。”芙蓉低着头，小声回答：“是的，我知道，这肯定是丽森公爵夫人做了什么手脚。”可即便嘴上这么说，芙蓉还是忍不住就紧了裙摆，心里显然委屈极了。芙蓉主动上前打招呼，说：“没想到公爵夫人也在这里。”欧菲利亚只是静静地看着他，这眼神让芙蓉觉得对方根本就是在瞧不起自己。欧菲利亚微微一笑，说自己只是和殿下聊了会儿天，接着又提起自从上次在大公府一别，就再也没见过面了，不知道芙蓉最近过得怎么样。芙蓉一时没反应过来，欧菲利亚却收起笑容，慢条斯理地补充道：“以前被误会也就算了，但现在他绝对不能容忍别人用谎言来诽谤他。”卡利安在一旁听着，脸色有些复杂。芙蓉站在走廊上，有些不知所措。欧菲利亚看着他，心里已经有了盘算，这次绝对不会像上次那样轻易放过对方了。芙蓉勉强挤出微笑，说自己最近睡得很好，多谢公爵夫人关心。欧菲利亚听了只是微微一笑，接着用最温柔的语气说出了最狠的威胁。他警告芙蓉，下次最好警惕一点，因为自己会让芙蓉以后连腿都伸不直。这番明目张胆的挑衅，让旁边的卡利安都听不下去了，急忙出声喝止他。但欧菲利亚根本不在乎，行了个礼就直接转身离开。卡利安看着他离去的背影，转头盯上了芙蓉，这眼神里全是怀疑。这下芙蓉彻底慌了，他知道自己要是再不做点什么，在皇室面前就彻底没信用了。看来他必须得尽快动手，除掉欧菲利亚这个眼中钉了。希尔维斯特坐在车厢里，脸色阴沉的可怕，他脑子里全是刚才皇帝说的那句话，要把欧菲利亚和卡利安凑成一对。希尔维斯特越想越气，他有些烦躁的揉了揉太阳穴，谁能想到皇帝居然会这么喜欢欧菲利亚？他原本只是计划利用欧菲利亚来达成自己的目的，可现在事情的发展显然已经超出了他的控制。希尔维斯特原本的计划是想指控卡利安勾引有夫之妇，只要事情按计划发展，他就会顺理成章的和欧菲利亚离婚。可当欧菲利亚真的跑来质问他是不是想违背承诺不离婚时，希尔维斯特却动摇了。他咬了咬牙，心里乱成了一团。他怎么也想不明白，为什么事到如今，自己反而一点都不想和他离婚了。刚刚在皇宫里大闹了一场，欧菲利亚这会儿心情好得不得了，可他刚回到马车上，就发现气氛不太对劲。希尔维斯特正冷着脸坐在那儿，眼神里全是怨气，死死地盯着他。欧菲利亚被看得心里直发毛，这家伙又在发什么神经？希尔维斯特冷哼一声，酸溜溜的开口：“你看起来心情不错呀，跟殿下见面就让你这么高兴吗？”欧菲利亚这下听明白了，这家伙原来是在吃飞醋呢。他有些无奈的解释：“事情根本不是你想的那样，我只是刚刚把芙蓉给狠狠教训了一顿。”欧菲利亚一想到刚才的事，就忍不住笑出了声，直呼今天真是太痛快了。希尔维斯特本来还一肚子闷气，可看见他笑得这么开心，心里的火气居然消了大半。他有些无奈的叹了口气，说他真是个怪人。欧菲利亚可不吃这一套，立马指着他的脸打去，说他嘴上嫌弃，其实自己都忍不住笑了。希尔维斯特还想嘴硬，说自己只是觉得他太荒唐。欧菲利亚却得意的凑过去，说笑了就是笑了，既然笑了，那就是他输了。看着眼前这个得意洋洋的女人，希尔维斯特彻底没脾气了。他怎么也想不通，明明别人都看不透他的心思，为什么偏偏这个女人每次都能一眼看穿他的情绪？看着眼前光彩照人的欧菲利亚，他不得不承认自己的妻子确实美得让人移不开眼。希尔维斯特突然凑了过去，这突如其来的亲近让欧菲利亚有些猝不及防，他有些紧张地叫了一声他的名字。希尔维斯特却只是深情地看着他，什么话也没说，可这深情的眼神却让欧菲利亚心里直发毛，总觉得这家伙又在憋什么坏主意。他本想开口吐槽，但直觉告诉他，要是现在把心里话说出来，这家伙绝对又要当场翻脸了。其实仔细想想，这种感觉好像也不赖。欧菲利亚有些不好意思地承认，自己确实长得挺好看的。希尔维斯特笑着说，所以他打算做任何自己想做的事。他轻轻碰了碰欧菲利亚的脸，提醒他最好把这句话记在心里。欧菲利亚总觉得这家伙今天有些不太对劲，不过应该也不是什么大问题吧。清晨的阳光洒进房间，欧菲利亚迷迷糊糊地醒了过来。她揉了揉眼睛，看着头顶陌生的天花板，一下子有些懵了，这根本不是她自己的房间。
欧菲利亚警惕地打量着四周，小声嘀咕着自己这到底是在哪。就在这时，旁边突然传来希尔维斯特的声音，说他现在是在他的房间里。欧菲利亚吓了一跳，转头看过去，希尔维斯特接着解释说他刚才不小心睡熟了，自己没办法，只能把他抱到这里来，希望他别因为这事怪他。欧菲利亚整个人都傻了，希尔维斯特倒是一脸理所当然，说他们现在共用一个房间，他甚至还搬出昨晚的话来堵他，说自己早就打过招呼，会做任何想做的事。欧菲利亚这下全明白了，合着这家伙昨晚说的胡话，就是为了今天这一出。他气得直接在床上抓狂，这简直就是明晃晃的无赖行为。欧菲利亚气急败坏的抗议，凭什么不经过同意就自作主张？他必须要回自己的房间。希尔维斯特直接开出条件，说会给他更多的钱。欧菲利亚有些哭笑不得，问他是不是已经把他所有的东西都搬到这里来了，还有没有其他需要搬的？希尔维斯特只是沉默着，没有回答。其实所有的行李早就已经被收拾得妥妥当当。欧菲利亚在心里暗暗感叹，艾琳这办事效率也太快了。他有些无奈地追问，那他们现在连床也要共用一张了吗？希尔维斯特回答的理所当然，说那是当然的。他凑上前去提醒他，毕竟他们可是夫妻。欧菲利亚有些不知所措，警告他不要得寸进尺。希尔维斯特却突然笑了起来，说自己其实只是开个玩笑，并没有真的打算这么做。希尔维斯特闭着眼，慢条斯理地解释说，既然他和皇太子走得那么近，那他们夫妻俩也该更亲密些，这样皇太子才会更在乎他。欧菲利亚听得心里直犯嘀咕，就算是为了做戏，也没必要直接同房吧。而且这家伙突然出手这么大方，总觉得他对自己另有所图。他转过头去，一脸怀疑地盯着希尔维斯特，问他这真的是唯一的理由吗？要是还有别的企图，最好现在就老实交代。希尔维斯特笑着反问，如果我招了你会原谅我吗？欧菲利亚回答的斩钉截铁，绝对不会。希尔维斯特两手一摊，那他可就不打算说了。欧菲利亚气得直咬牙，这家伙居然还跟他耍起无赖来了。希尔维斯特看着他生气的样子，这才收起玩笑的嘴脸，解释说自己只是想牵制住皇太子，并没有别的意思。希尔维斯特突然凑了过来，这距离近的有些过分了。还没等欧菲利亚反应过来，几滴水珠顺着他的发梢直接滴落在了他的锁骨上，这冰凉的触感让欧菲利亚整个人都僵住了。希尔维斯特却像没事人一样，伸手把玩起他银白色的长发。他笑着说，既然要演戏，那他们就要表现的像真正的夫妻才行，难道不是吗？欧菲利亚被他这突如其来的举动弄得心跳都漏了半拍，他心里暗叫不好，这下事情真的要脱离掌控了。清晨的阳光洒进房间，欧菲利亚从睡梦中醒来，却发现身旁的位置早就空了。他有些意外的自言自语，这家伙居然已经走了，看来是去忙工作了。本来还以为一睁眼就能看到他，结果人根本不在，真是太遗憾了。话刚一出口，欧菲利亚自己都愣住了，他有些抓狂的抱住脑袋，自己这到底是怎么了？怎么会开始期待一睁眼就看到他？难道说自己真的对希尔维斯特动心了？这可不行，他绝对不能让自己陷进这种复杂的感情里。欧菲利亚赶紧甩了甩头，掀开被子下了床，试图让自己清醒一点。欧菲利亚站在床边，暗暗下定决心，今天下午的茶会，他必须克制住自己的感情，绝对不能让这份心意继续失控。贾思敏正拿着一封信，兴高采烈地提议去卡德尔府邸。欧菲利亚有些意外地问，你真的想去卡德尔家？贾思敏开心地回答，那当然了，今天下午那里有一场茶会，他已经收到了邀请。欧菲利亚心冲冲地提议一起去，贾思敏却直接泼了盆冷水，说这可不是个好主意，毕竟之前做过的心虚事可不少。欧菲利亚先是拿了人家的话，接着又把人家的邀请函给截糊了，这不就是明摆着的抢和偷吗？被当面拆穿的欧菲利亚有些挂不住脸，抱怨对方说话太直白。贾思敏倒是一点不介意，还出主意说送份礼物就能搞定。贾思敏直接掏出了一个精致的盒子，欧菲利亚一眼就认了出来，这不就是之前那枚限量的胸针吗？贾思敏虽然自己也舍不得，但为了帮欧菲利亚搞定关系，这回算是下了血本了。贾思敏解释说自己特意带过来，就是觉得这东西能派上大用的，毕竟卡德尔伯爵夫人对限量版的珠宝简直到了痴迷的地步，只要是限量的她都想买，而她刚好错过了这一款。欧菲利亚看着胸针，有些怀疑地问，她真的会这么想要这个吗？贾思敏一脸肯定地回答，那当然了，只要把这个当成礼物送过去，对方肯定会冰释前嫌的。欧菲利亚叹了口气，觉得这主意听着是不错。贾思敏无奈地提醒他，让他好好想想自己之前都对人家做过些什么。欧菲利亚不仅烧过人家的头发，甚至还当众动手打过人家，甚至还用脚踩过人家。贾思敏一脸疑惑地问，你难道都不记得了吗？欧菲利亚有些心虚地回答，我不记得了，因为做这些事的根本就不是我啊。贾思敏接着劝道，不过这次不一样了，因为你是真心去道歉的，只要把这个礼物送过去，再诚恳地道个歉，贾思敏笑着保证对方一定会接受的。欧菲利亚若有所思地看着他，被人这么顺着说话的感觉确实挺让人受用的，就像是当上了高高在上的女王一样。不过他心里还是有些犯嘀咕，毕竟自己之前做过那么多过分的事，光送一个礼物真的能解决问题吗？欧菲利亚有些发愁，不知道自己还能为对方做点什么。贾思敏笑着安慰道，让对方不用担心，因为他心里早就有了别的计划。卡德尔伯爵夫人刚走到花园，就被几个不速之客给拦住了。
带头的铠甲男一脸横肉，粗鲁地打听他的身份，问他是不是这里的女主人。这帮人可不是什么善茬，直接把夫人围在中间，态度极其嚣张。带头的更是不耐烦地质问，到底还要让他们等多久？难道让别人干等者是贵族特有的臭毛病吗？卡德尔伯爵夫人心里直犯嘀咕，之前听丈夫说要招募佣兵去探索西大陆，她还没太当回事，谁能想到这帮家伙居然连个中间人都不找，直接就大摇大摆的找上门来了。她强压起火气解释说丈夫现在不在家，让他们晚点再来。可这帮人根本不听劝，他们一边不怀好意的笑着，一边大摇大摆的往里闯。带头的男人态度极其嚣张，质问管家，我们大老远跑过来，你居然敢这么不尊重我们，你到底知不知道我们是谁？管家急忙上前阻拦，可这帮粗鲁的家伙根本不理会。带头的男人冷笑着说，既然男主人不在家，那就该由女主人出来好好招待他们。管家急得直冒冷汗，连声拒绝，可根本拦不住这帮人。这帮人直接闯进了后花园，打扰了正在喝茶的夫人。卡德尔伯爵夫人强压着怒火，再次强调，我已经说过了，我丈夫现在不在家。带头的佣兵却厚着脸皮说，正因为男主人不在，他们才特意来找女主人的。另一个佣兵也跟着附和，嘲讽道，像我们这样强大的佣兵居然会受到这种冷遇，真是让人伤心啊。卡德尔伯爵夫人被这帮人的无耻给气笑了，她反问道，那你们到底想让我怎么做？带头的佣兵态度极其嚣张，大声嚷嚷着，要么现在就把卡德尔伯爵叫来，要么他们今天就赖在这不走了。既然不打算给他们准备热乎的饭菜，那至少也得让哥几个饱饱眼福吧。周围的佣兵也跟着哄笑起来，污言秽语不堪入耳。夫人气得浑身发抖，恨不得立刻让这几个无理的家伙闭嘴。可他心里又有些犯嘀咕，到底要不要叫守卫过来？要是这帮亡命之徒被激怒了，直接动手反抗，那后果简直不堪设想。夫人心里害怕极了，一时间根本不知道该向谁求助。这帮佣兵还在花园里撒野，突然听到一阵脚步声传来，有人在远处冷冷的开口说，大老远就听见有狗在乱吠。佣兵们转头看去，只见一个高贵的身影正缓缓朝这边走来。被围困的贵族夫人们顿时像看到了救星，来人正是欧菲利亚。她挑了挑眉，语气里满是不屑，问那个带头的无赖要不要先帮他把那张臭嘴缝上。带头的佣兵被这气场震了一下，有些警惕地问，你到底是谁？欧菲利亚反问他，你居然不认识我？接着他一边往前走，一边不紧不慢地解释，不认识他只有2个原因，要么对方是个连帝国公民都算不上的流浪汉。带头的佣兵咽了口唾沫，显然是被这气势给镇住了。欧菲利亚冷冷地接着说，要么就是个连利森家族都不放在眼里的下贱胚子。利森家族的恶名在外面可是传得沸沸扬扬，出了名的冷酷无情。佣兵心里直犯嘀咕，难道站在自己面前的就是那个传闻中的利森夫人？可他转念一想，对方再怎么厉害也不过是个弱女子，要是自己现在认怂退缩了，手下这帮兄弟以后还怎么看他？带头的佣兵只能硬着头皮强撑着面子嚷嚷道，那又怎么样？他一脸不屑地质问，他又没跟他说话，他凭什么插手？带头的佣兵打量着欧菲利亚，还以为他只是个伺候人的女仆。欧菲利亚冷冷地看着他，反问他是不是真的这么无知。带头的佣兵被这冰冷的态度震了一下，下意识地往后退了一步。欧菲利亚根本没把这帮人放在眼里，因为在这里只有他一个人会使用黑魔法。话音刚落，一股黑色的魔力瞬间缠上了带头佣兵的脖子。卡德尔伯爵夫人看到这一幕，吓得大惊失色，直呼这根本不可能。欧菲利亚冷冷地看着带头的佣兵，说，你大概是因为我是个女人，所以才敢这么瞧不起我吧？但你绝对不是第一个敢这么做的人，你瞧不起这里的每一个人，甚至还敢挑衅贵族。反正你这种人也毫无价值，就算我现在杀了你，应该也没人在乎吧？眼看事情要闹大，卡德尔伯爵夫人急忙出声阻止，说自己没事，让欧菲利亚别杀了他。听到这话，欧菲利亚这才收回了魔力，她冷冷的开口，既然女主人都求情了，那今天就到此为止。接着她吐出一个字，滚。这帮平日里嚣张惯了的佣兵，这下彻底被吓破了胆，连滚带爬地边道歉边逃跑。看着这帮人狼狈的背影，欧菲利亚心里别提多痛快了，这下英雄救美，对方肯定得好好感谢自己吧。可还没等他得意多久，身后却突然传来一阵哭声。欧菲利亚转头一看，整个人都傻眼了，他有些摸不着头脑，问他们哭什么？贵族夫人们哭着说，刚才真是吓死了。这反应直接把欧菲利亚整不会了。就在他尴尬的不知道该说什么时，衣角突然被人轻轻拉了一下。贾思明小声抱怨，刚才那下确实有点太过了。欧菲利亚这下彻底傻眼了，本来只是想露一手挽回名声，结果用力过猛，反而把人给吓着了。就在这时，卡德尔伯爵夫人走了过来，说得先去安抚一下受惊的客人们，让欧菲利亚先去会客室休息一会儿。没过多久，两人在会客室里坐了下来。贾思敏忍不住好奇地问，您到底是什么时候把黑魔法练得这么厉害的？欧菲利亚有些纳闷地反问，这有什么好奇怪的？大家不都以为我本来就会吗？贾思敏无奈地摇了摇头说，大家其实都以为你只会诅咒人，我本以为你这次也只是像以前那样口头威胁一下对方而已。听到这话，欧菲利亚突然意识到一个严重的问题，在原著小说的设定里，欧菲利亚根本不会用刚才那种强度的黑魔法，难道是因为自己穿越到了这具身体里，才让这股力量变得更强了？还没等他想明白，会客室的门就被推开了，卡德尔伯爵夫人走了进来，一脸感激地向欧菲利亚道谢，说今天真是多亏了他，自己欠了他一个天大的人。欧菲利亚忍不住想抱怨，
对方来得太慢，结果话还没说完，就被旁边的贾思敏赶紧用胳膊肘给拦了回去。欧菲利亚有些局促的开口：“刚才真是吓到您了吧？您没事吧？”卡德尔伯爵夫人客气的回答：“多谢您的关心。”欧菲利亚微微一笑：“不用放在心上。”看着欧菲利亚这副温柔的模样，卡德尔伯爵夫人整个人都愣住了。她怎么也想不到，这个传闻中可怕的女人居然能露出这么温柔的笑容。坐在一旁的贾思敏赶紧出来打圆场，笑着对卡德尔伯爵夫人说：“其实该道谢的是我们，多谢您今天邀请我们来参加茶会。”伯爵夫人盯着贾思敏身上的衣服，心里直犯嘀咕：那不是乔纳夫人的限量版礼服吗？难怪觉得她今天看起来格外漂亮。贾思敏一脸得意的解释：“这件衣服是公爵夫人送给她的。”听到这话，卡德尔伯爵夫人惊讶的合不上嘴，她居然会送这么贵重的礼物。贾思敏笑着宣布了另一个消息，她现在已经正式成为公爵夫人的下属了。欧菲利亚有些尴尬的轻咳了一声，试图转移话题。她拿出一个精致的盒子，对卡德尔伯爵夫人说：“其实今天我也给您准备了一份小礼物，这是为了补偿之前拿走画作的事。”卡德尔伯爵夫人一看，整个人都愣住了，这正是她找了好几天的限量版胸针，她简直不敢相信对方会把这么贵重的东西送给自己。欧菲利亚笑着点头，确认这就是送给她的。卡德尔伯爵夫人有些迟疑地问：“你该不会是想用这个来换取别的什么好处吧？”欧菲利亚微微一笑，说：“这只是为了以后的交情，聪明人之间说话不需要点得太透。”卡德尔伯爵夫人心里很清楚，这位公爵夫人真的变了，这很可能会彻底改变整个社交界的格局，而且自家丈夫和公爵关系密切，这笔买卖绝对不亏。她和公爵夫人搞好关系。她突然开口叫住对方：“公爵夫人。”欧菲利亚有些疑惑地转过头，卡德尔伯爵夫人笑着表示，作为这份礼物的回礼，她会把今天发生的事情宣扬出去。这下子消息传得比风还要快，没过多久，满城飞舞的报纸上全都在报道这件事情，头条上赫然写着：“欧菲利亚成为了英雄。”清晨的金色阳光洒进奢华的房间，欧菲利亚迷迷糊糊地从睡梦中醒来，却突然发现自己的旁边正坐着一个人。希尔维斯特那立体的侧脸在阳光下显得极其迷人，欧菲利亚一时之间看得有些出神，忍不住小声感叹：“这家伙长得也太好看了。”希尔维斯特微微一笑，说：“他知道自己好看。”欧菲利亚顿时尴尬的恨不得找个缝钻，原来自己刚才不小心把心里话说了出来。希尔维斯特倒是不介意，笑着说：“今天的报纸上登了很有趣的报道。”欧菲利亚疑惑地接过报纸，头版头条的标题瞬间吸引了他的注意，上面赫然写着：“恶毒魔女欧菲利亚变成了大英雄。”报道里详细描述了他昨天在庄园制服雇佣兵的过程，还大肆赞扬了他的英勇性。看着这些夸奖，欧菲利亚有些不敢相信，毕竟以前的报道全是在批评和指责他，这还是他第一次看到整篇夸自己的新闻。希尔维斯特看着他这副不可思议的模样，笑着调侃他看起来似乎非常高兴。欧菲利亚理直气壮地回答：“那当然了。”不过冷静下来后，希尔维斯特又觉得有些不对劲，他收起笑容，神色严肃地看着欧菲利亚：“我记得你以前只是个初级黑魔法师，怎么可能单手就能制服那个雇佣兵？那可是从惨烈战役活下来的狠角色。”听到这话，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有些傻眼，原来那个雇佣兵的实力竟然这么恐怖，要是早知道他绝对不会去招惹对方。希尔维斯特突然伸手一把抓住他的手腕，他眼神极其锐利地盯着他，低声质问：“你该不会是私下和恶魔做了交易吧？”欧菲利亚吓得赶紧连连摇头否认，发誓自己绝对没有和恶魔做交易。希尔维斯特却冷冷地警告他不要撒谎，逼问他为什么会突然变得这么强。欧菲利亚只能硬着头皮胡编乱造，坚称自己一直以来都这么厉害。希尔维斯特盯着他看了很久，显然他叹了口气，提醒他以后会有很多人因为这件事主动找上门来寻求帮助。他要求欧菲利亚把那些人都推掉，如果对方给出诱人条件，必须先找他商量。欧菲利亚却觉得他有些太小题大做了。希尔维斯特冷冷反问：“你觉得这很简单吗？”希尔维斯特转过身示意他往旁边看，桌上居然堆满了盖起火漆印的信件，这些全都是贵族们送来巴结他的。欧菲利亚看着这一大堆信，有些受宠若惊，他有些纠结地问自己该高兴还是觉得麻烦。希尔维斯特随口调侃：“那就摆出一个又高兴又觉得麻烦的复杂表情吧。”欧菲利亚有些无语，觉得这太难为人了。希尔维斯特忍不住笑了一下，摸了摸他的头，他接着提醒现在的局势对他非常不利，以后会有更多的人为了利益主动接近他，这总比以前好，以前大家可是看见你就躲得远远的。欧菲利亚有些无奈地叹了口气，非要把以后的事情说得这么吓人吗？希尔维斯特的语气变得温柔了一些，但不管怎么说，你这次确实做得很好。作为利森家族的女主人，受到大家欢迎，本来就是你必须要承担的职责之一。听到他的夸奖，欧菲利亚心里暖洋洋的，还没等他多想，希尔维斯特便站起身，随口交代下周有一场重要的狩猎大会，要求他到时候必须跟着自己一起去参加。希尔维斯特自信地表示要让他见识自己这个公爵在战场上到底有多厉害。欧菲利亚有些无奈地扶了扶额头，这家伙还是一如既往的爱出风头。欧菲利亚已经坐上了马车，他有些不敢相信卡德尔伯爵夫人居然真的会主动发来聚会的邀请函，邀请他参加狩猎大会前的手帕制作聚会。贾思敏凑过来小声地对他嘀咕：“看来伯爵夫人心里还是挺害怕您的。”欧菲利亚看着窗外，心里直犯嘀咕，虽然报纸上登了关于他的正面报道，但大家对他的看法真的彻底改变了吗？没过多久，欧菲利亚带着贾思敏出席聚会，刚一进门，周围就传来了窃窃私语。
贵妇们凑在一起小声议论着他。虽然公爵夫人这次赶走了雇佣兵，但她使用的黑魔法实在是太吓人了。欧菲利亚在心里无奈地叹了口气，这分明是比以前更加害怕自己了。就在这时，卡德尔伯爵夫人笑着迎了上来。欧菲利亚微微一笑，十分客气地开口：“多谢您的热情邀请。”伯爵夫人受宠若惊的连声回应。这一幕直接把旁边的贵妇们给看傻了，有人忍不住在旁边小声嘀咕起来：“天哪，公爵夫人居然会主动向人道谢！”看着大家吃惊的模样，欧菲利亚暗自得意，看来自己这第一步是彻底走对了。他要从这次聚会开始扭转社交界名声。欧菲利亚提起裙摆，优雅地走向众人，主动微笑着向在场的名媛们打招呼，表示自己非常期待接下来的狩猎大会。此时报纸上的消息已经传得沸沸扬扬，芙蓉看着上面的报道，气得咬牙切齿。欧菲利亚如今的名声已经严重威胁到他，这口气他无论如何也咽不下去。他盯着桌上的神秘药水，眼神阴狠。既然欧菲利亚要去参加狩猎大会，那就别怪自己到时候手下无情了。聚会正式开始，名媛们围坐在一起，一边喝着下午茶，一边动手制作手帕。欧菲利亚看着手里的针线，有些尴尬地叹了口气，坦言自己是第一次做刺绣，感觉确实挺难的。听到他这么说，旁边的贵妇们开始小声嘀咕：要是换做以前的公爵夫人，这会儿早就发脾气诅咒别人了。安吉拉坐在一旁，听着这些议论，手上的动作微微一顿，其他人也跟着附和，说自己也是第一次见他主动打招呼。难道那些关于他变了的传闻全都是真的吗？安吉拉若有所思地看向欧菲利亚。就在欧菲利亚为难的时候，耳边突然传来一个温柔的声音，问他需不需要帮忙。欧菲利亚有些诧异地抬起头，不知道来的人是谁。贾斯敏赶紧凑到他耳边，小声介绍说：“这位是安吉拉小姐。”不过贾斯敏紧接着又补充了一句：“她可是之前被您教训过的奥利弗小姐的闺蜜。”听到这儿，欧菲利亚心里咯噔一下，这不就是死对头的朋友吗？他主动凑过来，肯定没安什么好心。虽然心里直打鼓，但欧菲利亚表面上还是客客气气。他笑着把手帕递过去，说自己实在不知道哪里绣错了，那就麻烦对方帮着看看。安吉拉倒是一脸温柔地答应了下来。安吉拉看着手里的刺绣，忍不住笑出了声，说这个花样自己以前好像见别人做过。欧菲利亚有些尴尬地解释，自己确实是第一次做刺绣，所以不太清楚到底绣的对不对。安吉拉却不依不饶，笑着说自己可没记错，上次欧菲利亚绣出来的东西简直就是一团糟。他还自信地表示绝对可以相信他的记忆力。这话一出，周围的人又开始小声议论起来。欧菲利亚心里暗叹了口气，这家伙分明就是故意挑衅，想让自己在大家面前出丑，好再次毁掉自己的名声。毕竟这次聚会是卡德尔伯爵夫人特意为他准备的，要是真闹起来，最慌的恐怕就是伯爵夫人了。安吉拉双手抱胸，语气里满是嘲讽，问他该不会是想把这么丑的手帕送给卡利安皇子吧？他冷笑着继续挖苦，估计皇子殿下看一眼就会直接把他扔进垃圾桶。面对这番当众羞辱，欧菲利亚只是静静地坐着，一句话也没说。安吉拉见他没有反应，正想继续挑衅，却突然被一只戴着白手套的手给拦了下来。安吉拉心里暗自得意，觉得欧菲利亚肯定要忍不住动手了，只要对方现在发脾气，那些关于他变温柔的传闻就会不攻自破。周围的人也都紧张地看着，生怕欧菲利亚会像以前那样当场发飙。可没想到，欧菲利亚只是微微一笑，语气十分平静。他说：“没关系，就算皇子殿下真的扔掉，也无法改变自己制作手帕时的心意。”这番大度的话一出口，安吉拉整个人都愣住了，这根本不符合常理，他怎么可能一点都不生气？安吉拉咬牙切齿地质问，让欧菲利亚别再装了，赶紧露出真面目。皇子殿下爱的是芙蓉，欧菲利亚不过是个碍事的第三者。这话一出，整个大厅一下子安静下来，气氛尴尬到了极点。大家都以为欧菲利亚会当场发飙，可他只是平静地回答，这事他早就知道。欧菲利亚微笑着补充，所以这块手帕他会自己留着珍藏，让安吉拉不用瞎操心。这反应完全超出了安吉拉的预料，她站在原地有些不知所措，心里直犯嘀咕，这女人今天怎么这么冷静？这根本不像是她平时的作风啊。欧菲利亚眼神一冷，缓缓开口说道：“你好像很喜欢替别人代言啊，既然你都当众宣布了皇子殿下心意，那我回去之后一定得把你的这份支持转告给殿下。”这话一出，安吉拉顿时慌了神。要知道皇子和芙蓉的关系还没公开，要是让皇子知道是他到处乱转，那后果简直不敢想象。安吉拉赶紧低下头认错，求公爵夫人原谅他的鲁莽。说完便灰溜溜地转身跑了。看着安吉拉狼狈离去的背影，欧菲利亚只是微微一笑，旁边围观的贵妇们也松了一口气，还以为今天这两人非要打起来不可。看到欧菲利亚刚才的表现，旁边的贵妇们忍不住小声议论，都觉得这位公爵夫人是真的变了。贾斯敏凑到欧菲利亚身边，小声夸她刚才干得漂亮，还说晚点要去多打听一些安吉拉的情报，绝对不能让那女人就这么蒙混过关。欧菲利亚听了微微一笑，觉得这主意不错，不过她倒是一点都不担心，反而觉得安吉拉这是在自掘坟墓。贾斯敏听得一头雾水，不明白公爵夫人为什么这么有自信。欧菲利亚只推说是自己的直觉，其实他心里清楚得很，因为他早就知道原著小说的剧情。安吉拉的父亲里希尔侯爵表面上是个外交官，背地里其实是个间谍，用不了多久，整个里希尔家族就会彻底完蛋。要是让皇子知道安吉拉在外面乱转，那里希尔家族的下场恐怕就只有断头台这一条路了。
欧菲利亚其实并不想用这种会闹出人命的秘密来威胁别人，但既然安吉拉自己送上门来作死，那就怪不得他了。更何况他的直觉向来很准。贾思敏在一旁看着，总觉得公爵夫人笑得让人心里发毛。欧菲利亚这下心情大好，不仅找到了去见皇子的借口，连带着做刺绣的兴致都高了不少。她甚至觉得自己现在能绣出一朵花来。结果呢，等她真正把成品拿出来的时候，希尔维斯特直接沉默了。欧菲利亚赶紧笑着解释，这可绝对不是什么垃圾。希尔维斯特一脸无辜的解释，自己可没说那是垃圾。接着又反问他，至于这么敏感吗？欧菲利亚有些心虚的改口，说自己只是尽力了，毕竟这可是他花了不少心思绣出来的。希尔维斯特忍不住笑了一下，伸手把手帕拿了过去，说要仔细瞧瞧。他一边看着手帕，一边煞有介事的分析，说这上面画的应该是一只猫。欧菲利亚有些尴尬的纠正，那其实是一只狗。希尔维斯特愣了一下，又指着旁边蓝色的图案问，那这个蓝色的总该是猫了吧？欧菲利亚彻底无语了，小声嘀咕说那是一朵云。这下子房间里顿时陷入了尴尬的沉默。希尔维斯特看着备受打击的欧菲利亚，最后也只能硬着头皮安慰她，其实也没那么糟糕。欧菲利亚松了一口气，笑着说那真是太好了。她接着有些期待的表示，希望皇太子殿下也会这么想。希尔维斯特听到这话，脸色一下子就变了，那条手帕难道不是送给我的吗？欧菲利亚一下子慌了神，连忙摆手否认。希尔维斯特却不依不饶，送给丈夫难道不是理所当然的？欧菲利亚一时语塞，之前明明是你自己说要去勾引皇太子殿下的。希尔维斯特有些赌气的转身说随你的便吧。欧菲利亚有些纳闷，你这是要去哪？希尔维斯特头也不回，今晚我去外面睡。听到这话，欧菲利亚整个人都傻眼了。欧菲利亚有些嫌弃，没想到你思想这么龌龊。希尔维斯特一听急了，大声解释自己只是打算去办公室睡而已。欧菲利亚这才明白是自己想歪了，有些尴尬地道了个歉，接着他便恢复了冷淡，那就随你的便吧。希尔维斯特站在门口，看着坐在床上的欧菲利亚，心里有些不是滋味，他忍不住问了一句，这就完了？欧菲利亚有些好笑，难道你还指望我挽留你吗？希尔维斯特小声嘀咕，至少也该挽留一下吧。欧菲利亚有些无奈，那如果我留你，你就会留下来吗？希尔维斯特傲娇的回答，那我倒可以考虑一下。欧菲利亚听了直接拒绝，那我才不留呢。接着便开始赶人，让他赶紧出去好锁门。欧菲利亚正催着他赶紧走，希尔维斯特却站在原地不动，就这么直勾勾地盯着他。欧菲利亚被看得浑身不自在，没好气的让他赶紧出去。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嘴里嘟囔着自家老婆太冷淡，结果他不仅没走，反而一转身直接躺回了床上，说今晚不走了。这下欧菲利亚彻底炸毛了，明明刚才还说要去办公室睡，怎么一转眼就耍赖皮？他气得想把这家伙推下去，可还没等他动手，手腕就突然被对方一把扣住。希尔维斯特顺势用力一拽，欧菲利亚根本来不及反应，整个人直接倒在了他怀里。两人就这么并排躺着，气氛变得有些微妙。希尔维斯特坏笑了一下，直接伸手把人往怀里一揽，说今晚就这么睡。欧菲利亚有些慌乱，结巴巴的问，就这么睡吗？希尔维斯特根本不给机会，顺势将他搂得更紧了些，温柔的说了句晚安。被抱得这么紧，这换谁能睡得着啊？到了第二天，希尔维斯特坐在书房里，整个人状态差到了极点。旁边的尼尔还在汇报工作，可他一个字也听不进去。他现在后悔的不行，昨晚明明是自己主动提议要一起睡的，结果倒好，温香软玉在怀，他紧张得一整晚都没敢合眼。看着怀里熟睡的欧菲利亚，他当时连动都不敢动一下，这下可真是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希尔维斯特揉了揉太阳穴，暗暗发誓以后绝对不能再干这种蠢事，这代价实在是太大了。希尔维斯特正向尼尔询问学校建设的进度，尼尔却带来了一个意想不到的消息，说自己今天本想去找公爵夫人谈土地的事，结果却听说他去见皇太子殿下了。这消息一出，希尔维斯特的脸色瞬间就沉了下来，他立刻想到了那块手帕，难道他真的要把手帕送给卡利安？尼尔还在一旁继续火上浇油，说皇太子殿下不仅见他了，而且态度还非常热情，这可真是太阳打西边出来了。尼尔有些试探性的问，您觉得殿下会接受夫人的心意吗？这话直接戳到了希尔维斯特的痛处，他猛地一拍桌子，语气冷得像要掉冰渣，这绝对不可能。尼尔有些纳闷地问，您之前不是还盼着夫人能和皇太子在一起吗？希尔维斯特沉默了半晌，才低声回了一句，现在他不确定了。这话一出，连尼尔都有些意外。其实希尔维斯特自己也纳闷，不知道为什么心里就是莫名的烦躁。他扯了扯领口，承认自己最近确实有点情绪失控。接着他突然问起，明天的狩猎大会是不是要开始了？得到尼尔肯定的答复后，希尔维斯特又想起了以前的事，那时候欧菲利亚好像根本不相信他的实力，所以这一次他必须得好好证明一下自己。为了挽回面子，他甚至开始琢磨明天是不是该去猎一只飞龙回来。这一大早的，欧菲利亚困得直打哈欠，昨晚因为希尔维斯特折腾那一出，他根本就没睡好。更头疼的是，今天早上为了跟艾琳解释昨晚两个人只是盖被子纯聊天，他简直把这辈子的口水都快说干了。不过现在可不是犯困的时候。欧菲利亚打量着四周，心里直犯嘀咕，这可是皇太子的宫殿，怎么看起来这么寒酸？他正琢磨着，门外突然传来一阵脚步声，卡利安推门走了进来，有些诧异地问，今天这是刮的什么风？你怎么突然过来了？欧菲利亚微微一笑，问他要不要考虑把这里的花瓶给换了。卡
卡利安听得一愣，有些没反应过来。欧菲利亚指了指桌上的花瓶，说换个更华丽的，才配得上殿下的身份，自己甚至可以送他几个。卡利安有些警惕地问：“你大老远跑过来，就是为了让我换花瓶？这回又在打什么算盘？”欧菲利亚有些无奈地解释，自己只是觉得这间会客室看起来太沉闷了。卡利安没好气地回了一句：“这是他自己知道，用不着别人来提醒。”欧菲利亚心里暗暗琢磨，看来他一直维持原样，是因为不想违背芙蓉的心意。卡利安坐了下来，有些不耐烦地问：“你今天过来，难道就是为了说这些废话？”欧菲利亚笑着回答：“那当然不是了。”他开门见山说自己带了份大礼，是关于里希尔家族的重要情报，只要利用得当，甚至能把他们的家产全部抄光。卡利安这下彻底坐不住了，有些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不过天底下可没有免费的午餐。欧菲利亚拖着下巴提出了自己的交换条件，那就是让卡利安在接下来的帝国舞会上当他的男伴。卡利安瞬间气炸了，觉得这女人简直是疯了。欧菲利亚却一脸无所谓，不去也行，那他就直接把情报送给皇帝陛下。这一下直接掐住了卡利安的死穴，他气得咬牙切齿，却根本无力反抗。欧菲利亚心里得意极了，他知道卡利安绝不可能把立功的机会拱手让人。卡利安靠在沙发上，冷冷拒绝了男伴的提议，让欧菲利亚换个条件。欧菲利亚道：“也爽快。”笑着退了一步，那就在舞会上陪他跳第一支舞。卡利安叹了口气，实在想不通这女人为什么非要缠着自己。欧菲利亚半开玩笑的回答：“因为自己喜欢她。”卡利安直摇头，觉得她无可救药。欧菲利亚却笑得更开心了，调侃说自己知道，而且还知道他偏偏就喜欢疯女人。卡利安有些不耐烦的赶人，警告他别再胡说八道，赶紧离开。欧菲利亚却寸步不让，除非拿到明确的答复，否则他绝对不走。卡利安顿时哑口无言，在心里权衡利弊后，最终还是妥协了，没好气的答应在舞会上陪他跳第一支舞。欧菲利亚露出了胜利的微笑，起身告辞，表示自己恭候那一天的到来。不过他心里想的却是，等到了舞会那天，他一定要好好给芙蓉添个堵。欧菲利亚走在走廊上，心情好得不得了，承诺已经到手，接下来回府准备就行。可还没高兴太久，身后突然传来一声呼唤，让他停下了脚步。回头一看，来人竟然是菲南大公夫人，还有芙蓉。这两个人怎么会在这里？难道也是来找卡利安的？欧菲利亚顿时觉得有些扫兴，但面子上还是得过得去。他主动打了个招呼，祝大公夫人身体安康。对方却根本不领情，冷冰冰的回了一句自己好得很，接着沉下脸质问他跑来干什么。欧菲利亚道也坦然，直接说是来见殿下的。大公夫人脸色更难看了，追问他为什么要见殿下。欧菲利亚笑了笑，反问自己有必要解释吗？接着他故意暗示，要是把他和殿下的私密对话随便透露给别人，殿下怕是会不高兴。这话一出，芙蓉瞬间慌了神，大公夫人更是气急败坏，指着欧菲利亚大骂无礼。芙蓉赶紧在一旁拉住大公夫人，生怕事情闹大。欧菲利亚却依旧云淡风轻，笑着安慰他们不用担心，自己和殿下之间可没有任何秘密。这简直是赤裸裸的挑衅。芙蓉冷笑了一声，说只要自己开口去问，殿下什么都会告诉他。这明摆着是说给欧菲利亚听的。听到这话，欧菲利亚可不惯着他，直接笑着反问：“那殿下有没有告诉你，舞会上的第一支舞要和我跳？”这一下，芙蓉直接愣在了原地。欧菲利亚笑得更开心了，说自己现在可是期待得很，到时候芙蓉可一定要来捧场。芙蓉气得直咬牙，根本无法接受这个事实。大公夫人更是气急败坏的大喊：“这简直是胡说八道！殿下怎么可能会和你这种恶毒的女人跳舞？”欧菲利亚却一脸淡定，笑着回怼：“要是不信，大可以自己去问殿下。”大公夫人顿时被噎得说不出话来。欧菲利亚心里很清楚，大公夫人根本没资格过问殿下的私生活，芙蓉也是一样。要是芙蓉主动去打听，反而会破坏她在殿下面前苦心维持的乖巧形象，所以芙蓉只能干等者。但殿下真的会告诉她吗？想到这，欧菲利亚嘴角微微上扬，没再理会脸色难看的两人，直接转身离开。临走前还不忘笑着丢下一句：“自己真是越来越期待舞会了。”芙蓉被气得不轻，却又拿欧菲利亚一点办法都没有。另一边，希尔维斯特在书房里越想越坐不住，连手里的笔都写不下去了。他直接吩咐尼尔赶紧派人去皇太子的宫殿，把欧菲利亚接回来。尼尔听完有些摸不着头脑，解释说夫人已经回来了。这下轮到希尔维斯特傻眼了。希尔维斯特一回到房间，就看到了坐在那里的欧菲利亚，他主动叫了他的名字。欧菲利亚应了一声。希尔维斯特有些别扭地问：“你是什么时候回来的？”欧菲利亚淡淡回答：“在月亮出来前就到了。”希尔维斯特有些不乐意，问他回来了怎么不打个招呼。欧菲利亚反问：“你什么时候开始关心这个了？”希尔维斯特理直气壮地宣布：“就从今天开始，以后两人的行踪都要互相报备。”欧菲利亚只觉得麻烦，说自己会考虑考虑。希尔维斯特又问：“那你现在在忙什么？”欧菲利亚说：“在做你会喜欢的东西。”接着把手里的东西递了过去。希尔维斯特接过手帕，有些愣神。欧菲利亚有些不好意思地解释，说自己已经尽力了，让他别笑话。希尔维斯特不敢相信，问这是特意为他做的新手帕吗？得到肯定的回答后，他整个人都愣在了原地，看着希尔维斯特半天没反应。欧菲利亚有些担心地问：“你没事吧？”脸色看起来不太好。其实希尔维斯特只是高兴坏了，他虽然不知道自己现在是什么表情，但心里早就乐开了花，忍不住温柔地摸了摸他的头。欧菲利亚被他这突如其来的温柔弄得有些摸不着头脑，而希尔维斯特心里却很清楚，他终于明白自己对他到底是什么感情了。
日子过得飞快，转眼就到了狩猎大会这天。欧菲利亚心里早就盘算好了，今天不仅要把手帕送给卡利安，还得死盯着芙蓉，这注定是忙碌的一天。可刚准备出发，欧菲利亚就发现希尔维斯特不见了。他有些纳闷地询问尼尔：“这家伙跑哪去了？”尼尔赶紧解释：“公爵大人只是去附近转转，马上就回来。”话音刚落，不远处就传来了急促的马蹄声。希尔维斯特骑着高头大马，终于赶了回来。他利落地翻身下马，快步走到马车旁，看着站在外面的欧菲利亚。希尔维斯特有些心疼，怎么不在马车里等？难道是在专程等他？还没等欧菲利亚回答，希尔维斯特就凑了过去，笑着夸了一句：“真可爱。”这突如其来的亲近让欧菲利亚一下子慌了神，整个人愣在原地。希尔维斯特倒像个没事人一样，催促他赶紧上车，说外面风大冷得很。欧菲利亚捂着发烫的脸，脑子里一片混乱，完全搞不懂这家伙今天吃错了什么药。他深吸了一口气，努力让自己冷静下来，毕竟今天可是个重要的日子，绝对不能因为这点小插曲分了心。马车穿过传送阵，终于抵达了狩猎大会的现场。要知道，这地方可是原著里的关键转折点。按照原本的剧情，卡利安会在这里英雄救美，彻底拉近和芙蓉的关系。欧菲利亚这次来就是为了砸场子的，他绝对不能让这两人顺理成章的好上。可刚一下车，希尔维斯特就主动迎了上来，十分自然地牵住了他的手。这突如其来的亲密接触让欧菲利亚浑身不自在，毕竟两人平时的相处模式可不是这样的。希尔维斯特笑着对他说：“今天自己一定会猎个大家伙回来。”欧菲利亚小声提醒他，是不是可以先把手放开了？希尔维斯特却有些委屈，反问他：“明明都一起睡过了，现在连牵个手都这么嫌弃吗？”这话一出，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慌了，赶紧让他闭嘴，生怕被别人听见误会。希尔维斯特倒是一脸无所谓，理直气壮地表示：“反正他们是夫妻，这又不是什么谎话。”欧菲利亚有些生气地警告他，要是敢在皇太子面前胡说八道，自己绝对会翻脸。希尔维斯特突然伸手，直接按住了欧菲利亚的嘴唇，他有些霸道地警告，以后在他面前不许再提起皇太子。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当初明明是这家伙非要自己去接近皇太子的，现在怎么又变卦了？真是个喜怒无常的怪人。就在这时，贾斯敏在不远处大声呼喊。欧菲利亚吓了一跳，赶紧一把拍开希尔维斯特的手，有些尴尬地解释自己不是故意的。希尔维斯特倒也没计较，只是在临走前叮嘱他，森林里危险，千万别乱跑。欧菲利亚嘴上敷衍地答应着，心里却在盘算着别的事，毕竟今天这出戏他可不能缺席。欧菲利亚这会儿心跳得厉害，他自己都有些纳闷，这到底是怎么了？想来想去，他觉得肯定是因为希尔维斯特长得太帅，自己只是单纯对帅哥没有抵抗力而已。旁边的贾斯敏看他有些不对劲，关心地问了一句：“夫人，您没事吧？”欧菲利亚赶紧打了个哈哈，连声否认，啪，强行让自己冷静下来，觉得绝对不能再胡思乱想了，毕竟今天还有正事要办。欧菲利亚转头看去，皇太子正独自坐在不远处，听到动静，皇太子转过脸来，脸色看起来可不太好看，但欧菲利亚却一点也不慌，反而微微一笑。皇太子正搂着芙蓉，两人看起来十分亲密。皇太子温柔地叮嘱，前面有魔兽出没，一定要小心。芙蓉乖巧地回答，让殿下不用担心自己。皇太子突然注意到什么，说芙蓉的裙子上沾了脏东西，自己帮她擦掉。芙蓉有些不好意思，小声嘀咕着，这裙子还是殿下送的呢。皇太子蹲下身子，细心地帮她擦拭裙摆。芙蓉有些疑惑地问，殿下，那条手帕是？皇太子赶紧把手帕收了起来，有些敷衍地回答，没什么。芙蓉接着他又补了一句，只是各下人送的东西罢了。皇太子催促着说，比赛快要开始了，我们走吧。芙蓉却站在原地，半天没有动弹。皇太子有些奇怪地回头叫他，芙蓉。芙蓉勉强笑了笑，回答说自己想在湖边再多待一会儿。他让皇太子先过去。看着皇太子离去的背影，芙蓉脸上的笑容渐渐消失了。欧菲利亚和贾斯敏在林子里走着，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芙蓉这会儿能跑去哪？难不成已经进森林了？正琢磨着，欧菲利亚一抬头就看到芙蓉正和几个贵妇聚在一起。欧菲利亚直接走了过去，主动打了个招呼，说原来你在这呀。芙蓉一转头，脸上立刻堆满了笑意，说公爵夫人来得正好。芙蓉指着手里的瓶子，得意地炫耀起来，说自己正和大家分享刚收到的香水礼物。接着，芙蓉把香水递到欧菲利亚面前，笑着问她要不要，还特意强调公爵夫人应该也很喜欢香水吧。欧菲利亚刚想开口拒绝，却突然闻到一股刺鼻的味道。还没等他把话说完，安吉拉手里的香水瓶就这么直勾勾地掉了下去。只听啪的一声脆响，香水瓶在地上摔得粉碎，紫色的液体瞬间洒了一地，诡异的香气开始在空气中弥漫开来。芙蓉见状，赶紧出声询问欧菲利亚有没有事。欧菲利亚捂着口鼻，勉强回了一句自己没事。可这位道士再太冲了，熏得他直犯恶心。只听唰的一声，一支利剑破空而出，直接贯穿了林中魔兽的身体。卡利安走上前去，一把扯下了魔兽身上的红宝石。他看着手里的战利品，有些疲惫地叹了口气。这片区域的低级魔兽差不多都被清理干净了，照这个速度下去，今天拿个第一名绝对是稳了。就在卡利安暗自得意的时候，身后突然传来了一个低沉的声音：“殿下，原来您在这呀！”卡利安猛地一回头，直接被身后的希尔维斯特吓了一跳。这家伙浑身是血，看着实在有些吓人。卡利安忍不住开口问：“你这是去杀人了吗？”
希尔维斯特却笑了笑回答：“怎么可能？我可不会在容易被怀疑的地方动手，这不过是魔兽的血罢了。”卡利安表面上没说什么，心里却很清楚，以希尔维斯特的手段，真要杀人，根本用不着自己动手。卡利安有些警惕地问：“比赛期间禁止私下交流，你到底想干什么？”希尔维斯特直截了当地回答：“我来找你是想问你一件事，你觉得欧菲利亚怎么样？”这话一出，卡利安一下子整个人都懵了。卡利安直接回答：“我不喜欢他。”可话一出口，卡利安就有些后悔了。就算自己再怎么讨厌欧菲利亚，也不该当着希尔维斯特的面说出来。毕竟他现在可是公爵夫人，要是希尔维斯特因为这个找他算账，那可就麻烦了。没想到希尔维斯特听完反而笑了起来，说：“原来是这样啊。”希尔维斯特接着说：“希望你以后也能一直保持这种态度。”卡利安被他这反应弄得有些摸不着头脑，只觉得后背一阵发凉。希尔维斯特一边往前走，一边随口问了一句：“你不觉得这附近有点太安静了吗？怎么一只魔兽都没碰上？”卡利安跟在旁边回答：“毕竟今天是狩猎大会，魔兽估计早就躲起来了。”希尔维斯特正琢磨着，去年的情况可没这么糟糕，这事确实有点反常。还没等他想明白，林子里突然传来一声惨叫，这声音一出，两人都变了脸色。希尔维斯特根本没犹豫，喊着欧菲利亚的名字，直接就冲了过去。看着他急匆匆的背影，卡利安直接愣在了原地。他怎么也没想到，平时那么冷静的希尔维斯特，居然也会有这么慌神的时候。难道说这家伙是真的动了感情？这刺鼻的香水味熏得人直犯恶心。欧菲利亚一边用扇子扇着风，一边抱怨这味道实在太重了。幸好这附近有个湖泊，能让人稍微缓口气。欧菲利亚这会儿正蹲在湖边，拼命用湖水清洗着身上的味道。可不管他怎么洗，那股刺鼻的香气就像粘在身上一样，怎么也洗不掉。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这根本不是平时会用的香水，这瓶香水绝对大有文章。就在这时，贾斯敏突然惊呼一声，说自己的手帕落在后面了。他急急忙忙地对欧菲利亚说，自己得回去找一下，让欧菲利亚在原地等他。欧菲利亚也没多想，点头答应了。看着眼前这片阴森森的树林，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这地方肯定就是传闻中的魔兽森林了，光是看着就让人害怕。他实在想不通，原著里芙蓉胆子那么小，怎么会主动跑到这种危险的地方来？欧菲利亚突然反应过来，必须得赶紧拦住芙蓉，绝对不能让她进森林。就在这时，林子里传来了动静，欧菲利亚一眼就认出了芙蓉的裙角，他想都没想就追了上去，大声呼喊着对方。可对方根本没有回应，直接消失在森林深处。看着眼前这片阴森森的林子，欧菲利亚心里直打鼓，要是再往里走，怕是要碰上魔兽了。他脑子里全是原著里关于魔兽森林的恐怖描写，那些长相狰狞的怪物，光是想想就让人头皮发麻。欧菲利亚越想越害怕，干脆一咬牙，决定不管了，反正刚才看到的也不一定是芙蓉，还是保命要紧。可还没等他转过身，脚下的步子却突然顿住了。黑暗的树林深处突然亮起了无数双血红色的眼睛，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懵了，还没来得及反应，林子里就传来了低沉的嘶吼声。这下完了，魔兽居然已经把他包围了。看着眼前步步逼近的魔兽，欧菲利亚这下彻底抓瞎了，脑子里只剩下一个念头：救命啊！这种时候越慌越容易出事，必须得赶紧想个脱身的办法，到底该怎么从这群怪物嘴里逃生？就在这紧要关头，他突然反应过来，差点把最重要的事情给忘了，自己明明会用黑魔法啊，那还怕个锤子，真是自己吓自己。欧菲利亚冷冷地看着眼前的魔兽，你们这些丑八怪到底在看什么呢？紫色的魔力在指尖汇聚，这力量可不是闹着玩的。只听轰的一声巨响，狂暴的魔法能量瞬间倾泻而出，直接砸向了前方的魔兽群。这威力简直惊人，林子里的魔兽被这突如其来的攻击打得措手不及，发出痛苦的哀嚎。看着这强大的破坏力，欧菲利亚心里有些兴奋，这感觉好像还挺好玩的。这下可把眼前的魔兽给激怒了，林子里全是怪物愤怒的嘶吼。欧菲利亚根本没打算退缩，他冷笑着挑衅：有本事就全使出来吧！希尔维斯特在林子里拼命狂奔，大声呼喊着欧菲利亚的名字。这一路上连个魔兽的影子都没见着，原来全奔着欧菲利亚去了，这根本说不通。就在这时，空气中突然飘来一股异香，这味道他再熟悉不过，是专门引诱魔兽的科尔繁花。有人故意设了陷阱要害他，难怪魔兽全疯了一样往那边涌。希尔维斯特彻底急了，拔出武器往前冲，大喊着让欧菲利亚回答他。希尔维斯特现在只有一个念头，那就是必须先救出欧菲利亚。他提着剑在林子里飞奔，试图在茂密的树林里寻找他的身影。远处突然传来一声巨响，这动静让他猛地停下了脚步。前方的林子里魔力四溢，伴随着魔兽的惨叫声，紫色的光芒瞬间炸裂开来。欧菲利亚正站在风暴中心，不断释放出狂暴的魔力，大喊着让这些怪物滚开。希尔维斯特终于赶到了现场，看着眼前的一幕，他整个人都愣住了，心跳声在耳边无限放大。他怎么也没想到情况会变成这样。希尔维斯特深吸了一口气，直接拔出长剑挡在最前面，只听唰的一声，他一剑就解决了逼近的魔兽。欧菲利亚这才反应过来，有些不敢置信地喊着他的名字，他忍不住抱怨起来：你怎么才来啊？刚才一个人对付他们累死我了。希尔维斯特却一句话都没说，只是默默地听着。还没等欧菲利亚把话说完，希尔维斯特突然一把拉住了他。希尔维斯特这一剑下去，直接把偷袭的魔兽给解决掉了。他转过头问他有没有受伤。欧菲利亚
捂着脸直嚷嚷，说自己看了太多脏东西，眼睛疼得厉害。希尔维斯特看着他，忍不住笑了起来。本以为是来英雄救美的，结果人家自己就能搞定。可就算他再怎么强，他还是忍不住想护着他。这大概就是喜欢一个人的感觉。希尔维斯特脑海中突然闪过一段极其糟糕的回忆，那个曾经折磨他的女人，用最温柔的语气说着最窒息的话，逼着他只能爱他一个人。这段阴暗的童年成了他的噩梦，也让他暗自发誓，这辈子绝不会爱上任何人，尤其是像他母亲那样的黑魔法师。可偏偏现在的欧菲利亚就是个黑魔法师。希尔维斯特猛地回过神，下意识松开了手。欧菲利亚立刻察觉到了不对劲，有些担心地问他怎么了。希尔维斯特只是淡淡的回了一句没事。他冷静地提议，得先离开这片森林，血腥味可能会引来更多魔兽。欧菲利亚乖乖点头答应，两人往森林外走去。可希尔维斯特的心里却根本平静不下来，他在心里一遍便警告自己，现在控制感情还来得及，绝对不能爱上欧菲利亚。好不容易走到了湖边，欧菲利亚总算松了一口气，他感叹自己吓了一大跳。希尔维斯特有些无奈地打趣，可你刚才明明把他们打得落花流水。欧菲利亚有些委屈地反驳，能打赢和害怕根本就是两码事。希尔维斯特看着他没有再说话，他突然闻到了一股味道，有些疑惑地问他身上怎么有科尔繁花的味道。欧菲利亚愣了一下，解释说是芙蓉的香水洒在了他身上，自己刚才正打算去湖边洗掉。希尔维斯特一听，脸色顿时沉了下去，他神色严肃地警告欧菲利亚，科尔繁花那种香味是魔兽最喜欢的味道，带着这股味道在森林里走，简直就像是身上流着血主动跳进鲨鱼群。欧菲利亚听完直接愣住了，他这才反应过来，如果自己刚才不会用黑魔法，今天绝对就死在里面了。希尔维斯特皱着眉头问，他是不小心撒的还是故意的？欧菲利亚有些迟疑地回答，自己也不太确定。希尔维斯特的脸色沉了下去，既然不确定，那这事就绝对不是意外。芙蓉这个女人平时看着温柔高雅，可实际上心思深得很。希尔维斯特早就觉得她不对劲，这次的事情更是证明，她为了达到目的，不惜借魔兽的手来杀人，这手段确实够狠。欧菲利亚这下也反应过来了，气愤地大喊，这绝对是故意的，他怎么能这么恶毒，想要害死我？看着他义愤填膺的样子，希尔维斯特忍不住泼了盆冷水，提醒他之前也往人家的茶里下过毒。欧菲利亚顿时哑口无言，尴尬地吐了吐舌头，承认大家半斤八两，谁也别说谁了。希尔维斯特安慰他，这事交给他来处理就行。欧菲利亚听得一头雾水，还没反应过来，希尔维斯特拍了拍他的肩膀，笑着说自己这叫大度。希尔维斯特让欧菲利亚放宽心，这笔账他绝对会加倍讨回，毕竟真要发起疯来，谁也拦不住他。夕阳西下，狩猎场营地里一片嘈杂，贾斯敏在营地里四处张望，焦急地寻找着公爵夫人。这时林中传来脚步声，希尔维斯特和欧菲利亚并肩走回，两人的样子显得有些狼狈。贾斯敏急忙迎上去询问情况，欧菲利亚只是笑着安慰说自己没事。还没等他们解释，身后突然传来挑衅的声音，卡利安带着芙蓉走了过来，得意地宣布这次狩猎大赛是他赢了。芙蓉看着狼狈的欧菲利亚，整个人愣在原地。面对卡利安的炫耀，希尔维斯特满不在乎地打断他，说自己根本不在乎输赢。他转头看向欧菲利亚，温柔地问他有没有看到自己打败魔兽的英姿。得到欧菲利亚点头回应后，希尔维斯特笑着表示，让你看到我有多强才是今天最重要的事。欧菲利亚心跳瞬间漏了一拍，这男人怎么能如此平静地说出这种情话？希尔维斯特收起笑容，冷笑一声，直接把矛头对准了旁边的芙蓉。他说，伯爵小姐应该比谁都清楚什么更重要。芙蓉整个人瞬间僵住，希尔维斯特步步紧逼，冷冷质问他，难道我妻子活着回来让你很失望吗？芙蓉慌忙打圆场，解释自己只是惊讶，公爵夫人为何如此狼狈。希尔维斯特直接逼近一步，冷笑着说，我倒是一直很好奇，皇宫里那个吃里扒外的内鬼到底是谁？芙蓉还在装傻辩解，希尔维斯特却毫不留情地拆穿，直言没想到你就是那只内鬼老鼠，更没想到你居然有这个脑子。卡利安看不下去，立刻挡在芙蓉身前，怒斥希尔维斯特注意分寸。希尔维斯特根本不理会他，反而抛出致命问题，你难道不好奇森林里的魔兽为什么突然暴动？那是因为他们在追杀身上有科尔繁花香的人。卡利安彻底懵了，下意识转头看向身后的芙蓉。希尔维斯特冷笑嘲讽，看来殿下你也没聪明到哪去。卡利安脸色铁青，指责希尔维斯特不该在公众场合如此无礼。希尔维斯特懒得纠缠，一把拦过欧菲利亚，淡淡表示他们现在要走了。临走前他还不忘补上一刀，说要和妻子去享受二人世界。看着脸色难看的卡利安，希尔维斯特冷笑着嘲讽，不过殿下你们两位恐怕就没法一起回家了吧。希尔维斯特一脸得意，觉得刚才那顿冷嘲热讽让人浑身舒爽。欧菲利亚却有些担心，问他是不是把皇太子得罪得太狠了。希尔维斯特有些不爽，反问他为什么还在乎那个家伙。欧菲利亚急忙反驳，说自己早就对他没感觉了。希尔维斯特冷哼，既然不喜欢他，为什么整天闹着要跟我离婚？欧菲利亚顿时语塞，他心里很清楚，按照原著剧情，皇位争夺战马上就要打响了。在原著里，大皇子卡利安最终会夺得皇位，而支持二皇子的希尔维斯特则会落得家破人亡，所以欧菲利亚才急着离婚，想躲开浑水。
可他突然意识到一个问题，原著里根本没写过希尔维斯特为什么要支持二皇子。看着沉默的欧菲利亚，希尔维斯特自嘲地笑了笑，主动打破尴尬，说不想说就别说了。看着他转身离去的背影，欧菲利亚这下急了，赶紧小跑着追了上去。另一边，卡利安和芙蓉在林子里走着，他突然想起了魔兽暴动的事。如果那些魔兽真的是在追逐科尔繁花香呢？毕竟欧菲利亚当时确实刚经历恶战。其实卡利安早就打听过，欧菲利亚去湖边时，芙蓉的香水瓶正好碎了，泼了他一身。如果那瓶香水真的是引诱魔兽的科尔繁花制作，而且芙蓉是故意弄碎的，那这个平时温柔善良的女人心思就太恐怖了。卡利安看着眼前的女人，心中疑虑丛生，她真的像表面上那样无辜吗？芙蓉有些担忧地询问殿下怎么了。卡利安深吸一口气，终于问出心里的疑问，我真的可以信任你吗？芙蓉整个人愣住，慌乱地解释自己什么都没做。看着她委屈的样子，卡利安的防线瞬间垮了。他叹了口气，将芙蓉搂进怀里，安慰说自己相信他，别被坏人的话挑拨了。可他真的能彻底说服自己吗？芙蓉靠在卡利安怀里，总算暂时糊弄了过去。另一边，欧菲利亚回到了住处，艾琳看到他狼狈的样子，吓得叫出声，忍不住吐槽，主人简直像是被当成猎物打了。艾琳心疼坏了，一边唠叨下次必须跟着去，一边赶紧拉着欧菲利亚去洗澡。虽然这丫头平时唠叨，但干活确实没得挑。现在欧菲利亚脑子里一团乱，有太多谜团等着去解开，但眼下最要紧的还是先洗个热水澡。夜幕降临，折腾了一整天的欧菲利亚泡进热水里，总算能暂时放松下来。经历了这场生死危机，她需要好好休息。泡在暖洋洋的热水里，欧菲利亚舒服地叹了口气，一天的疲惫瞬间消散了不少。可一闭上眼睛，森林里战斗的画面就浮现出来。他怎么也没想到，自己随手释放的魔法威力竟然会这么恐怖。冷静下来之后，他突然察觉到了不对劲。如果原著中的欧菲利亚真有这么强，当初怎么可能轻易被送上断头台？他绝对会拼死反抗才对。看着自己的双手，一个荒谬的念头冒了出来：难道是因为自己的穿越，才让这具身体的力量彻底暴涨？自从来到这个世界，欧菲利亚脑子里就全是问号，为什么偏偏是自己占用了这具身体，而原本的那个欧菲利亚又到底去了哪里？这股强大到过分的力量究竟是从何而来？他整个人往水里沉了沉。如果原主能留下什么线索就好了，哪怕是只言片语的记录。记录这两个字在脑海中闪过，欧菲利亚猛地睁开眼睛，她像是突然想到了什么，立刻从浴缸里站了起来。没错，就是记录，自己怎么把这茬给忘了？欧菲利亚直接在房间里翻箱倒柜，她清楚地记得，在原著小说里，原主是有写日记的习惯的。虽然这个习惯很普通，但她记账却详细的可怕，连每天吃了什么都写得清清楚楚，甚至连她动手除掉希尔维斯特的那天，都在日记本里写得明明白白。结果这本日记后来直接成了送她上断头台的铁证。既然这东西如此重要，现在肯定还藏在房间的某个角落。欧菲利亚走到柜子前，开始仔细搜寻起来。果然在隐蔽的暗格里找到了一本厚厚的日记，他忍不住有些得意，看来自己的直觉还挺准。不过翻开一看，他又觉得有些奇怪，这里怎么只有一本？难道其他的日记被原主藏到了别的地方？为了弄清楚情况，他把女仆艾琳叫了过来，询问自己平时把日记藏在哪里。艾琳听完直接懵了，她怎么也没想到自家夫人居然还有写日记的习惯。欧菲利亚转念一想，以原主那孤傲的性格，这种私密的事确实不会外传。就在欧菲利亚有些失望时，艾琳像是突然想起了什么，说欧菲利亚手里拿的这本跟她之前烧掉的那些一模一样。这一句话直接把欧菲利亚给说懵了。艾琳接着回忆，那是个下着暴雨的日子，原主把那些书全给烧了。这个时间点太巧了，因为那一天正好是她穿越过来的前一天。原主为什么要在临死前把所有的日记全部烧毁？那天到底发生了什么？夜深了，书房里静悄悄的，希尔维斯特独自坐在窗前，看着外面的夜色出神。他怎么也想不到，自己竟然真的对欧菲利亚动了心。可这个念头刚冒出来，就被他冷酷的否定了。不行，绝对不能对任何人动感情，因为他的母亲曾经给他上过最痛苦的一课，那就是黑魔法师根本不值得信任。他的母亲正是一个黑魔法师，甚至在修炼魔法时还把他的感情当成了媒介。母亲总是逼着他说：“儿子，你必须爱我。”原来他只是母亲的工具，被强迫着去付出爱，只要他的爱少了一分，就会招来一顿毒打。等他稍微长大了一些，终于察觉到了不对劲，他开始收回自己的爱，不再像以前那样顺从。可当他彻底不再爱母亲时，母亲只留下一句：“你对我没用了”，就头也不回的走了。这一走，年幼的希尔维斯特彻底被抛弃。也就是从那天起，他暗暗发誓，这辈子再也不会去爱任何人。毕竟欧菲利亚也是个黑魔法师，和母亲一模一样，谁能保证他以后不会变心？所以他必须按兵不动，让欧菲利亚继续去接近卡利安皇太子。只有这样，以后才能把他们两个一网打尽。希尔维斯特越想越觉得烦躁，甚至觉得自己快要疯了。一想到欧菲利亚要去接近卡利安，去讨好那个他喜欢了很久的男人，他现在肯定特别高兴吧。可一想到这个画面，希尔维斯特心里就堵得慌，那股无名火怎么也压不下去。为了不让自己继续胡思乱想，他决定用工作来麻痹自己。就在他准备提笔写字时，门外突然传来了敲门声。希尔维斯特听到敲门声，淡淡的说了声进来。门被推开，尼尔拿着一封信走了进来。希尔维斯特有些不耐烦，这么晚了
有什么事？尼尔快步走到桌前解释，突然收到了紧急消息，这是二皇子送来的密信，二皇子很快就要回京了。听到这个消息，希尔维斯特神色一动，他接过信件，直接拆了开来。希尔维斯特看着信上的内容，心里默默盘算着，没错，现在最要紧的是扶持二皇子登上皇位，至于其他那些乱七八糟的事，现在根本没有精力去多想，所有的牺牲都是值得的。深夜的房间里，欧菲利亚独自坐在桌前，看着眼前唯一的日记，心里有些忐忑，这上面可能藏着他穿越的秘密。他深吸一口气，翻开第一页，可第一行字就让他当场愣住，上面赫然写着如何彻底除掉伯爵夫人。原主竟然连这种谋杀计划都毫无防备地记录下来，欧菲利亚只能硬着头皮继续往下看。日记里清楚地写着，为了除掉伯爵夫人，原主必须想办法增强黑魔法。他甚至从女巫手里搞到了一个神秘的魔法阵，虽然这阵法威力巨大，但代价却极其惨烈，一旦失败，灵魂就会脱离肉体。可彻底疯魔的原主根本不在乎，看着这些疯狂的记录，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这之后到底发生了什么？他翻开日记的后半部分，却发现后面全是一片空白，这说明原主的计划只成功了一半。他虽然得到了力量，代价却是自己的生命，这也就是为什么真正的欧菲利亚已经不在了。这根本不是什么完美的计划，而是一场用生命换取力量的悲剧。欧菲利亚合上日记，心里忍不住猜测，原主是不是早就料到会失败，才在临死前烧毁了后面的记录。看着这具不属于自己的身体，他心里多少有些别扭。不过现在纠结这些也没用，路是原主自己选的，落到这个下场也怨不得别人。况且这具身体现在非常健康，他必须在这个世界活下去。看着桌上的日记本，欧菲利亚感到一阵头疼。日记里提到的那个神秘人，显然知道他拥有黑魔法的秘密，可那个人到底是谁？本来他只想赶紧和希尔维斯特离婚，然后拍拍屁股走人，可现在的剧情已经彻底偏离了轨道，尤其是希尔维斯特的态度，之前还莫名其妙地质问他为什么那么喜欢那个臭小子，这里面绝对有古怪。欧菲利亚独自在房间里琢磨，总觉得希尔维斯特最近不太对劲，难不成这家伙反悔了，不想分给他财产了？一想到这，他整个人都不好了。第二天清晨，阳光洒进城堡的会客室，艾琳在一旁小心翼翼地伺候着。欧菲利亚看着茶杯出神，心里还在为昨天的事情犯嘀咕。他忍不住询问艾琳，希尔维斯特是不是整晚都没回来？艾琳解释说，公爵大人忙了一整夜公务。这让欧菲利亚更加生气，明明是这家伙主动要求同房的，现在却把他一个人晾在这。此时的餐厅里，希尔维斯特正独自喝茶，大门却被猛地推开，欧菲利亚一路小跑直接闯了进来，让希尔维斯特有些意外。欧菲利亚气呼呼地坐下，质问他是不是非要有事才能找他。希尔维斯特倒是一脸淡定，调侃他平时不都是这样吗？接着他开口询问，今天过来到底有什么事？欧菲利亚深吸一口气，说自己确实有正经事要谈。希尔维斯特嘴角微微上扬，一副早就看穿了的样子，示意他直接说明来意。看着他这副表情，欧菲利亚总觉得这家伙今天有些不对劲，这家伙今天怎么比平时还要粗鲁？亏他前几天还觉得他变温柔了。不过他还是按捺住情绪，希望希尔维斯特能帮个忙，替他隐瞒拥有强大黑魔法的秘密。希尔维斯特有些意外，问他为什么突然想要隐藏实力。欧菲利亚解释说，要是让更多人知道他变强了，以后的处境只会更加危险。为了避免麻烦，他必须把实力藏起来。但希尔维斯特却提醒他，之前在庄园交手时他就已经暴露了。欧菲利亚道是一脸轻松，说自己当时连2成实力都没用上，根本不算暴露。希尔维斯特指了指桌上那一堆邀请函，现在各方势力都盯上他了，全推掉显然不现实。欧菲利亚微微一笑，决定挑几个邀请去会会他们，毕竟这里面有几个邀请可是原著主角送来的，这送上门的机会不用白不用。欧菲利亚正好可以借机捞点好处。不过在这之前，他得先让希尔维斯特闭嘴，替他保守这个秘密。毕竟那些人要是没到走投无路，也绝不会主动找黑魔法师合作。他看着眼前的男人，想看看他到底是什么态度。希尔维斯特突然开口，说自己有个很好奇的问题。欧菲利亚道是一脸轻松，让他尽管问出来。希尔维斯特死死盯着他，问他为什么非要征求他的意见。欧菲利亚觉得这问题莫名其妙，理所当然的回答，因为自己信任他，相信他能给出好建议。听到信任这2个字，希尔维斯特整个人都愣住了，他有些不敢相信的追问，你真的知道信任意味着什么吗？欧菲利亚被问得一头雾水，完全没反应过来。希尔维斯特站起身来，问他是否真的能毫无保留的信任他，并且一直坚定地跟着他。希尔维斯特突然逼近，语气变得无比沉重，他死死盯着欧菲利亚，问他哪怕自己要毁掉他逆境中珍视的一切，甚至杀掉他身边亲近的人，他也能全盘接受吗？这就是信任他所要付出的代价。欧菲利亚直接愣在原地，他突然话锋一转，低声问希尔维斯特，那你自己呢？你也能做到同样的事吗？你也能为了我去毁掉自己最珍视的东西吗？希尔维斯特深吸了一口气，问他为什么觉得自己不会动手杀人。欧菲利亚却一点都不慌，反而自信地笑了起来，说因为自己会出手阻止他。这话一出，希尔维斯特瞬间没了脾气，只能无奈地笑笑，承认自己确实拿他没办法。欧菲利亚得意地扬起下巴，说这就是自己的魅力，
其实希尔维斯特很清楚，这个女人最聪明的地方就是永远知道她的底线在哪里。不过看着希尔维斯特突然多云转晴，欧菲利亚道有些纳闷，这家伙的心情怎么说变就变？欧菲利亚正兴冲冲地问希尔维斯特能不能答应他的要求，结果话还没说完，尼尔就急匆匆地走了进来，打断了两个人的对话。原来是皇太子卡利安送来了急信，指名道姓要见欧菲利亚，信上还写着让他立刻过去。这下可好，欧菲利亚一听到消息，二话不说就高高兴兴地跑了，只留下希尔维斯特一个人在原地，看着他远去的背影，心里酸得不行。希尔维斯特忍不住叹了口气，明明警告过自己绝对不能陷进去，可现在看到他为了别人跑得这么快，自己居然会这么难受，真是太没出息了。尼尔向希尔维斯特汇报情况，要不要发表一篇关于皇太子卡利安的报道？希尔维斯特有些疑惑，报道什么？尼尔解释说，这可是皇太子第一次单独召见夫人，而且看起来动机不纯，不如用一个劲爆的标题发表报道，直接毁掉皇太子的名声。希尔维斯特若有所思，觉得这主意听起来不错。尼尔一听乐坏了，正准备转身去办，结果希尔维斯特直接拒绝了。尼尔整个人都懵了。希尔维斯特语气冰冷，再次强调绝对不行。他语气冰冷地警告尼尔，绝对不能做任何伤害欧菲利亚的事。尼尔虽然有些不甘心，但也只能老老实实地答应下来。看着希尔维斯特离去的背影，尼尔站在原地，一句话也说不出来。另一边，欧菲利亚正高高兴兴地走在走廊上，心情看起来好得不得了。他怎么也没想到卡利安居然会主动约见他。不过高兴归高兴，欧菲利亚心里也清楚，那家伙找他肯定没什么好事，多半又是为了什么蠢事来找他麻烦。如果一切顺利的话，今年之内他就能顺利离婚跑路了。但在这之前，还有一个致命的隐患必须解决，那就是日记里提到的那个人。毕竟那个人知道原主曾企图谋杀芙蓉，随时可能去告发他。如果不把这个幕后黑手揪出来，他就算离了婚也别想安生。可那个人到底会是谁呢？正琢磨着，他已经来到了会面的房间门前。随着大门缓缓推开，欧菲利亚笑着迎了上去。他轻声问：“殿下，您这是想我了吗？”欧菲利亚调侃卡利安是不是太想他了，居然隔了一天就又找他。可话还没说完，他就察觉到不对劲，这屋里还有别人。阴影里传来一声轻笑，那人一边走出来，一边反问他：“难道不认识自己吗？”看着走近的男人，欧菲利亚顿时警惕起来。男人微微一笑，自我介绍说他叫拉哥。听到这个名字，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愣住了。拉哥笑着问他：“现在知道他是谁了吗？”这下麻烦大了，因为拉哥不仅是帝国的二皇子，更是原著小说里最可怕的反派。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懵了，拉哥明明是小说后半段才出场，怎么现在就提前露面了？在原著的设定里，这家伙是个杀人不眨眼的恶魔，只要稍微引起他的注意，哪怕是重要角色也难逃一死。欧菲利亚暗暗告诫自己，绝对不能轻举妄动，必须赶紧离开这个是非之地。一旁的卡利安突然开口，冷冷地对拉哥下了逐客令，既然事情办完了，就赶紧滚回去。卡利安的语气里满是嫌弃，直言1秒钟都不想看到拉哥的脸。看着眼前的局势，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他还是第一次看到卡利安对除了他以外的人防备心这么重。不过想想也对，毕竟这两个人正在为了皇位争个你死我活。拉哥却像个没事人一样，笑着抱怨起来，说自己一回宫就来看他。卡利安这个当哥哥的也太无情了。卡利安根本不想听他废话，冷冷的让他立刻滚出去。拉哥不仅没生气，反而笑得更加阴险，调侃卡利安现在就像只炸毛的猫咪，防备心重的要命。拉哥冷笑一声，直接戳到了对方的痛处，说他根本成不了气候。这话一出，卡利安当场就破防了，直接大吼着让他滚蛋。拉哥道也识趣，直接转身走人。可他突然停了下来，说出了自己提前回宫的真正原因，原来是皇帝亲自召见了他。看着拉哥那不怀好意的笑脸，卡利安整个人都警惕起来。拉哥接着说，皇帝在这个时候召见他，这意味着什么？相信大家都心知肚明。欧菲利亚在一旁听着，心里顿时咯噔一下，皇帝突然召见二皇子，这不就等于向所有人宣告拉哥也有资格继承皇位了吗？看卡利安这副严肃的表情，他显然也早就意识到了事情的严重性，这下皇位的争夺怕是要彻底摆上台面了。就在这时，拉哥突然把视线转向了欧菲利亚，叫出了他的名字。欧菲利亚有些慌乱地问，为什么突然提到他？拉哥笑着说，自己从希尔维斯特那里听过不少关于他的事。欧菲利亚心里顿时明白了，这家伙故意这么说，无非是想暗示自己希尔维斯特是他那边的人。拉哥叹了口气，说今天只能简单打个招呼，实在太遗憾了。不过他紧接着又说，以后多的是机会好好聊聊，毕竟从现在开始他们见面的次数可少不了。欧菲利亚看着他，心里直发毛。拉哥笑着说，自己很期待下一次见面。说完，他便道别，准备离开。看着拉哥离去的背影，欧菲利亚这才稍微松了口气。可还没等他缓过神来，身后突然传来一声呼喊，叫住了欧菲利亚。卡利安气急败坏地警告欧菲利亚，要是以后再敢见拉哥，他就再也不会召见他了。欧菲利亚听了直翻白眼，明明是卡利安自己把人招来的，现在倒怪起他来了。欧菲利亚无奈地反问，自己哪有拒绝的权利？要是她丈夫希尔维斯特支持二皇子，她也只能跟着夫唱妇随。这话直接戳中了卡利安的痛处，他气得大吼起来，说希尔维斯特才是最大的麻烦。卡利安在房间里走来走去，抱怨就是因为希尔维斯特支持拉哥，才让他的地位变得这么被动。
他甚至把所有责任都推到了希尔维斯特头上，这副气急败坏的样子，在欧菲利亚眼里简直就像个没长大的小孩。欧菲利亚叹了口气，直接毫不客气地对了回去，说他现在最该怪的不是别人，而是他自己没本事稳固势力。这话一出，卡利安直接被对得哑口无言。欧菲利亚继续说道：“二皇子拉哥离开皇宫这么久，卡利安却还是没能稳固自己的势力，这难道不是他自己的问题吗？”这话直接戳中了卡利安的痛处，他咬紧牙关，一句话也反驳不出来。欧菲利亚心里很清楚，他根本无话可说，因为自己说的全是事实。不过欧菲利亚微微一笑，接着说：“所以自己才打算帮他一把。”卡利安有些不敢相信，反问他真的要帮自己？欧菲利亚非常肯定地回答：“没错，他会帮忙。”卡利安沉默了半晌，似乎在权衡利弊。他叹了口气，终于说出了今天找他来的真正目的。原来他是想知道，在之前的狩猎大会上，芙蓉到底遭遇了什么。欧菲利亚笑了笑，直接戳穿了卡利安的伪装，说他其实早就查清楚了，芙蓉就是幕后黑手。卡利安却有些急了，警告他别乱说话，现在还没有定论。欧菲利亚可不吃这一套，反问他为什么不敢面对真相。显然，卡利安现在整个人都快崩溃了，因为他终于开始意识到，芙蓉的真面目根本不是他想象中的那样。可他还是无法接受这个事实，嘴里一直念叨着芙蓉绝对不会这么做，这自欺欺人的样子真是让人看着都觉得可悲。看着他这副执迷不悟的样子，欧菲利亚真是有些无语了。突然，清脆的巴掌声响起，欧菲利亚大声呵斥他清醒一点。他警告卡利安必须相信自己亲眼看到的事实。这一下，卡利安彻底没话说了。卡利安沉默了很久，终于开口说自己根本没办法信任他。欧菲利亚倒是一点也不意外，反而笑着表示他会用行动来证明自己值得信任，而且他还抛出了一个诱人的条件，比起芙蓉，自己显然能给他带来更大的价值。听到这里，卡利安有些动摇了，问他到底打算怎么帮自己。欧菲利亚微微一笑，看来鱼儿已经上钩了。欧菲利亚微微一笑，抛出了自己的筹码，他表示可以帮卡利安找出其他贵族的弱点。卡利安瞬间愣在原地，显然没料到他会这么说。欧菲利亚接着解释，自从他会黑魔法的消息传开，就收到了不少贵族的邀请，虽然那些人没有明说，但显然都是冲着黑魔法来的。卡利安听着这些话，脸色变得更加凝重。欧菲利亚叹了口气，声称自己没本事满足所有人，但这显然只是他的托词。其实欧菲利亚心里很清楚，她根本无法完全信任卡利安，毕竟之前这个男人为了试探她，甚至逼她去杀丈夫希尔维斯特，谁能保证这种疯狂的事不会再次发生？不过眼下她必须把这场戏演下去。欧菲利亚笑着提议，自己可以去打探贵族的意图，顺便把他们的秘密全套出来。卡利安听完有些意外，半信半疑地质问：“你是要把那些秘密都交给我吗？”欧菲利亚非常肯定地回答：“没错。”卡利安开始在心里盘算，这笔交易确实很划算，毕竟比起二皇子拉哥，他现在的处境实在太被动，如果能掌握贵族的把柄，局势就会彻底逆转。卡利安还是有些想不通，他盯着欧菲利亚追问：“你为什么要为我做到这个地步？”希尔维斯特支持的是二皇子，可作为妻子的欧菲利亚却完全不赞同丈夫的选择。欧菲利亚听完只是笑了笑，说自己其实什么都不知道，而且他赞不赞同希尔维斯特根本就不重要。他对政治斗争不感兴趣，之所以这么做，只是希望卡利安能够幸福。说到这里，欧菲利亚笑得更加温柔。他说：“因为自己真的很喜欢卡利安。”卡利安整个人都愣住了，这种表白他听过无数次，可面对眼前的欧菲利亚，他却有些不知所措。卡利安突然冷冷地开口，让他现在就回去。欧菲利亚一时间没反应过来，有些疑惑地追问：“什么？”他心里直犯嘀咕，明明刚才聊得好好的，怎么突然又变脸了？卡利安有些不自然地避开视线，接着说道：“在自己主动找他之前，别再过来了。”这突如其来的逐客令让气氛瞬间变得微妙起来。回到家后，希尔维斯特有些意外，问他是不是遇到了二皇子。欧菲利亚老实交代，说自己去找卡利安时，刚好撞见他们两个在吵架。希尔维斯特听完，直接笑出了声，说那哪是吵架，分明是二皇子单方面在找茬。不过他很快收起笑容，认真地问欧菲利亚，觉得二皇子这个人怎么样？欧菲利亚表面上装作若无其事，说自己也没看太懂，得以后多接触才知道。可实际上，他心里早就拉响了警报，这辈子都不想再碰见那个疯子。毕竟在原著里，那家伙是个像毒蛇一样的狠角色，可偏偏以后他们抬头不见低头见，这下麻烦可大了。欧菲利亚突然想到什么，开口问希尔维斯特：“你为什么要支持二皇子？”希尔维斯特停顿了一下，没有立刻回答。过了好一会儿，他才缓缓开口：“因为二皇子手里有他得不到的东西，而二皇子答应他，只要能登上皇位，就会把那件东西交给他。”欧菲利亚听完有些不高兴，这算什么模棱两可的回？就算自己继续追问，估计他也不会说实话。希尔维斯特倒也干脆，直接承认自己不会多说。欧菲利亚叹了口气，既然这样，那他也懒得再问了。欧菲利亚直接摊牌，说自己打算去支持皇太子卡利安，现在把话说清楚，省得以后他觉得被背叛，而且这本来就是拉拢计划的一部分，他应该能理解吧。希尔维斯特听完，直言他真是让人捉摸不透。他直接站起身逼问他，到底是谁允许他去支持皇太子的？你就那么喜欢那个男人吗？所以才要这样竭尽全力的去帮他？欧菲利亚有些无奈，直言希尔维斯特误会了。他再次强调自己对皇太子没有任何男女之情，这一切不过是为了完成希尔维斯特之前提过的拉拢计划。
希尔维斯特根本不信，他说欧菲利亚追了皇太子整整3年，现在却说毫无感情，这怎么可能让人相信？欧菲利亚有些无语，还没等他反应过来，希尔维斯特突然逼近，直接把他按在座位上。希尔维斯特冷冷地警告他，无论他支持谁都无所谓，但他必须记住一件事，不管付出什么代价，他都一定会让二皇子登上皇位。欧菲利亚看着他，倒是一点也不退缩，看着希尔维斯特退开，欧菲利亚也站起身，毫不客气地回对过去，说他想干什么也和自己没关系。欧菲利亚直接转身离开，反正他早就计划好了要离婚逃跑。至于希尔维斯特的阴谋诡计，他才懒得掺和。欧菲利亚一边走一边嘀咕，就算卡利安出了什么事，也和他没有任何关系。可还没走2步，他却突然停下了脚步，因为他突然想到一个问题：如果自己真的按计划逃跑了，那作为原著大反派之一的希尔维斯特又会落得什么下场？毕竟在原本的剧情线里，反派的结局可都不怎么好，希尔维斯特会不会也难逃一死？回到房间后，欧菲利亚急得在屋里直打转，他怎么也想不通，自己怎么到现在才意识到这个问题。要是剧情真按原著发展，希尔维斯特这回怕是彻底没命了，这下可把他给整不会了。不过冷静下来一想，欧菲利亚又觉得哪里不对劲，自己明明整天想着要离婚逃跑，怎么现在反倒替那个男人操起心来了？这念头一出来，他自己都吓了一跳，难不成自己真的对希尔维斯特动了感情？盯着镜子琢磨了半天，欧菲利亚终于给自己找了个合理的解释，同住一个屋檐下，就算是个陌生人要没命了，正常人也做不到冷眼旁观吧？没错，这纯粹就是出于人道主义关怀。欧菲利亚怎么也想不通，希尔维斯特为什么要支持二皇子？那家伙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人，随时都可能在背后捅刀子。可希尔维斯特之前却说，二皇子手里有他想要的东西，只要对方登基就会交给他。到底是什么宝贝，能让他连命都不要了？还没等他琢磨出个所以然，门外突然传来了敲门声，女仆艾琳推门走了进来，问他有没有选好去公爵宴会的礼服。欧菲利亚听得一头雾水，什么宴会？自己怎么完全没听说过？艾琳有些惊讶地解释，宴会就在4天后，而且希尔维斯特也会一起去，难道公爵大人没提前打招呼吗？欧菲利亚摇了摇头，表示自己毫不知情。这下连艾琳都觉得奇怪了，难不成是公爵忙晕了，把这么重要的事情给忘了？欧菲利亚觉得希尔维斯特绝对不可能忘事，这中间肯定有猫腻。既然想不通，他决定直接去当面问个清楚，看看那家伙到底在搞什么鬼。一旁的艾琳看着他这副架势，整个人都懵了。夜幕降临，公爵府里一片安静，希尔维斯特独自坐在沙发上，似乎在想着什么。欧菲利亚之前问他的那个问题又一次在他耳边回响，他问他为什么要支持二皇子。希尔维斯特沉默了，脸色显得有些凝重。小时候的希尔维斯特总在想，如果自己能再多爱母亲一点，是不是就不会被抛弃了？他把所有的错都归结在自己身上，甚至卑微的发誓，如果能再见到母亲，一定会用尽全身力气去爱她。可现实却无比残酷，那个他日夜思念的母亲早就成了回不去的过去。随着时间一天天过去，那个哭泣的小男孩终于长大了，也穿上了华丽的贵族服饰，可他心里那份对爱的执念却从来没有消失过。希尔维斯特眼神里满是落寞，他想要的自始至终不过是那份得不到的母爱罢了。希尔维斯特看着画像，脑海里全是母亲冷酷的话语，他说他是个没用的废物，什么母爱根本就是骗人的。他曾经那么卑微的渴望过，结果换来的只有无情的抛弃。这一刻，他终于不再抱有任何幻想。希尔维斯特咬紧牙关，他要复仇，向那个利用完他就丢掉的母亲复仇。就在这时，二皇子突然问他知不知道他母亲现在在哪。希尔维斯特愣了一下，没反应过来。二皇子冷笑着告诉他，他的母亲其实一直都在魔界。希尔维斯特一脸无所谓的表示，身上流着魔族的血，他待在魔界根本没什么好奇怪的。可紧接着，二皇子又抛出了一个重磅消息，如果那个女人其实是被困在魔界，根本出不来呢。希尔维斯特一下子愣住了。二皇子冷笑着继续说道，他一直想回到人类世界，可惜被死死束缚在魔界，根本回不来。希尔维斯特根本不信，冷冷的反问，你觉得这种鬼话我会信吗？可嘴上虽然这么说，希尔维斯特心里却彻底乱了。这家伙到底是怎么知道这些的？虽然这很有可能是个谎言，但万一是真的呢？如果母亲当年根本没有抛弃他，如果他其实一直想见他呢？这个念头一旦冒出来，就再也压不回去了。为了找到真相，希尔维斯特甚至和魔界商人做了交易，哪怕这无异于与虎谋皮，他也从来没有后悔过。可现在局势却彻底变了，欧菲利亚亲口说要去支持皇太子，这也就意味着曾经的枕边人从这一刻起正式成了他的敌人。希尔维斯特心里乱成了一团麻，他知道欧菲利亚对皇太子有感情，可亲耳听到他要去支持对方，还是让他有些无法接受。就在他烦躁不已的时候，房门突然被猛地推开，欧菲利亚急匆匆地跑来，大声质问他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他。希尔维斯特一抬头，整个人直接愣在了原地，因为走得太急，欧菲利亚身上只穿着一件单薄的睡袍，这突如其来的画面让他有些不知所措。希尔维斯特有些尴尬地移开视线，提醒他好歹在外面披件衣服。欧菲利亚愣了一下，低头看了看自己，这才反应过来，气氛一下子变得有些微妙。欧菲利亚也有些不好意思起来。欧菲利亚这才反应过来，急忙喊女仆艾琳拿件斗篷，接着头也不回地跑了出去。看着他慌乱离开的背影，希尔维斯特忍不住笑了一下，原本心里的那些烦躁竟然一下子全消散了。他其实很清楚自己对欧菲利亚动了心，可理智却在疯狂警告他，现在
绝对不能陷进去，毕竟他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希尔维斯特还没理清思绪，欧菲利亚就披着斗篷折返回来，有些尴尬的让他忘掉刚才那一幕。可还没等希尔维斯特回答，欧菲利亚却突然问他脸怎么这么红。这下希尔维斯特彻底慌了，心里暗骂自己不争气，明明是个冷冰冰的女人，怎么现在看着这么可爱？希尔维斯特急忙移开视线，来掩饰尴尬，没好气的直接丢下一句不用你管。随后他赶紧生硬的转移了话题，问他刚才急匆匆跑来要质问什么。欧菲利亚听到这里这才一拍脑门，直接开门见山的开始质问他，公爵府要举办宴会这么大的事情，为什么从头到尾都没有提前告诉他？希尔维斯特听完却只是淡淡的回答我忘了。听到这极其敷衍的回答，欧菲利亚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欧菲利亚根本不信他的鬼话，直接逼问他少装蒜，快点老实交代。希尔维斯特却继续在一旁装傻，反问他到底有什么需要交代的。欧菲利亚直接凑上前去，死死盯着他的眼睛，大声追问为什么要故意瞒着他这件事。希尔维斯特有些心虚的移开视线，嘴硬的辩解自己是真的忘了，最近烦心事太多，一下子没想起来。欧菲利亚敏锐的捕捉到关键词，越看越觉得这家伙明显在撒谎。他试探着问他是不是遇到麻烦了。希尔维斯特沉默了半晌，最后冷冷的回了一句不用你操心。这冷冰冰的态度让欧菲利亚火大，这家伙真是太无理了。欧菲利亚叹了口气，无奈的抱怨下次这种事必须提前说一声，好歹让他提前有个心理准备。希尔维斯特有些不解的反问，见个大公至于让你这么紧张吗？欧菲利亚只能无奈的解释，因为大公夫人非常讨厌。希尔维斯特却平静的安慰道，不用担心这个，我们会让他喜欢上你的。欧菲利亚顿时来了精神，赶紧凑过去追问有什么好办法。看着他满怀期待的模样，希尔维斯特却一下子语塞了。其实他根本没想好该怎么做。希尔维斯特最终也没给个准话，只用一句秘密敷衍了过去，这让欧菲利亚无语到了极点。躺在床上的欧菲利亚越想越气，这家伙真是个傲慢的自大狂，居然到最后都守口如瓶。既然他不仁，就别怪自己不义。他决定明天一定要出门疯狂消费，彻底花光他的所有私房钱。他气呼呼地缩进被窝里，暗暗发誓这笔账迟早要算回来。而躺在另一侧的希尔维斯特其实根本没有睡着，他睁开眼看着身旁的妻子，心里只剩下一声叹息。他发现自己好像真的陷进去了，他是真的很珍惜和欧菲利亚在一起的时光，可一旦被二皇子察觉到软肋，这反而会成为对付他的武器。到时候不仅欧菲利亚会有危险，他的复仇计划也会彻底泡汤。所以这份感情绝对不能被发现。卡德尔伯爵夫人笑着打招呼，下午好，公爵夫人殿下。贾斯敏也跟着在一旁问候，您最近过得怎么样？欧菲利亚端起茶杯，有些好奇，今天是什么风，把你们两位同时吹来了？卡德尔伯爵夫人解释道，他们打算在皇室宴会后自己也办一场舞会。贾斯敏想听听他的意见，所以提议不如一起去逛街。虽然这些事派人去办就行，但今天天气这么好，正好可以出门散散心。贾斯敏一脸期待的补充，他们就是希望欧菲利亚能一起去。一听这话，欧菲利亚心里乐开了花。他本来就计划今天出门狠狠花光希尔维斯特的钱包，这两个人来的真是时候，简直就是瞌睡送来了枕头。欧菲利亚笑着回应，真是太巧了，他刚好也想出门逛逛。贾斯敏一听更加兴奋，直呼首都好逛的地方太多了。不过欧菲利亚的心思显然没在逛街上面，他放下茶杯，突然转移话题，打听起之前狩猎大会的事情。他特意提到芙蓉，想知道有没有人议论过对方。卡德尔伯爵夫人想了想，却说当时没听到什么特别传闻。芙蓉当时走得很早，不过贾斯敏突然一拍手，想起安博侯爵夫人当时闹得挺大，好像是冲着芙蓉发火。卡德尔伯爵夫人也想起来了，那是因为芙蓉带的香水里掺了能引诱魔兽的科尔繁花，好在没人擦着踏进森林，最后这件事也就不了了之。欧菲利亚立刻察觉到不对劲，难怪安博这个名字听起来耳熟，原来当初他会黑魔法的事情败露后，安博侯爵夫人就是写信的人之一，而且在原著小说里，这个女人也扮演了不光彩的角色。不过这倒是个好机会，只要利用得当，说不定能成为自己手里的底牌。欧菲利亚回过神来，笑着夸赞卡德尔伯爵夫人敏锐。卡德尔伯爵夫人有些意外，忍不住追问：“您早就知道这件事吗？”欧菲利亚站起身来，无奈叹气：“这事说起来可就复杂了。”她微微提起裙摆，露出腿上那道明显的伤疤。她说：“多亏了这道伤口，自己才拿到了关键证据。”卡德尔伯爵夫人和贾斯敏吓坏了，忍不住惊呼：“您和魔兽交过手吗？”欧菲利亚竖起手，只示意小声点，这可是个秘密，因为信任他们才说的。两人吓得连连点头，保证保密。欧菲利亚微微一笑，她知道这两个人很聪明，见识过他的手段后只会更加忠诚。卡德尔伯爵夫人和贾斯敏满脸崇拜，直夸公爵夫人太厉害了。聊得差不多了，欧菲利亚提议今天就先到这里。欧菲利亚突然叫住对方，卡德尔伯爵夫人疑惑地回头，怎么了？欧菲利亚微微一笑，今天不管你们想要什么，我都会满足你们。这话说得轻描淡写，却让在场的人都有些摸不着头。三人来到首都最豪华的商铺，店员一见是贵客，赶紧哈着腰迎了上来，恭敬地询问欧菲利亚今天想看点什么。欧菲利亚道也不客气，直接开口说他想给卡德尔伯爵家的宴会厅重新布置一下。接着他微微一笑，指着店里的一头，又指向另一头，轻飘飘地丢下一句：从这里到那里我全都要了。这豪横的买法直接把旁边的几个人都给整懵了，看来今天公爵大人的钱包是真的要大出血了。
店员一听，连滚带爬的就去准备了。旁边的卡德尔伯爵夫人眼睛都直了，对欧菲利亚的崇拜又上了一个台阶。可还没等他们高兴太久，门口突然传来一声质问，问他怎么能做出这种事。欧菲利亚转过头，一眼就认出这两人平时总跟在芙蓉身边。对方气势汹汹的走进来，嘴里还嚷嚷着这简直太不像话了。欧菲利亚眉头一皱，问他们到底什么意思。对方理直气壮的表示，这店里有芙蓉早就看中的东西。听到这话，欧菲利亚直接被逗笑了。芙蓉平时最喜欢丽节俭的人设，怎么可能跑来买这种奢侈品？欧菲利亚越想越觉得不对劲，这里面肯定有猫腻。他转头向店员求证，芙蓉夫人真的说过要在这里买家具吗？店员有些尴尬的回答，对方确实提过一嘴，但之后就没下文了，连定金都没付过。听到这个回答，欧菲利亚直接站起身来，她冷笑着看向那两个找茬的女人，毫不客气地指出，对方根本就是打肿脸充胖子，连定金都付不起，却还想在这里装腔作势。这话一出，找茬的女人顿时被噎得说不出话来，脸上红一阵白一阵的。她气急败坏地指责，这简直是对他们的侮辱。欧菲利亚冷笑一声，反驳道：“真正让人觉得被侮辱的是对方连定金都没付，却把他当成抢东西的小偷。”这番话对的对方哑口无言，气势一下子就弱了下去。眼看占不到便宜，找茬的女人只能咬着牙丢下一句狠话，让欧菲利亚等者瞧。随后便灰溜溜地带着同伴跑了。看着两人狼狈离去的背影，欧菲利亚只觉得好笑。旁边的贾斯敏和卡德尔伯爵夫人眼睛里全是崇拜的小星星，只夸欧菲利亚刚才真是太帅了，简直像变了个人一样。欧菲利亚有些得意地表示，这根本不算什么，解决了这两个碍事的家伙，接下来就该办正事了。欧菲利亚这下可不客气了，直接让店员把看中的家具全包下来，反正花的是希尔维斯特的钱，他一点都不心疼。等回到公爵府，这疯狂消费的消息早就传到了希尔维斯特的耳朵里。希尔维斯特笑着调侃，听说你今天让芙蓉夫人丢尽了脸。欧菲利亚有些不服气的反驳，是对方先来找茬的。希尔维斯特倒没生气，反而夸他干得漂亮，只是顺便提醒他，这一趟直接花掉了1个月的零花钱。欧菲利亚有些发愁的表示，自己其实有点担心。希尔维斯特有些好奇的问，担心什么？欧菲利亚有些无奈，说自己担心名声会变得更差。听到这话，希尔维斯特忍不住拆穿他，你以前可从来不在乎名声这种东西。欧菲利亚叹了口气解释道，那是因为以前的自己太傻了，不过他现在已经想通了，从今往后他要开始为自己打算，只有这样，等以后离婚了，他才能过上安稳的日子。听到离婚2个字，希尔维斯特的脸色瞬间沉了下去，他有些不悦的反问，难道现在过得不够安稳吗？欧菲利亚无奈地摇了摇头，你整天卷在政治斗争里，这让我怎么可能安心？希尔维斯特沉默了半晌，突然低声问了一句，如果能让你感到安心，你是不是就不会再想着离婚了？这话一出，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愣住了，他有些不敢置信地看着对方，你居然会得出这种结论？希尔维斯特没有避开他的，只是认真地回答，没错，至少他是这么想的。欧菲利亚有些犹豫，其实他很想问问希尔维斯特能不能站在他这边，而不是去支持二皇子，可看着对方那一脸严肃的表情，他又把话咽了回去，现在提这个显然不是时候。就在这时，希尔维斯特突然冷不丁地冒出一句，顺便说一下，宴会就在明天。这消息来得太突然，欧菲利亚吓得整个人都抖了一下，有些不敢置信地追问，什么宴会？希尔维斯特端起茶杯，慢条斯理地解释，就是菲南大公举办的宴会。欧菲利亚这下彻底无语了，居然这么快？希尔维斯特喝了口茶，接着说道，等宴会一结束，报纸上肯定会大肆报道，到时候所有人都会看到你和大公夫人戏剧性和解的新闻。希尔维斯特脸上露出一抹自信的微笑，语气里满是笃定，看着吧，这绝对值得期待。转眼就到了宴会当天，大公府邸里热闹非凡，菲南大公一露面就表现得格外热情，毕竟之前收了人家的重礼，现在态度自然好得不得了。希尔维斯特和欧菲利亚也客客气气地向他问好。菲南大公看着欧菲利亚，忍不住一顿夸赞，直说她比以前更漂亮了。欧菲利亚也只能笑着应和，不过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怎么没看到大公夫人？就在这时，楼梯上突然传来动静，大公夫人终于现身了，这气氛一下子就变得微妙起来。大公夫人这一露面，气场直接拉满，那眼神冷得像要吃人一样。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就这态度，到底要怎么和解？希尔维斯特和欧菲利亚上前行礼，客客气气地打招呼，可大公夫人根本不领情，一开口就夹枪带棒，问他们这次又想耍什么花招。这下欧菲利亚更没底了，完全不知道该怎么接话。就在他紧张的不行的时候，希尔维斯特突然伸手揽住了他，他笑着开口，大公阁下，我妻子为您准备了一份礼物。这话一出，在场的人都愣了一下，大公夫人更是冷哼一声，满脸写着不信。菲南大公有些好奇地问，什么礼物？希尔维斯特一脸笃定地表示，我相信您一定会非常喜欢的。此时大公府外，一辆马车早已停在门口，马车里堆满了大大小小的礼盒，而最中间那个被白布盖着的东西正隐隐散发着微光。谁能想到希尔维斯特口中这份大礼竟然会是这个东西？宴会桌上的气氛瞬间降到了冰点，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完全猜不透希尔维斯特的意图。大公夫人死死盯着那个礼盒，倒要看看这两人能耍出什么花样。随着礼盒被缓缓打开，里面的东西终于露了出来，居然是一面精致的镜子。这下连欧菲利亚都彻底傻眼了。大公夫人本就记恨被叫米莉，希尔维斯特倒好，直接送人家一面镜子，
这不等于指着鼻子让人家好好照照自己吗？欧菲利亚在一旁急得直冒冷汗，这家伙是嫌大公夫人还不够生气吗？希尔维斯特却面不改色的解释，其实我妻子一直非常羡慕大公夫人的白皙肌肤。大公夫人冷冷地盯着他们，显然一个字都不信。欧菲利亚只能硬着头皮配合，尴尬地承认确实是这样，解释说自己之前说错话，全是因为太嫉妒大公夫人的好皮肤。大公夫人冷笑一声反问道，你觉得我会相信这种鬼话吗？希尔维斯特见状，立刻在旁边帮腔，一脸认真地表示自己说的可都是实话。欧菲利亚每次从大公夫人这回去，都会在镜子前呆呆地站上一整天。听到这番解释，大公夫人脸上的怒气似乎稍微缓和了一些。希尔维斯特继续在旁边打圆场，说这礼物是欧菲利亚亲手设计的，就是为了表达歉意。欧菲利亚也只能在一旁尴尬地陪笑，可大公夫人根本不搭腔，气氛一时间冷到了极点。就在这时，希尔维斯特突然话锋一转，问大公夫人知不知道最近狩猎大会上的事。他慢条斯理地提到，芙蓉夫人带去的香水偏偏在欧菲利亚身边打碎了。大公夫人解释说那只是一场意外，希尔维斯特却冷笑了一声，不管是不是意外，既然伤到了人，这事可就没那么容易过去了。大公夫人有些诧异地问，有人受伤了吗？希尔维斯特没有直接回答，而是反问大公夫人是否认识贾斯敏小姐。欧菲利亚在一旁听得一头雾水，怎么突然扯到贾斯敏身上了？希尔维斯特不紧不慢地解释，贾斯敏小姐之前在森林里迷了路，因为香水的气味引来了魔兽，差点就没命了。听到这里，菲南大公吓得直拍胸口，直呼这实在是太危险了。希尔维斯特顺着话头继续说，确实非常危险，所以贾斯敏小姐正准备起诉芙蓉夫人。接着他话锋一转，直勾勾地盯着大公夫人，听说给芙蓉夫人提供香水的人正是大公夫人您啊。这话一出，大公夫人整个人都僵住了，菲南大公更是吓得脸色大变。大公夫人连忙矢口否认，说这绝对不可能，他咬定是希尔维斯特故意找茬针对他。可欧菲利亚却微微一笑，主动站出来替大公夫人解围。他当众解释说，芙蓉夫人之前亲口说过，那款香水是她自己弄到手的。听到这话，大公夫人整个人都愣住了。欧菲利亚接着表示，大公夫人是无辜的，不应该被卷进这场官司里。大公夫人像是抓到了救命稻草，赶紧顺着话头自证清白。看到大公夫人这副急于撇清关系的模样，欧菲利亚忍不住笑出了声。他对大公夫人说，除了自己，可没人会这么帮他说话。接着他话锋一转，提醒大公夫人，关于芙蓉的谣言快就会传开，要是再跟对方走得太近，迟早会惹祸上身。大公夫人这下彻底听懂了，只能咬着牙答应，说自己明白该怎么做。欧菲利亚顺势表示，以后会经常来拜访。大公夫人虽然心里憋屈，也只能硬着头皮说这是她的荣幸。旁边的菲南大公根本没看出这暗流涌动，还高兴地拍手提议干杯，庆祝两人的完美和解。几天后，欧菲利亚和贾斯敏几人聚在一起，聊起了之前宴会上发生的事。贾斯敏听完一脸崇拜的直呼，公爵大人真是太厉害了。欧菲利亚有些不好意思地笑了笑，说这其实没什么。贾斯敏接着兴奋地表示，公爵大人特意找他合作的时候，他还在想会是什么事呢，没想到公爵大人居然这么有本事。欧菲利亚在一旁听得有些纳闷，希尔维斯特到底是什么时候私下里去找贾斯敏谈合作的？不过看着眼前这热闹的场景，欧菲利亚心里却满是感慨，这还是他第一次能和同龄的女孩们坐在一起，像这样开心的聊天。就在他有些出神的时候，贾斯敏突然凑了过来，好奇地问，公爵大人平时在家里是不是也一直这么优秀？卡德尔伯爵夫人也跟着附和，让欧菲利亚快跟他们讲讲，公爵大人私下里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欧菲利亚有些犯难，这摆明了是想让他炫耀一下老公啊。他想了想，回答道，希尔维斯特身体挺强壮的，而且晚上经常不怎么睡觉，有时候一忙就是一整晚。这话一出，卡德尔伯爵夫人顿时想歪了，整个人都不淡定了，忍不住试探着问，那你们夫妻俩平时一定很亲密吧？欧菲利亚一听有些纳闷，连忙解释说，倒也没有，我们平时其实不怎么说话。接着他又补了一句，也就是到了晚上才会稍微聊上几句。好家伙，这话在别人听来可就完全变了味了。卡德尔伯爵夫人激动的直呼太羡慕了，侍从推门而入，打断了屋里的闲聊。他快步走到欧菲利亚面前，递上一份刚送来的报纸，神色凝重地提醒他，公爵夫人您恐怕得立刻回去了。欧菲利亚有些纳闷地接过报纸，不知道发生了什么急事。可等他看清头版头条，这消息简直是晴天霹雳。报纸上赫然印着巨大的标题，皇太子再次纠缠已婚少妇，而配图上的女主角居然就是他自己。漫天飞舞的绯闻一出，希尔维斯特气得当场砸了桌子，旁边的侍从吓得双手颤抖，连滚烫的茶水都洒了出来。希尔维斯特明明警告过那个擅自动手的家伙，千万别做出伤害欧菲利亚的事。整个房间里的气氛压抑到了极点，让人紧张的有些喘不过气来。就在这时，大门突然被猛地推开，欧菲利亚拿着报纸气冲冲地闯进来，大声质问这报道是不是他故意放的。希尔维斯特却显得异常冷静，反问他为什么觉得是自己干的。欧菲利亚气冲冲地质问，要不是你授意，谁敢发这种报道？希尔维斯特陷入了长久的沉默，他知道欧菲利亚为什么怀疑自己，就算被对方讨厌也无话可说，但他不想让这个误会继续下去，顺手把手里的报纸捏成一团。希尔维斯特低声向他解释，自己明明警告过尼尔绝对不能做。听到这个名字，欧菲利亚整个人愣住。希尔维斯特继续无奈地说道，
以目前的情况来看，欧菲利亚确实很难再相信他，但他还是强调是尼尔违背了命令，擅自做出了这种荒唐事。欧菲利亚有些不敢置信，没想到尼尔居然是这种人。希尔维斯特有些意外地问：“你居然选择相信我？”欧菲利亚毫不犹豫地反问：“难道我不该相信你吗？”希尔维斯特一时语塞，不知道该怎么回答才好。欧菲利亚接着认真地说道：“自己之前就已经表过态，他是绝对信任希尔维斯特的。”交代完这句，欧菲利亚转身就走，还冷冷地丢下一句狠话，说尼尔这回彻底完蛋了，他绝对不会轻易放过那家伙。看着欧菲利亚离去的背影，希尔维斯特整个人都傻在原地，他怎么也没想到欧菲利亚会这么无条件地站在他这边，他决定立刻跟过去，必须得帮着妻子一起去收拾尼尔。可他刚一出门就迎面撞上了尼尔，尼尔有些疑惑地开口询问：“公爵大人，您这是准备去哪儿？”尼尔低着头，小声解释，说自己做这一切全都是为了公爵着想。希尔维斯特冷笑一声，这算哪门子为他好？他可没心思在这开玩笑。尼尔赶紧慌张地辩解，说至少现在皇太子的名声已经被彻底搞臭了。希尔维斯特直接逼了过去，冷冷地反问对方：“那欧菲利亚的名誉受损，这笔账又该怎么算？”尼尔这下彻底慌了神，在一旁小声嘀咕着，自己根本没想到公爵大人会这么在乎夫人。听到这话，希尔维斯特整个人愣住，他怎么可能承认这种心思？希尔维斯特立刻出声否认，说这根本不是在乎不在乎的问题，只是那篇报道彻底打乱了他的计划。他严厉地命令尼尔立刻去把报道澄清了。尼尔有些不解地追问：“那您的计划到底是什么？”希尔维斯特没有回答，只是冷冷地叫了声尼尔的名。接着他面无表情地反问尼尔，自己刚才到底说了什么？这语气让尼尔心里猛地一惊，顿时不敢再多问半个字，连忙答应下来，表示自己这就去办。不过临走前，尼尔又顺口提了一句，说皇太子殿下这会儿已经到了，建议希尔维斯特最好立刻过去。这话一出，希尔维斯特直接愣在原地，显然完全没料到对方会来得这么快。而此时的会客室里，皇太子已经找上了欧菲利亚，两人就这么面对面坐着，气氛一时间有些微妙。本来欧菲利亚正准备去找尼尔算账，结果还没等他出门就碰上了大麻烦，皇太子卡利安居然直接找上门了。两人一碰面，欧菲利亚赶紧解释那篇报道是个误会，卡利安却根本不信，直接把报纸甩在桌上，质问除了希尔维斯特还能有谁？欧菲利亚急力替丈夫澄清，表示自己已经问过了，绝对不是希尔维斯特干的。卡利安冷笑一声，反问他居然会相信那个男人。卡利安头疼的不行，催促他赶紧让希尔维斯特发声明澄清。欧菲利亚却非常笃定地表示，如果真是希尔维斯特做的，他绝对会想办法护住自己的名誉。这下连卡利安也无话可说了。卡利安有些沮丧地抱怨说，根本没人站在他这边。欧菲利亚微微一笑，劝他别这么想，接着温柔地表示自己其实一直都是支持他的。这话一出，卡利安整个人都愣住了，他有些动容地追问，那你打算喜欢我到什么时候？欧菲利亚却俏皮地笑了笑，反问他要不要猜猜看。卡利安无奈地叹了口气，说自己真是拿他一点办法都没有。欧菲利亚笑着解释，自己刚才那么说，只是不想让他太难过罢了。欧菲利亚主动把责任揽了过来，安慰卡利安别太担心，说这篇报道的事情他会去处理。卡利安轻轻点了点头，答应下来。他看着眼前的女人，表示自己愿意相信她。眼看卡利安这么好说话，欧菲利亚心里暗自松了一口气，觉得今天这事办得还挺顺利，甚至觉得卡利安最近脾气变温和了。可还没等他高兴太久，会客室的大门突然被人粗暴地推开，这突如其来的动静把屋里的两人都吓了一跳。希尔维斯特冷着脸走了进来，语气里满是火药味，他死死盯着卡利安，质问这个和自己妻子传绯闻的男人为什么会堂而皇之的出现在自己家里。这话一出，卡利安有些不敢置信，欧菲利亚更是尴尬万分，没想到他会如此直接。卡利安猛地站起身，质问希尔维斯特在胡说八道什么。希尔维斯特却毫不退让，直接迎上他的目光。希尔维斯特冷笑着反问，殿下不请自来，还跟我的妻子单独相处，这换了谁能不多想？他甚至故意挑衅，问他们是不是关系变亲密了，顺便把想插话的欧菲利亚给直接堵了回去。听到这里，卡利安反而冷笑了一声，他算是彻底看明白了，希尔维斯特这就是在吃醋。卡利安无奈地耸了耸肩，说这可不能怪他，谁让欧菲利亚比起你更喜欢我呢？这话一出，欧菲利亚在旁边尴尬得直冒冷汗，根本不敢插嘴。希尔维斯特头疼地揉了揉太阳穴，重重地叹了口气，他冷冷地指出，在报道刚出来的风口浪尖上，直接跑到公爵府来，对欧菲利亚的名誉可没有任何好处。卡利安却突然笑了起来，反问希尔维斯特，只要他们不是在偷情，那就没问题了吧？希尔维斯特整个人都僵住了，脸色瞬间沉了下去，质问卡利安这是什么意思。卡利安挑衅地笑了笑，说如果欧菲利亚离婚后再嫁给我，那就不算偷情了吧。这话一出，整个房间的气氛瞬间降到了冰点。欧菲利亚在一旁彻底懵了，怎么感觉这两个男人是在为了他争风吃醋？卡利安倒是一脸轻松，转头对欧菲利亚说，自己之后会写信给他，让他到时候一定要来找他。卡利安这挑衅的话一出，希尔维斯特的脸色瞬间黑得像锅底，眼神冷冷地扫了过来。欧菲利亚在旁边尴尬的不行，心里暗自嘀咕，明明是希尔维斯特之前让他去勾引皇太子的，不过为了大局着想，欧菲利亚还是赶紧顺着卡利安的话，恭敬地应了一声。卡利安见目的达到，也不打算多留，直接转身准备离开。临走前，卡利安还不忘笑着跟希尔维斯特告别，这挑衅的意味简直拉满。
随着大门关上，房间里只剩下欧菲利亚和希尔维斯特两个人。欧菲利亚这会儿心里美滋滋的，觉得自己刚才的表现简直完美，怎么着也得值100个金币吧，甚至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有什么万人迷体质。可他一抬头就看到希尔维斯特正冷冷地盯着他，这下麻烦可大了。卡利安的马车缓缓驶离了公爵府，坐在马车里的卡利安脑子里全是刚才欧菲利亚说的话，尤其是那句会一直支持他的承诺。卡利安不得不承认，现在的欧菲利亚确实和以前完全不一样了。难道他真的像传闻中那样，脑子被撞坏了？下属低声汇报说，威廉姆斯伯爵的底子脏透了，贪污逃税样样俱全，没被抓简直是奇迹。更关键的是，这些证据不仅能扒掉他的位，甚至能直接废除他和伯爵夫人芙蓉的婚姻。卡利安翻看着报告，脸上却看不出喜悦。下属低声询问，接下来是不是要按计划动手？卡利安沉默了片刻，还是下达了动手的指令。可他这副心事重重的样子，连下属都看出来了，忍不住问他是不是改变了主意。卡利安突然觉得自己的心跳漏了一拍，他立刻在心里否定，这绝对不可能，他怎么能接受自己对那个女人动了心？另一边，希尔维斯特正独自喝着闷酒，嘴里忍不住低声咒骂。他靠在沙发上，重重地叹了一口气，整个人显得无比烦躁。他用手捂住脸，试图让自己冷静下来，可越是这样，心里那股无名火就烧得越旺，这感觉真是让人烦透了。希尔维斯特抓起酒瓶，直接往嘴里猛灌，烈酒顺着喉咙灌下去，却怎么也浇不灭他心里的烦躁。他擦了擦嘴角，脑子里全是欧菲利亚的身影，一想到那个女人，他就气得直咬牙，这感觉真是让他快疯了。而此时的欧菲利亚正独自坐在沙发上，回想着刚才发生的事，他忍不住笑出了声，自言自语的嘀咕：真没想到卡利安会说那种话，看来自己还挺有魅力的。不过笑完之后，他又有些纳闷了，欧菲利亚实在想不通，希尔维斯特刚才为什么会气成那样，那个男人的心思真是越来越难懂了。欧菲利亚懒得再去想那些烦心事，他现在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办。他拿出了茱莉亚送来的邀请函。说起这个茱莉亚，那可不是个简单的人物。她不仅在之前的狩猎大会上一眼看穿了香水的秘密，而且还非常讨厌芙蓉。更重要的是，茱莉亚出身于帝国的开国功臣家族，背景硬得很。欧菲利亚忍不住笑出了声，想要挽回自己的名誉，找茱莉亚合作绝对是最佳选择。信上的内容写得很客气，邀请他去参加一场茶会。虽然表面上看只是普通的社交，但欧菲利亚心里清楚，这背后绝对没那么简单。看来这一趟他是必须得去了，时间刚好就在明天。还没等他多想，房门突然被粗暴地推开，希尔维斯特的声音传了过来，直接叫了他的名字。欧菲利亚有些疑惑地抬头，问他有什么事。希尔维斯特一边往里走，一边低声说，希望能占用他一点时间。可等欧菲利亚看清来人，整个人都愣住了。进来的希尔维斯特衣衫不整，浑身还散发着酒气，这大半夜的，他突然喝成这样跑过来，到底是要干什么？闻到那股扑鼻的酒气，欧菲利亚忍不住皱眉，问他是不是喝酒了。一看到喝醉酒的男人，糟糕的回忆瞬间涌上心头，他最讨厌喝醉酒发疯的人了。欧菲利亚没好气地抱怨，既然喝了酒就该直接去睡觉，干嘛还要跑来发酒疯？听到这话，希尔维斯特顿时觉得委屈，反问自己怎么就发酒疯了。他小声地嘀咕着，自己明明什么都还没做呢。看着希尔维斯特这副委屈巴巴的模样，欧菲利亚一时间也有些摸不着头脑。希尔维斯特有些局促地解释，自己只是想来找他聊聊，要是他不愿意的话，他这就走。看着眼前这个满脸通红的男人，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这跟他印象里那些发酒疯的男人怎么完全不一样？欧菲利亚无奈地叹了口气，问他到底想聊些什么。看着他这副样子，他甚至觉得现在的希尔维斯特居然还有点可爱。还没等欧菲利亚反应过来，希尔维斯特突然靠了过来，直接把他按在了沙发上。希尔维斯特低声问他，在他的心里到底把他当成了什么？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懵了，完全没明白他这话是什么意思。希尔维斯特顺势坐到了他身边，语气里满是委屈，问他是不是觉得他很傻，所以才什么都不懂。接着他整个人无力的靠在了欧菲利亚的肩上，嘴里还小声的嘟囔着，说他真是太讨厌了。这突如其来的亲近让欧菲利亚脑子里一片空白。希尔维斯特委屈地质问他为什么变心了，以前明明说过只看他的脸就能活下去。欧菲利亚有些心虚的辩解，自己一直都是这样。结果希尔维斯特根本不信，又把话题扯到了皇太子身上，问他是不是一直都喜欢那家伙。欧菲利亚在心里疯狂抓狂，怎么又绕回卡利安身上了？希尔维斯特像个小孩子一样抱怨，说他讨厌欧菲利亚。看着这个平时高冷，现在却醉得一塌糊涂的男人，欧菲利亚突然觉得他有点可爱。欧菲利亚捧起他的脸，无奈地问他，对讨厌的人还有什么想说的？希尔维斯特闭着眼睛蹭了蹭，嘟囔着说自己困了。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懵了，完全没反应过来。希尔维斯特却不管那么多，嘴里嘟囔着自己困了，拉着他就往床边走。欧菲利亚急得直喊等等，可根本拦不住这个喝醉的男人，这下直接被带倒在床上。希尔维斯特顺势搂住他，笑着说要一起睡。看着近在咫尺的这张脸，欧菲利亚脑子里一片空白。结果这家伙倒好，还一本正经地警告他说只是睡觉，让他别动什么歪心思。欧菲利亚简直要气笑了，这话到底该谁对谁说啊？还没等他吐槽完，希尔维斯特就闭上眼睛，轻声跟他道了晚安。还没等欧菲利亚反应过来，希尔维斯特突然凑了过来，直接吻了上去。这突如其来的亲密接触让欧菲利亚整个人都傻了，
完全不知道该怎么应。结果这家伙亲完之后，倒头就睡了过去，只留下欧菲利亚一个人在黑暗中凌乱。这一夜折腾得够呛。等欧菲利亚再次睁开眼时，天已经大亮了。看着身边还在熟睡的希尔维斯特，欧菲利亚只觉得头疼不已。昨晚这荒唐的一幕到底算怎么回事啊？等他收拾好下楼，女仆艾琳已经把红茶准备好了。看着欧菲利亚一脸疲惫的打着哈欠，艾琳在一旁笑得十分暧昧。欧菲利亚被盯得浑身不自在，忍不住问他干嘛用这种眼神看着自己。艾琳笑嘻嘻的调侃说，两位最近经常睡在一起，看来这婚事肯定离不成了。艾琳笑得合不拢嘴，直呼太让人高兴了。欧菲利亚赶紧出声否认，说根本不是那么回事。可伊琳根本不信，还打趣说她看起来根本没睡好。欧菲利亚端起茶杯，试图用喝茶来掩饰尴尬，可一闭上眼，昨晚那个突如其来的吻就一直在脑子里转悠。现在只求一件事，那就是希尔维斯特醒酒后把昨晚的事忘得一干二净。结果真是怕什么来什么，希尔维斯特突然推门走了进来，欧菲利亚一口茶直接喷了出来，差点没把自己给呛死。艾琳和希尔维斯特都吓了一跳，赶紧上前询问情况。欧菲利亚一边咳嗽一边摆手示意自己没事。艾琳见状，赶紧找了个借口，说要去重新泡茶，一溜烟就跑了，留下这两个人单独相处，气氛一下子变得有些微妙。希尔维斯特有些尴尬的咳嗽了一声，问他昨晚睡得怎么样。欧菲利亚只能硬着头皮回答，说自己睡得挺好的。结果希尔维斯特也跟着回了一句，说他也是。这天聊的空气都快要冻结了。就在这尴尬的时候，希尔维斯特突然提起了昨天的事，欧菲利亚心里咯噔一下，整个人都紧张了起来。希尔维斯特有些迟疑地问自己昨晚是不是犯了什么错。听到这话，欧菲利亚彻底傻眼了，这家伙居然什么都不记得了。欧菲利亚连连摆手，急忙否认说昨晚什么都没发生。希尔维斯特听完松了口气，说那就好。接着他有些尴尬地清了清嗓子，叮嘱欧菲利亚今天出门注意安全。欧菲利亚乖巧地应了一声。看着希尔维斯特转身离开的背影，欧菲利亚心里却有些不是滋味。明明自己一直盼着他断片，可现在他真的什么都不记得了，自己怎么反而觉得有点堵得慌。不过他没时间多想，今天还有更重要的茶会要参加。马车很快就抵达了目的地，欧菲利亚换上了一身华丽的礼服，深吸了一口气，准备去会一会那位茱莉亚。欧菲利亚拍了拍脸颊，提醒自己打起精神来，今天可不是来这里受气的。刚走到茶会现场，迎面就传来一声热情的问候。茱莉亚提着裙摆行了个礼，说自己考虑了很久才写下那封信，真的很感谢欧菲利亚今天能来。欧菲利亚也客气的回应，感谢他的邀请。茱莉亚顺势拉住欧菲利亚的手，笑着说，多亏了公爵夫人的到来，今天的茶会一定会非常特别。可还没等茱莉亚把客套话说完，欧菲利亚就直接打断了他，说客套话就免了，咱们还是开门见山吧。茱莉亚显然没料到他会这么直接，整个人愣了一下。欧菲利亚微微一笑，眼神里满是自信。他直截了当地问茱莉亚，大费周章地把她请来，到底想借用她的力量做些什么？茱莉亚露出一抹得意的笑，声称一切都在意料之中。欧菲利亚显然早就看穿了局势。欧菲利亚神色平静地回应，给他送邀请函的人多的是，今天之所以会亲自赴约，完全是因为茱莉亚引起了他的兴趣。茱莉亚有些疑惑，自己究竟做了什么？欧菲利亚直截了当地指出，因为只有茱莉亚一眼看出，芙蓉送的香水是用科尔繁花做成的。听到这句话，茱莉亚整个人瞬间愣在原地。欧菲利亚接着说道，她和芙蓉不和早已不是秘密，今天来这里就是想看看茱莉亚到底想玩什么把戏。茱莉亚有些紧张地承认了，但她紧接着强调，自己想拜托的事情和芙蓉没有任何关系。欧菲利亚并不介意，笑着问他到底想从自己这里得到什么。茱莉亚先是道了谢，可随后话锋一转，眼神瞬间变得无比认真。他直勾勾地盯着欧菲利亚，问他愿意为自己做到什么地步。这个提问实在太过直接，欧菲利亚怎么也没想到，眼前这个看似温和的女人胆子居然这么大。他直接伸手挑起了茱莉亚的下巴，笑着表示茱莉亚的反应让他更感兴趣了。至于愿意做到什么地步，欧菲利亚微微一笑，直接把问题抛了回去，说这得看茱莉亚能拿出什么筹码。两人随即坐下开始正式谈。茱莉亚直接亮出底牌，表明自己是公国的贵族，家族在当地拥有极大的势力。茱莉亚神色认真的承诺，只要是欧菲利亚想要的，她都会想尽办法办到。欧菲利亚有些意外，真的什么条件都可以吗？茱莉亚给出的承诺确实诱人，毕竟在那个地方认识欧菲利亚的人并不多。欧菲利亚开始在心中盘算，等以后和希尔维斯特离婚，自己完全可以在那里买栋房子，过上清静安稳的日子。想到这，欧菲利亚微微一笑，答应了这场交易。他换了个舒服的坐姿，让茱莉亚直说到底想让他做什么。可当茱莉亚把要求说出来时，欧菲利亚整个人都傻眼了。她有些不敢相信的确认，茱莉亚居然是想让她去调查她丈夫是不是在外面有人了。茱莉亚委屈的直点头，说丈夫最近确实很不对劲，经常在外面游荡，回家时身上还带着女人的香水味。看着眼前突然哭得梨花带雨的女人，欧菲利亚一时间极其无语。刚才谈判时那股嚣张的劲头，怎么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欧菲利亚放下茶杯，开始仔细琢磨这件事。毕竟安博侯爵夫人和希尔维斯特的关系可不怎么样，难怪他没有去找情报型帮忙，因为帝国里所有的情报型其实都在希尔维斯特的掌控之下。要是这事传到希尔维斯特耳朵里，对侯爵夫人来说
可就成了软肋。而且茱莉亚大概觉得，既然自己对皇太子有旧情，做事应该会更温和一些。看来就算丈夫真的出轨了，茱莉亚还是想护着他。茱莉亚在一旁抹着眼泪说，他们夫妻俩以前感情一直很好，怎么也想不到会变成这样。欧菲利亚听完却有些不以为然，光是让妻子起疑心这一点，那男人就已经是个渣男了。欧菲利亚直接提议，要不要自己去帮他教训一下那个男人。茱莉亚一听，整个人都傻了，显然没料到欧菲利亚会这么暴力。茱莉亚急得直摆手，说她丈夫身子骨弱，可经不起这么折腾。欧菲利亚一阵无语，只能先答应帮他调查一下。谈完正事，欧菲利亚便坐上马车回了府邸。一路上他都在琢磨这事，觉得茱莉亚现在心里肯定特别纠结。想着想着，他脑子里突然冒出一个奇怪的念头，要是希尔维斯特也在外面有人了，那会是个什么画面？光是脑补一下希尔维斯特和别的女人在一起，欧菲利亚就觉得浑身难受，这画面简直太折磨人了。他赶紧摇了摇头，把这可怕的想法甩出去。不过转念一想，以希尔维斯特那冷冰冰的性子，怎么看也不像是个会出轨的人。欧菲利亚忍不住笑出了声，自己真是咸吃萝卜淡操心，好端端的怎么会联想到他身上去？尼尔已经在门口恭候多时了，一看到欧菲利亚下车，他便主动迎了上来。可欧菲利亚一看到他，脸色唰的一下就沉了下来，这下可算是带到正主了。欧菲利亚皮笑肉不笑的问尼尔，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要跟我交代？尼尔整个人都懵了，完全没反应过来自己做错了什么。欧菲利亚直接把话挑明，问他为什么要擅自把那篇文章发布出去。尼尔一听，赶紧弯下腰道歉，说自己真的知道错了。欧菲利亚却不买账，冷冷的问他，这话是真心的吗？尼尔低着头解释，说自己也是为了公爵大人着想。欧菲利亚看着他，心里其实很想立刻把他赶走，不过他话锋一转，说既然尼尔这么忠诚能干，那自己得想个合适的惩罚才行。尼尔一听，整个人都紧张了起来，问他是什么惩罚。欧菲利亚微微一笑，说以后会给他安排更多的工作，让他想都别想，按时下班。这惩罚一出来，尼尔直接傻眼了。欧菲利亚警告他，以后最好安分守己，别再越界了，否则就直接开除。尼尔只能苦着脸答应。看着欧菲利亚离开的背影，尼尔这下是彻底领教了夫人的厉害。欧菲利亚刚回到府邸，就察觉到了不对劲。大厅里人来人往，仆人们都在急匆匆的忙活着，这和平时完全不一样。欧菲利亚叫住艾琳，问她今天怎么这么热闹。艾琳赶紧迎了上来，说家里来客人了。欧菲利亚有些纳闷，这个时候会有谁来拜访？还没等他想明白，身后突然传来一个声音，笑着跟他打招呼。这熟悉的声音让欧菲利亚心里咯噔一下，难道是那个人？他顺着声音的方向看去，整个人都愣在了原地。来人一身华丽的帝国军礼服，正顺着台阶缓缓走下，脸上还挂着让人捉摸不透的浅笑。欧菲利亚怎么也没想到，居然会在这里遇见拉哥。拉哥迈步走下台阶，直接逼停在欧菲利亚面前。这突如其来的重逢让欧菲利亚有些措手不及。难道是希尔维斯特邀请他来的？可希尔维斯特人呢？怎么只有拉哥一个人在这？拉哥微微一笑，主动开口问候他最近过得好不好。欧菲利亚只能客气回应，多谢殿下关心。拉哥上下打量着他，追问他这是刚从哪里回来，是不是去见他哥哥了？欧菲利亚赶紧否认，声称自己只是去参加了社交聚会。气氛瞬间变得有些尴尬。拉哥随口应和着，欧菲利亚暗自叹气，只盼着能快点结束这场对话。拉哥却突然压低声音说，他现在的气色比上次好多了，看来自己提供的情报确实帮上了忙。欧菲利亚心中疑惑，他们第一次见面，难道不是在之前拜访他的时候吗？拉哥笑着反问他为什么要装傻，接着又凑近他耳边，既然是秘密就要小心点，毕竟隔墙有耳，谁知道旁边有没有人在偷听。欧菲利亚听得一头雾水，到底是什么秘密？拉哥往前迈了一步，直接逼近到他跟前，伸手碰了碰欧菲利亚，语气里多了几分警告。他提醒欧菲利亚记清楚，自己从来不做亏本的买卖，既然给了好处，那就必须得到相应的回报。拉哥这番莫名其妙的话让欧菲利亚彻底凌乱了。他一边在走廊里走着，一边在心里琢磨，自己到底从拉哥那里拿了什么，能让他用这种态度说话？难道是日记里提到的那个魔法阵？可要是万一猜错了，直接去问拉哥肯定会露馅。欧菲利亚心里直打鼓，毕竟在他穿越过来之前，原主和拉哥到底是什么关系，他根本一无所知。欧菲利亚脑子里灵光一闪，既然希尔维斯特平时总派人盯着他，那他肯定知道不少内幕。与其在这里跟拉哥死磕，不如直接去找希尔维斯特问个清楚。打定主意后，他立刻动身，一把推开书房的大门，大声喊着希尔维斯特的名字。屋里的希尔维斯特正拿着羽毛笔写字，被这突如其来的动静弄得停下了手，有些诧异的抬起头，看着风风火火闯进来的欧菲利亚。希尔维斯特冷冷的表示，要是他又来胡说八道，那就等他忙完了再说。欧菲利亚赶紧解释，自己这次来是想打听二皇子的事。一听到二皇子，希尔维斯特立刻警惕起来，质问他是不是刚和二皇子见过面。欧菲利亚老老实实承认了，接着试探性的问自己以前和二皇子是不是认识。为了不引起怀疑，他还特意解释说自己最近记性不好，很多事情都想不起来了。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说自己从没见过他和二皇子私下接触，不过谁知道他背地里有没有搞什么小动作。这话让欧菲利亚顿时不乐意了，这不明摆着是在怀疑他吗？他赶紧解释，自己和二皇子真的只是客套了几句，
可希尔维斯特根本不想多听，直接下了逐客令。欧菲利亚气得直翻白眼，转身就走。她本想先去帮茱莉亚调查丈夫出轨的事，可刚走到门口，她突然反应过来，自己瞒着希尔维斯特干这事，好像也算是一种背叛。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希尔维斯特难道真的不在意吗？虽说自己是按他的吩咐去做的，可他最近这反常的举动，到底是因为什么？难道他心里其实是在意自己的？欧菲利亚试探着叫他的名字，接着追问：你该不会是吃醋了吧？因为我和皇太子走得太近。这话一出，希尔维斯特整个人都不好了，他猛地一拍桌子，站了起来，大声质问：是谁在胡说八道？欧菲利亚被这反应吓了一跳，赶紧解释自己只是突然想到这个可能。看着希尔维斯特气急败坏的样子，欧菲利亚有些无语的嘟囔：要是不是的话，直接否认就行了，干嘛发这么大脾气？欧菲利亚懒得再跟他纠缠，找了个借口赶紧溜了。可等他一个人待在房间里，脑子里却全是刚才的画面。希尔维斯特这反应绝对不对劲，难道说这家伙真的喜欢上自己了？这念头刚冒出来，他自己都觉得荒谬。那个冷冰冰的混蛋丈夫怎么可能会喜欢他？他赶紧甩了甩头，想把这些乱七八糟的想法出去。现在可不是胡思乱想的时候，还有正经事等着他去办。欧菲利亚忍不住笑出了声。其实，在和茱莉亚聊天的时候，他就已经有了个主意，而这个办法就藏在这本厚厚的古书里。谁能想到，他盯上的居然是死灵术？这下事情可要变得更有意思了。欧菲利亚盯上死灵术，想法其实很简单，只要召唤出灵体，就能全天候盯着茱莉亚的丈夫，这可比什么眼线都好使。为了拿到这本禁忌的书，他刚才可没少费功夫，甚至把图书管理员吓得够呛。欧菲利亚翻开书页仔细研究，发现这上面记载的灵体居然能对普通人隐形，这简直是量身定制的监视器。他深吸一口气，照着书上的咒语低声吟唱，随着咒语念出，周围瞬间被诡异的紫色光芒包围，伴随一声巨响，魔法阵里终于有了动静。看着眼前召唤出来的东西，欧菲利亚整个人都看呆了。这所谓的死灵，居然是个软萌的小火苗。欧菲利亚忍不住捧起他，直呼太可爱了。小家伙也十分配合，顺着胳膊爬上了他的肩膀。这下帮手算是找着了。欧菲利亚忍不住笑出了声。既然万事俱备，那就该开始调查那个出轨的侯爵了。他带着小死灵正准备离开书房，突然身后传来一声呼喊。欧菲利亚心里一惊，这声音太熟悉了。他有些心虚的转过头，试探着问：希尔维斯特。希尔维斯特推门进来，劈头盖脸就是一顿质问，问他是不是又在偷偷用死术，甚至怀疑他是不是疯了。欧菲利亚扭头一看，原来是那个图书管理员告的密，这下可把他气得不轻。希尔维斯特快步走上前，质问他为什么不遵守当年的约定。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他说的约定，难道是原主为了复活父亲那次？欧菲利亚赶紧解释，这次的情况完全不同，自己只是召唤了一个毫无杀伤力的低级灵体。说着还把那只软萌的小火苗捧了出来，证明这小家伙根本没有威胁。他保证只要事情一办完，立刻就把这小东西送回去。可希尔维斯特只是冷冷地看着他，根本不为所动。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强调死灵术是违法的，这根本不是一码事。欧菲利亚可不服气，直接拿他以前的话堵他，问他是不是有什么特殊原因才这么排斥死灵术。听到这话，希尔维斯特整个人震了一下，他有些无奈地避开视线，低声说自己并不是讨厌，但他态度依然很坚决，警告欧菲利亚从现在开始绝对不许再碰死灵术。欧菲利亚听得一头雾水，根本搞不懂他为什么这么坚决。希尔维斯特没再多解释，直接转身离开了房间，留下欧菲利亚一个人在原地纳闷。希尔维斯特回想起欧菲利亚刚才问他的话，他问他是不是讨厌死灵术。其实当年欧菲利亚为了复活父亲带回来的那个灵体，让他一下子想到了自己的母亲。虽然他很清楚身为恶魔的母亲根本不可能发生这种事，但他还是迫切地想见母亲一面，好摆脱这种折磨。而为了达成这个目的，就必须有所行动。当时二皇子告诉他，他的母亲依然渴望离开魔界，只要自己能早日登上皇位，希尔维斯特就能越快见到母亲。希尔维斯特答应了，这一步迈出去，就再也没有回头路了。希尔维斯特一边走一边告诫自己，现在绝不能被欧菲利亚动摇，他必须集中精力去办正事。转眼到了第二天，欧菲利亚如约来到茱莉亚家赴宴，一进门就见到了茱莉亚和她的丈夫，对方表现得十分客气礼貌，可欧菲利亚的注意力全在这个男人身上。这家伙确实长得挺帅，难怪能惹出这么多风流债。为了不辜负茱莉亚的期待，他今天可是有备而来。欧菲利亚主动迎了上去，随口问侯爵是不是要出门。侯爵还挺客气，说自己要去见个老朋友。欧菲利亚笑了笑，顺势上前拍了拍他的肩膀，嘴上说着下次再见。可谁能想到，就在这看似寻常的接触中，他已经悄悄把死灵术召唤的小幽灵塞进了侯爵的衣服里。看着侯爵毫无防备地转身离开，欧菲利亚嘴角的笑意更深了。这下子，这家伙的一举一动可全都在他的掌控之中了。欧菲利亚笑着对茱莉亚说：“计划已经全部安排好了。”茱莉亚有些好奇地问：“您做了什么安排？”欧菲利亚一脸轻松地解释，自己把一个死灵附在了侯爵身上。茱莉亚一听，整个人都吓傻了，那可是死灵啊！她有些害怕地问：“这真的没问题吗？”欧菲利亚道：“是一点都不在乎，说那只是个低级死灵，出不了什么乱子。”看着茱莉亚还是有些犹豫，欧菲利亚的脸色沉了下去，警告她别让自己再重复一遍。茱莉亚吓得赶紧点头答应。夜幕降临，欧菲利亚
独自站在窗前。之前放出去的那个小死灵，这会儿终于晃晃悠悠的飞了回来。欧菲利亚笑着夸了一句：“干得漂亮。”随着死灵融入身体，侯爵所看到的一切开始源源不断的涌入他的脑海。透过死灵的视野，欧菲利亚看到侯爵在密室里和人进行着不可告人的交易。侯爵递过去一封信，压低声音叮嘱：“这在皇宫里也是个秘密。”对方收下信，顺手递过去一袋沉甸甸的钱，笑着表示感谢。欧菲利亚突然愣住了，这下可真是出乎意料，那个正在和侯爵交易的人，居然是他认识的熟面孔。谁能想到呢？茱莉亚的丈夫根本不是出轨，他居然是个间谍。死灵带回来的画面里，那个和侯爵交易的男人正是安吉拉的父亲。在原著小说里，那个男人就是个敌国间谍，这也就意味着茱莉亚的丈夫也在为敌国效力。欧菲利亚有些无奈地扶着额头，亏他之前还摩拳擦掌，准备替茱莉亚去教训出轨男呢。既然已经拿到了关键情报，欧菲利亚决定去找卡利安谈谈。至于要不要告诉希尔维斯特，他想了想，还是算了，毕竟现在的首要任务是全力拿到卡利安的信任。第二天一早，欧菲利亚就行动了。为了不引人注意，他特意绕到了皇宫后路。第一次走这种秘密通道，就为了送个情报，真是够折腾的。欧菲利亚刚下马车，心里还在盘算着这次行动可千万别惹出麻烦。结果刚走没两步，身后就有人叫出了他的身份，原来是卡利安安排的侍从，早就在这儿等着接应他了。看来自己之前的努力没白费，卡利安对他的信任度明显提升了不少。跟着侍从进屋之后，卡利安已经在里面等着了。他的语气里带着几分责备，说自己明明交代过，要等收到信之后才能见面。欧菲利亚这才想起来，上次卡利安和希尔维斯特冲突时，确实提过这回事。卡利安皱眉问他是有什么急事吗？欧菲利亚直接切入正题，说这就是自己查到的线索。卡利安听完，整个人都惊了，不敢置信的确认那两位侯爵居然是间谍。欧菲利亚非常肯定的回答：没错，自己之前就提醒过他了。欧菲利亚接着抛出猛料，因为早就知道里希尔侯爵是间谍，所以他一直暗中盯着对方。结果顺藤摸瓜发现，安博侯爵居然也掺和进去了，这两个人根本就是一伙的。听到这个消息，卡利安再也坐不住了，他急切地解释，安博侯爵家族明明公开支持过他，而且他们还是开国元勋之一。欧菲利亚点了点头，他很理解卡利安为什么这么震惊，毕竟他本来就没什么背景，好不容易有几个盟友，结果发现其中一个居然是间谍，这换谁都得崩溃。这个消息对卡利安的打击太大了，他整个人都陷入了自我怀疑，自嘲地问，是不是真的谁都不能信了？这时候欧菲利亚主动凑了过来，笑着安慰他，殿下别这么难过，不是还有我吗？至少您应该庆幸我是站在您这边的。听到这话，卡利安整个人愣住了，他低声唤着他的名字，欧菲利亚。这一下两人的气氛突然变得有些微妙。卡利安刚想说点什么，大门却被人猛地推开，屋里的两个人都僵住了。站在门口的不是别人，正是芙蓉。看着眼前这暧昧的姿势，芙蓉整个人都傻了。卡利安吓得赶紧推开，有些慌乱地问芙蓉，你怎么大清早过来了？芙蓉有些失落地低下头，说自己只是来送东西的，没想到公爵夫人也在这里。芙蓉委屈地追问，报纸上写的那些难道是真的吗？卡利安急忙上前拉住他的手，急切地喊着他的名字，芙蓉。卡利安激动地解释，你怎么能相信那种鬼话？他甚至当场指着欧菲利亚表态，自己绝对不会和这种恶毒的女人扯上关系。这一下，旁边的欧菲利亚直接听无语了。芙蓉还是有些怀疑，追问公爵夫人为什么会在这里。卡利安一时语塞，不知道该怎么解释，只能心虚地避开视线，含糊地安慰芙蓉，这没什么，你不用担心。卡利安有苦说不出，毕竟这事牵扯太大，确实没法跟芙蓉解释。可站在芙蓉的角度，这分明就是卡利安在故意推开他，什么都不愿意跟他分享。在原本的小说剧情里，这种误会反而会成为他们感情的催化剂，但现在的情况可完全不同了。芙蓉这会儿正死盯着欧菲利亚，那眼神简直恨不得把他生吞活剥。欧菲利亚被盯得浑身不自在。芙蓉深吸一口气，转头看向卡利安，委屈地抱怨，殿下，我不喜欢您和公爵夫人得太近。卡利安一听，顿时有些慌了，急忙想要解释。芙蓉情绪有些失控，对卡利安抱怨道，自己真的很讨厌这样，希望殿下能多考虑一下他的感受。看着芙蓉委屈的样子，卡利安一时间手足无措，只能无奈地叫着他的名字。芙蓉转头看向旁边的欧菲利亚，语气十分不客气，直言他对殿下根本没有任何用处。听到这话，欧菲利亚可不打算惯着他，直接反问，你真的有资格说这种话吗？卡利安一听，顿时急了，大声喝止欧菲利亚。可欧菲利亚根本不吃这一套，他一边往外走，一边丢下一句话，如果想取代他的位置，就先证明自己比他更有用。芙蓉气得不行，但又拿对方没办法。欧菲利亚接着放狠话，说那种事根本不可能发生。他看着芙蓉，笑着补了一刀，说自己可比对方聪明多了。芙蓉在一旁气得浑身发抖，却根本找不到任何话来反驳。欧菲利亚头也不回地推门离去，只留下屋里各怀心思的两个人。芙蓉委屈的眼泪扑簌簌往下掉。卡利安见状，顿时感到心疼不已，赶忙上前将他搂入怀中，温柔安慰。芙蓉委屈地扑进卡利安的怀里，哭着质问自己是不是毫无用处。这突如其来的质问让卡利安慌了神，一时间不知道该怎么回答。
其实卡利安自己心里非常清楚，芙蓉如今的已婚身份确实成了他政治上最大的冷。为了帮心爱的女人顺利离婚，他在暗中已经付出了太多的代价。但即便如此，他依然心甘情愿，只因为他早已对芙蓉情根深重。在卡利安尘封的记忆深处，芙蓉曾经救过他宝贵的生命，那时候的笑容单纯而又美好。可刚才芙蓉那咄咄逼人的样子，却让他隐隐感到有一丝陌生。芙蓉轻声唤醒了有些失神的他，卡利安连忙压下心头的异样，柔声安慰：“只要有他在身边就足够。”芙蓉乖巧地靠在卡利安的肩头，内心深处却在盘算着别的阴谋。此时，欧菲利亚终于走出了皇宫，这一趟折腾下来，让他疲惫不堪，同时应付那两个虚伪做作的人，简直比干一天体力活还要心累。不过好在今天计划的事情全部办妥，甚至还顺手把芙蓉给气了个半死。欧菲利亚伸了个懒腰，身后却突然传来一声急促的呼喊。他疑惑地转过头去，发现来人竟然是急匆匆赶来的希尔维斯特。希尔维斯特快步走下台阶，冷着脸，有些气愤地质问：“为什么要告诉皇太子安博侯爵的事？”欧菲利亚闻言，心里微微吃了一惊，没想到这个男人的消息会这么灵通。于是他挑了挑眉，冷笑着反问：“难道你在皇宫里也安插了眼线吗？”希尔维斯特有些气急败坏地解释：“现在的重点根本就不在这个地方。安博侯爵可是我留着有用的筹码，结果你居然直接把他送给了皇太子。”欧菲利亚却依旧是一脸的云淡风轻，解释说这只是为了赢得殿下的信任。听到这番话，希尔维斯特气得直揉太阳穴，警告他以后别再提拉拢皇太子的计划，以后要由他来亲自接管这个计划。欧菲利亚完全没有料到他会这么说，明明是他先提的要求，怎么说变就变。但此时的他已经没有任何退路了，要是现在半途而废，卡利安会更厌恶他，更何况他绝不想和第二皇子扯上关系，那家伙阴险毒辣，随时可能在背后捅刀。希尔维斯特的脸色瞬间阴沉了下去，冷声质问他是不是要彻底和他作对。欧菲利亚毫不示弱地直视着他的眼睛，只要你继续选择支持那个第二皇子，那我们从今往后就只能是敌人了。希尔维斯特这下是真的彻底急了，他咬着牙愤怒地质问欧菲利亚，质问他是不是从来没站在自己这边。欧菲利亚一听这话也瞬间炸了锅，大声反驳说自己也是一模一样的感受，明明是你什么都不肯告诉我。欧菲利亚越说越激动，直接逼问对方，在拉格皇子和他欧菲利亚之间，到底谁才是那个更重要的人？这个问题直接把希尔维斯特给问懵了。欧菲利亚冷笑一声，看来在你的心里，那个二皇子才是第一位。既然话都已经说到这个份上了，欧菲利亚索性把心一横，直接提出离婚。希尔维斯特在长久的沉默之后，最终冷冷地回答说：“那就离婚吧。”欧菲利亚冷笑着回应：“那可真是太感谢了。”希尔维斯特愤怒地转过身，以后你想干什么就干什么，出了事我不管。欧菲利亚毫不示弱地大声顶了回去，说这也正是他最想对他说的话。希尔维斯特一边往楼上走，一边低声叹息。欧菲利亚看着他离去的背影，满是委屈。这家伙根本不懂他是为了什么才做到这步。他有些赌气地对着空荡荡的走廊大喊：“以后他要是出了什么事，绝对不会赖他。”随着两人的争吵落下帷幕，城堡里再次恢复了往日的冷清。清晨，欧菲利亚坐在梳妆台前，随口问了一句：“希尔维斯特去哪了？”女仆艾琳一边帮他整理着头发，一边回答说：“公爵大人昨晚一直待在书房。”欧菲利亚听完，心里忍不住直犯嘀咕：不就是吵了个架吗？这家伙居然夜不归宿。他越想越觉得希尔维斯特最近举动反常，明明答应了离婚，却迟迟没有动静，可偏偏又对他接近卡利安的事情介意。难不成这家伙真的对自己动了感情？欧菲利亚微微垂下眼眸思索着，其实他并不讨厌希尔维斯特这个男人，但这份好感还不足以让他为他去冒险。他收起思绪，对身后的女仆吩咐道：“艾琳，准备一下，我今天还要出门。”欧菲利亚这会儿心情差到了极点，他决定去疯狂消费来宣泄心中的怒火，反正花的是希尔维斯特那个男人的钱。而另一边，希尔维斯特正在书房叹气，当初为了计划，是他亲口要求欧菲利亚去接近卡利安，甚至让他去勾引对方来获取信任。可谁能想到他自己居然会在这场局里动了真心，这下真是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希尔维斯特纠结着，既然他喜欢的是皇太子，自己是不是该放手？就在这时，尼尔开口询问是否要参加后天的帝国舞会。希尔维斯特没多想，随口就答应了下来。可尼尔却站在原地，一副欲言又止的样子。希尔维斯特有些疑惑地问：“还有什么事？”尼尔有些紧张地汇报：“听说在舞会上，夫人要和皇太子跳开场的第一支舞。”这句话一出，希尔维斯特手里的羽毛笔啪的一声，直接被他给硬生生捏断了。看来嘴上说着放手，心里根本就放不下。希尔维斯特脸色阴沉地质，问尼尔：“这到底是谁在胡说八道？”尼尔吓得冷汗直流，颤抖着解释道：“虽然具体情况还不清楚，但听说夫人和皇太子达成了某种交易，这第一支舞就是报酬。”听到这里的希尔维斯特再也无法保持冷静，嫉妒和愤怒几乎要将他逼疯。什么放手和成全，此刻全被他抛到了脑后。他才是欧菲利亚名正言顺的丈夫，怎么可能眼睁睁看着自己的妻子去陪别的男人跳开场舞？希尔维斯特态度异常坚决，这件事情他绝对不会妥协。而另一边的马车里，欧菲利亚正和贾斯敏坐在一起。今天他特意约了对方，感谢贾斯敏陪自己挑选舞会礼服，能花着希尔维斯特的钱和好朋友一起开心的逛街，这让欧菲利亚心情大好。看着眼前滔滔不绝的贾斯敏，欧菲利亚心里却有些伤感。他知道，一旦自己顺利离婚以后，
恐怕很难再像现在这样见面了。贾思敏倒是没有想那么多，只觉得能帮上忙是自己的荣幸。欧菲利亚看着无比信任自己的好友，默默祈祷对方以后能一直幸福。欧菲利亚轻声唤了一句：“贾思敏。”贾思敏有些疑惑地转过头：“怎么了？”欧菲利亚微微一笑，提起之前对方送给他的那座矿山，他打算把矿山的所有权分一部分出来。这话一出，贾思敏整个人都愣在了原地，完全没有反应过来。其实欧菲利亚早就安排了矿工，开始在矿山里秘密挖掘。如果原著小说的剧情没有偏差，用不了多久，那里就会挖出大量的顶级钻石。这笔泼天富贵，他可不能独吞。贾思敏赶紧摆手拒绝，有些慌乱的解释说：“那不过是个毫无价值的废矿，根本不值什么钱。”可他哪里知道，这废矿底下藏着的是足以让整个帝国眼红的巨大宝藏。欧菲利亚有些愧疚地解释，其实自己应该送个更好的矿山才对，但即便如此，他还是想把这份好运分享给对方。他轻轻握住贾思敏的手，笑着安慰道：“说不定以后真的会有好事发生。”贾思敏瞬间感动得一塌糊涂，他怎么也没想到，高高在上的公爵夫人居然会对自己这么好。他有些哽咽地向欧菲利亚道谢，心里满是感激。没过多久，马车在一家高档礼服店门前停了下来。欧菲利亚和贾思敏刚走进礼服店，店主就热情地迎了上来，惊喜地高声喊道：“公爵夫人，您终于来了，真是好久不见。今天您想看点什么款式的衣服？”欧菲利亚解释说：“帝国舞会马上就要到了，她想来定制一件新礼服。”店主一听，激动地直拍手：“天哪，您要在我们店里定制参加帝国舞会的礼服吗？”欧菲利亚有些迟疑地应了一声：“是的。”店主赶紧递上最新的设计图册，虽然只剩2天时间了，但只要您信任我们，绝对会为您做出一件完美的礼服。欧菲利亚有些猛地接过图册，店主在一旁热情地补充：“您选好了，随时叫我。”他怎么突然这么兴奋？贾思敏有些好笑地解释道：“您难道不知道吗？最近只要是您穿过的礼服，全都在社交界掀起了模仿狂潮，所以店主看到您才会这么高兴。”欧菲利亚有些不敢相信地问：“真的吗？”他一边翻看着设计图册，一边笑着调侃道：“那这次就看看是不是还能像之前那样受欢迎吧。”欧菲利亚看着图册问：“选什么颜色比较好呢？”贾思敏在一旁出谋划策：“这个颜色怎么样？”就在两人讨论的正起劲时，门外突然传来一声尖锐的质问：“为什么要拒绝我们？”这突如其来的声音让屋里的两人都愣了一下。欧菲利亚疑惑地转过头去，这个声音他实在是太熟悉了。只见安吉拉冷着脸走了进来。安吉拉一进门就怒气冲冲地质问店主是不是故意在侮辱他们。店主赶紧陪笑解释说绝对没有这回事。欧菲利亚在一旁冷眼旁观，这情况果然和他预料的一模一样。眼看两边就要吵起来，欧菲利亚主动走上前询问情况。安吉拉和芙蓉一回头看到是他，都愣住了。店主一脸为难地解释起来，原来安吉拉也想在这定制舞会礼服，但因为时间太赶，店里只能把他们的单子给拒了，现在必须优先保证公爵夫人的礼服。这话一出，旁边的芙蓉脸色顿时变得极其难看。这下芙蓉是彻底丢了面子，气得直接推开安吉拉，满脸怨恨地退到了一旁。安吉拉气得直跺脚，大声质问店主怎么能让公爵夫人坐在接待室，却把伯爵小姐晾在外面。店主倒是一脸淡定地回答，因为他不可能为了做伯爵小姐的生意就把公爵夫人给赶走。安吉拉气急败坏地反驳，伯爵小姐可是马上要和皇太子殿下结婚的人。店主冷冷地插了一句，那不是还没结吗？安吉拉瞬间被噎得说不出话来。欧菲利亚心里跟明镜似的，这两人肯定是看到他的马车停在外面，故意跑进来找茬的。而且芙蓉自己不出面，偏偏让安吉拉在前面当枪使，自己倒在一旁装无辜。欧菲利亚懒得和他们纠缠，打算直接无视。他冷冷地警告安吉拉，这里又不是只有一家礼服店，别在这儿无理取闹了，去别的地方看吧。他摆了摆手，示意挡路的人赶紧让开。芙蓉在后面咬牙切齿地质问，你是不是故意的？欧菲利亚停下脚步，有些好笑地转过头问，什么？芙蓉气急败坏地控诉起来，先是抢走第一支舞，现在连礼服也要抢，你总是这样挡我的路。他大声质问欧菲利亚，搞得好像自己受了天大的委屈。欧菲利亚不耐烦地啧了一声，他直截了当地回答，没错，你确实让我非常不爽。这一句话直接把芙蓉给噎得愣在原地。欧菲利亚可没打算给他留面子，直接冷笑着警告他，最好认清自己的身份，别再越界了。他低声威胁道，要是再有下次，他可就真的不会客气了。马车在外面缓缓驶离，贾思敏一脸崇拜的夸赞，夫人，您刚才真是太厉害了，只用一句话就让他们闭了嘴。欧菲利亚却显得很淡定，这根本不算什么。贾思敏继续分析，那个女人明显是想故意挑衅您，好在社交界制造更多八卦。不过您刚才忍耐的真好。欧菲利亚忍不住笑出了声，我是不是长进不少？不过话说回来，欧菲利亚看着店里陈列的礼服，心里暗自琢磨，这家店的裙子款式都太华丽了，根本不符合芙蓉那种清纯的风格。而且之前在家具店也是这样，芙蓉为什么非要模仿自己的一举一动？这背后到底有什么目的？欧菲利亚叫住店主，说自己已经选好了舞会要穿的礼服，他特意叮嘱店主，这件礼服必须能吸引所有人的目光。转眼到了第二天，帝国舞会如期举行，现场热闹非凡。随着大门缓缓推开，侍从大声宣告，公爵和公爵夫人到。这一下，所有人的目光都投向了门口。希尔维斯特和欧菲利亚并肩走进了舞会大厅。欧菲利亚微微侧过头，看了身旁的男人一眼。希尔维斯特沉着脸，看起来心情差到了极点。
周围的贵族小姐们立刻兴奋地小声议论起来。公爵大人还是这么英俊，可惜他已经结婚了。不过看着盛装出席的欧菲利亚，大家也不得不承认，公爵夫人今天真是美得不像话。欧菲利亚感受着周围的目光，心里很清楚，店主这次确实是超常发挥了，所有人的视线都集中在他们身上。不过话说回来，希尔维斯特今天的脸色怎么比平时还要难看？自从上次因为卡利安的事情吵架之后，两人就一直处于冷战状态，这还是他们第一次闹得这么僵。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就算再生气，在外面好歹也装一下吧。这家伙现在连手都不愿意让他挽着了。欧菲利亚试探着问希尔维斯特：“你还在生气吗？”希尔维斯特冷冷地回答：“对。”欧菲利亚有些无奈：“你就不能假装说没有吗？”希尔维斯特态度强硬，不想装。欧菲利亚这下也有点急了：“你真打算一直这样？难道想让大家都看出来我们在吵架吗？”希尔维斯特沉默着没有说话，过了好一会儿，他才叹了口气，有些妥协地说道：“行吧，那就先暂时休战。”既然说好了休战，希尔维斯特主动伸出了手，欧菲利亚也顺从地搭了上去，这面子总算是给足了。欧菲利亚挽着他的胳膊，突然提起了一件事，说自己昨天和芙蓉吵了一架。希尔维斯特听了根本没当回事，反而笑着调侃他，说他平时不就爱到处跟人起冲突吗？欧菲利亚一听急了，连忙解释这次真不是自己先动手的。接着他就把昨天在礼服店发生的事一五一十的全说了出来。听完事情的来龙去脉，希尔维斯特若有所思地应了一声，看来这件事情并没有表面上那么简单。虽然昨天对了芙蓉一顿，确实挺让人解气的，但欧菲利亚转念一想，万一这是惹恼了皇太子，他不肯跟自己跳第一支舞了怎么办？希尔维斯特在一旁冷冷地看着他，突然开口问道：“我一直想问你，你为什么非要和皇太子跳第一支舞？”欧菲利亚理所当然地回答：“当然是为了勾引他，顺便气死芙蓉啊！而且他这么做其实也是为了希尔维斯特好，只要他和卡利安的关系拉近了，以后就算出了什么事，卡利安也不至于对希尔维斯特痛下杀手。”希尔维斯特的脸色彻底沉了下去，他冷冷地警告道：“别说是为了我最讨厌听这种话。”欧菲利亚一下子愣住了，完全没明白他怎么突然就发了这么大脾气。希尔维斯特突然伸手一把抓住了欧菲利亚的手腕，他顺势将人拉进怀里，低声要求道：“你的第一支舞必须和我跳。”这突如其来的亲密举动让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懵了，他有些慌乱地看着对方，心跳瞬间落了半拍。这反应到底是怎么回事？怎么会突然这么紧张？欧菲利亚深吸了一口气，试探着问道：“希尔维斯特，你该不会是喜欢上我了吧？”听到这话，希尔维斯特整个人直接僵住了，他有些局促地避开视线，一时间竟然不知道该怎么回答。就在气氛变得有些微妙时，门外突然传来侍从的通报声：“皇太子殿下驾到。”还没等两人理清头绪，皇太子卡利安就从楼梯上走了下来。希尔维斯特清了清嗓子，调侃：“这人来的还真是时候。”欧菲利亚这下彻底慌了，看着卡利安那张冷冰冰的脸，他这方向明显是冲着这边来的呀。果不其然，卡利安直接停在欧菲利亚面前，冷冷地反问：“你觉得我为什么会出现在这？”欧菲利亚有些心虚的试探：“难道是来找我算账的？”卡利安面无表情地吐出两个字：“没错。”卡利安冷着脸质问：“你真的让芙蓉认清自己的身份？你怎么能当面说出这么无理的话？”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看来芙蓉告状的速度还真够快的。卡利安态度强硬地要求：“既然是你做错了，等芙蓉到了，你必须向她道歉。”欧菲利亚刚想开口辩解，希尔维斯特却突然伸手一把将他拉到了身后，他冷冷地回对道：“我妻子可什么都没做错，据我所知，挑起事端的明明是那位伯爵小姐。”欧菲利亚有些惊讶地看着他，卡利安的脸色瞬间沉了下去，警告希尔维斯特少管闲事，这是女人之间的矛盾。希尔维斯特却毫不退让，冷笑着反驳道：“这句话我同样送给殿下您。”就在这时，芙蓉穿着一身华丽的礼服走了出来，欧菲利亚一眼就看出了不对劲，这根本不是芙蓉平时会穿的风格，他心里顿时明白了，芙蓉果然是在模仿自己。卡利安有些担忧地唤了一声：“芙蓉。”芙蓉却一副委屈的模样，小声回答说自己没事。接着他又查理查气地补充道：“而且公爵夫人也没说错什么。”这话一出，周围的人立刻开始小声议论起来，大家纷纷猜测是不是公爵夫人又在欺负人了。看来江山易改，本性难移啊！看着周围人指指点点，欧菲利亚心里烦得要死，难道这次又要像以前一样默默把这口恶气咽下去吗？他现在真想直接掀桌子，可还没等他发作，希尔维斯特就先一步站了出来，他直接把欧菲利亚护在身后，冷冷地丢下一句：“我妻子说的话从来就没错过。”芙蓉这下急了，连忙质问希尔维斯特：“公爵大人，您知道您夫人对我说了什么吗？”希尔维斯特连眼皮都没抬一下，冷冷地丢出3个字：“不知道。”芙蓉整个人都傻了，完全没想到他会这么不讲道理。希尔维斯特突然伸手一把牵住了欧菲利亚的手，他转过头，语气温柔的不像话：“我只知道我妻子绝对不会错，对吧，欧菲利亚？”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这家伙怎么突然变得这么温柔了？希尔维斯特突然凑近，直接向欧菲利亚发出邀请，他甚至当着卡利安的面没好气地嚷嚷着：“你的第一支舞必须跟我跳，别理那个粗鲁的家伙。”可谁能想到，欧菲利亚却一口回绝了，他语气坚定：“我的第一支舞得和殿下跳。”他转过头看着卡利安，继续说道：“殿下之前可是答应过我的。”这话一出，旁边的芙蓉气得不行，欧菲利亚却根本不在乎，直接把问题抛给卡利安：“殿下您说是吧？”卡利安这下
被架在半空，根本没有退路。芙蓉在旁边气得不行，却也无能为力。卡利安只能硬着头皮承认，是的。接着，卡利安主动伸出了手，那我们走吧。欧菲利亚笑着答应，直接牵起了卡利安的手。看着站在一旁没再阻拦的芙蓉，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难道卡利安提前跟他通过气了？不过他可没打算就这么放过对方。擦肩而过的时候，欧菲利亚压低声音警告：我早就警告过你，认清你自己的身份。看着芙蓉那副吃瘪的样子，欧菲利亚心里别提多痛快了。舞池中央，欧菲利亚和卡利安相对而立，卡利安的眼神冷得像要杀人，欧菲利亚却一点都不怕，反而轻笑出声：殿下，您就算这么瞪着我，也无济于事啊。他微微扬起下巴，继续说道：我知道您现在很生气，但既然答应了，就要遵守约定。卡利安无奈地叹了口气，终究还是妥协了。他主动伸出手，握住了欧菲利亚，两人在华丽的灯光下，正式跳起了这第一支舞。卡利安一边跳舞一边质问：你那天为什么要针对芙蓉？欧菲利亚道：也坦然，直接把芙蓉的真面目给揭了，因为他冲我大喊，说我挡了未来太子妃的路。听到这话，卡利安明显有些动摇，嘴里念叨着芙蓉的名字，可他还是嘴硬地强调自己爱的是芙蓉。欧菲利亚听完直接笑了：你这语气听着可像是在自欺欺人啊。卡利安立刻否认，说根本不是那回事。欧菲利亚可没打算放过他，在旋转的舞步中，他凑近卡利安耳边，轻声抛出了最致命的问题：你是不是也开始怀疑芙蓉根本没有你想象的那么善良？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您可就大错特错了。他一边随着舞步旋转，一边慢条斯理地说道：芙蓉确实是个善良的姑娘，甚至可以说善良的有些不适合您了。卡利安眉头一皱，沉声追问：你这话是什么意思？欧菲利亚凑近他，语气里满是挑衅：她太善良也太软弱了，根本帮不上您什么忙。您现在需要的其实是一个坏女人。卡利安听完冷笑了一声：你说的这个坏女人指的是你自己吗？欧菲利亚忍不住笑出了声，语气里带着一丝得意：哎呀，在这整个帝国里，难道还能找到比我更坏的女人吗？看着眼前这个自信又张扬的女人，卡利安一时间竟然有些慌了神。果然不出所料，卡利安对芙蓉的感情已经开始动摇了。欧菲利亚微微一笑，轻声说道：善良的女人或许能给你安慰，但绝对给不了你政治上的稳定。他凑到卡利安耳边，接着说道：所以我希望殿下能做出最明智的选择。周围的人开始小声议论，他们刚才是在接吻吗？欧菲利亚刚想离开舞池，心里还美滋滋的琢磨，刚才自己表现得太帅了，不仅成功打击了芙蓉，还让卡利安产生了自我怀疑。接下来只要找个地方消磨时间就行了。可还没等他走开，手腕就被人一把死死抓住。希尔维斯特冷着脸叫住他：欧菲利亚，跟我来。还没等欧菲利亚反应过来，就被他一路拉到了无人的露台上。希尔维斯特背对着他，重重地叹了口气。欧菲利亚有些摸不着头脑，主动开口问他：怎么了？希尔维斯特脸色阴沉的厉害，没好气的反问：你现在居然还有脸问我怎么了？欧菲利亚这才反应过来，当着自己老公的面去勾引别的男人，确实是有点玩过头。他赶紧开口解释：我刚才可没真亲皇太子，那只是借位假装的。希尔维斯特直接愣住了。什么？欧菲利亚继续说道：我就是想气气芙蓉，顺便让大家觉得我和皇太子关系匪浅。听到这个解释，希尔维斯特整个人都傻眼了。欧菲利亚笑着凑过去，半开玩笑地问他：所以啊，希尔维斯特，为了让我收手，你能给我开出什么条件？希尔维斯特沉默着没有说话。就在这时，他突然往前迈了一步，这下轮到欧菲利亚有些摸不着头脑了。希尔维斯特突然大吼了一声，把旁边的欧菲利亚吓了一跳。欧菲利亚一脸懵地问他：怎么了？出什么事了？希尔维斯特咬牙切齿地喊道：你真是疯了，我敢肯定你绝对是疯了。欧菲利亚有些无语地反驳：不好意思，现在看起来发疯的人明明是你吧？你到底在闹哪样？希尔维斯特转过身，冷冷地反问：你真的不知道为什么吗？他突然一步步逼近，这让欧菲利亚一下子想起了之前问过他的那个问题：你该不会是喜欢上我了吧？难道说这件事情是真的？希尔维斯特脑子里全是刚才在舞池里欧菲利亚和卡利安亲密的画面，这让他怎么都冷静不下来。他突然伸手一把死死扣住欧菲利亚的肩膀。希尔维斯特大声吼道：我怎么可能不生气？因为该死的，我真的喜欢上你了。欧菲利亚整个人都傻了，完全不知道该怎么回。希尔维斯特有些疑惑地问：怎么了？欧菲利亚缓过神来，忍不住大声质问：等等，哪有人因为控制不住脾气就跑来告白的呀？希尔维斯特理直气壮地回答：我就是这样。他接着说道：虽然是因为生气才说出来的，但表白之后我感觉好多了。希尔维斯特看着他继续说道：而且我也意识到我比想象中还要喜欢你，所以现在就让我留在你身边吧。欧菲利亚整个人都傻了，他怎么也没想到自己随口的一句猜测居然会是真的。希尔维斯特上前一步，轻声追问：所以你的回答呢？你难道不喜欢我吗？欧菲利亚沉默了许久，终于缓缓开口：我不喜欢你。听到欧菲利亚拒绝的这么干脆，希尔维斯特倒是一点没气馁，他若有所思的应了一声，接着说道：既然这样，那我只能用点别的手段让你喜欢上我了。欧菲利亚直接听懵了，还没等他反应过来，希尔维斯特直接霸道的宣布：我会让你连离婚的念头都生不出来，所以你就好好期待吧。热闹的舞会大厅，人们还在欢快地跳着舞。卡利安独自站在大厅里，脑子里全是欧菲利亚刚才说的话，那个女人挑衅的笑脸，还有那句你需要一个坏女人，像是有魔力一样，怎么都挥之不去。
这下卡利安是彻底乱了分寸，他甚至觉得自己快要疯了。那个女人的身影已经开始动摇他的内心。就在这时，芙蓉的声音突然从身后传来，这才把他的思绪拉回现实。卡利安有些抱歉的解释，自己刚才走神了，竟然忘了邀请他跳舞。芙蓉虽然有些失落，但还是温柔的表示没关系。紧接着，芙蓉有些担忧的问：“殿下，您没事吧？是不是那个女人对您说了什么难听的话？”卡利安站在原地，脑子里乱成了一团麻。刚才欧菲利亚说的那些话，像针一样扎在他心里，让他觉得浑身不舒服，甚至想立刻把这些记忆抹掉。芙蓉有些担心的看着他，轻声唤道：“殿下。”卡利安这才回过神来，勉强挤出一个微笑，安慰他别担心。接着，他主动向芙蓉发出邀请：“芙蓉，我们跳舞吧。”芙蓉有些受宠若惊，笑着答应了。两人在舞池里翩翩起舞，芙蓉靠在卡利安怀里，脸上满是幸福的笑容。可卡利安却根本无法专心。欧菲利亚刚才的警告再次在他耳边回响：善良的女人给不了你政治上的稳定。几天后，公爵府的露台上阳光明媚，李维特笑着打招呼：“夫人，谢谢您邀请我，您最近过得怎么样？”欧菲利亚笑着问他：“李维特最近过得怎么样？学习还顺利吗？”李维特开心地回答：“特别有趣，等学校建好了，我是不是就能去上学了？副官告诉我，学校的选址已经买好了，现在都开始动工了。”欧菲利亚端起茶杯笑了笑：“那太好了，不过你没再跟着尼尔瞎胡闹了吧？”李维特笑着解释，自己最近确实没怎么和尼尔见面，毕竟对方每天都忙得不可开交。听到这话，欧菲利亚顿时有些来气，尼尔这家伙有时间写那些乱七八糟的文章，居然没空多照顾一下李维特。欧菲利亚摸了摸李维特的头，温柔地安慰他，回头一定要好好说说尼尔，虽然最近没怎么顾得上他，但看到他过得不错就放心了。李维特倒很懂事，笑着让夫人不用担心自己，看着李维特一天天健康成长，欧菲利亚心里也踏实了不少。接着，欧菲利亚翻开手里的文件，提到了另一个好消息，在贾斯敏占有股份的矿山里，竟然开采出了高品质的钻石。这下好了，他以后再也不用因为生计去向任何人低头妥协。回想起最开始的时候，自己为了能在这个世界活下去，确实做了不少疯狂的决定。不过现在看着身边的人都过得越来越好，这种感觉其实还挺不赖的。除了矿山的事，还有一件更让欧菲利亚头疼的事，那就是希尔维斯特。自从那天晚上表白之后，这家伙就直接玩起了失踪。毕竟那是欧菲利亚第一次收到如此真挚的告白，当时整个人都慌了。其实他现在脑子里也乱得很，本来计划的好好的，等离了婚就一个人自由生活，谁能想到半路会杀出个希尔维斯特，把他的计划全给打乱了。就在他心烦意乱的时候，女仆艾琳抱着一个精致的礼盒走了过来。艾琳有些局促的开口：“夫人，有您的礼物送到了。”欧菲利亚有些纳闷，谁会突然给她送礼物？艾琳的表情却显得有些为难，她有些紧张的回答：“这礼物好像是芙蓉伯爵小姐送来的。”听到这个名字，欧菲利亚一下子愣住了。芙蓉送给她的，这太阳真是打西边出来了。打开精致的礼盒，里面居然是一套茶具。艾琳在一旁解释，这是芙蓉送来赔罪的礼物。一旁的李维特直接听傻了，忍不住开口询问：“夫人，您和芙蓉的关系不是一直很差吗？”欧菲利亚也觉得纳闷，上次在舞会上见面，芙蓉可没有半点要道歉的意思。看着这套茶具，欧菲利亚总觉得哪里不对劲，她没有多犹豫，直接吩咐艾琳把东西收起来。李维特有些好奇：“您不打算接受吗？”欧菲利亚淡淡的回答：“防人之心不可无，如果他是真心想道歉，迟早还会再找上门来。”对于芙蓉送来的礼物，欧菲利亚心里很清楚，他们之间的恩怨可不是送个礼就能一笔勾销的。既然对方想玩心机，那他也只能奉陪到底。不过眼下让他头疼的事情实在太多，不管是芙蓉的虚情假意，还是希尔维斯特那突如其来的告白，都让他理不清头绪。但最让欧菲利亚担心的其实是拉哥。之前的皇家舞会本是拉哥展示势力的绝佳机会，可他偏偏没有露面，这反常的举动背后肯定藏着更大的阴谋。和李维特的茶会结束之后，欧菲利亚叮嘱他好好跟上学习进度，李维特乖巧的答应了。临走前，李维特突然有些期待的问：“等学校建好了，我是不是就能交到很多朋友了？”看着他天真烂漫的模样，欧菲利亚忍不住在心里感叹，就算以后再怎么聪明，现在也终究只是个渴望交朋友的孩子。他温柔的笑着鼓励他：“那是当然的，李维特这么聪明，到时候一定会交到很多朋友。”送走李维特之后，欧菲利亚独自在房间里琢磨，既然这孩子这么想交朋友，不如带他去参加聚会，拓宽交际圈。他突然想起来，之前卡德尔伯爵夫人送来了宴会邀请函，只是自己最近太忙，一直没顾得上看。欧菲利亚在桌上翻找了一阵，总算把那封信给翻了出来。可当他拆开信封看清内容时，整个人却愣在了原地。信上赫然写着：“二皇子殿下也将出席这次宴会。”拉哥连皇家舞会都没去，却偏偏要去一个伯爵的宴会，这怎么看都不对劲。欧菲利亚正琢磨得入神，一转头，希尔维斯特突然凑到了跟前，直接把他吓得叫出了声。欧菲利亚忍不住抱怨：“你怎么走路一点声音都没有？突然出现，想吓死谁啊？”希尔维斯特一脸无奈，说自己早就叫了他好几声，是他自己想事情太入神没听到。接着他直接递过去一个精致的盒子，让他把这个收下。欧菲利亚看着手里的盒子，有些摸不着头脑，这家伙都消失好几天了，怎么一出现就送东西？希尔维斯特催促他赶紧打开，盒子里面躺着一枚精致的胸针。欧菲利亚有些纳闷，怎么突然送他礼物？希尔维斯特直接坦白，送礼物其实只是个借口，他只是因为太想他了，所以才急着赶回来见他。
欧菲利亚彻底慌了神，她怎么也想不到这家伙居然能把情话说得这么理所当然。希尔维斯特凑得极近，笑着调侃：“刚才是不是心动了？”欧菲利亚赶紧否认：“怎么可能？”希尔维斯特却直言：“他现在看起来慌得很。”欧菲利亚有些失神，她怎么也想不到，仅仅是一次告白，竟然能让一个人发生这么大的变化。虽然这家伙还是一如既往的傲慢，但现在却能从他身上感受到一丝温度，这可不是什么好兆头，必须得和他保持距离才。他下意识地往旁边挪了挪，可希尔维斯特却立刻又贴了上来。欧菲利亚有些无奈：“你干嘛一直跟着我？”希尔维斯特回答得理直气壮：“都说了，是因为想你才回来的，当然要离你近一点。”欧菲利亚有些无奈地问：“你打算一直这样下去吗？”希尔维斯特回答的理所当然：“没错，我不是早就说过了吗？我会让你彻底忘掉离婚这回事。”这霸道的宣言让欧菲利亚有些不知所措，他有些赌气地追问：“那你这几天为什么一直躲着不出现？”希尔维斯特沉默了片刻，接着有些不好意思地坦白：“因为我当时太害羞了。”欧菲利亚听得一愣一愣的。希尔维斯特接着解释：“其实表白之后，他就想把这东西送出手了，只是当时实在不知道下一步该怎么办，所以这几天他没露面，全是在闭关做准备。”欧菲利亚接过他递来的本子：“这是什么？”希尔维斯特倒是一脸坦然，笑着回答：“这是勾引你的计划书。”欧菲利亚低头一看，上面赫然写着几个大字：“动摇欧菲利亚计划。”这家伙居然把追求人写成了作战计划，真是把他整不会了。这计划书里的内容简直让人哭笑不得。第一条是利用财力诱惑，第二条居然是靠美色勾引，甚至连敷面膜做保养都写进去了。看着这密密麻麻的计划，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无语了。偏偏希尔维斯特还在旁边一脸期待地盯着他，这谁受得住啊？欧菲利亚硬着头皮继续往下翻，后面居然还写着要邀请他跳第一支舞。看来上次舞会的事情确实让这家伙记仇了。欧菲利亚忍不住问：“你把什么都计划好了？那要是被我拒绝了怎么办？”希尔维斯特却自信地笑了笑：“你一定会接受的。”欧菲利亚撇了撇嘴：“我可没那么容易被收买。”希尔维斯特倒是不慌不忙，直接抛出诱饵：“我会给你钱。”一听到有钱拿，欧菲利亚态度立马变了，有些期待地问：“那你打算什么时候给？”希尔维斯特看着他，顺势提出了条件：“如果我给你钱，你愿意继续维持我们的婚姻吗？”这突如其来的金钱攻势，着实让欧菲利亚心动了一下。毕竟谁会跟钱过不去呢？不过他很快冷静下来，提醒自己不能被眼前的利益冲昏头脑。要是现在妥协，之前的努力可就全白费了。欧菲利亚深吸了一口气，还是拒绝了。没关系，我还是想靠自己过上舒服的日子，而且我也不想卷入政治斗争中。听到这个回答，希尔维斯特突然说：“看来我必须尽快稳定政局了。”这话一出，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愣住了。他有些不敢置信地问：“你这是什么意思？难道说你终于决定要站在我这边了吗？”希尔维斯特没有正面回答，反问道：“你觉得呢？”接着他抛出了重磅炸弹：“只要我扶持二皇子拉个登基，一切就都稳定了。”听到这个回答，欧菲利亚整个人都傻眼了，这跟他预想的完全不一样。他有些急切地追问：“你支持二皇子的真正原因到底是什么？”希尔维斯特却只是淡淡的回答：“我之前就说过了，他拥有我永远无法得到的东西。”欧菲利亚有些不甘心：“你还是不打算告诉我那是什么吗？”希尔维斯特还一脸期待地问：“你会接受吗？”欧菲利亚想都没想，直接拒绝了。希尔维斯特倒是一点没生气，反而笑着调侃：“你这拒绝的样子看起来还挺可爱的。”这下把欧菲利亚整得更无语了。虽然嘴上嫌弃，但两人现在的气氛明显比之前缓和了太多。冷静下来后，欧菲利亚开始琢磨起正事。在原著的剧情里，希尔维斯特之所以支持二皇子，是因为对方承诺给公国独立权。可现在这件事情明明已经和皇帝谈妥了，那希尔维斯特为什么还要帮他？这背后肯定还有别的秘密。拉哥作为这个故事里的反派，绝对不是个省油的灯。欧菲利亚突然想起，原主日记里提到过一个细节，有一个从女巫那里得到的神秘魔法阵。如果日记里写的那个人真的是拉哥，那事情可就大条了。如果不弄清楚希尔维斯特和二皇子的交易，他根本没办法安心。欧菲利亚顺势提起正事：“明天卡德尔伯爵家有场舞会，听说二皇子也会去。”希尔维斯特倒是一点不意外，淡淡的回答：“我知道，我也要去。那我们的第一支舞是不是该一起跳？”为了赶紧应付过去，欧菲利亚只能无奈的答应：“行行行，跳100次都随你。”希尔维斯特顿时笑了起来：“那我们可说好了。”还没等欧菲利亚松口气，希尔维斯特突然话锋一转：“既然说好了，那现在就去睡觉吧。”欧菲利亚一下子懵了，还没来得及拒绝，希尔维斯特根本不给他反抗的机会，直接把人抱起，大步朝床边走去。这下可把欧菲利亚吓得够呛，还没反应过来，整个人就已经被放倒在床上。希尔维斯特顺势躺下，把人紧紧搂在怀里，他凑在耳边低语：“抱着你感觉真好。”接着又温柔地补了一句：“晚安，做个好梦。”这突如其来的亲密让欧菲利亚有些不知所措，只能任由他抱着。一夜过去，第二天一早，马车已经在外面等候。希尔维斯特换上了正装，准备出发去参加舞会。坐在马车里，欧菲利亚回想起早上的事。虽然希尔维斯特之前说过让他好好期待，但他怎么也没想到，这家伙大清早的居然亲自把早餐送到了房间。不仅如此，吃饭的时候他还一直坐在旁边盯着看。欧菲利亚被盯得浑身不自在，忍不住抱怨：“你一直这么看着我，我都要消化不良了。”可希尔维斯特根本不为所动，反而理直气壮地回答：“我只是想一直看着你。”他甚至还猝不及防地凑过来，在额头上轻轻吻了一下。回想起这些画面，欧菲利亚
忍不住捂住脸，这家伙最近怎么总是动不动就亲过来？他努力让自己冷静下来，在心里默念：我的心只为金钱跳动，绝对不能被他动摇。就在这时，对面的希尔维斯特突然开口问：你没事吧？为了掩饰自己的慌乱，欧菲利亚赶紧找了个借口，说这路太颠簸了。结果希尔维斯特一听，直接语出惊人，说要把这条路拆了重新铺。这霸道总裁的发言把欧菲利亚整不会了，修路哪有这么简单啊？可希尔维斯特是认真的，甚至还琢磨着要不要直接铺上红地毯。就在这时，欧菲利亚突然转过头，问了一个莫名其妙的问题：你打算喜欢我多久？希尔维斯特的眼神一下子变了，冷冷地问：你觉得我这辈子有喜欢过任何人吗？欧菲利亚拼命摇头，表示绝对没有这回事。希尔维斯特倒也大方承认，说自己确实没喜欢过别人。但他接着反问：像我这样的人居然向你表白，你觉得这代表了什么？欧菲利亚有些无语，直接回答不知道。结果希尔维斯特突然站起身，一步步逼近，一把抓住了他的手，冷冷地吐出2个字：永远。他凑到跟前，语气无比认真，意思是我这辈子都会一直喜欢你。看着愣在原地的欧菲利亚，希尔维斯特警告他，以后别再问这种无聊的问题。这霸道的宣言让欧菲利亚在心里直犯嘀咕，明明应该觉得害怕才对，可为什么自己的心跳却完全不受控制的加速了？马车终于抵达了目的地，可这天工时再不作美，天空中雷声滚滚，眼看着一场暴雨就要落下。希尔维斯特看着阴沉的天空，随口说了句要下雨了。欧菲利亚心不在焉的应着，心思却早就飘到了别处。看着这电闪雷鸣的天气，他心里突然有些发毛，这场景简直和他刚穿书过来的那天一模一样，总觉得今天这舞会上要出什么大事。不过既然已经到了，也只能硬着头皮往里走。刚一进门，卡德尔伯爵夫人就热情地迎了上来。欧菲利亚客气地道谢，感谢对方的邀请。卡德尔伯爵夫人笑着解释，自家先生先上楼处理点事情，一会儿就下来打招呼。寒暄完，卡德尔伯爵夫人突然凑过来，小声问了一句：公爵夫人，你有没有觉得大家看你的眼神变了？被这一提醒，欧菲利亚下意识看了看四周，以前这些人看他，要么是躲得远远的，要么就是一脸嫌弃，可今天大家的眼神里居然多了不少善意。卡德尔伯爵夫人笑着打趣，何止是善意啊，上次舞会你和皇太子跳舞，大家可都看着呢，而且你最近还做了那么多好事。欧菲利亚想了想，好像确实是这么回事。伯爵夫人笑着炫耀，说自己刚才一直在跟别人夸赞欧菲利亚今天买下的那些家具，大家听完眼睛都瞪大了。欧菲利亚这才恍然大悟，难怪刚才那些人看他的眼神全都充满了羡慕和敬佩。他客气的回应，这全多亏了伯爵夫人帮忙。伯爵夫人连忙摆手，笑着说自己其实什么都没做。就在这时，舞会大厅里响起了音乐声，希尔维斯特转过头提醒，跳舞的时间到了。欧菲利亚顺从的答应下来，既然之前都说好了，那就一起跳这第一支舞吧。伴随着悠扬的音乐，希尔维斯特和欧菲利亚在舞池中央翩翩起舞。欧菲利亚有些无奈的调侃，看来你的愿望实现了，确实拿到了这第一支舞。希尔维斯特却微微一笑，这可还没完呢，我们说好要跳100次的，现在还差99次。接着他压低了声音，语气里带着一丝不容置疑，在跳完这100次之前，我们可不能离婚。这话听得欧菲利亚心里一惊，这男人说起情话来，怎么听着这么让人后怕？他一边应付着舞步，一边有些心不在焉的环顾四周。二皇子拉哥似乎还没到场。希尔维斯特敏锐地察觉到了他的分心，有些不悦地问，你最近怎么总是在打听二皇子的事？你找他到底有什么事情要谈？欧菲利亚有些无奈，这人怎么管得这么宽？希尔维斯特理直气壮地回答，要是理由不合理，他甚至会直接跟过去旁听。欧菲利亚忍不住吐槽，你又不是小孩子了。希尔维斯特却一脸认真，说自己其实很容易吃醋。欧菲利亚只能连声妥协。就在两人说话的时候，二皇子拉哥出现了。欧菲利亚不由分说地表示，有紧急情况需要处理。希尔维斯特在后面气得大喊，跳舞跳到一半怎么能走？这回可不算数。欧菲利亚一脸无奈，心里忍不住吐槽，这男人真是太幼稚了。寂静的后花园，拉哥在花园里停下脚步，看样子是在等什么人。就在这时，黑暗中走出来一个人，欧菲利亚定睛一看，这下彻底懵了，来的人居然是卡德尔伯爵。拉哥主动打了个招呼，称呼对方为伯爵。躲在暗处的欧菲利亚心里暗自琢磨，既然这里是卡德尔伯爵的领地，那对方出现在这儿倒也合情合理，估计只是在招待客人。可还没等他松口气，拉哥接下来的话却让他整个人都警惕了起来。拉哥直接切入正题，询问对方有没有找到魔法阵。伯爵有些无奈的回答，实在抱歉，目前还没有任何线索。他接着解释，他们已经派人搜遍了整个大陆，但依然一无所获。欧菲利亚的脑子飞快地转着，那魔法阵可是魔族留下来的古老遗物，在原著里想要得到它简直比登天还难，而且现在魔法师几乎都绝迹了，想要使用魔法就必须借助魔法阵的力量，难怪他们会这么焦急寻找。拉哥是不是想用那个魔法阵去杀掉卡利安？拉哥气得咬牙切齿，低声咒骂了一句。他质问伯爵，知不知道自己在他身上砸了多少钱？伯爵只能低着头连声道歉，说对不起。可这句道歉反而彻底点燃了拉哥的怒火。拉哥一把揪住伯爵的衣领，愤怒地质问，一句对不起就够了吗？躲在后面的欧菲利亚被这突如其来的动静吓了一跳，伯爵被揪得喘不过气，只能颤抖着保证自己一定会继续寻找。拉哥冷冷地松开手，直接下了最后通牒，只给你1个月的时间，否则你的妻子就没命了。伯爵吓得连声答应，求他
手下留情。躲在暗处的欧菲利亚听得直皱眉，这家伙居然拿别人的妻子当人质，简直太卑鄙了。等伯爵走后，拉哥烦躁的低声咒骂，早知道会变成这样，当初就不该把魔法阵交给欧菲利亚。听到这句话，欧菲利亚整个人都傻了。拉哥还在那咬牙切齿，要是魔法阵还在手里，现在早就派上用场了。这突如其来的真相让欧菲利亚彻底陷入了混乱。原来日记里写的那个人真的就是拉哥，这下麻烦大了。本以为只要离他远点就能避开，可现在看来，这具身体的命运从一开始就根本逃不掉。此地不宜久留，欧菲利亚正准备悄悄溜走，结果偏偏在这时候，脚下传出了一点动静。这细微的声音直接惊动了拉哥，拉哥猛地转过身，正好和还没来得及逃跑的欧菲利亚撞了个正着。拉哥有些不敢置信地问欧菲利亚，这下欧菲利亚彻底暴露了。天空中雷声大作，仿佛预示着暴风雨即将来临。拉哥一步步逼近，直接叫出了他的名字，欧菲利亚。拉哥冷笑着质问，像老鼠一样躲在后面，你到底想干什么？欧菲利亚有些慌乱地反问，老鼠殿下，您这是什么意思？他试图掩饰过去，解释说自己只是刚好路过。拉哥根本不信，指着刚刚伯爵离开的方向，你刚才明明在偷听我们说话。欧菲利亚转头一看，这下真是百口莫辩。拉哥冷冷地警告他，别撒谎，既然你都听到了，那就别再装傻了。既然拿了魔法阵，就要付出代价。欧菲利亚被逼得退无可退，只能咬着牙狡辩，说自己根本不记得了。拉哥冷笑一声，显然不信这套说辞。欧菲利亚急忙解释，这肯定是魔法阵的副作用，自己也是刚刚才知道，原来以前从殿下那里拿过东西。拉哥盯着他看了一会儿，没有说话。欧菲利亚心里直打鼓，不知道这招装傻能不能糊弄过去。拉哥突然烦躁地低骂了一声，看来是拿他没办法。不过他很快又冷静下来，盯着欧菲利亚追问，既然不记得了，那魔法阵至少让你变强了吧？欧菲利亚赶紧否认，说自己和以前一样，魔法阵应该是失败了。拉哥眉头一皱，这根本不可能，如果失败了，你为什么还活着？这下彻底戳中了欧菲利亚的死穴，因为真正的欧菲利亚确实已经死了，现在的他只是个穿越者，要是被发现就全完了，他必须把这个谎撒到底。欧菲利亚只能强装镇定的抱怨，我都活得好好的，殿下就别说这种吓人的话了。拉哥一边打量着他，一边若有所思的念叨，仔细想想，最近关于你改编的传闻确实挺奇怪的，你该不会是把灵魂给卖了吧？欧菲利亚心里猛地一沉，这男人直觉也太准了。为了不露出破绽，他只能咬着牙硬撑，大声回答说，虽然我不记得以前的事了，但既然拿了你的东西，我一定会还给你的。拉哥盯着他看了一会儿，脸上露出一抹意味深长的冷笑，那可真是太好了。就在这时，天空中划过一道刺耳的闪电，拉哥猛地伸出手，一把死死拽住了他的头发。他冷冷地开口，既然要还，那我只有一个要求，去杀掉皇太子，要是办不成，我就亲自动手要了你的命。这下事情彻底大条了。欧菲利亚一个人走在空荡荡的走廊上，脑子里乱成了一团。如果不动手，自己绝对活不过1个月，可要是真去刺杀皇太子，那也是死路一条。他看着自己的双手，陷入了绝望，这根本就是个死局，他到底该怎么办？就在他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时，身后突然传来一个熟悉的声音，希尔维斯特叫了他的名。欧菲利亚回过头，看着走上前来的丈夫，希尔维斯特有些担心地问，你脸色怎么这么差？到底发生什么事了？欧菲利亚突然想起一件事，希尔维斯特不仅支持拉哥，而且和卡德尔伯爵关系也很近。他深吸一口气，直接开口质问，你其实早就知道了对吧？希尔维斯特有些疑惑，知道什么？欧菲利亚盯着他，一字一句地问，卡德尔伯爵和二皇子之间的交易，你是不是早就知情？希尔维斯特这才反应过来，原来他说的是魔法阵的事。欧菲利亚气不打一处来，质问他到底想用魔法阵干什么。希尔维斯特却不肯透露，只说是秘密。欧菲利亚这下急了，直接戳穿他是不是想加害皇太子。希尔维斯特赶紧让他小声点，毕竟这大庭广众的，要是被别人听去就麻烦了。可欧菲利亚根本顾不上这些，情绪越来越激动。希尔维斯特看了看四周指指点点的人，知道这里不是说话的地方，只能先带他离开舞会大厅。等到了没人的地方，希尔维斯特终于忍不住问他，今天到底是怎么了？是不是出了什么事？欧菲利亚叹了口气，现在这局面，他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希尔维斯特拉住他的手，有些担心地问，是不是二皇子那边出事了？看着眼前的男人，欧菲利亚其实很想把一切都说出来，毕竟他肯定会帮自己。可一想到之前刚拒绝过他的告白，现在又去求助，真的合适吗？但看着他那担忧的眼神，欧菲利亚还是动摇了。他直接开口求助，问他愿不愿意帮自己。希尔维斯特这下真是哭笑不得，他忍不住调侃自己的妻子还真是残忍，明明前脚刚拒绝了他的表白，后脚遇到麻烦了，却又主动找上门来。见对方半天没表态，欧菲利亚心里有些没底，小声问他是不是不想帮。希尔维斯特怎么可能拒绝？他温柔地看着他，说自己当然愿意，只要是欧菲利亚开口，不管是什么要求，他都绝对会办到。希尔维斯特一口回绝，这是没得商量。欧菲利亚顿时急了，质问他刚才明明答应的好好的，怎么现在突然反悔？希尔维斯特态度坚决，就算之前答应过这件事，也必须拒绝。背叛二皇子简直是疯了。欧菲利亚叹了口气，让他先听自己解释。他终于坦白，其实自己以前和二皇子做过交易。希尔维斯特整个人都懵了，完全没料到还有这出。他追问到底是什么交易？欧菲利亚有些心虚，承认自己从二皇子那里
拿了魔女的魔法阵。希尔维斯特一听，气得直接喊了她的名字：欧菲利亚！欧菲利亚赶紧解释，说自己当时只是想变强。希尔维斯特这下理清了线索，质问他：这就是你黑魔法突然变强的原因吗？欧菲利亚点了点头，说这件事必须保密，因为他骗了二皇子说魔法阵失败了。希尔维斯特听得头大，这简直是要疯了。欧菲利亚接着坦白，二皇子因为魔法阵的事要求他付出代价。希尔维斯特追问代价是什么，欧菲利亚直接摊牌，二皇子让我去刺杀皇太子。听到这个要求，希尔维斯特直接沉默了。欧菲利亚越说越委屈，说自己根本办不到，他只想安稳过日子，怎么就卷进这种要命的阴谋里了？希尔维斯特看着他这副样子，忍不住拆台，说之前冲去要跟女伯爵拼命的人到底是谁啊？欧菲利亚有些尴尬，反驳说那都是过去的事了。接着他又凑了过去，叫了声亲爱的，求他帮帮自己。希尔维斯特看着他，没有立刻回答，两人就这么对视着，气氛有些微妙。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说自己有必须要从二皇子那里拿到的东西，所以现在还不能背叛他。欧菲利亚听完，心里顿时凉了半截，果然没那么简单。不过希尔维斯特接着说，所以他想了个折中的办法，不需要欧菲利亚亲自出面。欧菲利亚有些好奇，什么办法？希尔维斯特冷笑一声，只要去警告一下二皇子，让他感到害怕，自然就不敢再来威胁了。欧菲利亚听得一愣一愣的，这男人居然想去威胁皇子。希尔维斯特看着他吃惊的样子，忍不住笑了起来，说他明明怕二皇子怕得要死，却已经开始想着怎么把对方拉下马了。不过这才是他的妻子。接着他凑了过去，说自己就是喜欢他这副样子。欧菲利亚忍不住在心里吐槽，都什么时候了，这男人居然还有心思说情话。等回到房间安顿下来，之前被拉哥粗暴对待的伤到现在还没缓过来。不过现在不是喊疼的时候，拉哥干的坏事多的是，只要能搜集到足够的证据，就能彻底解决这个麻烦。但最棘手的还是希尔维斯特，这男人心思太深，到底要怎么做才能让他死心塌地站在自己这边？突然他脑子里灵光一闪，既然希尔维斯特是因为有东西在拉哥手里才不得不帮他做事，那要是自己能帮他把东西弄到手呢？只要没了这层束缚，希尔维斯特肯定会立刻抽身，到时候拉哥没了最大的套，自然就彻底玩完了。想到这，欧菲利亚心里顿时美滋滋的，直接往床上一躺，决定明天一早就开始计划怎么把那件东西给弄过来。而此时在另一边，希尔维斯特正独自坐在书房里，他要找的正是那个能通往魔界的魔法阵，要不是为了这玩意儿，他才懒得搭理拉哥那个蠢货。希尔维斯特心里很清楚，就像欧菲利亚说的那样，他随时可以背叛二皇子，理智告诉他是时候该放手了。可他心里始终有个解不开的结，那就是他的母亲，他只想再见母亲一面，亲口问问他到底有没有爱过自己。就在他陷入回忆的时候，尼尔突然推门走了进来，打断了他的思绪。尼尔低声汇报说，二皇子刚刚传来了消息。希尔维斯特冷冷地问，对方说了什么？尼尔有些犹豫地回答，二皇子让我们暗中盯紧公爵夫人。希尔维斯特听完汇报，直接让尼尔给二皇子回个消息，就说他知道了，但语气一定要含糊其辞，不能给对方留下任何把柄。尼尔领命退下后，希尔维斯特一个人陷入了沉思。他心里很清楚，用不了多久，自己就必须在欧菲利亚和母亲之间做出一个艰难的抉择了。一夜过去，转眼到了第二天清晨，阳光洒进空旷的餐厅里，希尔维斯特正戴着眼镜看报纸，突然听到有人叫他，一抬头，居然是欧菲利亚走了进来。希尔维斯特有些意外，欧菲利亚今天怎么起得这么早？欧菲利亚主动提起关于昨天说好的帮忙，没想到希尔维斯特直接拒绝了。欧菲利亚有些生气地质问，你嘴上说着喜欢我，态度却还是这样，既然喜欢我，怎么能这样对我？希尔维斯特冷冷地开口，你似乎是想利用我对你的感情来把我当成武器。这下欧菲利亚彻底慌了，他意识到自己说错了话，换作是谁被这样利用感情都会生气的。他赶紧小声道歉，亲爱的，对不起。没想到希尔维斯特却突然改口，说你可以利用他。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愣住了，完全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希尔维斯特却是一脸平静，说自己愿意接受这一切，只要他需要，随时可以把他当成武器来使用。他甚至还自嘲地笑了笑，说这大概就是喜欢一个人所需要付出的代价吧。看着眼前这个毫无保留的男人，欧菲利亚心里一阵小鹿乱撞，要是再这样被他无条件的宠下去，自己迟早要被惯坏的。希尔维斯特收起玩笑的表情，问他到底需要自己帮什么忙。欧菲利亚这才回过神来，赶紧说出了自己的计划。他已经找到了对付二皇子的办法，而这个计划的第一步就是去面见皇帝陛下。希尔维斯特顿时愣在原地，有些不敢置信地看着他。欧菲利亚解释自己的计划，他要带上二皇子拉哥的罪证，以此转移所有人的注意力。他轻轻拉住希尔维斯特的手，请求他瞒着二皇子送信，这样希尔维斯特就不用出面。希尔维斯特听完有些哭笑不得，这就是你苦思冥想的计划吗？欧菲利亚却非常笃定，他还要带上皇帝最喜欢的鸟食，这让希尔维斯特一时间无言以对。希尔维斯特看着他无奈的叹气，你嘴上说着求我帮忙，其实根本没指望我答应吧。接着他深情地看着他，爱你的人除了帮你，根本别无选择。这突如其来的情话让欧菲利亚瞬间有些招架不住，直到回到房间才松了一口气。既然希尔维斯特答应帮忙写信，他现在只需要做好准备就行。可就在这时，桌上一叠厚厚的文件引起了他的注意。欧菲利亚随手翻开那叠文件，上面密密麻麻记录的全是二皇子拉哥的致命罪证，内容详细到足够送拉哥去坐牢。
当他看到文件上的特殊标记，瞬间明白了一切。这分明是希尔维斯特的情报网。那个男人嘴上说着不帮，背地里却早就替他准备好了一切。有了这份底牌，他决定去佣兵工会搜集更多证据，顺便弄到皇帝喜欢的特殊鸟食，这样就绝对不会连累到希尔维斯特。欧菲利亚独自走在繁华的街上，这次出门有西奥陪在身边。西奥有些担忧地开口询问：“夫人，只有我陪着您，真的没问题吗？”欧菲利亚笑着安慰他：“正好借这个机会让你积累实战经验，真遇到麻烦，我自己也能应付。”不过走着走着，欧菲利亚突然心中一动，在原本的小说剧情里，西奥会遇到芙蓉，从此走向悲情男二的命运。如今剧情已经改变，接下来又会发生什么？欧菲利亚突然转过头看着他：“西奥，你老实告诉我，你现在有喜欢的女孩子吗？”这突如其来的问题让西奥的脸瞬间红到了脖子根，他慌张的大声否认：“绝对没有。”欧菲利亚顿时松了一口气，只要西奥还没遇到芙蓉，一切就还有挽回的余地。面对西奥疑惑的追问，欧菲利亚若有所思的微笑：“因为你以后会成为我的专属骑士，我当然要提前关心一下。”西奥虽然有些不解，但还是立刻坚定地表明忠心。这时，旁边店里传来粗鲁的质问：“是谁在门口大呼小叫？”一个身材魁梧的壮汉推门而出，浑身散发着不好惹的气息。西奥立刻警惕地护在夫人身前。欧菲利亚拉住他，示意不用紧张。他主动上前打招呼：“约瑟夫，是我。”约瑟夫听到声音，态度瞬间转变：“原来是幼珍啊，真是好久不见。这次来是要买平时那些东西吗？”欧菲利亚微微摇头，表示这次来是想请他帮个忙。两人随即进屋坐下商谈。听完欧菲利亚的来意，约瑟夫满脸不敢置信：“你竟然要我去收集二皇子的情报？”欧菲利亚神色平静，直接将一份文件递了过去：“只要帮我把上面的证据收集齐全就行。”约瑟夫疑惑地接过文件，只看了一眼，整个人就愣在原地。二皇子手段狠辣，是出了名的，一旦暴露，小命难保。就在他犹豫不决时，一袋沉甸甸的金币直接砸在桌上。欧菲利亚笑着开出诱人条件：500金币，这笔买卖你做不做？看到闪耀的金币，约瑟夫的态度瞬间180度大转弯，拍着胸脯保证绝对办妥。欧菲利亚在心中冷笑，接着提出第二个致命要求：“帮我把那个藤蔓怪物彻底解决掉。”约瑟夫听得一头雾水。欧菲利亚眼神冰冷的交代：“把怪物肉掺进皇帝的鸟食里，因为那位疯子皇帝最喜欢这种饲料，甚至把养的鸟都喂瞎了眼睛，这正是他动手的绝佳机会。”约瑟夫听得冷汗直流，忍不住质问他是不是疯了。欧菲利亚态度坚决不容置疑。约瑟夫叹了口气，表示无法理解，但他突然想起一件事：前不久也有个贵族小姐来找他要过怪物肉。听到约瑟夫的话，欧菲利亚整个人如遭雷击，这怎么可能？难道是芙蓉？就像原著小说里写的那样，他也找上门来了吗？欧菲利亚急忙追问：“是不是芙蓉伯爵小姐来过？”约瑟夫听了一头雾水，根本不知道芙蓉是谁。他解释说自己不知道那姑娘的名字，而且最后也没把肉卖给他。欧菲利亚有些纳闷，追问为什么不卖。约瑟夫有些无奈，说那姑娘看起来太娇弱了，万一吃出个好歹去举报她，那麻烦可就大了。听到这个回答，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在原本的剧情里，芙蓉明明顺利买到了肉，难道是因为自己的介入，连约瑟夫的决定也跟着变了？不过仔细想想，这反倒是一件好事。要是芙蓉真的买到了肉，那卡利安肯定会顺藤摸瓜，查到这个地方来，这下反倒省去了不少麻烦。欧菲利亚特意交代约瑟夫，这件事连希尔维斯特都不能告诉，必须彻底保密。约瑟夫虽然听得一头雾水，但看在钱的份上，还是满口答应了下来。事情办得出乎意料的顺利，不仅拿到了拉哥的情报，还顺手准备好了给皇帝的礼物。欧菲利亚心情大好，正打算回家好好睡一觉，可谁能想到，刚一转弯，他就直接撞上了一个人，这一下撞得可不轻。欧菲利亚疼得直叫唤，西奥急忙上前扶住他，紧张地问：“夫人，您没事吧？”欧菲利亚摆了摆手，说自己没受伤，让他不用担心。可还没等他高兴太久，那个男人擦肩而过的瞬间，直接顺走了他手里的袋子。欧菲利亚一下子愣住了，等他反应过来，那小偷已经跑出去了好远。他气得大喊：“站住！给我停下！”这光天化日之下，居然有人敢抢他的东西。那小偷得手之后，正暗自得意，以为这笔横财稳拿了，谁知道身后突然传来一声怒吼：“你这混蛋！”小偷疑惑的回头看去，这不看还好，一看整个人都懵了。只见欧菲利亚一边大喊着站住，一边拼了命地在后面狂追，这架势把小偷吓得够呛。这女人怎么追得这么凶？欧菲利亚气急败坏的大喊：“把东西还给我！”这一路狂奔，直接把路边的行人都给惊动了。有人一眼就认了出来，那不是公爵夫人吗？这话一出，旁边的人也跟着惊呼，就是那个传闻中的恶毒公爵夫人。小偷听到路人的议论，顿时吓得出了一身冷汗。要是被公爵府的人抓住，自己绝对没有好果子吃，得赶紧想办法脱身才行。可就在他慌不择路往前跑的时候，前面突然出现了一个小女孩，眼看就要撞上去了。这小偷为了脱身，竟然一把将小女孩拽了过来，当成了挡箭牌。小偷歇斯底里的大喊：“别过来！”欧菲利亚不得不停下脚步，可还没等他想出对策，这家伙直接掏出了匕首，死死抵住小女孩的脖子。小偷恶狠狠地威胁，要是敢动一下，这小鬼就没命了。面对威胁，欧菲利亚却冷笑了一声，居然拿小孩子当人质，真是够下作的。不过你是不是忘了什么？话音刚落，旁边突然闪出一个身影，西奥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绕到了侧面，直接一脚把小偷踹飞了出去。西奥大喊：“夫人，趁现在！”欧菲利亚赞许的回应：“干得好，西奥！”他直接抬起手，准备给这家伙致命一击。另一边，西奥已经稳稳护住了小女孩。
欧菲利亚一步步走上前，居高临下的看着地上的小偷，他冷冷的开口：抢劫绑架，甚至还敢威胁我，我现在就算直接废了你，也不算过分吧？看着这恐怖的魔法，小偷彻底吓破了胆，连声求饶：求求你饶了我吧！不过看在旁边还有小孩子的份上，欧菲利亚还是把魔法收了回去，毕竟见血总归不太好。欧菲利亚快步走上前，蹲下身子安慰受惊的小女孩，已经没事了。这一幕直接把围观的路人给看傻了，有人小声嘀咕：天哪，公爵夫人居然救了那个孩子！旁边的人也跟着附和：刚才到底发生了什么？那个小偷怎么自己就停下了？人群里开始议论纷纷，甚至有人提起之前的传闻，听说他以前还一个人打倒过雇佣兵呢。听着周围的议论，欧菲利亚并没有理会，而是冷静地转过头，对旁边的围观群众吩咐道：你们还愣着干什么？还不快去叫卫兵过来！路人这才反应过来，慌忙答应着跑去叫人。看着渐渐围过来的人群，欧菲利亚嘴角微微上扬，这起意外事件来的正是时候。既然禁足令已经解除了，那他也就没必要再藏着掖着了，把抓到小偷的事传得越远越好。夜幕降临，欧菲利亚拖着疲惫的身体回到府邸，嘴里还嘟囔着累死了。可刚一进门，他就察觉到气氛有些不对劲。大厅里齐刷刷站了2排人，希尔维斯特正站在最中间等着。这阵仗直接把欧菲利亚给整懵了，心里直犯嘀咕这是要干嘛。希尔维斯特冷冷地叫了他一声欧菲利亚，欧菲利亚有些心虚地应了一声，心想自己是不是又闯祸了。结果希尔维斯特一开口，问的居然是：听说你今天抓了个小偷？欧菲利亚有些尴尬地笑了笑，问他是不是已经听说了。希尔维斯特神色严肃，接着说道：而且我还听说二皇子因为你撒谎要传唤你。欧菲利亚这下彻底懵了，不解地问：我撒什么谎了？希尔维斯特解释道：今天这是一出，二皇子拉哥那边肯定坐不住了，他现在怀疑你的黑魔法是不是又变强了，这简直莫名其妙。欧菲利亚满脸难以置信，不就是顺手抓了个小偷吗？希尔维斯特神色凝重，看来你这次救人给二皇子留下了太深的印象。欧菲利亚猛然反应过来，拉哥只见过他以前作恶的样子，现在突然出手救人，确实反常的令人起疑。而且拉哥刚从战场回来，对他的变化一无所知，绝对会怀疑这里面有猫腻。欧菲利亚气得直跺脚，真是该死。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我已经对外宣称你只是碰巧卷入偷窃受了伤，明天的报纸也会这么报道。欧菲利亚忍不住打趣道：亲爱的，没想到你居然这么在乎我。希尔维斯特神色无比认真，我不替你操心，这世上还有谁会管你？玩笑过后，希尔维斯特的脸色彻底沉了下去，他严肃地警告欧菲利亚，从现在开始绝对不能再使用黑魔法了。欧菲利亚有些不解，为什么？希尔维斯特补充道，不仅是魔法，最近连公开活动也最好全部推掉，因为之前魔法阵的事情，二皇子已经彻底盯上你了，再这么高调下去，迟早要出大事。欧菲利亚若有所思地应了一声，但他可没打算当缩头乌龟，他自信满满地表示，放心吧，我这回可是要去直接面见皇帝陛下的。到了第二天，皇帝卡泽特里坐在椅子上，缓缓开口，公爵写信说想见我，我还纳闷是什么事，真没想到公爵夫人会亲自过来。欧菲利亚笑着反问，陛下感到惊讶吗？卡泽特里神色沉稳，你这么突然来见我，肯定是有什么特别的原因吧？欧菲利亚却俏皮的回应，如果没什么特别的原因呢？听到这话，卡泽特里的脸色瞬间沉了下去，冷冷的警告道，要是那样的话，你可就要变成我那些宝贝植物的肥料了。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这威胁人的方式还真是别致。不过他并没有被吓退，笑着拿出一个盒子，主动打破了紧张的气氛。其实我今天带了一份小礼物过来。卡泽特里有些意外，礼物吗？欧菲利亚笑着解释，是的，是给那些孩子的礼物，这是混了藤蔓怪粉末的鸟食，我想他们一定会喜欢。卡泽特里打开盒子看了一眼，脸上终于有了笑意，好久没收到这么合心意的礼物，我会好好喂给他们的。欧菲利亚客气的回应，那真是太好了。可还没等气氛轻松多久，卡泽特里的眼神再次锐利起来，他死死盯着欧菲利亚，语气里满是试探，既然送了这么一份大礼，你肯定还有别的话想说吧？欧菲利亚暗吃惊，这皇帝果然不好糊弄，极其敏锐。不过他也没打算隐瞒，深吸了一口气，主动开口，其实我是有关于二皇子的事情想向您汇报。欧菲利亚心里很清楚，二皇子拉哥已经开始怀疑他的身份，为了洗清嫌疑，他必须立刻转移皇帝的注意力，而昨天拿到的那份情报就是他最好的武器。欧菲利亚看着眼前的皇帝，主动提起了二皇子在北方战场的功绩。卡泽特里点了点头，拉哥在北方消灭了大量怪物，确实立下了不小的功劳。欧菲利亚却话锋一转，反问道，那陛下知不知道他其实是拿平民当诱饵才换来这份战功的？听到这个消息，卡泽特里的态度瞬间巨变，沉声追问，这件事是真的吗？欧菲利亚肯定的回答，自己一开始也不敢相信，但事实就是如此。欧菲利亚叹了口气，而且这也不是第一次了。他把一份文件推到皇帝面前，这里甚至还有被秘密掩盖的证词。卡泽特里接过文件翻看，气得浑身直发抖，这个疯子！他猛地一拍桌子，大喊道，来人，立刻把拉哥给我叫过来。看着皇帝暴怒的样子，欧菲利亚在一旁静静等待。卡泽特里揉了揉太阳穴，有些疲惫地问，但你为什么要告诉我这些？难道你也想扶持卡利安上位吗？欧菲利亚却只是笑了笑，平静地回答，我只是想避开二皇子的纠缠，仅此而已。卡泽特里挑了挑眉，只是为了避开纠缠，那就好办了，我会让他忙得根本顾不上你。
欧菲利亚赶紧道谢，多谢陛下。卡泽特里突然沉默了下去，过了一会儿，他突然话锋一转，你真的不考虑嫁给我的大儿子卡利安吗？这问题直接把欧菲利亚问懵了，他有些尴尬的回答：陛下，我可是已经结婚了。卡泽特里却一脸无所谓，离婚不就行了，多简单的事。欧菲利亚有些无奈，这事可没你想的那么简单。卡泽特里最后还补了一句，要是你哪天想通了，随时来找我，我是认真的。面对皇帝卡泽特里的追问，欧菲利亚只能尴尬的应付过去。好不容易从皇宫里走出来，欧菲利亚这才终于松了一口气，总算能顺畅呼吸了。这回拉哥自己都自身难保，肯定没闲工夫再来找他的麻烦。不过现在还不能放松，接下来只剩下一件事了，那就是把希尔维斯特想要的东西从拉哥手里抢过来。只要拉哥彻底失势，卡利安就能顺利继承皇位，希尔维斯特也就能平平安安的生活了。至于在那之后，他自己又该何去何从？欧菲利亚知道自己迟早要做出选择，是离婚后去王岭的生活，还是不离婚，继续留在希尔维斯特身边。就在他准备离开皇宫时，身后突然传来一个声音：欧菲利亚。欧菲利亚疑惑地回头应了一声，他定睛一看，来人竟然是皇太子卡利安。卡利安神色有些担忧地看着他，我在报纸上看到你受伤的消息。欧菲利亚赶紧摆了摆手，笑着解释道，我没事，如您所见，我好得很。欧菲利亚特意叮嘱卡利安，千万别把他们见面的事告诉二皇子。卡利安有些疑惑，为什么？是出什么事了吗？欧菲利亚有些无奈地回答，发生了一些不愉快的事，我实在不想再提了。听到这话，卡利安顿时联想到了什么，他的脸色一下子沉了下去，咬牙切齿地追问，难不成那个混蛋对你动手了？欧菲利亚回想了一下，之前拉哥确实揪过他的头发，还出言威胁，于是他如实回答，他确实抓了我的头发，还威胁我来着。听到这话，卡利安更加按捺不住，愤怒地表示，那个混蛋居然敢伤害你，我发誓绝对不会放过他。看着卡利安这副要拼命的架势，欧菲利亚有些发懵，这反应是不是太夸张了？他只能尴尬地道谢，那真是谢谢殿下了。卡利安平复了一下情绪，清了清嗓子，提起了另一件事，以后有空多来见见我吧，我现在随时都可以见你。欧菲利亚突然想起了什么，回应道，我刚好有件事要告诉您。他看着卡利安，平静地表示，以后我不会再来见殿下了。卡利安整个人都愣住了，不敢相信地追问，为什么？欧菲利亚微微一笑，接着说道，因为我已经不再喜欢您了。说完这句话，欧菲利亚便转身离去。卡利安气得猛地一拍桌子，可恶，他怎么也想不通，为什么不再喜欢他了？偏偏是现在，他明明记得很清楚，当初可是欧菲利亚自己说的，希望他身边能有一个坏女人。他越想越气，简直快要疯了。就在这时，门外突然传来了敲门声。卡利安收起情绪，冷冷地看向门口，侍从推开门走了进来，有些慌张地道歉，殿下抱歉突然打扰您，但事情紧急，必须立刻向您汇报。卡利安有些不耐烦地问，什么事？侍从犹豫了一下，接着说道，陛下传唤您过去。听到这个消息，卡利安顿时愣住了。卡利安被传唤到了皇帝面前，他看着皇帝的表情，一脸疑惑。皇帝和欧菲利亚见面的时候都发生什么了？看他这副样子，心情好像还挺不错的。卡泽特里突然问起一件事，你和芙蓉的婚礼准备的怎么样了？听到这个问题，卡利安明显有些尴尬，只能含糊的回答，差不多吧。看到他这个反应，卡泽特里的眼神一下子变了，他缓缓开口说，欧菲利亚之前来过，不仅举报了二皇子的恶行，还说要扶持你登上皇位，你不觉得他很了不起吗？卡利安有些意外，只能顺着回答，确实是这样，但他还是有些想不通，忍不住追问，您为什么要告诉我这些？卡泽特里笑了笑，直接给出一个惊人的提议，去把欧菲利亚抢过来，我会帮你必须到他。听到这话，卡利安彻底懵了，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欧菲利亚这个名字再次在他心里掀起了波澜。餐桌上，希尔维斯特一边切着牛排一边问，你和皇帝见面的事还顺利吗？欧菲利亚笑着回答，当然了，短时间内二皇子是没空来找我麻烦了，因为陛下会让他忙得不可开交。希尔维斯特笑了笑，调侃道，多亏了你，事情变得越来越麻烦了。欧菲利亚心里一动，看来希尔维斯特确实在暗中帮了忙。他突然开口问道，亲爱的，你现在能告诉我了吧？希尔维斯特有些疑惑，告诉你什么？欧菲利亚追问，你原本打算从二皇子那里得到什么？听到这个问题，希尔维斯特停下了手里的动作，沉默着没有回答。欧菲利亚有些不高兴了，威胁道，你要是不告诉我，我以后就不喜欢你了。希尔维斯特有些哭笑不得，你现在是在威胁我吗？欧菲利亚理直气壮地反驳，你之前不是说过我可以尽情使用我的特权吗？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看起来有些头疼。他老实交代，我本来是想拿到一个魔法阵。欧菲利亚有些意外，魔法阵吗？希尔维斯特点了点头，表示自己只能透露这么多。听到这个回答，欧菲利亚反而松了一口气，要不是闹出人命的大事就好。欧菲利亚接着追问，如果我把魔法阵带给你，你是不是就没理由支持二皇子了？希尔维斯特有些怀疑，你打算怎么拿到它？欧菲利亚耸了耸肩，我现在也还没想好。希尔维斯特有些无语，不知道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欧菲利亚笑着伸出手指，对希尔维斯特说，但你必须先答应我，只要我把魔法阵带给你，你就必须停止支持二皇子。希尔维斯特笑了笑，答应了他的要求，两人拉钩为盟，这笔交易算是正式达成了。可还没等欧菲利亚松口气，希尔维斯特突然追问，皇帝当时还说了些什么？这一问直接把欧菲利亚给问心虚了，毕竟皇帝当时可是极力怂恿他离婚，好改嫁
给大皇子卡利安。这要是实话实说，家里非要翻天不可。欧菲利亚赶紧连连摇头，大声否认道：“没有，绝对没有。”希尔维斯特淡淡的应了一声：“是吗？那我就放心了。”欧菲利亚暗自松了一口气，刚才真是好险。虽然这次的事情会让希尔维斯特的处境变得有些艰难，但他还是为了自己动用了关系。欧菲利亚觉得自己接下来必须得认真对待这件事了。虽然还不知道具体位置，但只要能从拉格手里把魔法阵抢过来，一切就都好办了。就在欧菲利亚思索的时候，一块切好的牛排突然递到了他嘴边。希尔维斯特笑着对他说：“张嘴。”欧菲利亚愣了一下，希尔维斯特调侃道：“你太瘦了，得多吃点。”欧菲利亚有些无奈，但还是乖乖把肉吃进嘴里。希尔维斯特满意的笑了笑：“这就对了。”他突然笑着来了一句：“你真漂亮。”这突如其来的直球直接把欧菲利亚给整不会了，这谁顶得住啊？简直是要让人抓狂！再这么折腾下去，迟早要出大事。欧菲利亚泡在浴缸里，无奈的叹了口气。最近只要一看到希尔维斯特，自己的心跳就会莫名加速。难道这就是坠入爱河的感觉？可他以前根本没谈过恋爱，甚至在穿越过来之前，连个朋友都没有。欧菲利亚摇了摇头，决定先不想这些，现在最重要的是好好休息。他从浴缸里走出来，原本以为今晚能睡个好觉，可当他推开卧室大门，眼前的景象却让他彻底愣住了。这到底是什么情况？希尔维斯特穿着一身宽松睡袍，正靠在床边看着他。他笑着问了一句：“你洗完了吗？”“你洗澡的时候，我也顺便洗了个澡。”欧菲利亚结结巴巴的追问：“所以你已经洗过了？”希尔维斯特理所当然的应了一声：“对啊。”欧菲利亚紧张的话都说不利索，小声问了一句：“那然后呢？”希尔维斯特倒是一脸坦然，直接招呼他过去睡觉，还顺便打了个哈欠，说自己真的很困。这下轮到欧菲利亚尴尬了，只能顺着他的话点头，说确实该睡觉了。可还没等他松口气，希尔维斯特突然凑了过来，笑着调侃道：“你刚才是不是在期待别的什么？”这一问直接让欧菲利亚炸毛了。看着他这副反应，希尔维斯特忍不住笑出了声，温柔的摸了摸他的头发：“等你喜欢上我的时候，我再吻你。”还没等欧菲利亚反应过来，一个轻柔的吻已经落在了他的额头上。昨晚临睡前，希尔维斯特那句温柔的晚安，到现在还在欧菲利亚脑子里转圈。到了第二天吃饭的时候，希尔维斯特的视线就没移开过。欧菲利亚实在是受不了了，忍不住开口问：“你干嘛一直盯着我？”希尔维斯特理直气壮的回答：“因为你好看啊。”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慌了，他觉得自己真是个无可救药的颜控，虽然有点心动，但理智告诉他必须保持距离。他放下餐具，找了个借口说：“我出去散散步。”希尔维斯特立刻接话：“我和你一起去。”欧菲利亚赶紧拒绝：“我想一个人去。”希尔维斯特却不乐意了，直接表示：“我不喜欢那样。”欧菲利亚有些莫名其妙：“为什么？”希尔维斯特理直气壮的回答：“这片领地是我的，既然你在我的地盘上散步，那就必须和我一起。”听到这个回答，欧菲利亚简直无语了，这男人的占有欲也太强了吧！就在这时，希尔维斯特突然拉住他的手，深情的承诺道：“等你喜欢上我的那一天，这片领地也会是你的，我会把一切都给你。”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懵了，不敢相信的追问：“你刚才说什么？”希尔维斯特却笑得一脸得意，调侃道：“果然，你还是很容易被钱打动的。”接着他炫耀道：“我这辈子有花不完的钱，而且长得也足够让你饱眼福，所以你觉得怎么样？”他轻轻捧起欧菲利亚的脸，温柔的提议：“要不要考虑和我共度余生？”欧菲利亚彻底乱了分寸，支支吾吾的回应。还没等他把话说完，大门突然被人用力推开，尼尔慌慌张张的大喊：“公爵大人，两位侯爵突然要办慈善晚宴。”欧菲利亚忍不住问：“他们不是快完蛋了吗？”尼尔解释道：“他们是想趁机捞一笔，然后跑路。”希尔维斯特想了想，决定去凑这个热闹，他直接要求：“你跟我一起去。”欧菲利亚有些纳闷，为什么非要带上我？希尔维斯特笑着回答：“因为你必须陪我跳第一支舞。”听到第一支舞，欧菲利亚头都大了。希尔维斯特接着解释：“有你的死灵术帮忙，拿证据会容易得多。”欧菲利亚有些不解：“可这样不就等于帮了大皇子吗？你不是讨厌他吗？”希尔维斯特大方承认：“我是讨厌他，但既然大皇子已经在查了，我直接插手不合适，交给你去办最稳妥。”欧菲利亚爽快地答应了。不过希尔维斯特可没打算大度到底，他沉下脸警告：“以后绝对不准靠近那个皇太子。”欧菲利亚有些好笑地追问：“要是靠近了会怎么样？”谁能想到这男人憋了半天，居然说自己会生闷气。欧菲利亚直接被逗笑了，这公爵大人吃起醋来怎么跟个小孩子一样？希尔维斯特还在旁边嘴硬，强调自己是认真的。欧菲利亚独自坐在沙发上，忍不住回想起刚才的画面。虽然希尔维斯特平时看着冷冰冰的，但刚才那副样子居然还挺可爱的。可这念头刚冒出来，他就猛地摇了摇头，自己这是怎么了？居然会觉得那个男人可爱。艾琳推开门走了进来，手里还推着挂满礼服的衣架。艾琳恭敬地汇报：“夫人，我把礼服带过来了。”欧菲利亚回过神来，应了一声。艾琳接着解释道：“听说您要去参加慈善晚宴，所以我特意挑了2套比较素雅的，您快来看看合不合心意。”欧菲利亚笑着道谢，接过了礼服。艾琳指着其中一件介绍，觉得这件特别衬夫人的气质。欧菲利亚看着礼服，若有所思地应了一声，毕竟她之前确实跟希尔维斯特提过，自己挺喜欢天鹅绒的质感。想到这，欧菲利亚直接拍板，就选这件了。艾琳听了自然是高兴的不行，可等欧菲利亚冷静下来，看着这件深蓝色的礼服，突然反应过来不对劲，自己怎么偏偏挑了这一件？这颜色分明就是希尔维斯特最常穿的颜色呀！慈善晚宴当天，马车在路上疾驰，
希尔维斯特主动提起，二皇子已经被禁足，短时间内不会露面。听到这个消息，欧菲利亚顿时松了口气，直呼那可真是太好了。希尔维斯特却冷着脸表示，这对我来说可不是好事。他接着切入正题，问他打算怎么找出魔法阵。欧菲利亚顿时有些尴尬，他两手一摊，理直气壮地回答，其实我也不知道。希尔维斯特瞬间无语，忍不住反问，什么？欧菲利亚却一点不慌，笑着安慰他，到时候总会有办法的。希尔维斯特无奈叹气，吐槽他还真是没心没肺。欧菲利亚有些纳闷，这家伙是在损自己吗？希尔维斯特接着又补了一句，不过看着你，我心里反而踏实多了。欧菲利亚一时不知该怎么接话，他有些紧张地发问，你到底为什么喜欢我？希尔维斯特有些意外，不明白他怎么又问起这个。欧菲利亚解释说，毕竟两人的开始并不算美好。希尔维斯特深情地看着他，给出了和以前一样的答案，因为是你。听到这个回答，欧菲利亚彻底沉默了，他的眼神有些迷茫，坦白自己根本不懂什么是喜欢。希尔维斯特有些意外，反问他之前不是说喜欢皇太子吗？欧菲利亚瞬间沉默了，他以前确实以为那是喜欢，但现在他自己也糊涂了。希尔维斯特看着他，没有立刻说话，过了一会儿，他才低声解释，所谓喜欢，就是不管在做什么，脑子里全都是那个人，至少对他来说就是这样的。听完这番话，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愣住了，脑子里全都是那个人吗？看着自己身上的深蓝色礼服，欧菲利亚有些出神，难道自己选这件衣服是因为希尔维斯特吗？还没等他多想，马车已经抵达了宴会现场，宴会厅里早就聚满了人，大家都在小声议论着什么。希尔维斯特带着欧菲利亚走入大厅，两人的出现立刻吸引了所有目光。看着周围虚伪客套的贵族，欧菲利亚心里很清楚，这些人表面上是在办慈善，实际上不过是想在跑路前再捞最后一笔钱罢了。想到这里，欧菲利亚的眼神冷了下来，趁着没人注意，欧菲利亚悄悄放出死灵，让他们死死盯着那两个目标，只要对方有任何风吹草动，他这边立刻就能收到消息。欧菲利亚小声把这事告诉了身旁的希尔维斯特，谁能想到一向嘴硬的公爵，这次居然破天荒地说了声谢谢，这下可把欧菲利亚给整不会了。他一脸不可置信地看着对方，怀疑自己是不是听错了。希尔维斯特倒是一脸淡定，反问他怎么了。欧菲利亚忍不住吐槽，你平时可不是这种风格。希尔维斯特有些无奈，难道自己礼貌一点也有错吗？欧菲利亚毫不客气地直接点头，这秒回的态度让希尔维斯特彻底没了脾气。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如果以前没怎么谢过你，那我确实该好好反省一下。接着他拉起欧菲利亚的手，认真地表示，以后每次我都会说谢谢，这样你就能多喜欢我一点了。欧菲利亚有些无奈地吐槽，你还真是不知道害羞啊。希尔维斯特反问，我看起来真的那么厚脸皮吗？其实每次对你说这些，我心里也紧张的不行。这番坦白让欧菲利亚瞬间语塞，他有些别扭地追问，既然紧张，那你干嘛还要说？希尔维斯特看着他回答，只是想让你知道，我说的每一句话都是认真的。这下欧菲利亚彻底没话说了。希尔维斯特叹了口气，到底该怎么做才能让这个女人彻底爱上自己？难道要改变策略，用金钱攻势来诱惑她吗？欧菲利亚有些无语地提醒，你清醒一点，这可是公共场合。就在这时，门口突然传来通报，皇太子殿下驾到。欧菲利亚和希尔维斯特停下动作，只见卡利安身穿华丽礼服，缓缓走进了宴会厅。欧菲利亚有些疑惑地低声问，他也是来盯着那两个侯爵的吗？希尔维斯特应了一声，很有可能。此时旁边的贵族们也注意到了皇太子的到来，卡利安径直朝两人的方向走来，主动打了个招呼，好久不见。希尔维斯特主动上前寒暄，可卡利安的反应却非常奇怪，他的视线直接越过希尔维斯特，死死落在了欧菲利亚身上。卡利安突然伸出手，笑着邀请欧菲利亚跳第一支舞。欧菲利亚整个人都傻了，这家伙到底在发什么疯？要知道希尔维斯特之前警告过他，绝对不准靠近皇太子。希尔维斯特直接上前一步，把欧菲利亚护在身后，冷冷地表示，现在邀请跳舞可不太合礼仪。欧菲利亚也赶紧拒绝，多谢殿下好意，但我只想和我的丈夫跳舞。卡利安听到这话，脸色一下子沉了下去，他冷声反问，你说什么？还没等众人反应过来，卡利安突然一把抓住欧菲利亚的手，这举动把在场的人都吓了一跳。卡利安看着他，语气不善地质问，你不觉得你欲擒故纵的有点过了吗？希尔维斯特这下彻底怒了，厉声警告，你现在到底在干什么？可卡利安根本没有放手的意思，反而死死盯着欧菲利亚，说了一句让人震惊的话，你其实是喜欢我的吧？欧菲利亚极力挣脱，解释说自己早就对他没意思了，可卡利安根本不信，反而觉得这只是他欲擒故纵的新把戏，甚至强硬的要拉他去跳舞。这下欧菲利亚彻底无语了，这家伙根本听不懂的话。不过想想也是，毕竟原主以前确实死缠烂打过，对方会误会也正常。但实际上，要不是为了和希尔维斯特的交易，他根本连看都不想看卡利安一眼。等等，自己怎么又想到希尔维斯特了？而且仔细一想，自己最近想那个男人的次数好像比卡利安多得多。欧菲利亚突然有些慌了。自从自己占有了这具身体，不管做什么，希尔维斯特好像一直都在身边，不知不觉中和他在一起的时间已经变得这么舒服和快乐了，甚至在自己都没意识到的时候，脑子里就已经全都是希尔维斯特了。原来在不知不觉中，那个男人已经占据了他整颗心，可眼前的卡利安却还在自作多情的纠缠。欧菲利亚没有犹豫，一把甩开了卡利安的手，他冷冷的拒绝，我是真的不喜欢您，殿下。
为了彻底让卡利安死心，欧菲利亚直接挽住希尔维斯特，当众大声宣告：“我喜欢的人是我的丈夫。”她甚至还嫌不够刺激，又笑着补了一刀，说自己爱他爱到无法用言语表达。这下卡利安彻底傻眼了，站在原地半天没反应过来。可谁能想到，希尔维斯特听到这话，居然直接纯情的不行，整个人都快要招架不住了。欧菲利亚看他反应不对，赶紧凑过去问：“亲爱的，你没事吧？”希尔维斯特赶紧捂住嘴，强装镇定的回答：“我没事。”但看他这副不知所措的样子，显然是被这突如其来的表白给彻底撩到了。希尔维斯特顺势把人搂进怀里，低声解释说自己只是太高兴了。欧菲利亚这才反应过来，自己刚才为了让卡利安死心，居然当众跟希尔维斯特表白，这下可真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尴尬的不行。卡利安在旁边看着这一幕，脸色难看到了极点，低声叫了他的名字：“欧菲利亚。”卡利安有些气急败坏地质问：“你现在是在耍我吗？当初明明是你在后面追着我，说只喜欢我一个人，还让我只相信你，可现在怎么说变就变了？”欧菲利亚没有退缩，看着他一字一句的回答：“那都是以前的事了，我现在已经不喜欢您了，殿下。”卡利安怎么都想不通，明明以前那么喜欢自己的人，怎么一转眼就变了心？他甚至开始自我安慰，觉得这不过是欧菲利亚的激将法，故意想让他吃醋罢了。他心里肯定还是有自己的，可这种被背叛的感觉，还是让他面子上挂不住，这口气他怎么都咽不下去。这事绝对不能就这么算了。卡利安冷冷地丢下一句话，说：“一定会让两人为今天的所作所为后悔。”说完便头也不回地转身离开，旁边的随从吓得赶紧跟了上去，生怕这位皇太子殿下做出什么冲动的事。看着卡利安离去的背影，欧菲利亚却是一脸的无所谓，根本没把他的威胁当回事。为了彻底气走卡利安，欧菲利亚甚至挑衅地做了个鬼脸，接着转头挽住希尔维斯特，笑着叫了一声亲爱的。本以为只是演戏配合一下，谁知道希尔维斯特这回当真了，他直接伸手托起欧菲利亚的下巴，在众目睽睽之下吻了上去。这一吻直接把欧菲利亚给整懵了，他赶紧把人推开，有些慌乱地质问：“你现在到底在干什么？”希尔维斯特却一脸理所当然：“在吻你啊。”欧菲利亚有些急了，追问为什么要这样做。希尔维斯特看着他，直接把话挑明：“因为我喜欢你，而你也喜欢我。”欧菲利亚没法反驳，只能小声嘀咕：“就算是这样，也不能在大庭广众之下乱来啊。”结果希尔维斯特直接开始装委屈，凑到他耳边小声问：“难道不行吗？”看着平时冷冰冰的公爵大人，突然变成这妇年人的样子，欧菲利亚彻底没脾气了，只能无奈的妥协。倒也不是不喜欢，只是这里人是不是太多了？希尔维斯特听完笑了笑，轻轻吻了一下他的手背，低声说道：“既然这样，那我们换个没人的地方。”这话一出，欧菲利亚顿时有些紧张起来。两人已经坐上了回程的马车，车厢里，欧菲利亚有些别扭的开口：“你是不是靠得太近了？”希尔维斯特却理直气壮的回答：“我想离你更近一点，而且你之前也说过喜欢我。”看着对方没有进一步的动作，欧菲利亚心里反而有些空落落的。欧菲利亚有些无奈的吐槽：“你还真是幼稚。”希尔维斯特却理直气壮的回答：“男人恋爱的时候都这样。”欧菲利亚顺口追问了一句：“所以你现在是爱我吗？”这话一出，希尔维斯特突然沉默了，看着对方半天没反应。欧菲利亚有些不高兴了：“怎么不说话了？你这人怎么嘴上说一套，做又是一套？”还没等他抱怨完，希尔维斯特突然认真的回了一句：“我爱你。”接着一把将他搂进怀里，在他耳边又重复了一遍：“我爱你，欧菲利亚。”还没等欧菲利亚缓过神来，希尔维斯特又凑了过来，小声试探着问：“那今晚我们能一起睡吗？”这得寸进尺的要求让欧菲利亚彻底不知道该怎么回答了。马车在夕阳下缓缓行驶，车厢里的气氛一下子变得有些微妙。芙蓉独自在房间里来回踱步，他心里满是焦虑。皇太子最近的举动实在太反常了，不仅主动去接近欧菲利亚，甚至连信都不给自己写了。难道说自己在狩猎大会上派人暗杀欧菲利亚的事情已经被他发现了吗？就在他胡思乱想的时候，门外突然传来敲门声，女仆在外面通报：“小姐，有您的信件。”芙蓉有些意外，她赶紧接过信件，可当看清信封上的署名时，芙蓉却愣住了。这封信居然是二皇子寄来的，那个被禁足的家伙怎么会在这时候给他写信？信上的内容非常简单，只有一句话，让他立刻去他的宫殿。这突如其来的要求让芙蓉心里顿时升起一股不安。二皇子怎么会突然召见自己？芙蓉心里直打鼓，总觉得这事没那么简单。可现在的情况是，卡利安最近的态度完全变了，难道他真的不再爱自己了吗？为了能和卡利安在一起，芙蓉甚至已经开始和丈夫办离婚了。这下可真是没有退路了。要是卡利安在这时候抛弃她，那她可就真的一无所有了。就在芙蓉心乱如麻的时候，耳边突然传来一阵刺耳的嘲笑声：“哎呀，这不是芙蓉伯爵夫人吗？现在应该不能这么叫了吧？听说你为了高攀皇太子，连自己丈夫都背叛了，结果最后却被甩了。”这冷嘲热讽的话语像针一样扎在芙蓉心上。芙蓉越想越觉得不甘心，她绝对不能再回到过去，重新沦为所有人的笑柄。既然卡利安已经靠不住了，那她就必须重新找一个靠山。而这个突然找上门来的二皇子，或许就是她翻盘的唯一机会。芙蓉下定决心，转头叫来旁边的女仆，女仆赶紧上前听候差遣。芙蓉冷冷的吩咐，给二皇子回信，就说自己同意了，很快就会去见他。欧菲利亚正独自泡在浴缸里，回想起之前发生的事，她忍不住叹了口气。自己当时为了摆脱纠缠，居然当众说喜欢希尔维斯特，结果现在倒好，脑子里全都是希尔维斯特的身影。
根本挥之不去。尤其是希尔维斯特当时害羞的样子，那可是他第一次见到，平时那么冷静的一个人，居然会慌张成那样。看来他是真的很喜欢自己。可一想到卡利安当时的反应，欧菲利亚又觉得有些奇怪。卡利安当时的愤怒和质问看起来不像是装的，难道说他之前对自己并不是在逢场作戏？欧菲利亚越想越觉得不对劲，忍不住用手拍了拍脸颊，试图让自己清醒一点。欧菲利亚一边泡澡一边琢磨，其实仔细想想也对，一个以前天天跟在屁股后面转的人，突然说变心就变心了，换作是谁都很难一下子接受。可卡利安当时的反应是不是有点太过了？自己终于不再去烦他了，他难道不应该觉得高兴才对吗？算了，现在纠结这些也没用，还是先静观其变吧。况且眼下还有更重要的事情等着他去处理。那个传闻中二皇子拥有的魔法阵到底被他藏到哪里去了？只要能把那个魔法阵弄到手，希尔维斯特就再也不用受二皇子的摆布了。所以当务之急是得先把那个东西找出来。该抽空去一趟佣兵工会了，毕竟已经很久没过去打探消息了。等欧菲利亚洗完澡回到房间，夜色已经很深了，还没等他站稳，屋里就传来一个低沉的声音：“欧菲利亚，你太慢了。”欧菲利亚愣了一下，这才发现希尔维斯特正坐在床边。希尔维斯特有些抱怨的开口：“我等你等的都快睡熟了。”欧菲利亚有些不好意思的解释：“抱歉，刚才想事情想得入神了。”希尔维斯特有些好奇的追问：“在想什么？”欧菲利亚没有隐瞒，直接说出了魔法阵的事。希尔维斯特听完，脸色顿时变得严肃起来：“只要能找到那个魔法阵，我们就再也没有理由去支持那个二皇子了。”欧菲利亚听出了他话里的深意，有些不敢置信地问：“那你的意思是，你想让公国彻底脱离帝国独立？”希尔维斯特直接承认了，确实是这个打算。但欧菲利亚却有些担忧，毕竟没有新皇帝的支持，想独立谈何容易。希尔维斯特倒是一脸冷静，他现在纠结的正是该在拉哥和卡利安之间选谁，看看哪一个能带来更多利益。听到这两个名字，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这两个人他可是一个都看不上。他无奈地劝道：“这是得从长计议，不管谁当了皇帝，都不可能轻易放公国独立。”希尔维斯特一把将欧菲利亚紧紧搂进怀里，这突如其来的拥抱让欧菲利亚的心跳一下子漏了半拍。希尔维斯特在他耳边轻声唤着：“欧菲利亚。”接着他在欧菲利亚的发丝间落下深情的一吻，再次温柔地表白：“我爱你。”欧菲利亚顺势被带倒在床上，整个人还有些回不过神来，看着上方那双满是深情的眼睛，他的心跳彻底乱了节奏。希尔维斯特突然凑得极近，这让欧菲利亚有些措手不及，他有些慌乱地想：等等，这进展是不是有点太快了？可还没等他做好心理准备，希尔维斯特却只是顺势躺在了一旁。欧菲利亚有些疑惑地看着他，结果希尔维斯特低声说了句晚安，便闭上了眼睛。这下轮到欧菲利亚傻眼了，这家伙难道真的只是打算老老实实睡觉？第二天清晨，欧菲利亚独自坐在床边，忍不住有些咬牙切齿。那个男人昨晚折腾得他一宿没睡好，结果一大早他自己倒像个没事人一样，直接跑去工作了。这让欧菲利亚心里莫名有些烦躁，但他很快摇了摇头，强迫自己冷静下来。算了，现在不是纠结这个的时候，还是先专注眼前该做的事吧。艾琳推门走了进来，问欧菲利亚是不是有什么吩咐。欧菲利亚点了点头。艾琳试探着问他是不是要出门。欧菲利亚一阵无语，就算艾琳什么都不说，那点小心思也全写在脸上了。他懒得跟对方计较，直接吩咐他帮自己准备出门的衣服。艾琳有些好奇的打听这次是要去哪儿，结果欧菲利亚一开口，直接把艾琳吓了一跳。他居然要去佣兵工会，那个地方鱼龙混杂，也难怪伊琳会这么吃惊。欧菲利亚其实有自己的打算，他必须去调查一些事情。如果佣兵工会那边能有关于魔法阵的线索，那就再好不过了。佣兵工会里，约瑟夫正一个人坐在柜台前叹气。就在这时，大门被人推开了。约瑟夫有些纳闷的抬头看去，整个人瞬间愣住了。他有些不敢置信的开口：“你怎么又来了？”来人正是欧菲利亚。他有些不满的抱怨：“要是你之前好好回我的信，我也不至于大老远跑这一趟。”约瑟夫有些尴尬的抓了抓脖子：“不好意思啊，最近实在是太忙了。”欧菲利亚有些怀疑的追问：“忙什么呢？”约瑟夫有些迟疑的叹了口气，压低声音说道：“看在是你的份上，我就实话实说了吧。最近有个奇怪的家伙一直缠着我。”约瑟夫话还没说完，大门突然被人推开了。欧菲利亚下意识回头看去，整个人都愣住了。门口站着的居然是卡利安。卡利安有些不敢置信的喊道：“欧菲利亚，这下可真是冤家路窄。”欧菲利亚怎么也没想到会在这里碰到他。卡利安有些气愤地质问：“原来你一直以来都是在这里获取情报的？”他就知道这个地方不简单，果然被他猜中了。欧菲利亚有些尴尬的站在原地，一时间不知道该怎么解释。卡利安指着约瑟夫，一副抓到把柄的得意模样，大声嚷嚷着自己的直觉果然没错。欧菲利亚有些无奈的叹了口气，这下麻烦了。难怪约瑟夫之前看起来那么憔悴，原来是一直被卡利安缠着打探消息。卡利安得意洋洋地催促约瑟夫，既然被我抓了个正着，那就赶紧把情报交出来。欧菲利亚可不想让他占了便宜，脑子飞快地转着，他立刻装出一副无辜的样子，反驳：“什么情报工会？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呢？我只是来买魔兽肉的。”说完，欧菲利亚还特意转头向约瑟夫求证。约瑟夫被这突如其来的问题问得一愣，只能硬着头皮帮腔说：“确实是这么回事。”卡利安根本不信这套说辞，冷笑着拆穿他：“这借口也太荒谬了，谁会大老远跑来买根本不能吃的魔兽肉？”
看着桌上那块散发着诡异气息的肉，约瑟夫在一旁也忍不住暗自吐槽：确实，这玩意儿谁敢吃啊？欧菲利亚为了圆谎，只能硬着头皮继续编。他随口胡扯说：“这肉是想送给皇帝的宠物鸟。”卡利安一听这话，整个人都傻了。这家伙的脑回路异于常人，他居然把这当成了欧菲利亚对他旧情难忘的证据。卡利安一脸得意地凑上前，笃定地认为这肉肯定是买给他的，毕竟除了他，谁还会要这种奇奇怪怪的东西？欧菲利亚彻底无语了，这男人的自信到底是谁给的？还没等欧菲利亚开口否认，卡利安就已经完全沉浸在自己的幻想里，无法自拔了。欧菲利亚有些无奈地叹了口气，冷冷地质问：“合着我之前说了那么多，你是一个字都没听进去啊？”卡利安倒是一点都不避讳，冷哼一声：“没错，我一个字都不信。”丢下这句莫名其妙的话，卡利安转身就走，临走前还不忘警告他，下次见面必须说实话。随着大门被重重关上，欧菲利亚忍不住叹了口气，这家伙真是个甩不掉的狗皮膏药。他忍不住松了一口气，刚才光是应付那个自恋的家伙，就花光了他所有的力气，差点把正事给忘了。他拍了拍脸颊，强迫自己打起精神来，现在可不是胡思乱想的时候。欧菲利亚从怀里掏出一个沉甸甸的袋子，直接放在了桌上。他笑着开口：“约瑟夫，我需要你帮个忙。”看着桌上那袋沉甸甸的金币，约瑟夫心里顿时升起一股不祥的预感。这女人每次出手这么大方，准没好事。约瑟夫有些警惕地问：“这回你又想让我去干什么危险的事？”欧菲利亚微微一笑，直接开门见山：“关于二皇子手里的那个魔法阵，我要知道所有的情报，不管用什么手段，必须查得清清楚楚。”一辆华丽的马车正缓缓驶向目的地，车厢里，卡利安独自坐着，脑子里却在飞速运转。他开始回想起之前发生的事，当时欧菲利亚提到情报工会的时间和他给自己魔兽肉的时间正好能对得上。卡利安很清楚，在没有情报网的情况下行动到底有多危险，所以他推测那个卖魔兽肉的地方很可能就是欧菲利亚使用过的情报工会，但那个地方可不好找。卡利安原本是想去买魔兽肉的，结果却碰了壁，幸好芙蓉及时提供了线索，他才顺藤摸瓜找了过去。结果就在那里，他撞见了欧菲利亚，这让他更加确信那地方就是个情报工会。而欧菲利亚当时说这肉其实是想送给别人的。卡利安越想越觉得这不过是欧菲利亚的借口，他嘴角微微上扬，心里笃定地认为欧菲利亚心里肯定还爱着他。卡利安坐在马车里，还在自我感动，他坚信欧菲利亚说喜欢别人只是迫于无奈的谎言。他拉开窗帘看着外面，发誓要把他救出来。至于欧菲利亚说的那些狠话，他是一个字都不会信。欧菲利亚回到家，一想到之前遇到卡利安的纠缠，他就觉得浑身疲惫，这狗皮膏药真是让人头疼，以后可得躲着点走。结果还没等他走进大门，就在走廊上撞见了希尔维斯特。希尔维斯特双手抱胸站在那里，欧菲利亚有些意外，赶紧迎了上去。他有些不敢相信希尔维斯特居然会特意在这里等他，而且看这架势，希尔维斯特的脸色显然不太好看。欧菲利亚心里直犯嘀咕，这家伙怎么又莫名其妙生气了？难道自己又有什么地方惹到他了？希尔维斯特一开口，语气就冷冰冰的，直接质问他去了哪里。还没等欧菲利亚回答，他又冷着脸追问：“是不是去见皇太子了？”欧菲利亚一下子愣住了，他明明什么都没说，这家伙怎么会知道？他有些怀疑的盯着他，问他是不是又派人跟踪自己了。希尔维斯特顿时有些心虚，欧菲利亚这下真生气了，质问他为什么总派人盯着自己。结果希尔维斯特还理直气壮说：“这不是很明显的事吗？”这可把欧菲利亚气坏了，直接警告他，要是下次再敢派人跟踪，这事就没完。希尔维斯特有些不服气的反问：“那又怎么样？”欧菲利亚这下彻底被激怒了，大声宣告：“那我就把离婚协议书甩在你脸上！”这话一出，希尔维斯特整个人都傻了，显然没料到他会说的这么绝。欧菲利亚冷冷的警告：“我最讨厌死缠烂打的男人了，你要是再这样，我可就真不客气了。”希尔维斯特沉默了半晌，突然低声解释：“我只是担心你会有危险。”欧菲利亚有些意外的愣住了。希尔维斯特神色复杂的坦白：“二皇子现在已经盯上你了，这就是我派人跟着你的原因。”听到这个解释，欧菲利亚顿时有些尴尬，合着是自己误会了人家的好意。他心里直犯嘀咕，要是这么说的话，刚才发那么大火的自己，岂不是显得很无理取闹？希尔维斯特有些委屈的嘟囔：“我不也是因为担心你吗？”欧菲利亚顿时没话说了，这男人突然软下态度，倒让他有点不好意思继续发火。他叹了口气，试探着问：“那你今天也知道我去哪了？”希尔维斯特倒也坦白，直接承认：“知道啊，你去了个卖魔兽肉的地方，那种危险的地方，你怎么能随便乱跑？”听到这话，欧菲利亚心里暗自松了口气，看来这家伙只知道自己去买肉，并不知道那里其实是情报工会。希尔维斯特还在一脸严肃的警告：“以后小心点，那地方的人可都危险得很。”欧菲利亚忍不住吐槽：“要说危险，你老婆我可比他们危险多了。”希尔维斯特想了想，觉得这话倒也没错。就在这时，他突然想起了什么，从怀里掏出一封信。希尔维斯特递过信封，说：“这是菲南大公府送来的邀请函。”欧菲利亚有些意外的接过信，大公府怎么会突然给他送邀请函？自从上次闹得不欢而散，大公府那边就一直没动静，这突然送来邀请函，确实让人有点摸不着头脑。希尔维斯特解释说，大公夫妇是想借机拉近关系，接着便询问他的意见。欧菲利亚看着手里的邀请函，一时间有些犹豫，不过
他突然记起来，去大公领地的路上会经过一片海滩，去海边玩可是他一直以来的梦想。要是能顺便去趟海边，好像也不错。而且要不要叫上这家伙一起呢？想到这，欧菲利亚笑着答应了，但他也顺便提了个条件，说自己想顺路去趟海边。日子过得飞快，没过几天，马车就出发了。看着窗外波澜壮阔的大海，欧菲利亚兴奋得像个孩子，直接趴在窗户上欢呼起来。希尔维斯特看着他这副模样，有些好笑地问：“就这么喜欢吗？”欧菲利亚用力点头，大声回答：“超级喜欢。”其实希尔维斯特不知道的是，在穿越到这个世界之前，他一直被病痛折磨，只能待在医院。这还是他2辈子以来第一次亲眼看到大海。看着眼前这片蔚蓝的海水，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治愈了。他转过头，兴致勃勃地提议：“等会儿我们一定要去沙滩上踩水，好好吹吹海风。”希尔维斯特笑着答应了，顺势拉住了他的手。还没等欧菲利亚反应过来，他突然低下头，在他的手背上轻轻落下一吻。两人已经来到了海滩上，欧菲利亚提着裙摆走在前面，她深吸一口气，试探着把脚伸进海水里。冰凉的海水一下子漫过脚背，冻得他忍不住轻呼出声：“好凉！”不过这冰凉的触感倒也让他清醒了不少。听着海浪拍打沙滩的声音，欧菲利亚感觉脑子里的杂念一下子全被冲走了。希尔维斯特关切地问：“感觉怎么样？”欧菲利亚笑着回答：“虽然冬天快到了，水有点凉，但真的太棒了。”看着他这么开心，希尔维斯特有些感慨：“早知道你这么喜欢，就该早点带你来的。”他轻声说道：“我以前从没见你露出过这种表情。”欧菲利亚有些好奇地问：“什么表情？”希尔维斯特伸手轻轻点了点他的额头，笑着打趣道：“就是那种开心的快要死掉的表情。”接着他温柔地承诺：“以后我会经常带你来的，要是还有其他好玩的地方，我们也一起去。”听到这话，欧菲利亚心里一暖，脸上忍不住露出了幸福的笑容。她笑着回应，说自己很期待以后的旅行。她忍不住追问：“你真的会一直带上我吗？”希尔维斯特温柔地回答：“我们当然要一起去。你还记得之前的约定吗？”他提起旧事，说他曾答应过，只要喜欢上他，就会主动献吻。这下轮到欧菲利亚愣住了，那些记忆一下子涌了上来。他轻轻点头承认自己确实还记得。希尔维斯特顺势捧起他的脸，两人的距离一下子拉近了。欧菲利亚低声呢喃：“看来这次是真的躲不过去了。”希尔维斯特低声说道：“就是现在了。看来这次那个关于吻的约定是真的要兑现了。”蔚蓝的海滩上，两人的距离彻底拉近。希尔维斯特深情唤着他的名字，说出了那句“我爱你”。欧菲利亚不再逃避，轻声回应着“我也爱你”。所有的试探在这一刻都化作了深情的一吻。欧菲利亚只觉得整个人都要融化，她第一次真切感受到自己在这个世界找到了归宿，能来到这里遇到他，真的太好了。等狂热的余温散去，欧菲利亚独自跑到沙滩边蹲下，她紧紧捂着发烫的脸颊，试图让自己冷静下来。刚才那一幕实在太让人害羞了，幸好刚才找了借口让希尔维斯特先走一步，不然自己这红透的脸肯定会被他看得精光。希尔维斯特一脸坏笑的凑过来，反问夫妻之间有什么好害羞的？这男人真是越来越会撩了。等周围终于安静下来，欧菲利亚看着眼前的大海，既然现在不用考虑离婚了，那她是不是可以要个海边别墅当做自己的奖励？她提着裙摆在沙滩上寻找贝壳，可就在她弯下腰的那一刻，一丝异样的黑气突然从沙滩里蔓延了出来。欧菲利亚瞬间警惕起来，居然是黑魔法的痕迹。她开始在脑海中搜寻记忆。原著小说里，女主芙蓉在后期确实来过这片海滩，而且在这里有了惊天发现。当时芙蓉在沙滩上散步，注意到不远处的树下埋着一个被沙子扮演的箱子。原来这里就是原著中用来召唤魔界生物的魔法阵所在地。欧菲利亚怎么也没想到，自己居然截胡了女主的机缘。既然逆天机缘碰上了，就绝不能放过。她挽起袖子，准备大干一场。费了9牛2虎之力，她终于把那个神秘箱子挖了出来。看着眼前的箱子，她忍不住吐槽：原著里芙蓉挖的那么轻松，女主光环未免也太离谱了。不过既然东西已经到手，是时候看看里面装了什么。打开箱子一看，里面躺着一卷古老的卷轴。有了这个东西，她就能去和拉哥做交易，换回希尔维斯特需要的魔法阵。就在他暗自高兴时，身后突然传来呼喊声，希尔维斯特带着人找了过来。看着他满身泥沙的狼狈模样，希尔维斯特有些疑惑，大公夫人更是看傻眼。欧菲利亚尴尬的脚趾抠地，只能硬着头皮撒谎，说自己只是一时兴起，在沙滩玩沙子。这借口连他自己都不信。回到大公府后，还没等欧菲利亚缓过劲来，希尔维斯特就冷着脸开始盘问。他直接拆穿了玩沙子的谎言，指着桌上的箱子质问来历。欧菲利亚刚洗完澡出来，就被这阵势堵了个正着。不过反正迟早要找他帮忙，去和拉哥做交易，现在坦白也没什么不好。欧菲利亚索性直接摊牌，说这里面装的是个魔法阵。希尔维斯特整个人都愣住了。欧菲利亚笑着提议，可以用这个去和二皇子做交易。希尔维斯特看着他轻松的模样，一时间竟无言以对。希尔维斯特突然话锋一转，质问他怎么会知道这么多秘密，不仅能找到关键线索，甚至连失传的魔法阵都能挖出来，简直就像提前预知了一切。欧菲利亚有些心虚的打着哈哈，说可能是因为自己又聪明又走运。希尔维斯特显然不信，他突然凑近抱怨，说自己一点都不喜欢这个回答，比起现在他更喜欢刚才接吻时的他。欧菲利亚顿时羞红了脸，抗议他怎么在这个时候提那件事。希尔维斯特却一脸理所当然，甚至提议要不要再来一次。大公府的宴会已经准备就绪，大公夫人看着对面的欧菲利亚，感慨说之前看他出事真是吓了一跳，现在平安无事总算放心了。
欧菲利亚有些意外，询问对方是在担心自己吗？大公夫人尴尬的咳嗽一声，承认了先前的担忧。欧菲利亚大度的表示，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不过芙蓉做的事除外。大公夫人只能尴尬的附和。欧菲利亚突然提起，芙蓉不久前还送了些茶给她。大公夫人吓得直接站了起来，急切追问她有没有喝下去。一旁的希尔维斯特也猛地转头盯着她，好在欧菲利亚摇了摇头表示没碰。得知欧菲利亚没喝奶茶，大公夫人这才松了口气。欧菲利亚紧张地追问，两人之间是不是发生过什么？大公夫人犹豫了半晌，终于下定决心要说清楚。芙蓉伯爵夫人曾找过她，让她帮忙弄一种特殊的药给欧菲利亚。听到这里，欧菲利亚整个人都愣住了，这药到底是什么来头？看来事情远没有想象的那么简单。